欢迎来到小唐漫文屋，点赞关注本频道，出门就中500万。好奇楼，江律中坐在岸边，捧着丽媛奉上来的茶水，吹了一口热气，抿了抿，感慨道：记得去年曾经在魏公这里喝过一次茶，沁人心脾，唇齿留香，3个时辰不散。站在书架前翻找书籍的魏渊背对着他，淡淡道：那是宫里的贡茶，3年只产3斤，陛下平时都不舍得喝的。难怪。江律中恍然大悟，好奇道：如此神奇的茶产自何处？产自京城。京城还有这种好茶？卑职怎么从未听说？一个女人种的，她在京城，这茶便产自京城。魏渊声音温和醇厚。江律中颔首，没有多问。茶虽好，奈何他一介武夫，对茶谈不上热衷。他这次来好奇楼，是有一个清晰明确目的的。今儿听宁燕说起一事，他在教坊司如鱼得水，深受花魁们的喜爱，是有原因的。江律中道：美人爱诗词，尤其是风尘女子。魏渊笑了笑，并不是。江律中摇头，除了诗词之外，还有2个秘诀，分别是交浅言深，到底行不行？卑职参悟许久，一无所获。当然，并不是说卑职想成为那样的人，卑职纯粹是好奇罢了。魏公博学多才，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因此卑职特来请教，想必以魏公的学识，应当了然于胸。说完，江律中看见魏公转过身来，悠悠地凝视着他，凝视了10几秒，魏渊收回目光，语气随意：律中，你跟了我小10年了吧？是。这10年来，你恪尽职守，兢兢业业，本座都看在眼里，甚是欣慰。魏渊抽出一本书，道：好了，本座要继续看书，你且退下。江律中有些茫然地离开，返回自己的堂口，屁股还没坐热，一位吏员便进来了，躬身道：江金罗，魏公有吩咐。这不是刚赶我走吗？江律中问道。何事？魏公说，江金罗恪尽职守，兢兢业业，理当继续保持。往后1个月，夜里值守的活儿都交给您了。顿了顿，吏员继续说道：魏公还说，希望江金罗收拾收拾，搬到衙门里来，家里就暂时别回去了。这是对一个恪尽职守、兢兢业业的下属该有的吩咐。这是人话。彻夜值守1个月，岂不是说往后1个月，我不但教坊司去不成，连女人都不能碰？江律中懵了。许七安这一等就是1个时辰，整整1个时辰。幸好来的时候没喝太多水，不然就尴尬了。日头不够烈啊，完全衬托不出我的悲凉感。他极有耐心的等候，不抱怨不催促。不过许七安有发现，每隔1刻钟就会有一个宫女鬼鬼祟祟的站在院内朝门口张望。许七安假装没发现。阳光灿烂，春风暖人，开春后，韶音院的后花园开始苏醒，渐渐展露出她艳丽妩媚的一面。同样有着桃花眼、气质妩媚多情的2公主林安，气鼓鼓地坐在凉亭里，指挥2个贴身宫女下五子棋。棋下多了，她开始喜欢教人下棋。2个宫女一点游戏体验都没有，但又不敢忤逆气头上的2公主公主。许大人还在外头等着呢。小宫女定期过来汇报。林安矜持地嗯了一声，便没了后续。小宫女退后。过了1刻钟，她又过去查看情况，见许七安还在那里，心里有些感动。咱们公主总是闹脾气，这不是把许大人这样的俊杰往怀庆公主那里赶吗？念头闪过，她看见许大人突然身子一晃，直挺挺地倒地，昏迷了过去。哎呀！小宫女大急，飞奔过来查看情况，只见许七安脸色发白，痛苦地皱紧眉头。许大人，许大人！小宫女焦急地推搡他，一副快哭出来的样子。许七安悠悠转醒，他捂住胸口，咳嗽几声，摆手道：没事，我没事，就是斗法时受伤太重，刚才站得太久，伤势复发了，休息一会儿便成。小宫女又心疼又感动，劝道：许大人，您还是先回去吧，2公主正在气头上呢，不会见你的。殿下在气头上？许七安大吃一惊，问道：殿下怎么了？是哪个不长眼的惹了殿下生气？小宫女一时语塞，心说那个惹殿下生气的人不就是你吗？她低声道：韶音院的侍卫看见许大人进了宫，去了德兴院。许七安沉默了。小宫女见他不解释，顿时有些失望，叮嘱道：许大人回吧，改天殿下气消了，您再来。说完，他撇下许七安进了院子，一路疾走，来到内院的凉亭里，语气急促道：殿下，许大人刚才晕倒了。林安豁然抬头，愕然和紧张的表情在脸庞闪过，随后压住，淡淡道：昏迷。许大人说是站了太久，昨日斗法受的伤又复发了。小宫女低着头说道：我也没让他等，下棋都不会下，你们2个蠢货。林安烦躁地骂了一声，转而对小宫女说道：没走的话，请他进来吧。许七安被带到偏厅，喝了口热茶，等了许久，才看见那些红衣进来，
圆润的脸蛋，秀美的五官，冷着脸，那双妩媚的眸子强行装出冷漠的眼神。本宫不是说了不见客吗？你们让他进来作甚？林安此地无银300两的斥责了一声，目光随即落在许七安身上，一番打量后似乎松了口气，吩咐道：许大人为朝廷出力，本宫也不会白让你受伤。活儿，把东西搬进来。那个被许七安拍过屁股的大宫女退下，额请带着院里的当差进来，手里捧着一些丹药滋补的药材。这些药材丹药是本宫从御药房取来的，许大人带走吧。林安矜持地说，都是殿下求了许久，陛下才忍痛割爱的。活儿补充，要你多嘴。表表柳眉倒竖，深吸一口气。活儿，送客。许七安不走。双方僵持了片刻，许白嫖厚着脸皮说，我研究了许久的五子棋，得出一套秘诀，杀遍天下无敌手，殿下可敢应战？表表果然中套，点头应战。于是让丫鬟搬来棋盘和棋子，他和许七安在厅里大战300回合，许七安3战3败，无奈认输。殿下果然聪慧绝顶，卑职叹服。许七安顺势送上马屁。表表微微抬起下巴，很矜持的嗯一声，忽然想起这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又哼道：棋也下完了，本宫就不留许大人了。别急，卑职又想到一个新的玩法，殿下如果有兴趣，卑职可以教殿下。许七安的套路就是老母猪戴胸罩。安静的韶音院忽然热闹起来，表表指挥着院内的侍卫伐木，许七安则把砍下来的木头再砍成一节一节。你去取染料，你去取刻刀。指挥完侍卫，他又开始指挥宫女，眼角眉梢带着笑意，干劲十足。2位宫女领命离开，边走边交流。殿下不久前还生气的摔杯子，气得眼圈都红了。你说这许大人真有本事，连好话都没说，殿下竟然就原谅他了。殿下只是发脾气，又不是真的恨许大人。我与你说啊，他要是走了，那殿下才真伤心呢。嗨嗨！男人低沉的咳嗽声从身后传来，2宫女吓了一跳，受惊小鹿似的跳了一下，回头看去，原来是许七安。许大人好生过分，吓奴婢一跳。红儿抱怨道。许七安随口与2个清秀宫女打情骂俏了几句，然后切入正题。本官问你们一件事，那些丹药价值连城，殿下什么时候准备的？那些丹药是陛下自己服用的，补气养精，据说1炉丹药只有24克，24炉才成功1炉呢。昨儿殿下在陛下那里闹了许久，陛下忍不可忍，才给赏了一例。和儿说，然后今早便立刻派人去请许大人您了。谁想另一个宫女补充，去吧。许七安在他们屁股蛋上拍了一巴掌，把2个宫女赶走。他若无其事地返回，做着自己手头上的活计，把一节节的木头雕成扁平的圆形，然后在上面刻着。过程中林安也在帮忙雕刻，他好歹是读过书习过武的，虽然文不成武不就，但基础还算扎实，把木头雕刻成偏平的圆形不成问题。不知不觉日头西移，许七安的新棋做好了象棋。看着自己和狗奴才亲力亲为制作的2副象棋，表表露出了由衷的笑容，刹那间百花失色，眼里只有美人妩媚的笑靥。时辰不早了，我给殿下说说规则，差不多就该出宫了。许七安说完，把宫女挥退。表表看了眼日头，笑容渐渐收敛，嗯了一声。许七安认真的讲解象棋规则，但表表听得心不在焉。他今天本是很生气的，表表得承认，当初硬拉拢许七安，纯粹是为了抢怀庆的东西。可慢慢的，他越来越喜欢这个狗奴才，变着法子的送他银子，掏心掏肺的对他好，从不奢求他为自己做什么，只要抽空过来陪他玩耍，表表就很开心。但他心里一直有个刺儿，那就是许七安和怀庆始终保持不正当关系。明明答应为他效劳，摆脱怀庆，私底下还是和怀庆来往，可不就是不正当关系他假装看不见，1次2次3次，到今天终于爆发了。为了求丹药，被父皇呵斥怒骂，他厚着脸皮硬抗过来了。第2天派人去请许七安，喜滋滋的等待着，等来的是侍卫的一句话：他去了德兴院。有那么一瞬间，表表觉得自己尊严丧尽，觉得自己死皮赖脸，其实许七安根本没把他当回事，不把他当傻子对待，难过的就想哭。唉。突然许七安长长叹息一声，低声道：殿下，我刚才先去了趟德兴院。表表脸色瞬间垮下去，撇过脸去：我不知道什么德兴院，你进宫后就来了我这里。不，我就是先去见了怀庆公主。许七安。表表大喊一声，回过脸来，眼圈微红，他连我自欺欺人都要拆穿吗？就不能考虑一下我的感受？许七安再次长叹，目光眺望挂在西边的太阳，眼神变得深邃而隽永，仿佛藏着无数故事和人生经历。一字一句缓缓道：殿下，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表表默然。人生会遇到很多风景，也会遇到很多人，但你最后做出的那个选择才是内心最想要的。表表一愣，怔怔地看着他。今日殿下和怀庆公主同时邀请我，
我没有任何犹豫，就去见了怀庆公主。为何？并不是她在我心里远胜殿下呀。许七安站了起来，神色有些激动。若是先来了韶音院，我必然无法久留，说不了几句便要告辞，去德兴院见她。哼，难道怀庆公主邀请，我可以视而不见？可若是先去了德兴院，我就可以在这里一直陪殿下到宫门关闭。殿下和怀庆在我心里孰轻孰重，难道还不明显吗？表表的眼神渐渐软化，表情也从冷淡转为温柔。许七安重新坐下，用刚才看落日的隽永目光深深凝视着林安，柔声道：因为我知道殿下需要的是陪伴。这句话戳中表表内心最柔软之处。是的，他是孤独的，寂寞的。太子哥哥禁闭之后，母妃成天找他哭诉，给他灌输皇后的居心叵测，兄弟妹妹们的态度也日渐冷淡。父皇依旧是父皇，林安却不再是以前的林安，至少他意识到父皇宠爱自己完全是因为自己人畜无害。一个外表妩媚的骄傲的公主，心里却住着寂寞孤独的女孩。许七安扫了眼四周，确认挥退的宫女不在附近，便大胆地握住林安柔软的小手，语气诚恳：殿下，我会一直陪着你的。手背传来的温度有些滚烫，林安脸颊羞红，心里仿佛有一股暖流化开。时间静静溜走，许七安握着他的手没有松开，一股暧昧的气氛在两人之间发酵酝酿。殿下，时候不早了，卑职先回去。您若是想天天见我，可以搬到临安府，不必住在宫里。许七安低声道。夕阳的余晖里，许七安牵着小母马，哒哒哒地走在皇城中。小母马，根据我多年泡妞的经验，这次能牵林安的手，下次就能抱她。女孩子嘛，就是要追的，不追她就不是你的。我以前听过一个笑话，某个渣男对女朋友说，你父母对你好是因为你是他们女儿，只有我对你好才是真正的爱你疼你。虽然是歪理，可我觉得歪理也是理。林安对我好，是真的就是对我好，没有掺杂太多的利用和利益。当然，后者也许才是成年人的世界。虽然他有些蠢，是一个漂亮的花瓶，可这个花瓶把自己掏空了来对你好。要说谁最适合当媳妇，还是楚采薇。她的软饭吃起来最香，最没后遗症。林安和怀庆危险太大了。其实到了我今时今日的地位，对女人没什么要求的，只希望她们能严以律己。说到这里，小母马用脑袋拱了他一下，打2个响鼻。你也要我给你提要求？许七安想了想，说道：你的话，勿以善小而不为。王府散职回府的王贞文用过晚膳，照例进书房看折子。到了他这个年纪，女人已经可有可无。或许是受了元景帝白发转乌发的刺激，朝堂诸公都不怎么近女色，很讲究养生。不过元景帝有仁宗指导修行，有仁宗为他炼丹药，这是朝堂诸公享受不到的待遇。王思慕端着滋补养颜的汤进来，然后借着整理书桌为由，偷看父亲的折子批注，有时候还大逆不道的问东问西。听府上下人说，今日文会那位云麓书院的会员来了。王贞文问道：还与孙尚书的侄女起了冲突？王思慕把事情的经过原原本本的转述给父亲，哼了一声：爹，我见那许会员是个人才，才邀请他的，谁想是个感情用事的家伙，不懂隐忍，是个庸才。爹，你要好好教训他，为言儿妹妹泄愤。王首府看是没有那么肤浅，沉吟道：云麓书院出身的学子，走了儒家修行体系，秉性倒是差不到哪里去，能以云麓书院学子的身份终得会员，的确是不可多得的人才。至于你们小辈间的冲突，上不得台面。王小姐嘴角一挑，立刻说：那看来女儿的想法与爹不谋而合，那爹觉得有没有拉拢她的可能呢？拉拢她？为何要拉拢她？纵使是个人才，也没有非她不可的必要，为此得罪国子监出身的文官们，不智。再说你爹我是一朝首辅，文官表率。王首府摇头：正因为爹是文官表率，所以您出面拉拢，阻力反而最小。女儿觉得如果能将他招揽入麾下，既可打击云麓书院的气焰，又能得一良将，两全其美。王小姐一副我在分析局势为爹着想的模样，没有特殊理由，招揽此人弊大于利。王贞文摇头。王小姐想再说几句，但被父亲瞥了一眼，立刻打消了念头，点到即止。没有特殊理由，正好我也要多考察他一段时间的。王思慕心情愉悦地想南城养生堂。柴房里金光缓缓熄灭，净尘和尚安抚了黑狗，让他陷入香甜的梦想。阿弥陀佛。耳垂肥厚的中年僧人面带慈悲，沉声道：这孩子能活到现在，简直是个奇迹。司天监的术士为他治过病，是走了许大人的关系。恒远在身边说道：这些年游历红尘，看过无数悲欢离合，众生皆苦。贫僧常常会想，为何有佛灯万盏，却始终照不透世间层层黑暗。直到昨日了悟大乘佛法，才知追求品级，追求罗汉和菩萨果位是妒忌，是小圣。
度苍生才是大乘佛法。若人人心怀慈悲，世间还需要佛灯吗？不需要了。净尘和尚感慨道。恒远颔首，双手合十。许大人真乃神人也。净尘和尚双手合十，是与生俱来的佛子，是上天赐予佛门的厚礼。贫僧相信他有朝一日必将大彻大悟，遁入空门。贫僧无比期待那一天。恒远心头火热。净尘和尚点了点头，接着说，这孩子体质虚弱，灵智受损，短期内无法恢复正常，经不起舟车劳顿，贫僧的建议是将他送去青龙寺吧。至于你，该西行了。你也知道了，8品之后是3品，3品叫金刚，你若不修金刚神功，便永远不可能成为金刚。恒远犹豫许久，缓缓摇头。刚才师叔您还说度己是小圣，度众生才是大成。净尘一愣，惭愧地低头合十。师叔祖说的没错，你果然更有慧根。也罢也罢，虽然了悟大乘佛法，但夺己是几十年来的思想惯性，没有那么容易改变。这便是顿悟与没有顿悟的区别。度恶罗汉顿悟了，他不会再有类似的思想惯性。明日师叔祖要带我们回西域了。净尘和尚道。这么快？邪物的事不追查了。邪物脱困已有数月，不急于一时。师叔祖想先回西域弘扬大乘佛法。净尘和尚解释。送走了净尘和尚，恒远正要转身，忽然看见一个老道站在院子的黑暗中，微笑地看着他。金莲道长。徐福。落日在西边只剩一角，将落未落，铜红的晚霞瑰丽多彩。许七安骑着小母马回了府，把马缰丢给看门的下人。踏入府中，时间掐得很准，正是用晚膳的时候。餐桌上，许新年说起今日参加文会的事，简单的提了提灵月没人推到水池里。什么？灵月落水了？许七安端详着妹子，嘘寒问暖。身子怎么样？有没有头疼脑热？会不会感染风寒？许灵月细声细气道。没有，大哥别担心，我回府后喝过药了，不会感染风寒的。怎么回事？许七安等着许二郎。你怎么看护妹子的？参加个文会都能落水，要你何用？许二郎看了眼许灵月，后者忙说，也不怪二哥，二哥总不能时刻盯着我，而且落水后二哥第一时间救我上来了。推我下水的人是刑部尚书的侄女，已经道歉赔偿了刑部尚书侄女。许七安眉梢一扬，冷笑道，行，回头我派人去孙府蹲点，等他侄女出来便驱车冲撞，撞死他算了。说完一脸愧疚地看着灵月。妹子，是大哥连累了你。许灵月鼓了鼓腮，不悦道，大哥说什么呢？一家人还这么见外，这妹子真好。吃过晚饭，许七安开始了漫长的修行之路，吐纳、观想、参悟心剑、参悟养意，以及参悟金刚不败神功，这让他有种回到读书时代课业繁重的感觉。突然眼前云雾弥漫，他看见了层层雾霭，来到了神书和尚的世界。穿过雾霭，来到一座破旧寺庙，看见了盘膝而坐的俊秀和尚。神书和尚目光温和地望着他，道，我即将沉睡，短期内无法苏醒，便顾不到你的生死。再赐你一滴精血，用来修行金刚不败。他的血能修行金刚不败。许七安一愣。神书和尚笑道，你该明白我这不灭之躯是以什么为基础。此功于旁人来说修行艰难，进展缓慢，但于你而来，短期内便可达到高深境界，这样你就有了足够的自保能力。说完，他弹出一滴精血，撞入许七安眉心。紧接着他被弹出了迷雾世界，于房中睁开眼睛。咔咔咔，身体爆豆般的巨响中，他的皮肤表面一根根筋肉凸显，一条条血管暴突，然后他们都染上了一层金漆，在烛光的照耀中灼灼醒目。许七安脑海里闪过一个大大的卧槽，金刚神功已经登堂入室了，现在让他和净思和尚肉搏，谁输谁赢还不一定呢。当然不能把这件事暴露在佛门眼里。许七安散去金刚不败，坐在桌边捏着茶杯，陷入沉思。神书和尚是佛门中人，不死不灭般的存在，那么他必然也修炼了金刚不败。而监正同意佛门斗法，指名道姓让我代表司天监参加。监正为什么要给我铺路，还做得这般明显？不，我怎么感觉他是在养韭菜啊？这时房门被轻轻敲响。谁？许七安起身打开房门，夜色中站着一位头发花白的老道士，手里挽着拂尘，面带微笑。他身后是青山剑客楚元稹，魁梧高大鲁之身。你们？许七安愕然，他们怎么突然来我家了？我有一位小友出事了，想请许大人帮忙。金莲道长说道。一位小友出事了，是5号，还是金莲道长认识的其他晚辈？许七安适当的做出疑惑表情。道长的那位小友身在何处？需要我调动朝廷人马？金莲道长摇头道，他在襄州。
襄州在京城的南边，路程大概400公里，不近也不远。许七安皱眉道：道长有事，本官责无旁贷，不过我得先去衙门请个假，毕竟此去路途遥远。金莲道长颔首：你让府中下人明日代为请假，咱们今夜就出发，抓紧时间。对了，那位预言师呢？想要寻人的话，必须要有望气术的帮助。他在司天监。许七安吐出一口气，以玩笑的口吻：行吧，我去他娘家把他找过来。这个预言师一定是个女子。6号恒远以及4号楚元稹心里同时给出猜测。3人旋即进屋等待，而许七安则从后院牵来小母马，骑着它赶往司天监。司天监的灯火彻夜不熄。许七安进了1楼大堂，问爆肝做研究的药师们：哪位师兄去通传一下，我找钟离师姐。气氛一下子僵硬，药师们交换了眼神，然后说：钟离师姐在地底1层，您稍等。一位白衣进了里头，几秒后传来大吼声：钟离师姐，许公子来找你了。说罢，那名术士急匆匆地跑出来，速度之快，仿佛后边有大虫追赶。大堂里，其他白衣纷纷抛下手头工作，冲向楼梯。转瞬间，大堂里静悄悄的，除许七安外，一个人都没有。又过了几分钟，钟离从里头出来，披散着头发，穿着粗布长袍，微微低着头，很标准的丧女打扮。我要离京办点事，很快就回来，需要你的力量。许七安没有客气，直截了当的开口。哦，钟离言简意赅的点头，很有一个工具人该有乖巧。两人并肩离开司天监，许七安骑马，钟离步行，速度并不比小母马慢。不多时返回了徐府，与金莲道长为首的天地会3人会合。楚元稹道：内城中不宜飞行，我们去外城，劳烦许兄带我们出城。若是他一人的话，在内城飞天遁地倒也无妨，城中高手看在仁宗的份上，不会出手阻拦攻击，但人数多了，就无法睁只眼闭只眼，徒增麻烦。当下许七安带着3人出府，由许七安这位银罗带路，不管是打更人还是御刀卫，只做例行盘问，没有多加阻拦。路上，金莲道长看着许七安，沉声道：5号失踪了。楚元稹顿时看向许七安，许七安茫然道：道长你在说什么？道长今天怎么没附在猫上？金莲道长不动声色道：5号是地书碎片持有者的序号，这个你应该清楚，当日救恒远，还多亏了你。你说猫怎么了？许七安哦了一声，没什么，是我记错了。金莲道长满意点头，许七安也满意点头。楚元稹先看了看两人，再看一眼恒远，笑道：是桑博案时救的恒远大师。恒远道长双手合十，当初多亏了许大人。恒远确实被卷入了桑博案，当初他在地书碎片里说过，能从打更人衙门脱身，全是许七安的功劳。如今看来，此事背后还有内幕。金莲道长通过3号联络上了许七安，也就是说，许七安知道天地会和地书碎片的存在。如此，我更确信了一个猜测：金莲道长虽然把地书碎片给了云路书院的学子许新年，但他其实2个都要。楚元稹笑而不语到了外城，楚元稹一拍后背，那柄仁宗的法器连剑带鞘飞出，悬在半空。金莲道长从怀中取出一只纸鹤，轻轻一抛，纸鹤瞬间化作体长7尺的大鸟，振翅盘旋。道长我跟你。许七安连忙说：这个傻子都会选，楚元稹这个是站票，金莲道长这边是坐票。恒远与楚元稹跃上剑鞘，咻一声破空而去。许七安和金莲道长坐上白鹤后，才发现位置不够，钟离没有座位了。术士会飞行吗？许七安朝着下方的丧女问道。不会，顺义阵法得4品才能施展。钟离摇摇头。许七安环顾周身，看了看自己的大腿，无妨。金莲道长摘下木簪，丢给钟离。钟离握住木簪，在他的带领下，咻一声窜向高空，紧跟着楚元稹的飞剑。道长，你这路就走窄了呀。许七安心说。白鹤振翅飞行，飞剑、纸鹤和木簪越来越高，慢慢的，地表的景物开始模糊。忽，云雾破开，一剑一鹤冲破了云层，夜空蔚蓝如洗，挂着一轮弦月，脚下云海凝固，一动不动。世界瞬间变得寂静。咱们进平流层了。许七安传音道。强风吹得他睁不开眼，声音从嘴里说出来，立刻会被强风扯碎，交流只能传音。金莲道长同样闭着眼，用元神代替了眼睛，收到许七安的传音后，诧异道：平流层？我随口胡诌的，道长，说说5号的情况吧。许七安传音过去。上次天地会内部交流结束，5号没了回应。那会儿我还能感应到地书碎片的位置在襄州，第2天突然失去了与碎片的感应。金莲道长沉声道：5号遭遇地宗妖道了。许七安脸色微变，给出猜测：有这个可能。金莲道长点头。所以你才邀请了我、恒远还有楚元稹一起行动。道长求生欲还是挺强的。许七安点点头，评估了一下己方的战力，表面是5夫体系，
实则修人宗见到的楚元轸真正的战斗力应该有4品，即使没到也差不了太多。表面是佛门体系，实则是武夫的6号恒远，这个不好判断，毕竟没有交手过。恒远的战斗履历也很少。再就是金莲道长，记得当初他被4品的紫莲追杀，一路逃进京城，金莲道长的实力水平应该是不比4品弱。理由是他并非被紫莲打伤，是被那个入魔的地宗道手给击伤。即便如此，依旧能在4品紫莲的追杀中逃脱。如果是遭遇了地宗妖道，那么3品以下我方稳如老狗。许七安心想。1个时辰后，金莲道长给众人传音，到了，身下方圆100里区域应该就是5号消失的地方。我依旧没有感应到地书碎片。众人降下云端，朝地面俯冲。地表从模糊到清晰，许七安在东边看到一座大城的轮廓，而以大城为核心，分散着许许多多的村落小镇。4人在一处山林中降落，金莲道长和楚元枕盘膝打坐，恢复气机，恒远为他们护法。许七安则一个人在山林间溜达，打了2只野鸡，1只獐子。返回打坐地盘，许七安问道：“你们谁带锅了？”“我带了。”楚元枕睁开眼，刚想起身走到附近的林子里取出铁锅，转念一想，许七安既然知道的书碎片的存在，那就没必要遮遮掩掩。于是掏出地书碎片，取出铁锅，4人烧了2堆篝火，分别用来炖肉汤和烧烤。不管是哪个体系，消耗过后都得补充能量，身体不可能凭空诞生力量。我这里还有酒。楚元枕又取出2坛酒，配着烤肉和肉汤食用，解释道：“走南闯北的时候，2样东西一定要带着：1锅碗瓢盆，2厕纸。”许七安扬了扬瓷瓶，扬眉笑道：“现在多了第3样，鸡精。”楚元枕立刻点头赞同。许宁燕是个妙人，有趣。楚元枕毫无破绽，但我不能放弃，一定要想办法让他射死。2人相视一笑。酒足饭饱后，金莲道长随手射来一根枯枝，把花白的头发竖起，然后他脸色突然一僵。那个预言师呢？听到这话，许七安脸色顿时僵硬。卧槽，钟离呢？我记得降落时他还在身侧，后来不知怎么就忘记他了。许七安脸色发白。应该就在附近，大家一起找找，一定要仔细。另外，赶紧的。金莲道长沉声道：“这比救5号还要紧迫。5号或许没事，但预言师的话，去晚了可能就……”恒远不懂术士体系，问道：“就如何？”许七安沉声道：“就凉了。”金莲道长无声点头。4人迅速散开。1刻钟后，许七安找到了钟离，他降落时坠落在了一处深坑里，然后这个女人就蹲在深坑里不动了，直到许七安找来，听见他的声音，钟离才爬出来。篝火边，钟离背对着众人，抱着膝盖坐在地上，双肩瘦削，背影孤单。“我真不是故意忘记你的，别生气了好不好？”许七安又道歉又解释：“我就是一不小心就忘了吗？”钟离抱着膝盖坐在那里不理他。楚元枕啧了一声，笑眯眯的看戏。恒远大师双手合十，不解道：“周围并无危险，钟施主为何不自行出来？”“对你没危险而已。”钟离低声道：“根据我以往的经验，遇到这样的情况，待在原地等待救援是最安全的办法。如果我出来，就会遇到各种各样的危机，也许是陨石从天而降，也许是遇到路过的大妖、邪修等等。厄运是无法窥探的，也无法占卜，它随时都可能发生。就比如……”话没说完，篝火突然啪嗒一声，溅起一串火星子，点着了钟离的头发。“小心！”恒远脸色微变，下意识地端起滚烫的肉汤，朝钟离泼了过去。当时时，许七安挡在钟离面前，挥舞气机，将滚烫的肉汤尽数扫开。钟离抱着许七安的大腿，瑟瑟发抖。楚元枕目瞪口呆，场面一下子安静了。沉默的气氛中，恒远双手合十，怜悯道：“钟施主，世间纵有佛灯万盏，也照不透你身边的黑暗。”阿弥陀佛。金莲道长和楚元枕跟着双手合十，怜悯道：“阿弥陀佛。道长你一个道门大佬，念什么佛号？虽然钟离很惨，但我就是有点想笑。”许七安心里吐槽，他伸手摸了摸钟离的脑袋，以示安慰。刚才降落时，我发现附近的风水有问题，南边群山底下有一座大墓。钟离小声说：“大墓。”许七安闻言，扭头朝南边山脉望去，黑夜中群山静静蛰伏，彼此簇拥，轮廓仿佛一朵绽放的莲花。只是看了几眼，完全不懂风水的许七安便收回目光，却发现金莲道长和楚元枕还有恒远看得极为认真，专注凝望。相比起他们，我的根基还是太浅薄，也怪武夫体系太 low 逼，不懂风水。哎，不对啊，看风水不是术士的专长吗？想到这里，许七安开口问道：“你们能看懂那边那片山脉的风水？”金莲道长收回目光：“不懂。”楚元枕和恒远跟着摇头：“
不懂你们还看得那么认真，一个个比我还会装。许七安嘴角一抽，然后听见金莲道长皱眉说：虽然不懂风水，但地脉之事略同一二，即使那片山脉是风水宝地，可也未必就有大墓吧？对啊，道长说的有理，风水师只能看风水，难道连底下有墓地都能看到？许七安看向钟离，大墓被人掘开了，阴晦之气冲霄。钟离眼里闪着青光，一边观测地势，一边说道：状如莲花，主峰朝东，接纳紫气，背面是一条河，想必地底会有暗流，底部的黑水滋养，是三花聚顶地势。如果山中再有铁矿，那便五行俱全了。五行俱全了吗？许七安心想，嘴里问道。所以能选中这种风水宝地，墓中之人绝非凡俗。钟离说：其实我挺好奇的，除术士之外，其他体系都不懂风水，那么这墓是谁选的？许七安挠头。钟离有问必答，除术士外，巫师略通风水，道门也懂一些。术士脱胎于巫师体系，巫师懂一点皮毛，倒是可以理解，道门也懂风水。许七安忍不住看向金莲道长，其他人同步看去。金莲道长摇头，地宗不学这种东西，天宗和人宗倒是有所涉猎。准确的说，天宗是因为修行到高深境界，与天地同化，感应万物，因此自带这种能力。人宗修行业火缠身，需依附帝王，所以是主动研究风水这方面，不过没有术士精通。院长赵守和我说过，与气运相关的事物有3种：儒家、术士、朝廷。人宗修行也要依附帝王，可为什么不在此列？许七安心想。钟离继续说道：此墓中或有一宝，但也伴随着大凶。他直勾勾地盯着南边，又向往又忌惮。许七安和天地会的几位成员交换了个眼神，金莲道长摇头道：先找人吧，下墓以后再说，找到5号就回京城，就当没有这回事。恒远看了眼钟离，颔首道：逝者已矣，没必要再去打扰人家。楚元稹表示很赞，而且我们准备也不充分，下墓之事从长计议，大家的求生欲都好强，都是让人心安的队友，没有事逼和是精，真好。许七安欣慰极了。至于如何找人，众人商议了一番，决定从3个方面入手。1. 许七安利用打更人的身份，调动官府的官差、乡镇民兵搜索。2. 金莲道长和楚元稹可以御剑、雾、飞行，负责主城周围的镇子和村落。3. 恒远大师在城中找江湖人士，市井百姓打听情况。5号是南疆人，外貌特征明显，长得可爱娇俏，只要见过应该都会记得。金莲道长说道。长得可爱娇俏，许七安从荷包里掏出一把碎银，递给恒远大师。找人打听情况，最好的办法是银子，其次是拳头，恒远大师可以双管齐下。恒远接过银子，点点头。襄州的下辖8个州，16个郡县，襄城是主城，有人口50万余，虽无法与京城相比，但也算1等1的大城。天刚亮，许七安便带着钟离进了城，街上除了谋生的摊位以及早起赶工的手艺人，普通百姓还没下床。倒是青楼和勾栏这些娱乐场所早早的就开门了，嫖客们打着哈欠出来，在微冷的晨风中打了个哆嗦，各自散去。不知道襄城的勾栏和京城比起来如何，这小曲好不好听，女子水灵不水灵？许七安逮着路人问了府衙方向，狼心如铁的把青楼和勾栏抛在身后。进了府衙，凭借银罗的腰牌见到了襄州知府。知府姓李，大腹便便的中年人一个，客客气气的接待许七安。许七安喝着茶道：本官要找一个来自南疆的女子，很年轻，貌美如花，外貌特征很容易辨认，希望李知府发动人手去搜寻，一有消息就在城门口发布公告，本官看到后自然就会寻来。李知府颔首：许大人放心，本官一定照办。许七安这才满意的喝一口茶，继续问道：襄城地界近来有发生什么异常，或者有古怪人物在附近战斗？李知府想了想，摇头道：没有。等许七安走后，李知府喊来同知，将事情转述于他。这不是大海捞针吗？虽说南疆人士外貌特征明显，但襄城那么大，如何找啊？同知一听是件吃力不讨好的苦差事，有心推脱。李知府摆摆手：京城来的银罗不能拒绝，你就敷衍一下便成。说完，他忽然眉头一皱，道：银罗许七安，总觉得这个名字和称呼颇为耳熟，你去把昨日朝廷发来的底报取来。昨日府衙收到一份朝廷发过来的底报，说是司天监与西域佛门斗法大胜，吩咐各州各府将此事张贴出去，广而告之。底报送来后，李知府定睛一看，凝视着一行字：久久不与银罗许七安代司天监斗法。真是这尊大神来了呀！李知府看向同知，沉声道：这件事你立刻去办，务必要尽心尽力。他指头点了点底报，刚才离开那位银罗就是底报上的大人物，下官一定竭尽全力。
同知连连点头。日头渐高，许七安带着钟离在城里转了几圈，专挑一些江湖人士打听，但一无所获。按理说，如果5号真的遭遇了地宗的妖道，他恐怕凶多吉少，或者被抓住了。金莲道长带我们来寻人，这不是大海捞针吗？除非他认为5号能在地宗妖道手中逃脱，这才带我们过来，循着蛛丝马迹找5号。这样的话，襄城地界内必定留下战斗痕迹。而根据我在府衙打探到的情况，如果有人目睹过那般激烈的战斗，早就报官了，府衙不可能不知道。当然，不排除李知府隐瞒不报的可能，可我在城中打探了许久，并没有听说奇闻异事。要知道，百姓的嘴是信息传播最快的渠道，果然还是勾栏听取去吧。心里想着，许七安便带钟离进了勾栏。打探了大半天，饥渴难耐，我们进去休息片刻，喝点水，吃些东西。许七安这般解释，钟离犹豫一下，顺从地跟了进去。客官里边请。勾栏里的青衣小厮热情地迎上来，引着许七安和钟离往大堂走，挑2楼上好的雅间，准备酒菜瓜果。许七安屈只淡出一粒碎银，语气熟练的就仿佛来到熟悉的会所，对妈妈桑说：“老包间，让2号和5号过来，晚上我带他俩出台。”青衣小厮打量了钟离几眼，露出暧昧笑容。那客官楼上请。一般来说，像这样带着女人进勾栏的，都是纯粹的听曲看戏，但也有例外的，就是喜欢把外头的女人带来勾栏玩。这种女人大多来路不正，不好带回家里，才选择了勾栏。这位客官看着俊俏非凡，没想到喜欢这种不修边幅的女子。青衣小厮心里嘀咕，腿脚却很利索，领着许七安上了2楼，推开一间雅室。你们要找的是谁？钟离一边吃菜一边小声询问。是一个隐秘组织里的成员，那个组织是地宗的金莲道长创建的。许七安并不怕工具人把自己的隐私透露出去。钟离小口小口的咀嚼，许七安依旧看不到他的脸，只能看见吃东西时露出红润的小嘴，唇形还挺漂亮。他的元神是残缺的。钟离突然说：“什么意思啊？”许七安一愣，钟离没有回答，而是说道：“与你在教坊司的相好一样，元神与肉身并不契合。”沉默了很久，许七安点点头，以正常的语气哦了一声：“你们手里的那件法宝是地书？”钟离又问。许七安点头。地书是远古至宝，据说可以追溯远古人皇时代，是一件得天地造化的法宝，但后来碎了。钟离说：“怎么碎的？”许七安来了兴趣。我听监正老师说过，他猜测，应该是道尊打碎的。钟离抿了一口酒，解释道：“司天监有一本法宝图录，专门收录了9州的法宝信息，是监正老师亲手修的。这件法宝很重要，关乎金莲道长清理门户的计划。如果落入地宗妖道手里，后果不堪设想。毕竟谁也没把握从一位2品道手中抢夺的书碎片。道长肯定急爆了，但没有在我们面前表现出来。”许七安暗暗心想。脚下踩着纸鹤，金莲道长脸色沉重地掠过下方大地。许七安猜的没错，他确实有些着急。5号不回传书时，他已经有不好的预感，等到地书碎片失去联系，金莲道长便知出问题了。谁能料到5号运气竟如此糟糕？他修为不弱的，纵使遇到地宗的妖道，打不过也能逃。有了紫莲的教训，地宗妖道必定不会像之前那样持着地书碎片挨个寻找持有者们，很可能会一直雪藏在地宗。碎片无法集齐的话，他的大计便失败了一半。现在只能祈祷5号没有落入地宗之手，这样还可以把小丫头救下来。至于地书碎片，时也命也。金莲道长内心长叹，露出苦涩笑容。另一边，楚元枕踏着飞剑滑行，速度极快，以他的目力，只要扫过一眼，哪里发生过战斗，就能一清二楚地看见。如果的书碎片找不回来，那么好不容易恢复正常传输的天地会又得静静蛰伏，不敢出声了。这样既不利于彼此交换情报，也会让产生一定感情的成员慢慢疏离。最重要的是，金莲道长的计划很难成功，而我们答应过帮他清理门户，变相的提高了风险。这时，地书碎片的持有者们同时激动。我打算去一趟江州，调查一个案子，而后再去京城，沿途铲奸除恶。天人之争延期几日吧。殿试过后，我会来京的。殿试过后，那就是20天以后，不算太晚。楚元稹其实心里隐约有个猜测，李妙真要突破了，所以才一拖再拖。这说明他对天人之争并没有太大的把握，对我而言是好事。可如果他顺利突破4品，那必定是生死之争，无法避免。5号出事了，他在襄州消失不见，金莲道长失去了地书碎片之间的感应，极有可能被地宗的妖道抓走了。静默了10几秒，2号的传书过来了，大段大段的。确定是被地宗妖道抓走了吗？襄州是吧？金莲道长也在襄州。我立刻过来，一起寻找5号。他失踪好些天了，金莲道长有找到线索吗？这姑娘怎么那么倒霉？
南疆古族的长辈脑子怎么长的？一个涉世不深的丫头远赴他国，竟然不派人保护，蛮族就是蛮族。二号老妈子似的喋喋不休，任谁都听出了他的急切。如果是在襄州遭遇了地宗妖道，那么势必发生战斗，寻找当地官府帮忙吧。这时金莲道长传书了：2号，你不必过来，没有意义。4号和6号也在襄州。几秒后，金莲道长又一次传书：尽人事，听天命。任谁都能从字里行间看出道长的无奈。一时间，天地会众人心里沉甸甸的，既有法宝落入妖道手中的担忧，也为5号生命安全忧心。道长居然没提我，看来猫道这个身份确实让他很忌惮。就说嘛，人不能有怪癖，有了怪癖还让人知道，那就是活生生的把柄。许七安嘿嘿一笑，接着他看向钟离：吃饱了吗？钟离乖巧的点头。我有个大胆的想法。许七安旋即开口：我建议你藏好大胆的想法。钟离警惕道。几分钟后，战战兢兢的司天剑舞师姐被许七安拉到大街上。你随便指一条明路，用你预言师的能力，我觉得或许能让我们找到线索。按照我的经验，即使有了线索，最终也会让事情走向更糟糕的结局。钟离提醒道。阳光洒在他身上，秀发闪烁着七彩的光，他其实挺干净的，就是不修边幅，让人错以为是脏丫头。可是你别忘了，我是有大气运的人，能抵消你的部分厄运。钟离被他说服了，本身就是乖巧的女子，缺乏一些主见。他低下头，瞳孔里凸显出清光凝固的古怪纹路。几秒后，略显空洞的声音传来：往南走3里，会有我们想要的线索。青色衣衫，男人，惶恐不安。说完，他虚弱地跌坐在地。预言师每日只能预测1次，而后厄运会升级成天谴。若没有大气运或特殊法阵庇佑，我活不过2个时辰。预言师本身就厄运缠身，泄露天机后就直接遭天谴了。联系坚正的做事风格，感觉这个术士这个体系简直是天生的阴谋家，暗中布局的老银币。许七安心里吐槽的同时，背起钟离：我带你走。小姐姐还挺有料的。后背传来的触感以及丰满柔软的手感，让他心里补充了一句。3里路走到不太平，许七安遭遇了一次当街纵马的冲撞，2次马车突然的失控，以及一位江湖人士把钟离错认成自己跟野男人私奔的妻子，含怒下杀手。3里路怎么走出了西天取经的感觉？我的天，这女人有毒吧？许七安心里吐槽。对不起，是我连累了你。钟离说。都小意思啦，我许七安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绝对没有怪你。许七安说。我会忘气数的，他小声道。许七安假装没听见，环顾四周，看见路边有一位穿青色衣衫的男子，他盘膝而坐，身前放着一块牌子，上面写着：江湖救急，诚意要求7品以上高手相助，重金回报，非诚勿扰。这浓浓的既视感是怎么回事？许七安靠拢过去，盯着青衣男子看了片刻，道：兄台，遇到什么麻烦了？青衫男子面沉似水，看他一眼，没搭理，指了指木牌。许七安刚想说话，忽听身后传来一声厉喝：狗贼，你杀我全家，我今日要你血债血偿！回头看去，是一名魁梧的江湖客，手持一把钢刀，怒气冲冲地奔了过来。呵，钢刀劈砍而来，青衫男子脸色一变，喊道：小心！岂料许七安躲都不躲，任由钢刀砍在头上，盯得锐响中，钢刀卷刃。青衫男子瞪大了眼睛，颤声道：六品。满目凶光的江湖客也惊醒过来，发现自己认错了，砍了一个6品的铜皮铁骨，吓得脸色发白，连忙跪地磕头：大侠饶命，大侠饶命，小的认错人了，小的有眼不识泰山。滚犊子！许七安一脚把他踢飞，然后看着青衫男子：我这点微末伎俩够不够帮忙？够！青衫男子狂喜，满脸激动：请大侠帮忙救人，报酬好说，报酬好说。他怀疑自己在做梦，竟能遇到一位6品的武者，天上掉馅饼也不过如此。大侠，我们换个地方说话。青衫男子说着。换个地方就会遇到别的麻烦，还是待在原地吧。许七安突然明白钟离为什么不从坑里爬出来了。遇到情况不明的危机，留在原地等待救援是最好的选择，真是熟练的让人心疼啊。行吧，青衫男子也只能照做，咳嗽一声，压低嗓音：在下叫钱友，是后土帮的舵主。好名字。许七安疑惑道：后土帮？青衫男子有些不太好意思地解释道：我们的活计是挖掘一些古代遗迹、墓穴，让里面的物件重见天日。哦，盗墓贼？不对，摸金校尉。许七安恍然大悟。钱友紧盯着许七安观察，见他没有反感后，继续道：大概在去年的年尾，我们帮的客卿发现襄城外有一片风水宝地，底下极有可能藏着大墓。挖掘之后，
发现果然如此。但我们的副帮主说，墓穴里污秽之气甚是恐怖，怕有邪物，光是我们后土帮搞不定。等等，许七安喊停，盯着他质问道：你们副帮主如何得知墓穴污秽之气甚是恐怖？钱友骄傲地挺了挺胸膛，我们后土帮的这位副帮主是术士，江湖上罕见的术士。术士？许七安愕然地看向钟离，他的脸藏在乱糟糟的头发里，看不见表情。许七安恍然间想起以前在天地会内部询问过，术士体系虽只有600年的时间，但600年只是对比其他体系显得短暂。整个大凤的国运目前也就600年而已。除了司天剑之外，九州是有野生术士存在的。什么品阶啊？许七安问道。7品风水师。钱友回答。果然，对野生术士而言，7品差不多到极限了。6品炼金术师需要依附王朝，得到百姓的好评反馈，这是普通术士很难具备的条件。许七安颔首，你继续说。我们准备了足足3个月，四处招揽高手，准备工具，其中包括至刚至阳的物品，克制墓穴内的阴秽之气，直到近期才准备妥当，带人下墓。结果，钱友有些慢慢苍白，眼里浮现焦虑和担忧。结果帮主他们再也没有回来，我知道他们必然出现了意外，奈何本领低微，无能为力，只能继续招揽高手，援救他们。那座墓看起来大凶啊，能让这群专业人士阴沟里翻船。官府通常是不会管这些破事的，甚至还会把他抓起来，因此才在这里摆摊求助。等等，许七安心里一动，连声问道：你刚才说招揽高手，有没有招揽到一位南疆的姑娘，修为很不错的样子？钱友疑惑地看了他一眼。大侠怎么知道？确实有一位南疆来的姑娘，力大无穷，从南疆千里迢迢而来，缺了盘缠，饿了3天3夜。帮主请他大吃一顿，承诺带他去京城，路上管吃管住，他便答应下墓帮我们。原来如此，难怪钟离的预言指向这位老哥，原来5号不是被抓走了，是下墓盗斗出了意外。可为什么的书碎片会被屏蔽？为了一口饭和一点盘缠，这个傻妞竟然就跟人下墓了。这就是所谓的受人永不为奴，除非包吃包住。许七安满脑子都是槽，见他久久不语，钱友忙说道：墓中有大宝贝，只要大侠肯帮忙，不但可以得到墓中宝贝，我们后土帮还会重金答谢。许七安看了他一眼，既然走投无路，其实报官更稳妥。报官的话，小人第一个被抓，官差也不会急匆匆的去救人，并不稳妥。钱友连连摇头，这个任务我接了。许七安颔首。半个时辰后，钱友随着这位6品的强大武夫出了城，去的并不是南边山脉，而是北边。钱友几次提醒走错方向，他也不理，只是淡淡解释说：找几个朋友相助。一路上，钱友从信心满满到战战兢兢，原因是这位6品高手实在太倒霉了，一会儿被马车冲撞，一会儿被人误认为仇人，一会儿被官差误认为江洋大盗，通缉要犯，好几次差点波及到自己。这不会是天煞孤星吧？这种人下墓真的没问题吗？不会人没救成，反而连累到帮助他们吧？一念及此，钱友心生退意。你到远处等待，尽量远些，捂住耳朵。许七安吩咐道。好。钱友应了一声，闪身进入林子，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人虽然实力强大，但他实在太倒霉了，倒霉的连我都看出问题来。回城之后换个地方摆摊吧，帮主你们一定要撑住，我一定想办法找来救兵。钱友心情沉重，突然身后传来震耳欲聋的咆哮，滚滚音波震的密林抖动，他眼前一黑，气血翻涌，耳鸣阵阵，立刻捂住耳朵蹲下。过了好几分钟，他才缓过劲来，拍了拍疼痛的耳朵。怎么回事？钱友骇然心想。这时听力尚未恢复的他隐约听见尖锐的呼啸声，忍不住抬头看去，一道剑光破空而来，剑身站着一位青衫男子，另一个方向一只纸鹤振翅而来，鹤身盘坐一位老道士，而他们很有目的性的朝倒霉的6品高手汇聚。神仙帮手，钱友喃喃道。他没想到路边偶遇的高手不但自身是6品，竟还有能飞天遁地的朋友，简直是捡到宝了。有这几位高手相助，何愁救不了帮主和兄弟们？回去，得回去，立刻回去，抱住这根大腿，打死不放。这个念头在心里无比坚定。地书碎片不能用，不然会暴露我身份，还好嗓门比较大，通讯全靠吼。许七安望着急速赶来的金莲道长和楚元稹说道：恒远大师还在城里，道长你通知他一下。金莲道长从纸鹤背月下边取出地书碎片，边急切问道：你是不是发现什么线索了？楚元稹看着许七安，有一个好消息，一个坏消息。许七安沉吟道：好消息是，我知道您那位小友身在何处，他不是被地宗的妖道抓住，而是遇到了其他麻烦。什么麻烦？金莲道长连声追问。这时候恒远大师赶来了，他在城中听见了隐约的狮子吼，
知道可能是许七安在联络众人，碍于城中百姓众人不方便展示速度，耐着性子出城，才发力狂奔。得知许七安有了5号的线索，恒远双手合十，庆幸地念诵佛号，而后期待地看着许七安。他还在襄城地界，并没有遭遇地宗妖道。许七安指着南边，沉声道：“他下墓了，下墓了。”这个答案委实超出了3人的预料，愣了半天。许七安遥遥看见前有返回，脸色兴奋，连滚带爬，笑道：“正好，道长可以亲自盘问。”一番询问后，金莲道长3人再无疑惑，接受了5号下墓的事实。道长，如果5号在墓中，那么的书碎片被屏蔽是怎么回事？楚元缜皱眉，除了地宗秘法能封印地书碎片，其他手段也可以，只是比较苛刻。金莲道长目光难跳，眯着眼，墓中必有大阵，屏蔽了地书碎片，让他无法接受到我们的传输。原来是没信号了，许七安心说。随后他捕捉到了一个细节，墓中有大阵，而众所周知，司天剑是专业玩阵法的。事不宜迟，我们赶紧下去吧。金莲道长迫不及待。不行，许七安摇头，我刚才还说过有一个坏消息。3人顿时直勾勾地看着他，迎着他们的目光，许七安脸色严肃。钟离为了寻找线索，使用了预言的能力，而今处在遭天谴的状态。3人又直勾勾地看着钟离。略显沉默的气氛中，金莲道长缓缓道：“既然知道了5号的下落，那也不急于一时。贫道觉得咱们不妨稍作休整，明日再下墓。”恒远大师双手合十，贫僧也是这般认为的。楚元缜颔首，善，大善。大家的求生欲都好强，都是让人心安的队友，没有事逼和是惊，真好。许七安欣慰极了，而后他愣了愣，心说这句话如此熟悉，好像刚刚说过似的。钟离现在遭了天谴，肯定不能把他留在外面。许七安向来是个怜香惜玉的男人，但把他带到墓中，说不定有团灭的风险。因此金莲道长的决定是最稳妥的，得到众人一致赞同。当天晚上意外频发，钟离盘膝打坐，身边的草丛里突然窜出一头大野猪，给他一招野蛮冲撞，飞鸟路过他的头顶，留下一坨金克拉。大树突然被风吹倒，哐一声砸在他头上。夜里上山狩猎的猎户射来一根流矢，险些射死他。太惨了，太惨了！亲眼目睹钟离遭遇的几个男人都沉默了，男默女泪。终于熬到天亮，钟离列了一份克制阴晦之气的物品清单，让钱友进城购置。我小睡片刻。钟离伸出小手拽住许七安的袖子，你别离开我。钱友购置清单返回，钟离还在睡觉，许七安便背起他，随着金莲道长等人前往南边群山。钟离嘟囔了一声，你继续睡，等到了墓穴入口，我再唤醒你。许七安轻声道。钟离安心的继续酣睡。2炷香的时间后，钱友带着一行人来到一处山坳，熟门熟路的找到墓穴入口，那里用劈砍下来的树枝遮掩。钱友挪开树枝后，露出了仅容1人通过的狭小甬道。我们进去吧。金莲道长说。好。楚元缜和恒远颔首，然后和金莲道长一起看向许七安。给我一个理由。许七安沉声道。炼神境武者的神觉能提前感应到危机。金莲道长笑道。金刚神功，护体无双。楚元缜补充。好吧，你们说服我了。许七安背着钟离弯腰进了盗洞，金莲道长4人跟在身后，没有靠得太近，保持相对安全的距离。从口入，出极狭，才通人。复行数10步，豁然开朗。钻出盗洞，眼前是一片宽阔的空间。跃出盗洞时，许七安踩到了砖石，想必是盗墓贼们挖掘盗洞时墙壁上掉落的。哒哒，他敲打着火石，点燃了准备好的火把，火把熊熊燃烧。这个盗洞开了近3月，空气流通，墓穴内的含氧量极高，这可不行啊，会破坏墓穴里的文物的。有些东西一旦接触氧气，就会迅速变质。嘿，我又不需要过审，想这些求生欲强的台词作甚？许七安心里吐槽。脚步声从身后传来，金莲道长等人钻出盗洞，跳入墓穴。众人同时点亮火把，照亮黑暗的空间。许七安低头捡起一块砖，捏了捏，发现砖石的硬度比他预料中的强无数倍。这是什么砖？他问道。金莲道长移动火把，照了过来，凝神看了几眼。青钢砖。许七安看他，是一种比较罕见的石头，特点是坚固，不易风化。楚元缜解释道。我在书中见过这种砖，不过还是第一次见到。许七安颔首道。我们进入的应该是大墓的边缘，根据这些砖推测，整座大墓应该都是用青钢石的砖块砌成。这座墓的主人比我们想象中的更加尊贵，不愧是破案的奇才，思维灵活，推敲分析能力强悍。楚元缜心想。众人在墓室里搜寻了一圈，发现12具棺材，4具尸体，他们死去已有数日，
身体散发一股极淡的腐臭味。三人是帮派里的兄弟，另一人是请来的高手。钱友低声道：“虽然干这一行风险极大，时常遇到危机，但他心里依旧沉重。”许七安放下钟离，把火把递给他，蹲下来检查尸体，脸色青黑，嘴唇乌黑，这是中了剧毒而死。空气中没有毒气。钟离说道。许七安点点头，快速剥光死者的衣服，发现这具尸体的手臂处有几个细小的伤口，像是被某种昆虫咬出来的。他们在棺材里，这几个死者肯定动了棺材。楚元稹忽然说。许七安耳廓一动，捕捉到了轻微却密密麻麻的蠕动声，来自石棺里。石棺仿佛是养蛊的器皿，里面全是毒虫。要不要打开棺材看看？恒远说着看向了金莲道长，金莲道长则看向楚元稹。状元郎颔首，屈指弹出一道箭意射向石棺，石棺猛地一震，蠕动声停止。他挥了挥袖，石棺掀开，一股恶臭扑鼻而来。在场的都是高手，不惧区区毒素。钟离摊开掌心，捧着一粒褐色的药丸，对钱友说道：“这是辟毒丹，谢谢姑娘。”钱友感激地接过，吞入腹中。天地会的4名成员站在石棺边，审视着内里密密麻麻的截肢毒虫炸得稀巴烂，黑褐色的液体溅满棺壁。除了被楚元稹震死的毒虫，还有一具变形严重的骷髅，判断不出具体年代，只知岁月悠久。可惜这个世界没有相应的技术，不然可以验出这具骸骨的年代。许七安心想，没有陪葬品，这间墓室里的棺材应该是陪葬者的。楚元稹道：“大凤好像没有活人陪葬的制度吧？”许七安向楚状元虚心求教。活人殉葬的制度自古便有，最初年代不可考证。不过真正废除殉葬制度是在2123年的大义王朝，那时儒家圣人还没出世。楚元稹没做犹豫，自然而然地浮现相关知识，并做出回复。也就是说，这座大墓的年代在2000以上。金莲道长道，检查了一阵，没有收获。众人手持火把离开这间墓室，往内深入。沿途偶尔遇到1、2具尸体，都是死于陷阱。又走了片刻，他们进入一座更宽阔的墓室，墓顶在黝黑的深处，前方黑暗没有边际。许七安挥动火把，看见地面横陈着许多尸体，他们有的是血肉之躯，死亡不过数日；有的是枯槁的尸体，穿着破烂看不清原本样式的服装。这些枯槁的尸体没有一具是完整的，有的脑袋被撕裂下来，有的四肢被扯断，有的被砍成稀巴烂，此外还有一具具被掀开的棺材。可以想象，这里刚发生过一场激烈的厮杀。盗墓贼们揭开棺材，惊动了沉睡在里边的僵尸。这僵尸是怎么回事？我记得能操纵尸体的是巫神教，对吧？文化水平极低的许七安率先开口，他目光扫过远处那些没有被揭开的棺材。钟离摇摇头，这些僵尸与巫神教无关，是受了阴气滋养，久而成僵。幸好这些僵尸已经被摧毁，省得我们麻烦了。话音方落，砰砰砰的声音在空旷的墓室中响起，那是棺材盖被推开摔落在地的声音。黑暗中，一具具黑影站了起来，他们形如枯槁，却有锋利的黑色的指甲，双眼碧绿，阴冷可怕。阿弥陀佛！恒远念诵佛号，大步向前，主动迎上僵尸，一拳锤爆一个僵尸的脑袋。解决完僵尸后，他们在墓室两边的墙壁上分别发现了壁画。左侧墙壁上的壁画内容刻着一群穿古朴衣服、戴古怪帽子的人，他们匍匐在地，朝着一座高台跪拜。楚元稹对此略知一二，但了解的不多，而恒远和许七安则没有听说过。金莲道长沉吟了片刻，娓娓道来。道尊被誉为万法之祖，所学广博，他传下来的道统中以天地人三宗为主，但也有许多旁支流派。其中有一支流派以双修为主，阴阳交汇，共参大道。最辉煌的时候，声势不比天地人三宗弱，香客如云，被渴望修道长生的达官显贵奉为上宾，甚至有女香客流连道观，自愿双修。据地宗典籍记载，其中包括一些身份高贵的女子。卧槽，这支流派很会玩啊！不对，我这是赢者见赢了。在他们眼里，共参大道才是核心目的，其余一切都是浮云。许七安震惊了，盯着壁画猛看，努力记下经络运行。恒远摇摇头，目光清澈地凝视着壁画，仿佛上面的东西都是浮云，无法动摇他的佛心。此术倒是有利于修为精进，可惜要找双修对象太难。状元郎评价道：既是双修，自然要找一个同样精通此道的女子，绝不是青楼里找个女子就能修行。天地阴阳，幻化五行，双修术乃直指大道的正统之术。然术法无类，人却有别。双修术进展缓慢，且需维持本心，不被欲念占据。渐渐的，这支流派为了速成，于双修术中创出了采补之术，由此堕入魔道。他们诓骗女香客，将他们囚禁在关内，攻其采补，四处劫掠女子，惹得民怨沸腾。终于招来了朝廷的军队，
以及江湖侠士的怒火至此湮灭，而金道门倒是有双修树的残篇，既是残篇，用处便不大。想不到这里有完整的双修树，金莲道长感慨。那为什么这里会有完整的双修之术？许七安提出疑问。不是说那支流派曾深受达官显贵的追捧吗？这个墓穴主人的身份又明显高贵楚元稹分析道。他的意思很明显，墓穴的主人是双修术的狂热崇拜者，能在这里见到失传已久的双修术，倒是不枉此行了。金莲道长感慨一声。道长你又不近女色，这双修术于你而言毫无用处吗？许七安笑道。金莲道长脸一黑，壁画上那些人穿的衣服有些古怪，年代久远到我竟无法确定是哪朝哪代。相比起双修术，楚元稹对另一幅壁画更感兴趣。许七安已经记下了壁画上的双修术，赶紧催促道：走吧，离开这里，找5号要紧。这么好的东西，他要独占。于是众人继续往前摸索，前有全程旁听了他们的对话，知道壁画上的东西是传说中的双修术。好东西啊，床事修行两不误，对男人来说简直是无法抗拒的诱惑。尤其是前有这样的江湖人士，缺资源，缺名师指点，缺秘籍。他悄悄退后几步，等许七安等人走远了，钱友立刻转身回去看壁画。时间有限，刚才他只记下寥寥几幅图，根本无法凑成有效的双修术，相当于没用。等我记下来就去追他们，很快就好，很快就好。钱友握着火把，脚步极快，空旷的环境里只有他的脚步声在回荡。慢慢的，钱友发现不对劲，他走了这么久，还没走回壁画所在之处。我们没有走这么远啊，怎么还没回到壁画的位置？他举着火把四处乱照，墓室空旷，静得可怕。不但没有壁画，连棺材都没有。壁画不见了，石棺和僵尸也不见了。他呆立片刻，冷汗唰地涌了出来。钱友牙关颤抖，声音随之颤抖。大侠，大侠，我在这里，别丢下我。声音在空旷的环境里回荡，折射变形，再传回耳中时，像是有另外的人在呼喊。钱友脊背发凉，汗毛一根根竖起，紧闭嘴巴，再也不敢说话。他扭头往回走，企图追上许七安等人，但是他从急走变成狂奔，跑得气喘吁吁，始终没有追上许七安。见不到半个人影，寂静的墓室里只有他的脚步声在回荡，让人如坠冰窖，体验到了来自地狱的阴冷。突然，狂奔中的钱友脚下绊了一下，狠狠扑在地上，摔得闷哼一声。他惶恐地抓住火把照了过去，那是一具尸体，准确地说是半具尸体。他只有上半身，下半身不知道被什么东西拦腰截断，伤口血肉模糊，腹内的脏器也被掏空。钱友啊一声惊呼出来，吓得连滚带爬地退开。有邪物，有吃人的邪物，就在附近，我随时会遭遇它。巨大的恐惧在心里爆炸，钱友脸色一点点苍白下去。离开，赶紧离开这里。钱友握着火把的手微微发抖，深吸一口气，强迫自己冷静下来。他是后土帮的老人，下过墓，经历过种种危机，但都不如眼前这个诡异。好在胆子还是有的，不至于吓得六神无主。火光可能会吸引来邪物，但如果没有火把照明，我可能迎面撞上他都不自知。而且常年待在地底，眼睛必定退化，对光线不太敏感。我要做的不是熄灭火光，而是除去身上的气味。身为一个成熟的盗墓贼，这些东西都有。从随身携带的包裹里取出一个瓷罐，罐里装着气味刺鼻的粉末，仔细闻的话与尸臭味有些相似。钱友把粉末洒在身上，举着火把小心翼翼地走前往走。他已经完全没有了方向感，走到哪里算哪里。突然身后传来惊喜的声音，钱友。手持火把前行了一阵，金莲道长忽然皱眉，咱们是不是少了个人？说话的同时，他往后看了一眼，老道士瞳孔微缩，身后空空如也，那个后土帮的舵主不见了。许七安、楚元稹和恒远随之察觉到异常，脸色微变，如临大敌。他是什么时候不见的？我竟毫无察觉。许七安闭目凝视感应了一下，皱眉说道：神觉未受影响，如果是被什么东西卷走了，我不会毫无察觉的。因为那东西既然对他有敌意，就必定会对我们产生同样的敌意，而一旦产生敌意，我的神觉会迅速捕捉并反馈于我。楚元稹脸色凝重，分析道：不止如此，脚步声少了一个，我们居然都没有发现，这本身就不寻常。恒远凝眉不语。金莲到长心里一动，取出的书碎片端详了片刻，沉声道：地书碎片无法使用了。许七安、楚元稹和恒远同时做出往怀里掏东西的动作，不过后两者成功掏出了地书碎片，而许七安及时醒悟，悬崖勒马，不带烟火气的挠了挠胸口，确实不能用了。楚元稹尝试传书，失败后脸色一沉。5号在襄城飘到失联的原因弄清楚了，这座地底大墓屏蔽了地书碎片。
我好像知道这是什么地方了，准确的说，知道我们的处境了。钟离抬了抬小手，等四人看过来，他低了低头，小声说道：通常来说，墓穴的结构分内、中、外3层，最内层是主墓，沉眠着大墓的主人，中间是偏室和甬道，沉眠着墓主重要的陪葬人物，而外层是大墓的防御。我们现在处在最外层，也是最危险的一层，这里遍布着机关和陷阱以及阵法，我没看错的话，咱们进入有壁画的那座墓室开始，便踏入了阵法。4个男人同时看他，许七安瞪眼道：为什么不早说？我忘了吗？钟离低下头，委屈道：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就忘了。闻言，4个男人都沉默了，不忍心再责怪他。这是什么阵法？你能看出来吗？金莲道长问道。应该是一种迷魂阵，地宫的外围布局契合这个阵法。我们现在身处一个巨大的迷宫中，必须要找到正确的路才能离开，否则会一直困在这里。钟离说：快带我们离开。楚元稹忙说道：我会把你们带入死路的。钟离头愈发低了。众人，倒霉的预言师。许七安心里哀叹一声。楚元稹眉头紧皱，看了一眼许七安，顿时从他身上找到灵感。如果不能用常规手段破阵，那么暴力破阵是最佳选择，就像许七安在斗法时劈出的2刀。金莲道长否决了这个提议，脸色严肃地说道：在没有弄清楚墓主身份之前，最好别这么做。外层全是青钢石堆砌而成，如此奢华，别说在古代，就算是现在的大凤那位元景帝，他也拿不出那么多青钢石。上古双修术士乃至流派的镇关秘法，等闲不会全数交出去，可墓中却有。我们身处的这个迷魂阵如此精妙，而它布置的年代至少2000年以上，那会儿还没有术士。以上种种都说明此墓的主人不简单，贸然破阵，恐怕会引来不可预测的后果。哼，如果你是3品高手，那当我没说。楚元稹沉默的点点头。恒远眉头紧锁，我们眼下该如何是好？他是武僧，不懂这些。楚元稹修的是剑道，虽说读书人出身的缘故，博闻强志，可同样不通阵法。许宁燕一介武夫就更指望不上了。道门不通风水，但对阵法之道略有涉猎，贫道可以试着带你们闯一闯。金莲道长说道。道门是会阵法的，当初紫莲和杨艳在城外交手，便曾布下大阵，只不过没有术士那么变态，抬脚一踏，阵纹自生。1刻钟后，金莲道长脸色僵硬，望着前方沉沉黑暗，凝眉不语。金莲探路失败，怀疑人生。道长你特么的也是个水货呀！许七安心里腹诽。在场没人知道金莲道长是地宗道手的残魂，是善的一面，因此不知道他严肃的神色后隐藏着一个沉重的事实：他们遇到麻烦了，天大的麻烦。术士之前还有谁有这等强大的阵法造诣？金莲道长沉思不语，在脑海里搜刮着可疑目标。道长也没办法吗？恒远和楚元稹相视一眼，都看见了彼此眼中的沉重。太大意了，早知道应该先查一查襄城的地方志，查一查史书，寻找出大墓的蛛丝马迹，然后才考虑下不下墓。我们这支队伍的阵容，4品高手见了也得逃之夭夭，让我一时心态膨胀，疏忽大意了。楚元稹心里暗暗懊悔。恒远低声念诵佛号，他心里则是愧疚。5号消失了数日，身处阴暗诡异的大墓里等待救援，可自己这一会儿才刚下来，就遭遇了摆不平的问题。金莲道长叹息一声，看向钟离：你有什么意见？不必告诉我你的选择，详细阐述这种阵法的奥秘便可。钟离沉吟道：这类阵法通常都是建立在暗室和地底，不然入阵者只需定位方向，就能轻易分辨出正确道路。无法辨认方向的情况下，想要脱离阵法，只能靠入阵者的经验和判断。我的经验和判断一旦猪油蒙了心，恐怕会引来更大的麻烦。这下金莲道长也沉默了。天地会成员们终于体会到5号的绝望了，身在地宫出不去，又联系不到外界，任由时间一点点流逝，身体状态渐渐下滑。凝重的气氛里，钟离又举了举手，小声道：其实还有一个稳妥的办法。楚元稹和许七安脸色一喜，急切道：什么办法？恒远抬起头看他，眼神里饱含期待。金莲道长心里一动。钟离用指头戳了一下许七安，低着头说：让他带路，我们就可以出去。大概率可以。他周围的视线从钟离转移到许七安身上。楚元稹有些难以置信的审视，心里诸多念头闪过。许宁燕只是一介武夫，不可能通晓阵法，让他破阵还不如让我来呢。但这位司天剑的预言师不会随意开玩笑，所以是许宁燕本身有特殊之处，还是他身上有什么物品能破法阵？可是根据许宁燕的表情来看，他似乎对此颇为错愕。想到这里，楚元稹忍不住看了眼金莲道长，却发现他似有恍然之意。金莲道长也知道，
楚元缜暗记下这个细节。许宁燕身上似乎有什么秘密，我对他越来越好奇了。许大人懂阵法？恒远内心戏没有状元郎那么丰富，直接问出了心理疑惑。许七安嘴角一抽，不懂。钱友豁然转身，顺势抽出武器，摆出戒备姿态，然后眯着眼凝视前方黑暗处，低声喝道：谁？脚步声靠近，有人影靠近了火把光芒照明区的边缘，轮廓从模糊到清晰。这是一个40多的中年男人，脸庞瘦削，眼眶深陷，双眼布满血丝，像极了大病一场，身体被掏空的病夫。多日没有修理的下颌长出了一圈青黑色的短须，邋遢又颓废。帮主。钱友瞪大眼睛，面露狂喜之色。他移动火把一照，发现了许多熟悉的面孔，都是后土帮的兄弟们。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了帮主他们，得来全不费功夫。钱友正要迎上去，突然脸色一变，武器指着众人，色厉内荏地喝道：别过来，全都别动，否则老子的刀可不认人。你们怎么证明自己？那位病夫帮主露出欣慰的笑容。很好，没有粗心大意，看来2年前在荆州地底遇到的那个人皮尸鬼让你印象深刻。身后的帮派成员随之怒骂：姓钱的，为什么把你留在上面？你不知道吗？就你那3脚猫的功夫，下目就是送死。哈哈，真的是你们？钱友不怒反笑，开心的迎了上去。临近病夫帮主时，他突然撒出一把朱砂。他娘的，这破东西只能对付低等怨灵，对僵尸都没用。病夫帮主拍打着身上的朱砂，骂道：到此，钱友再无疑虑。他举着火把，逐一看过去，看见了头发花白，眼窝深陷，同样憔悴模样的副帮主，那位年迈的野生术士。此时身上的白袍已经又脏又破。接着他看见了南疆那位少女，少女原本圆润的脸蛋瘦了一圈，下巴都有点尖了，模样依旧俊俏，只不过双眼布满血丝，似乎很久没有睡了，神色难掩憔悴。等他逐一看完，清点了人数，心里颇为沉重。本次下木工32人，如今只剩12人，大家饿惨了吧？我给你们带了干粮和水。钱友解开背在身上的行李，给众人发干粮，包括那个南疆来的少女。所有人眼睛骤然亮起，盯着烧饼，就像盯着一丝不挂的绝色美人。这支队伍的食物早已耗尽，在地底忍饥挨饿了几天。钱友在发放食物的过程中，注意到帮派的兄弟们身上都带着伤，有的甚至断了一臂，连带衣袖一起消失，伤口做了简单的包扎，隐隐透出血迹。帮主，你们这是怎么了？钱友问道。闻言，狼吞虎咽的众人同时一致。病夫帮主低声道：我们遇到了麻烦。这瞎子也看出来了呀。钱友心说，这里是一座迷宫，怎么走都走不出去。我带着兄弟们下墓后，进入一个满是僵尸的墓穴，牺牲了不少兄弟，才干掉那些阴邪之物。这得多亏丽娜，否则死伤的兄弟会更多。病夫帮主扫一眼低头吃饼的少女，继续说道：进入那座墓穴后，我们就再也没有出去过，数日来一直团团乱转，水和食物逐一减少。为此，帮派和那些请来的高手发生了争吵。这还不是最糟糕的，有一次我们睡醒，发现守夜的兄弟不见了。从那次起，每天都有几个兄弟无缘无故的失踪，队伍陷入巨大的恐慌中。那些请来的高手与我们发生了分歧，激烈争吵后便分道扬镳。没多久，我们就发现那些离开队伍的人全部死了，死状很凄惨，像是被什么东西啃食过。钱友心里一沉，莫名的想到了绊倒自己的那具惨不忍睹的尸体。病夫帮主喝了一口水，咽下嘴里的食物，道：那是一个怪物，很强大的怪物，他在狩猎我们，每天吃2个人，多了不要，少了不行。说这句话的时候，他的声音里有一丝丝的颤抖。我们已经2次打退他了，多亏有丽娜在，不然也许你已经见不到我们。病夫帮主沉声道。但丽娜的状态越来越差，没有食物和水的补充，我们中有油尽灯枯的时刻。对了，你怎么下来了？听到这个问题，钱友顿时来了精神，他用力咳嗽几声，吸引来帮派兄弟们的注意力，说道：帮主，各位兄弟，我为你们请来救兵了，大家放心，咱们很快就能出去。众人闻言大喜，激动道：是襄州武林的公孙世家吗？还是黑水河畔的龙神堡？如果是这2家的话，我们这次就能得救了是啊。公孙世家的家主是五品，手底下高手如云，不缺精通左道之术的好手。龙神堡更强，不过这2个势力吃相都不好看，恐怕墓里的东西没我们的份，还得给一笔天价报酬。朱由懵了心，不是，命都没了，钱财有什么用？只要能救咱们出去，一切都好办。病夫帮主吐出一口浊气，颔首道：钱友，你做得很好。钱友沉默许久，神色古怪道：我找的帮手不是公孙世家，也不是龙神堡。什么？众人一阵失望，兴奋的神色消失无踪。襄城附近的武林势力，公孙家和龙神堡是当之无愧的执牛耳者，
与襄城官府来往密切，许多江湖好手都依附他们。如果襄城还有谁能救他们，非两个势力莫属。病夫帮主眼里希冀的光顿时暗淡。穿白袍的副帮主开口问道：“不是龙神堡，也不是公孙世家，那你请的帮手是什么品级？什么身份？散修还是有门派背景的？”副帮主叫公杨素，是一位术士。众所周知，除司天监外，江湖上的散修术士如凤毛麟角。术士能旺气，善堪舆，简直是天生的盗墓贼。因此，公杨素是后土帮的宝贝，虽是副帮主，但全帮上下都很听他的话。公杨素一开口，众人立刻安静，看着前友。说来也巧，那几位帮手是我在路边偶遇，但他们似乎也正在找人。舵主前友看向南疆小蛮妞，感慨道：“丽娜姑娘，他们是来找你的。”众人随之看向南疆来的少女，正努力对付烧饼的丽娜抬起头，嘴角沾着面渣，表情很猛。“我是第一次来大凤，族人没有跟来。”丽娜摇摇头，表示自己孤苦无依，木的朋友。前友解释道：“我遇到的那位是6品铜皮铁古境的武者，模样极为俊朗，背着一个披头散发的女子。”他还没说完，丽娜就连忙摇头：“不认识。可他们确实是在找你啊，还问我下墓的人里有没有南疆来的姑娘。我寻思着，襄城近段时间也只有你一位南疆姑娘了。”病夫帮主皱了皱眉，他不认为丽娜会在这事上有所隐瞒、狡辩。首先，这位姑娘单纯天真，没有心机；其次，大家身处绝境，正是同舟共济之时，谁不想早点出去？这时候隐瞒这些毫无意义。最后，这丫头如果在大凤有一个6品武者的朋友，何苦挨饿3天3夜？若非自己请他吃了一顿，他都准备打家劫舍了。想到这里，病夫帮主沉吟道：“你不是说有好几个人吗？详细说说其他几人的特征。”前友点头道：“除了那一男一女，还有一位身材魁梧、长得很凶的大和尚，一位穿青衫的剑客，他能御剑飞行，当真是神仙手段啊！”御剑飞行，病夫帮主大吃一惊，他从未听说过有武夫能御剑飞行的。你认识吗？公羊宿看着丽娜。南疆小蛮妞摇头：“不认识，真的不认识。这怎么可能呢？大侠和他的同伴们就是找丽娜姑娘的啊！”前友怀着疑惑继续道：“还有一位道长，我听其他人称其金莲道长。”金莲道长。丽娜忽然尖叫一声，喜上眉梢，连连道：“认识的认识的，金莲道长是我一个很信赖的前辈。呜，金莲道长来找我了。金莲道长果然是大好人。原来认识啊！”众人如释重负。这么看来，真正与丽娜相识的是那位金莲道长，其余人是道长找来的帮手。魁梧的大光头应该是武僧恒远，也就是6号；御剑飞行的青山剑客则是4号。天人之争在即，他如今就在京城。俊朗的6品武者是谁？咱们天地会有这号人物？丽娜不算聪明的脑瓜子飞快转动，把前友口中的朋友对号入座，但想不出一男一女是何许人也。丽娜姑娘，一位帮派成员脸色激动，双眼发亮地看着他：“您的那几位朋友修为如何？”丽娜性格单纯，有问必答。金莲道长是地宗的高手，具体极品我也不清楚，但肯定比我强很多很多的。众人脑海里浮现力量手撕僵尸与吃人怪物肉搏的画面，而那位金莲道长比他还要强大，顿时心头火热，充满了希望。光头和尚是佛门武僧，修为也很厉害。丽娜对恒远不太了解，直接略过，接着说：“青山剑客的话，他叫楚元稹，是天人之争的主角之一，代表人宗与天宗圣女交手。”什么？众人惊呼出来，病夫帮主也目瞪口呆。襄州距离京城不远，起码3-4天的路程而已。天人之争早已传遍京城地界以及周边各州，就襄城武陵便有许多江湖人士去了京城，打算一观天人之争的盛世。虽说这只是人宗和天宗小辈的殊死较量，现在冷不丁的听说天人之争的主角之一夏目来救他们，后土帮众人的心情就仿佛田埂里的老农听说皇帝要来帮自己插秧，过于梦幻，以至于让人怀疑真实性。可这话是丽娜说的，丽娜的性格他们都知道，一个天真善良的姑娘，没有心机，待人热忱，不会说谎。不过这不意味她是傻子，后土帮的人曾经亲眼看见队伍里一位招揽来共同探索墓地的江湖人士趁夜里御殿乌塔，结果丽娜姑娘抡起一巴掌，那脑袋就像西瓜一样炸了。敢从南疆千里迢迢到京城，没几把刷子根本走不到襄城。地宗的高手，佛门的武僧，天人之争中的人宗弟子，一位后土帮的成员狠狠咽一口唾沫，神情激动。那一男一女又是什么来头？何方神圣？能与这些人同行，肯定是大名鼎鼎的人物吧？丽娜姑娘一道道激动的目光看过来，期待从她嘴里听到一个耀眼的名字。丽娜歪着脑袋想了想，道：“不认识。”这回答好让人失望。众人心说，
这时前有咳嗽一声，问道：“帮主，您刚才说有怪物在狩猎你们，那是什么样的怪物？”外形酷似巨大的蜥蜴，但有人脸，满嘴獠牙，行动速度极快，却无声无息。病夫帮主眼神闪过恐惧，低声道：“他吸食内脏，但凡是被他杀死的人，四肢完好，内脏却是空的。这不对啊！我见到的那具尸体，下半身被一口咬断。”前有心里一沉，又问：“体型呢？”“体长7尺左右，不算太大。”这时，丽娜耳廓一动，于寂静的黑暗中捕捉到了一丝不同寻常的声音。她本能的起身，喝道：“小心，他又来了！”话音落下，一道影子从黑暗中窜了出来，一个弹蛇卷住距离最近的后土帮成员，就要把他卷走。砰！地砖崩裂声里，丽娜像炮弹般冲了出去，狠狠撞向黑影。阴雾被撞飞的刹那，一个甩尾抽打在丽娜的背部，清脆的声音里，她背后的衣衫崩裂，裸露出细嫩的肌肤，沁出细密的血珠。阴雾被撞飞后，突然没了声息，仿佛就此退去。但丽娜没有放松警惕，一边凝神细听，捕捉周遭的蛛丝马迹。大家小心，这邪物狡猾得很，注意别让他偷袭咱们。病夫帮主抽出了武器，与帮众们一起严阵以待。在过去的几天里，后土帮的帮众死了一个又一个，也让存活下来的人摸清了怪物的脾性。那邪物不敢与丽娜姑娘硬抗，时常隐藏在黑暗中伺机偷袭他们。一击得手，立刻就走。丽娜慢慢后退，劈手夺过前友手里的火把，娇俏可爱的脸蛋布满严肃。她握着火把聆听片刻，忽然把火把投掷出去。火光晃荡中，众人看见一只巨大的蜥类怪物附在墙壁上，2颗灰褐色的眼睛长在两侧，略显呆滞，似乎对光线很不敏感。前友首次看清怪物的模样，它体长不足1丈，尾巴与身体等长，浑身覆盖厚厚的角质。火光照到怪物的瞬间，进食后的丽娜展现出了强大的爆发力。她无声地弯曲膝盖，骤然一弹，身形在脚下青砖碎裂声传出之前消失。附在墙壁上的怪物察觉到了异常，身子一晃，消失不见。在南疆有着丰富狩猎经验的丽娜紧追不舍，一人一物在墓室中角逐。额顷传来砰砰的打斗声，以及怪物的嘶吼声，丽娜的娇斥声。终于，一切风平浪静。丽娜姑娘，病夫帮主强行让自己的声音不颤抖。死一般的寂静中传来丽娜的呻吟声：“疼死我了！”紧接着，她从黑暗中走了出来，手里拖着怪物的尸体。欢呼声炸响，后土帮众成员惊喜得热泪盈眶，大吼着发泄心里的憋闷。困扰他们多日的危机至此终于解除。丽娜把阴雾的尸体丢在众人面前，喜滋滋道：“他能吃吗？”“不敢吃，不敢吃。”后土帮的众人连连摇头。“丽娜姑娘，此物生长在墓中，吃毒物腐肉成长，吸纳阴晦之气，对我等来说是剧毒之物。”术士公羊素提醒道。呼呼呼，前方的甬道里灌入了风声，裹挟着腥臭的风声吹灭了火把，风声宛如呼吸，有节奏的起伏。不，这就是呼吸声。公羊素脸色突然一白，嘶哑着声音说：“前方有阴邪之气，有什么东西过来了。”刚大难不死，心情喜悦的众人一颗心悠悠沉了下去。去点燃火把，病夫帮主吩咐道，接着脸色凝重地看向丽娜：“你还能站吗？”前友战战兢兢地奔到火把位置，掏出火石，咔咔咔地打火。他的手不停地颤抖，火石怎么都打出火苗。呼吸声越来越近，腥臭味也愈发浓重，但唯独没有脚步声。快呀，快点啊！前友都快急爆了。咔咔，火石燃起微弱的火苗，点燃了火把上的油脂。呼，火焰腾起，驱散黑暗。前友抓起火把，二话不说朝着远处丢了过去。火把摔在地上，爆起刺眼的火星，光芒骤亮间，众人看见了甬道里的景象。甬道里，一只巨大的鹦鹉匍匐强行，正是狩猎时蓄势待发的姿态。这只鹦鹉的体型是刚才那只的3倍，属于同一种类。灰褐色的眸子略显呆滞，嘴唇闭合，蛋上獠牙突出。还有，火把爆起的光芒只有一瞬间，下一瞬间，众人就看不见它了。病夫帮主只觉一股阴风掠过，像是有一个速度极快的东西与自己高速擦过，而后他发现丽娜不见了。丽娜！病夫帮主大喊一声，豁然回身，众人与他做出一样的动作。身后，那只怪物叼住了南疆的小蛮妞，晃动着脑袋，致命摇摆。病夫帮主目眦欲裂，吼道：“救人！救人！干死这畜生！”黑暗中传来丽娜痛苦的吼声。就在这个时候，另一边的甬道里传来喝道：“退下！”一名举着火把的青衫男子冲出甬道，竖起剑指刺入火把，火焰宛如被赋予了生命，突然窜起。青衫男子指尖捏着一簇火苗，骤然弹出。
火苗破空而去，在黑暗中擦出比直明焰的细线，刺入那怪物的背部。砰！血肉炸开，焦臭味弥漫。骤然遇袭的鹰雾松开了口中的猎物，回过神来，沉沉嘶吼一声，化作幻影扑向青山男子。一道人影从青山男子身后闪出，迎向鹰雾。过程中，一点惊气从他眉心亮起，扩散全身。他沉沉低吼一声，闷头撞了过去。Doom！ 鹰雾宛如撞到铁板，整个脑袋都是一颤，前冲的身子卡壳。而那道金灿灿的身影则倒飞了出去，像一块神铁，砰地嵌入墙壁。这个间隙里，又一道身影腾空而起，趁着鹰雾头晕目眩，稳当当地跃到他头顶，口中念着阿弥陀佛，扬起砂锅大的拳头。砰砰砰！在密集如雨的拳头里，鹰雾从剧烈挣扎到浑身抽搐，最后因为脑浆子被打出来，丢掉了性命。金莲道长手持火把，最后一个出场，温和道：“不用害怕，我们是来救你们的。”前有激动的狂呼：“他们是丽娜姑娘的朋友，是我请来的救兵后土帮。”一伙人直勾勾地盯着金莲道长，只觉对方气度温和，高深莫测，完美的契合他们内心绝世高手的姿态。多谢道长救命之恩，多谢道长救命之恩！后土帮众成员欢呼着。手持火把的金莲道长微微颔首，目光扫了一圈，于远处的黑暗中看见了躺在血泊里的丽娜。金莲道长上前查看情况，他的半边身子被撕咬的血肉模糊，隐约可见脏器，伤口血肉里窜出一条条细密的银线，他们迅速覆盖那些可怕的伤口，止血修复伤势。本命骨没有遭受创伤，骨族的人就不会死。金莲道长松了口气。另一边，钟离拽住许七安的脚踝，45度脚后仰，把他从墙壁里拉出来。许七安散去金刚不败，高声问道：“道长，你的小友情况如何？受了些伤，性命无碍。”金莲道长朝钟离招了招手，道：“钟姑娘有带疗伤丹药吗？”钟离嗯一声，从麻布长袍里摸出一枚瓷瓶，乖巧地递给金莲道长。1日1粒，3日变成痊愈。金莲道长拔出目色，嗅了嗅，是品质绝佳的疗伤丹丸。司天坚真富有啊，贫道已经许多年没有前炼丹了。金莲道长羡慕地想着，俯身撬开丽娜的嘴，喂了一粒。许七安手持火把，屁颠颠地凑过来，端向着传说中的5号。她头发黑中带褐，末梢微卷，少女的身段宛如矫健的瓷豹，五官颇为精致，嘴唇薄薄的，鼻子俊挺，皮肤是健康的小麦色，很符合南疆小野妞的形象。长得不错，五官比大凤女子稍稍立体一点，是个漂亮的女网友。许七安点点头，挺满意的。确认5号没有大碍，许七安和楚元稹等人挥舞火把，打量着邪物的尸体。这是什么怪物？没啥文化的许七安心里说了一声：“卧槽，应该是镇墓兽。”博学多才的楚元稹解释道：“我看过相关记载，古人死后会在墓穴里放入异兽，让他们充当守护墓穴的侍卫。这类异兽的数量刚开始会很庞大，他们想要活下去，就只有靠吞噬同伴或腐尸果腹，直到慢慢死绝。”金莲道长补充道：“一代代繁衍下来，得阴气滋养，吞噬腐尸与墓穴的毒物，早已面目全非，与他们的祖先迥异。尸体有什么价值吗？”许七安问。金莲道长摇头：“钟离，他就交给你看管了，背好他。”许七安很现实地挪开目光，不再搭理邪物尸体，道：“你不要离我太远，不然我顾及不到你。离得太远，我隐形的翅膀护不到你。”金莲道长有些不放心这样的安排，毕竟5号已经受伤了，再让他跟着司天监的预言师，对他未免也太残忍了些。以这小子的气运，应该不会出大问题。金莲道长旋即看向劫后余生的后土帮，安抚了几句，而后道：“跟紧我们，带你们出去。”说完，示意许七安带路。一伙人持握火把，继续前行。病夫帮主望着高手们的背影，回忆起刚才的战斗，被剑的青山男子，想必就是天人之争的主角之一。佛门武僧好生厉害，赤手空拳打死了邪物。丽娜姑娘没有详细说她的身份，我原以为只是个帮手而已，谁想竟如此强大。那位6品的年轻武者看起来很平常，病夫帮主心说，在他看来，6品铜皮铁骨的武者抗作是理所应当的，因此许七安方才表现平平，没有太出彩的操作。至于那位披头散发的女子，古里古怪，没有出手，无法判断。想法分成间，病夫帮主听见身边的下属惊喜道：“走出迷宫了。”甬道的尽头是一座巨大的墓室，墓室中央摆着一具青铜棺椁，此外室内还有一些陪葬品，金银器皿、陶瓷、书籍等等。在漫长的岁月中，银子已经严重氧化，成蜡类状，黄金保存还算完好。至于书籍和布帛，几乎一碰就碎。这座墓并不是完全隔绝氧气啊。许七安扫了几眼，问道：“这里是主墓？”“不是，是偏室。”病夫帮主说道：“应该是众多拱卫主墓的偏室之一。”
后土帮的人兴奋地收集金银等值钱货物，对书籍等物视而不见。这并不是他们粗鄙，只认黄金，恰恰相反，后土帮是专业的，所以更加清楚，这样一座年代久远的古墓，书籍是带不出去的，他们早已朽烂。楚元稹对书有本能的热衷，随便翻了几本，书页脆得像是灰，轻轻用力就碎了。不过他也不是一无所获，至少知道棺椁里葬着什么人。这座墓不简单啊，是一位皇帝的墓，殉葬的是他的妃子。楚元稹道：现在怎么办？去主墓的话，可能会遇到危险；原路返回的话，则重新进入迷宫了。说着，看一眼许七安，我觉得后者比较稳妥。虽然很想知道这座墓的主人到底是什么身份，不过安全第一，安全第一。许七安点头，赞同楚状元的提议。除昏迷的丽娜和没有主见的钟离，天地会成员一致认为原路返回是正确选择。当即带领后土帮的杂鱼们返回了迷宫。前行了不知多久，许七安带着众人离开甬道，进入了一座偏室。怎么又回来了？病夫帮主皱眉。天地会众成员沉吟不语。再走一次。许七安看着金莲道长等人。好。楚元稹脸色凝重的点头。不知过了多久，许七安再次带着众人离开甬道，进入一座偏室。怎么又回来了？病夫帮主声音颤抖。后土帮的其他成员脸色随之变了，有些发白，眼神惶恐。再走一次。许七安吞了吞唾沫。好。楚元稹色声道。第三次，他们又来到这座偏室。盗墓小队死一般的寂静。许七安僵硬的扭动脖子，看向钟离。钟离摇摇头。金莲道长沉默许久，长叹道：进去吧，不进去的话，我们恐怕永远都走不出这座墓。许七安和楚元稹以及恒远目光交流，咬了咬牙，道好。接着他看向后土帮的众人，告诫道：进入主墓后，不要乱碰东西，不要乱说话，明白吗？盗墓贼们虽然贪婪，可也知道性命最重要，连连点头。这时穿肮脏白袍的公羊素看着钟离，说道：千万别在这里使用旺气术。这老头，许七安不动声色地端向他。钟离低着头啄了啄。这老头就是钱友口中说的野生术士。他似乎看出钟离也是术士，那么想必知道钟离是司天监的人了。毕竟野生术士如同大熊猫，异常珍惜，不可能在香城附近同时出现两位。许七安暗想，这座墓的主人不简单，看到一些不该看的东西就不好了。这是老头子多年来掘墓的心得。你们司天监的术士不屑干这种活计，缺了点经验。公羊素笑道。司天监的术士。后土帮的成员看向钟离，满脸愕然，像是被惊到了。原来是真人不露相，他竟然是司天监的术士。果然这种闷不吭声的人物往往才是核心人物之一。病夫帮主心说。他再看向许七安，愈发觉得此人地位最低。首先是武夫身份很难在这样的队伍里成为核心，其次刚才击杀邪物时，此人的作用就是盾牌，清晰直观地体现出了他的作用。钟离点点头，表示自己知道了。他绝对不会施展任何法术的，绝对不会参与任何战斗，这是一位成熟的预言师总结出来的经验。楚元稹沉默不语，目光时而审视许七安，时而打量金莲道长。许宁燕很奇怪，他绝非表面上那么简单。三次都走到这间偏室里，只有两个可能，要么许宁燕是故意的，要么有什么特殊原因让他不断的重返此处。许宁燕身上到底隐藏什么秘密？3号与云路书院亲戚冲销有关，3号是儒家弟子，而他堂兄身上竟还有另外的秘密。道长啊，道长，你藏得可真好。众人心情沉重地进入偏室，偏室的尽头是一条甬道，通往位置的深处。那个道长，要不您走前面，我还只是个孩子。许七安站在甬道口，望着前方的黑暗，有些踌躇。有感知到危险？金莲道长神色一肃，没有，就是有点怂，勾起了我儿时看恐怖片的心理阴影。许七安在心里回答，深吸一口气，举着火把进入甬道。甬道狭长，两侧石壁有人为开凿的痕迹，染着橘色的光辉。他们的脚步声回荡在寂静的甬道里，谁都没有说话，凸显出众人内心的紧张。甬道尽头是一扇高大的石门，紧闭着，尚未有人光顾。许七安停在石门前，双手按在门上，他尝试着发力，但又未真正用力，静默几秒，没有受到来自神觉的预警。收回手，朝金莲道长点头，没有危险。至少我没感知到。开门吧。金莲道长说。扎！声色沉重的摩擦声里，石门缓缓往后敞开，火把的光芒照入，只能照亮范围数丈距离，再往内光芒就被黑暗吞噬了。许七安看见火把暗淡了一下，忙说：再等等，里面没有空气。而后吩咐钟离，
有屁毒丹吗？给后土帮的兄弟们分一点。白袍肮脏的公羊诉说道。不必客气，我们服用过屁毒丹了。在外头等了1刻钟，许七安半只脚踏入墓室，既没有危险预警，火把也没有暗淡，这让他松了口气，道：我先打头阵，你们跟在身后，记住不要做多余的事。后土帮的成员们用力点头。到现在，不只是病夫帮主，连普通成员也看出许七安的低等地位。探路打头阵，危险当盾牌，武夫就是如此粗鄙。我这一波操作也算出尽风头了，作用最大，道长他们都要倚仗我。许七安嘴角微挑，同时许七安想起以前没有注意到的细节，金莲道长果然是残魂啊！我想起来了，桑伯案时我们潜入平远伯府，结果遭遇了被神书附身的横会，道长当时的操作是元神莽上去。当时我的文化水平不高，没觉得哪里不对，现在回想起来就很奇怪。法宝呢？法术呢？金丹呢？用元神莽上去，这就相当于脱下裤子，用肉做的枪和别人铁铸的枪硬拼，纯粹找死。可道长如果是残魂，一切就可以解释，甚至他喜欢上猫也能解释，反正人和猫都不是自己的肉身。不过残魂能活这么久，道门不愧是玩鬼专业户。虽然内心戏很丰富，但许七安没有忽略周遭环境里可能存在的危机。进入主墓后，5根火把驱散的大部分的黑暗，墓室内的场景一点点勾勒于众人眼前。主墓空间巨大，如果把它比作房间，许七安等人现在的位置是玄关，可即使是玄关，已经给人一种进入神庙的错觉。数人合抱的立柱支撑起看不见高度的穹顶，两边的墙壁距离初步估计有20丈，也就是说，这座主墓的宽度是20丈60米，深度未知，有待探索。按照墓穴的格局，中央必定是墓穴主人的棺椁，我建议先别过去，绕着墙壁摸索圈，估测出模式的大小，顺便看看能不能发现有价值的信息。病夫帮主走到金莲道长身边，建议道：老盗墓贼了，不过领队的是我呀，为什么不找我商量？许七安心里嘀咕，有理。金莲道长颔首。许七安带领着众人往左开始探索，谨慎移动，直到看见一幅巨大的壁画。文字出现前，壁画是用来记载事件的唯一方式，哪怕是现在也还流行着壁画记事的传统。许七安和楚元稹一前一后，高举火把照亮壁画。壁画的内容是一条可怕的巨蛇闯入了人类城市，它盘绕起来时身躯比城墙还高，它的瞳孔猩红发光，狰狞可怕。这时一位脚踏飞剑的道人从天而降，斩杀了巨蛇。城中的皇帝带领臣子们出来迎接道人，对他磕头跪拜。道人踩踏飞剑，凝于半空，俯瞰着下方的皇帝和臣子。这么大的蛇，是妖族？恒远皱眉。楚元稹摇摇头，表示自己不知道。他虽四处云游，但自从甲子荡妖后，大妖渐渐绝迹。而20年前的山海关战役倒是有妖族出现，但楚元稹当时还是孩童。至于许七安，他和大家一起看向金莲道长，确实有一些天赋异禀的妖族，体型庞大，但也不至于这么夸张。而且如果你们知道妖族物品的时候会凝聚妖丹，就不会认为壁画上这条蛇是妖族了。金莲道长负手而立，一副得道高人的风范。三人的想法各有不同。许七安想的是，原来五品妖族凝练的是妖丹，听到长话里的意思，凝练妖丹后体型会缩小，还是说妖族修行的路子并不是体型上的增长？楚元稹则在想，既然不是妖族，那这条蛇是什么？他心里隐约有个猜测。恒远的想法比较简单，这条蛇他打不过，是佛法暂时无法降服的妖孽。金莲道长没有卖关子，说道：体型庞大并不是好事，虽然会带来力量上的增长，但也会暴露很多破绽。这世间以体型庞大著称且实力强劲的是远古的神魔，不过远古神魔活跃的年代，人类还处在蒙昧时期，处在部落时代，所以壁画上这条蛇应该是远古神魔的血裔，并非真正的神魔。楚元稹微微点头，道长说的与他想的一样。即使如此，这道人能斩大蛇，实力恐怕非比寻常。楚状元道，整面墙壁就仿佛画卷，他们边说边走，看到了后续的内容。皇帝为了答谢道人，为他筑了高台，率文500官膜拜，这不就是我们之前看到的壁画吗？许七安道，群臣膜拜高台的画面与外头那幅壁画一模一样。接下来的壁画内容让众人大吃一惊，那面目模糊的道长挥剑斩杀了皇帝，然后穿上龙袍，戴上皇冠，他篡位了。这特么的是什么神展开？许七安瞠目结舌。楚元稹张了张嘴，同样被道长的举措震惊。金莲道长眉头紧锁，恒远大师皱眉道：如此高人应该不至于留恋权力，称帝对他而言有何意义？话音方落，许七安和楚元稹同时喝了一声，他们默契的相视一笑，知道对方和自己一样
想到了远景帝。再接下来，壁画描绘的内容变成了战争，黑甲军队和白甲军队厮杀，白甲军队后方是巨人般的皇帝那位篡位的道人，黑甲军队后方空空如也。皇帝的军队平定了叛乱，但他似乎并没有打算做个好皇帝。皇帝高举宝座，怀里坐着国体女人，身边围绕着同样一丝不挂的女人。再往后，男人和女人渐渐多了起来，无数对男男女女。这不就是我们在外头见到的那幅壁画吗？许七安说完，觉得自己这句话如此的熟悉。这幅壁画与外头那幅一样，只不过没有行气经络图。这幅壁画要传达的意思是，皇帝后来沉迷双修，成了道门双修术的狂热崇拜者，荒淫无道。不对，他本身就是道人，篡位当了皇帝。许七安脑海里诸多念头闪过，然后听见楚元稹低声道：“道长，这位皇帝与道门双修流派有莫大的渊源啊。”他真正想说的是，这道长会不会是那支流派的开宗祖师？楚状元还是很聪明的嘛，我也是这么想的。许七安一边点头，一边看向金莲道长。不知道。金莲道长的回答言简意赅。众人缓慢走着，继续看壁画。可能是上天也看不惯皇帝昏聩的行为，某一天忽然乌云大作，降下雷霆，劈死了他，皇帝驾崩了。道长篡位，荒淫无度，于是上天降下雷霆劈死了他，这未免也太勾懒了。病夫帮主摇摇头，给出评价。太勾懒的意思与戏剧性差不多，这个时代的戏曲普遍都在勾懒里。天地会成员的脸色极为古怪，因为他们联想到了更多的东西。许七安从理性的角度出发，分析道：奇怪，有些地方不符合逻辑。金莲和楚元稹等人知道许七安在破案方面有着异于常人的天赋，纷纷按捺住发散的思绪，聆听他说话。如果这座墓的主人是壁画里的皇帝，也就是道人，那么这幅壁画就很奇怪了。许七安沉声道：即使是我们大奉英明神武的陛下，也知道修改史书，遮掩自己的污点，而这壁画赤裸裸地画在这里，是讽刺。英明神武的陛下修改史书，遮掩自己的污点，许宁燕也太谨慎了吧，即使在这样的场合里，也不留下大不敬的把柄。楚元稹心说：天雷劈死了他，所以这座墓应该是臣子，后人修建，批判他不是很正常吗？恒远道：大师，您或许会为了仇人建墓，可别人未必会。许七安摇头说道：如果后人憎恨着他，那么便不会修建出如此规格的大墓，反之就不会画这样的壁画，除非壁画的内容无比真实。众人点头接受了他的说法。楚元稹沉声道：以道人的实力，等闲的雷霆劈不死他，这雷霆是不是还有别的寓意？这时金莲道长说话了，一字一句沉声道：是天劫。天劫。闻言，许七安等人看向金莲道长，这是一个陌生的词汇。金莲道长缓缓点头。在道门体系中，二品叫做渡劫，渡过天劫就可以成为一品的陆地神仙。呵呵，这可不是司天监预言师的天谴能比拟。上一代的人宗道手就是在天劫中灰飞烟灭。原来道门二品叫渡劫，一品叫陆地神仙。天地会众人颇为欣喜地记下来。许七安一拍脑袋道：我想起来了，道长你说过，那个该死的地宗道手就是渡劫失败，才被魔性反噬，堕落成妖道。当初杀死紫莲后，金莲道长夜里潜入许七安房间，与他有过一番坦诚不公的谈话。也就是说，这位皇帝是道门二品，而且是巅峰的二品，距离陆地神仙境只差一线。楚元稹说道。金莲道长忽然松了口气，死于天劫，灰飞烟灭，这座墓应该是衣冠冢，不会有太大的危险。其他人也松了口气。许七安颇为轻松地调侃道：道长过于笃定的判断往往会招来相反的后果，道长这家伙别乱插旗啊。在许七安的带领下，他们来到了主墓的另一侧，失望地发现并没有壁画。主墓周边的探索到此结束，许七安手持火把，带着众人绕到中心位置，看见了一条宽阔的黑色通道，这条通道笔直地通向最中央的高台，通道两边是浅浅的水坑，水质浑浊，两边都是蜡烛。许七安移动火把，橘色的光辉照到了通道边缘，每隔10步树立一个等人高的烛台，一直连绵到高台。烛台上有尚未燃尽的蜡烛，赤红如血，却又晶莹剔透，宛如红宝石一般。这似乎是东海红龙身上提炼出的油脂，这一根蜡烛能烧几十年不灭。金莲道长嗅了嗅，便识出蜡烛的材质。说话间，许七安和楚元稹点燃了蜡烛，一簇簇烛光静静燃烧，为宽阔的主墓带来更多的光明。许七安一边让人注意两侧的水池，防止水中藏着邪物，一边点亮通道边缘的烛台。火把无法维持太久，终将熄灭，得赶在它们燃尽前，用别的东西接替照明任务。临近高台，许七安忽然停了下来，因为通往高台的台阶上伫立着2列士卒，静静地注视着这群不速之客。妈的，
吓老子一跳。许七安骂骂咧咧地走过去，先侧耳聆听，确认没有心跳，接着观察这些干尸。只是干尸而已，大家不要胡乱触碰，跟在我身后。告诫了一句后，他涉级而上，踏过99阶，登上了高台。高台上的景物最先映入许七安眼里，中央摆放着一具巨大的青铜棺椁，高台的四角伫立着4道高大身影，这些身影手持各不相同的武器，无声地伫立着，伫立了数千年的岁月，屹立不倒。金莲道长看了一眼青铜棺椁，挪开目光，走到高台边缘，审视着最近的一具干尸。这具干尸穿着鱼鳞甲胄，手持紫金锤，戴着青铜面具，只露出一双眼睛。一片片鱼鳞甲胄用红线串联，每一片鱼鳞上都刻着古怪的符文，既写意又精美。这似乎是道门作品。楚元稹同样在观察干尸，不过他看的那具干尸手里拄着一柄锈迹斑斑的青铜剑。金莲道长看完4具干尸，观察过他们身上的甲胄，沉吟道：确实有道门痕迹，不过这种上古符文我只能猜测一二。西边那具主金，南北东分别主火、水、木、土呢？许七安问。金莲道长没有回答，而是看向摆在中央的青铜棺椁。中央主土。楚元稹低声道：这样的格局代表什么意思？是不是往生？野生术士公杨素望向了钟离。钟离点点头道：天地万物皆为五行幻化，古代人相信人死后葬于墓，墓在土，若能在墓中摆下5行阵，死者终有一天会从土中转生。众人听得津津有味，许七安却忽然脊背一凉，道：这不对啊，道长，你不是说死于天劫，灰飞烟灭，什么都没有了，那如何转生？这5行阵又有何用？金莲道长先是一愣，继而瞳孔微微缩，沉声道：走吧，主墓探索过去了，没必要多逗留。许七安点点头，正要宣布撤退，突然听见了青铜棺椁里传来叹息声：你来了。一股凉意从尾椎骨升起，直窜头皮，许七安咕噜一声吞咽了口吐沫，豁然扭头看向众人，却发现他们脸色虽然严肃，却并没有惶恐。金莲道长察觉到许七安无比难看的脸色，问道：你怎么了？我听见棺材里，许七安嘴唇嗫嚅几下，从牙缝里一字一句吐出：有人说话。一股凉意从众人尾椎骨窜起，头皮瞬间发麻。钟离缓缓打了个寒战，差点背不住丽娜。楚元稹脸色铁青，声音又低又急促：走，离开主墓，快点离开。这一刻，所有人都展现出了强烈的求生欲，没有废话，扭头就走。扎！这时众人听见了生涩且沉重的摩擦声从身后传来，那是青铜棺椁揭开的声音。青铜棺椁揭开的刹那，一股阴邪之气弥漫，主墓内气氛骤降，火把剧烈摇晃。正欲转身离去的众人浑身僵硬地停留在原地，不是他们想留，而是浑身血液宛如凝结，阴冷之气笼罩，仿佛身处极寒的环境里，躯干和血液都被冰封了。如果金莲道长是猫身的话，他现在已经炸毛了。哐当，身后传来棺盖落地的巨响，同一时间，背对着高台的众人看见下方的台阶，那一尊尊负甲的干尸守卫齐齐扭动脖子，违背骨骼结构的转动180度，正脸扭到了后背，无声无息地凝视着众人。这一幕过于惊悚诡异，巨大的恐惧在内心爆炸，后土帮的盗墓贼们露出了极度惊恐的表情。咔嚓咔嚓，许七安听见身旁不远处传来骨骼爆斗的声响，伫立在高台4角的假人也复苏了。他缓缓转动眼眶，去看同伴们的表情。楚元稹微微睁大眼睛，额头沁出豆大的汗珠，他后背的长剑时不时震颤几下，似乎想出鞘，但被无形的力量压制着。恒远大师脸部肌肉抽动，咀嚼肌凸起，卯足了劲想冲破无形力量的压制，恢复自由身。金莲道长胸部一起一伏，似在做某种吐纳，他最沉稳最冷静，眼里却有着决然之色。道长在憋大招吗？准备断尾求生，还是牺牲自己保护我们？许七安心里想着，眼珠子在眼眶中转动，看向了钟离。他背上的丽娜兀自昏迷，反而是在场最轻松的一个。至于倒霉的钟离，麻布长袍下的娇躯微微发抖，也不知道是他的锅还是我的锅，或许两者皆有。许七安苦中作乐地想。这时他脑海里自动浮现一幅画面，一只长满绿毛的手从青铜棺里探了出来，撑按在棺材边缘。棺椁里的人缓缓起身，是一位身穿黄袍的干尸，头顶戴着纯金打造的皇冠，脸部皮肤紧贴着骨骼，鼻子腐烂，只剩2个孔洞，眼球嵌在眼眶里，仿佛随时会掉落下来。神觉捕捉到这具干尸的刹那，许七安大脑宛如嵌入钢钉，疼得险些昏厥。画面随之破碎，棺材里躺着的果然是那位道人，渡劫失败的2品，难怪这么强大。许七安头皮有些麻。静默了几秒，第一声脚步声传来，那具干尸离开了青铜棺，正缓步朝众人走来。嗡嗡嗡，楚元稹背后的长剑剧烈抖动起来，
却始终无法出鞘。啪嗒，状元郎额头的汗珠终于滚落。恒远双目暴突，脸颊、额头青筋一根根凸起，浑身肌肉剧烈痉挛。可就算这样，他依旧没能冲破无形力量的压制。钟离像一只鹌鹑，浑身发抖，头越埋越低，骚臭味扑鼻而来。这是前头几个后土帮的成员吓得小便失禁了。但这并不怪他们，身处数千年前的古墓，邪物从棺材里出来，正缓缓从身后靠近他们。光想一想就让人脊背发凉，更何况这是真实发生的事。金莲道长闭了闭眼，重新睁开时，眼里一片清明，似乎已经下定了决心。就在这时，脚步声停止了，嘶哑低沉的声音传遍主墓的每一个空间，每一处角落。恭迎主公回归！甲片碰撞声连成一片，高台四角的干尸以及台阶上的干尸竟齐齐跪了下来，膜拜着人群中的某个人。那股阴邪可怕的气息迅速收敛，宛如退潮。众人愕然发现自身恢复了行动能力。别轻举妄动！金莲道长传音给众人，包括那些盗墓贼。咕噜，吞咽口水的声音不停响起，盗墓贼们双脚发颤，但没有失了理智。以往的经历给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让他们不至于像普通人一样心态崩溃，不管不顾的只想着逃跑，让事情更加糟糕。同时他们心里闪过一个念头，主公，主公是谁？看那具干尸的姿态，似乎那位主公就在我们之间。盗墓贼们，你看看我，我看看你，竭力在人群里寻找主公，谁能成为干尸的主公，这得是什么样的人物？而那人就在我们之中。病夫帮主下意识地看向了金莲道长，根据壁画的内容，这座墓穴的主人是一位道人，在场恰好有一位地宗的高人。结论就很简单了，这位老道长便是干尸的主公。他竟有此等身份，这么说来，这位地宗高人此番下墓，并不是专程援救我的。高手行事，岂是我这等江湖匹夫可以猜测？病夫帮主战战兢兢，野生术士公阳素惊疑不定地审视着金莲道长，察觉到两位首领异常的后土帮众人，立刻看向最符合高人风范的金莲道长，就觉得无比安心。天地会众人站得很近，因此一时间分不清这具穿黄袍的干尸跪的是谁。楚元稹出于思维惯性，先看了一眼金莲道长。金莲道长微微摇头，恒远是武僧，不是道门中人，自身天赋虽好，却没有太古怪之处。丽娜是南疆古族的人，与这座墓并无干系。司天监的钟姑娘可以直接排除。难道楚元稹豁然扭头，死死盯着许七安？他想起了队伍来到主墓的原因，正是许七安接连3次的巧合，他们才进了主墓。原来一切都不是偶尔，是有缘由的。许宁燕是这座大墓主人的主公。这个猜测在楚元稹脑海里浮现，一阵惊惧，身体竟莫名的站立起来。他在跪我，喊我主公。当事人的许七安能直观地察觉出干尸口中的主公是自己，巨大的错愕和茫然充斥了大脑，让他一时间不知该如何应对。有那么一瞬间，他差点脱口而出：为什么说我是主公？但理智让他闭嘴，因为眼前的情况无外乎2种：一，他真的是黄袍干尸的主公，身份可怕到难以想象；二，干尸因为某些原因认错了人。第一种可能性先不管，如果是第二种，是干尸认错了人，那么他贸然询问，身份必定会被揭破，到时候迎接他们的是团灭。想到这里，许七安强行压住了翻涌不息的情绪，面无表情地凝视着黄袍干尸，沉声道：做得不错。干尸脑袋埋得愈发低，见到这一幕的病夫帮主几乎呆住了，他缓缓瞪大眼睛，原来干尸口中的主公是那个6品武夫，而不是地宗的道长。他只是一个武夫啊！公阳素一时难掩心中的震撼，此刻他无比庆幸接触了这几位援兵后，他没有悄然开启望气术，否则自己恐怕当场死于非命，死因是看见了不该看的东西。后土帮的成员们屏住呼吸，傻傻地看着许七安。低着脑袋的干尸再次发出低沉的声音，带着些许疑惑：主公为何没有成仙？成仙。这句话像是一道惊雷，在所有人耳边炸响。实力低微的盗墓贼，修为高深的金莲道长，当然也包括许七安，内心同时掀起惊涛骇浪。只不过相比起失去表情管理能力的盗墓贼，许七安等人比较镇定，没有做出表情。许七安面无表情地盯着干尸，内心戏却在这一刻爆炸了。成仙，按照我的理解，成仙就是超越品级了吧，是和佛陀、古神、巫神一个等级的存在。这个黄袍干尸的主公到底是什么人物？至神墨之后，超越品级的存在总共也就那么几个。这座大墓的年代在2000年以上，2000多年里有人成仙了，不，也可能是成仙失败了，但干尸不知道。卧槽，下个墓也能碰到这种级别的存在，是钟离的锅吧？一定是他的锅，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回答？干尸低垂的脑袋，
那双随时要掉出眼眶的眼球动了动，似乎在审视着许七安。察觉到干尸打量的许七安，眸光骤然犀利，缓缓道：“你在叫我做事？”干尸惶恐地低下脑袋，身体微微发抖。主公恕罪，主公恕罪。说着，他解开黄袍，露出内里干瘪的肉身，胸口塌陷，肋骨轮廓一根根呈现在薄薄的皮肉下。此外，许七安注意到这具干尸的身体似乎曾经受过灼烧。噗！突然，干尸做了一个谁都没想到的动作，他抬起手掌刺入自己的胸膛，从里面挖出一个物件，不是心脏，而是一块色泽剔透的玉玺。主公可是为了这件玉玺而来？您当年把它留在我体内，嘱托我好生温养，我一直都妥善保管着，如今奉还给主公。干尸双手奉上玉玺，嘶哑低沉的开口：“而今是何年岁？”如今的中原王朝叫大凤。许七安淡淡道：“大凤。”干尸喃喃低语，谦卑问道：“我沉睡了多少年？我特么怎么知道？不如你先跟我走，我把你上交国家，让研究人员告诉你答案。”许七安心里疯狂吐槽，他脑子高速运转，并不主动回答干尸的问题，淡淡道：“时光于我等而言并无意义，不是吗？”漂亮的回答。金莲道长心里振奋地鼓励了一句：“许宁燕是真的稳。”他隐晦了给了许七安一个眼神，告诉他差不多了，想办法脱身。许七安 get 到了，边伸手拾取玉玺，边说道：“回去沉睡。”没有太多的话，一来是害怕多说多错，二来是他现在傲人社，身为主公，取回自己的东西，并不需要对下属解释。其实他并不想要玉玺，但看干尸的态度，这枚玉玺似乎很重要，不拿可能会让干尸起疑。玉玺质的坚硬，触感宛如暖玉。许七安不动声色地翻转玉玺，看见了底下刻着的字，只来得及记下寥寥几字。突然，玉玺化作了白色的沙粒，从他指缝间流逝，一股难以描述、难以言喻，宛如海潮的力量，通过手臂窜入许七安体内。他觉得体内的血液疯狂涌入大脑，造成强烈的眩晕，身体里仿佛有什么东西觉醒了。“你不是主公？”干尸豁然抬头，眼球里血光一点点迸射，嘶哑低声的声音在墓室里回荡，夹杂着强烈愤怒和杀意。“走！”金莲道长反应最快，大袖一挥，荡起一股狂风，后土帮的盗墓贼和楚元稹等人送下高台，飞向主墓的大门。与此同时，他抓住了许七安的肩膀，试图将他丢下去，自己留下来承受干尸的怒火。可是许七安抖动肩膀，震开了他的手，并将手掌按在他胸膛，低声道：“道长，带他们出去，我留下。”砰！掌心气机骤然爆发，金莲道长炮弹般的飞射出去。抛飞的过程中，金莲道长看见干尸掐住了许七安的脖颈，将他高高提起。高台四角的甲士挥舞着兵刃冲上去，要将这个假冒主公的蝼蚁碎尸万段。许七安，金莲道长喃喃道。金莲道长没再多看，落地后一脚踢回准备回身救人的恒远，喝道：“楚元稹，带恒远走。”其余人迅速撤出主墓。说罢，他回身荡起一阵狂风，将投掷而来的长矛震开，那些裹挟着阴气的长矛炸开，侵蚀着金莲道长的肉身。他脸色突然一白，肉身险些当场转化成阴雾。趁着这个间隙，后土帮的成员们随着楚元稹和钟离逃出了主墓，恒远被楚元稹偷袭封住经络，强行带走。金莲道长不再恋战，拖曳出一道残影，瞬间逃离。砰！主墓石门闭拢。“你不是主公，安敢攫取主公气运？”黄袍干尸高举双臂，将许七安提在半空，黑紫色的口腔里喷吐出森森阴气。整个墓室的气温骤降，高台石阶爬满了寒霜，格拉拉的声响里，通道两侧的水坑也凝结成冰。许七安眉心亮起金漆，迅速覆盖脸庞，并往下游走，但脖颈处被干尸掐着，阻断了金漆，让他无法覆盖体表，发动金刚不败之躯。卑微的蝼蚁，你敢窃取主公的气运，我要让你永世不得超生，吞你血肉，嚼你骨头，再将你的魂魄镇压在墓中，生生世世永受煎熬。黄袍干尸大怒，嘴角血肉裂开，露出一口尖锐交错的獠牙，接着一口咬在许七安脖颈。当！凿击钢铁的声音传出，能轻易咬碎金刚的牙齿没有刺穿许七安的血肉。不知何时，金漆突破了他手掌的桎梏，将脖颈染成灿灿金色。金漆迅速游走，覆盖许七安全身。一尊璀璨的宛如骄阳的金身出现，金色光辉照亮主墓每一处角落，宛如天神降临。小小邪物也敢在贫僧面前放肆。前半句话是许七安的声音，后半句话声线有了改变，明显出自另一人。宛如化身天神的许七安伸出手，一点点掰开黄袍干尸的手指。他完全可以用暴力打开，却选择用这种缓慢的示威般的手段。黄袍干尸的手臂微微颤抖，以他的力量竟不足以与对方决力。当！
黄袍干尸的另一只手刺在许七安胸膛，依旧无法突破金身防御。他手掌骤然握拳，改刺为打，在震耳欲聋的气机爆炸中，将许七安震飞出去。吼！黄袍干尸张开血盆大口，化作永远填不满的深沉漩涡。高台上的4名干尸被气旋扯住，跌跌撞撞地投入血盆大口。接着是台阶上的2列阴兵，一个个拔空而起，或被迫或自愿投入干尸嘴中。咔嚓咔嚓的咀嚼中，黄袍干尸体型随之膨胀，漆黑的指甲伸长，干瘪的血肉膨胀，一块块宛如甲胄的角质凸起，覆盖周身。头顶长出深绿色的硬棕，它变成了一个身高1丈的人形怪物。形貌大变的黄袍干尸站在高台，抬头看着浮于半空的灿灿金身，瓮声瓮气道：一个卑微的蝼蚁竟能攫取气运，原来体内藏着一位武夫。看来我沉睡得太久了，世间竟出现这等强大的肉身，是佛门金身。神书和尚回答：佛门。那怪物歪了歪头，凶厉的眸光审视着金身。哦，你不知道佛门，看来存在的年代过于久远。神书和尚淡淡道：很巧，我也讨厌佛门。半空中金色气浪一炸，它宛如陨石般砸了下来。砰！双方手掌互抵，于高台决力。这座屹立了无尽岁月的高台不断发出清脆的崩裂声，一道道裂缝蔓延游走，终于轰隆一声彻底坍塌。金身与干尸同时下坠，后者一个头锤撞在金身额头，撞得金光如碎屑般溅射，撞得金身头晕目眩。砰砰砰砰！干尸出拳快到残影，不断击打金身的胸膛、额头，打出一片片碎屑般的金光。金身钳住干尸的双手手腕，痛苦的声音：疼死我了，大师。接着他自问自答：这阴物颇为厉害，我开始反击。话音方落，干尸一个飞踢，将他踢上半空，金光化作一线远去，紧接着传来轰隆的撞击声，应该是撞到了墓室的穹顶，一块块碎石崩裂掉落。干尸站在废墟中，昂头望着穹顶，双膝下沉，摆出蓄力姿态。咻！凄厉的尖笑声里，金色陨石再次砸了下来。早做好准备的黄袍干尸朝天打出一拳，与俯冲的金身撞在一起。电光火石的沉寂后，地面的碎石和浊水逆卷上空，全境化作涟漪状的劲风，冲撞在墓室的4面石壁，石壁炸开一道又一道裂缝，巨石滚滚而落。黄袍干尸双脚深深陷入地底，金身趁机出拳，在闷雷般的拳劲里把他砸进坚硬的岩石里。大师，把他脑袋摘下来。许七安大声说。金身正欲上前，干尸血盆大嘴突然裂开，化作吞噬一切的漩涡，一缕缕金漆被他射入口中，灿灿金身瞬间暗淡。危急关头，金身招了招手，浑浊的污水中，黑金长刀破水而出，叮一声击撞在干尸的侧脸，撞得他脑袋微晃。金身趁机脱离了漩涡的覆盖范围，一个扫腿击打后脑勺，金光碎屑溅射，干尸后脑的角质甲胄崩裂。砰砰砰！鞭腿化作残影，不断击打干尸的后脑勺，打得气浪爆炸，角质不断瓦解崩裂。就在这时，许七安脑海里浮现一个画面，水中冲出一柄锈迹斑斑的古剑，袭击他的后心。没有犹豫，当即收回了踢出的鞭腿，朝侧面一个翻滚。下一刻，厉笑声响起，袭击落空的古剑被干尸握在手里。他依旧锈迹斑斑，但剑身散发的阴邪之气却让金身眉心剧跳。这是主公留下来的法器，在墓中吸收了无数年的阴气，最适合破你这刚至阳的护体神功。干尸声音低沉嘶哑，说话的同时，浑浊的污水里溢散出一缕缕漆黑的阴气，汇入他的身体，修复了崩裂的角质。怎么办？这座大墓建在风水宝地上，等于是天生的阵法。干尸占尽了地利，许七安的身体完全交给了神书和尚，但他的意识无比清晰，下意识地分析起来，思考如果是自己，该如何对付此邪物。神书和尚双手合十，大慈大悲的声音响起：放下屠刀，回头是岸。声音里蕴含着某种无法抗拒的力量。干尸握剑的手忽然颤抖，似乎拿不稳武器，他改为双手握剑，双臂颤抖。趁着对方抗拒的间隙里，金身腾空而去，漂浮于干尸上空，双手飞快结印，一道充满金属质感的万字在金身头顶凝聚，更多的万字凝聚而出，呈圆形阵列，中央是灿灿金身。金身闭上眼睛，双手结印还在继续，手势快的只看见残影。相应的，万字愈发璀璨，发出刺目的金色佛光，将墓室染上一层亮金色的光晕。突然，一切手印停止，归于何时。轰！空气发出沉闷的巨响，一道金色的光柱从万字阵列中爆射而出，笼罩黄袍干尸。嗤嗤，仿佛水倒在沸腾的油锅里，黑色的青烟冒出，深陷金光的干尸发出了凄厉的咆哮声。金光散去之前，神书和尚悠然道：戒嗔戒怒止干戈。金色光柱散去，干尸浑身遍布灼烧痕迹，
角质崩裂，露出漆黑血肉，但他却没有丝毫愤怒和杀意，甚至不想再继续动手，只想息事宁人，和气生财。神书和尚就没有这种念头，从天而降，给了他一招摸头杀。掌心按在头顶，在气机砰的爆炸声里，干尸头顶的印宗炸碎，角质炸碎，露出了黑色的宛如心脏般搏动的大脑。这一瞬间，干尸眼里恢复了清明，摆脱施加在身的禁锢。咔咔，头骨在极端事件内再生，伸手一握，握住了破水而出的青铜剑，剑势反撩，噗！这把据说干尸主公遗留的青铜剑，轻易斩破了神书的金刚不坏，于胸口留下入骨伤痕。流淌出来的不是金色或红色的鲜血，而是漆黑如墨的液体。中毒了。许七安心里一沉，感觉大脑一阵阵眩晕。两具强大的肉身在空旷的墓室里厮杀，打得碎石滚滚，打得浊浪排空，打得整座墓穴都在摇晃，在颤抖。过程中，神书和尚以佛法消耗干尸的阴气，而干尸则以青铜剑侵蚀神书和尚的精神。不同的是，这里是干尸的主场，阴气浓重的地底墓穴，而神书和尚则是空中楼阁的状态，得不到补充。你不是我的对手，为何不逃？干尸一剑刺入金身胸膛，发出闷雷般的说话声。你既已经苏醒，不杀你，周边生灵无法幸免。神书和尚回答：我不愿毁了这座墓，还主公气运，我便放你们走。还不了。神书和尚遗憾摇头：那就去死吧。正要搅碎眼前敌人的五脏六腑，突然空旷的墓室里传来了肋骨声，砰砰砰砰砰砰，肋骨声越来越剧烈，频率越来越快，越来越快。干尸忽然感觉到了手臂的颤抖，原来那剧烈跳动的是对手的心脏。当心跳达到某个节点时，一道火焰般的魔纹从眉心浮现，燃烧起漆黑的火焰。许七安身躯开始膨胀，健康的古铜色肌肤转化为深黑色，一条条可怕的青色血管突出，似乎要撑爆皮肤。短短几秒，他从一个人类变成了类人形的怪物。这个怪物缓缓舒展身姿，体内发出咔咔的声响，他扬起脸，露出陶醉之色。舒服啊。他抬起漆黑的手，握住剑身，轻轻捏碎。卧槽，我都快忘记神书和尚的原身了。见到这一幕的许七安心里一凛。一直以来，神书和尚在他面前都是在温和的高僧形象，渐渐的，他都忘记当初横会被附身时宛如恶魔的形象，忘记那只漆黑可怕的断手充满了邪意和恐怖。其实我并不想现出不灭之躯，那样对我来说消耗实在太大，需要不停地吞噬生灵血肉来弥补自身。但我讨厌杀戮，无比的讨厌。神书和尚淡淡道，他目光冷淡地看着干尸，眼里饱含威严，仿佛远古的君王苏醒了。冷漠、自信、睥睨天下，你到底是什么人？不，你是什么怪物？见到这一幕的干尸露出了极具惊恐的表情，色厉内荏的咆哮。回答他的是神书和尚的手掌缓缓按向他头顶，干尸迅速暴退，不甘心束手待毙。但神书和尚仿佛无视了距离，手掌依旧缓慢，却不可阻止地按在了长满粗硬鬃毛的头顶，无声吐力。砰！气机的闷响里，干尸双眼一瞬间呆滞，邪异的身躯绵软，似乎失去骨骼的支撑，颓然倒地。主公，我不能再等你了。干尸艰难开口，充满了不甘。神书和尚指尖逼出一粒精血，俯身在干尸额头画了一个逆向的万字，金光一闪而逝，沉淀入干尸体内，让他再无法动弹。感受到体内的变化，知道自己被封印的干尸露出茫然之色，低沉喝问：为何不杀我？神书和尚再难维持不灭之躯，火焰魔纹消散，漆黑褪去，恢复了许七安的模样。整个过程只有短短10余秒。神书和尚温和道：杀你有什么难？你只是一句一退罢。你的主公是谁？冲出墓室，穿过甬道，重返迷宫。身后的没有阴兵追来的动静，这让众人如释重负。楚元稹心情沉重地解开了恒远的经罗。砰！魁梧和尚砂锅大的拳头砸在楚元稹脸上，揍完人，他一声不吭地转身，打算返回主墓。金莲道长拦住他，沉声道：回去送死。恒远面无表情，低声说：让开。金莲道长脸色惨白如死人，眼神浑浊，状态很不对劲，摇头道：我们已经进入迷宫，你走不回去了。恒远用力握拳，手背的青筋凸起，色声道：为什么要带我出来？我欠他一条命，我欠他一条命啊。声音渐渐从艰涩到哽咽。谁都没有想到，这个硬汉风格的武僧竟然眼圈通红。道长，你不应该带他来的。恒远缓缓摇头。加入天地会时，我们答应过你要互帮互助，可是这和许大人没有关系，他不是我们天地会的人，你不应该找他帮忙，他总是这样，危机关头永远都是先顾及别人，舍己为人。
但你不能把他的善良当成义务。现在5号找到了，天地会的成员一个没少，可是我们又有什么脸面回去呢？金莲道长，我对你很失望，非常失望。在京城时，通过的书碎片得知许七安战死在云州，恒远当时正手捻佛珠打坐，捏碎了陪伴他10几年的佛珠。可那次毕竟是远在云州的事，除了悲伤，他无能为力。这一次不同，他亲身参与了此事，亲眼目睹了大家抛弃许七安逃命，巨大的悲伤和愤怒充斥了他的胸膛，让恒远产生了自我怀疑，对同伴产生了怀疑。金莲道长欲言又止，有心辩解，但想到许七安最后推自己那一掌，他保持了沉默。楚元稹颓然地看着争执的两人，青山仗剑走江湖的义气荡然无存，更像一条丧家之犬。许七安独自留在墓中断后的画面在他脑海里不断闪过。虽然与许七安相识不久，但他非常欣赏这个银罗，早在认识他之前，便在天地会内部的传书中对此人有了颇深的了解。恒远说他是心地善良的人，1号说他是风流好色之人，李妙珍说他是小节不顾大节不失的侠士。而在楚元稹自己看来，许七安是一个值得结交的好友，他的品性和道德值得肯定。楚元稹觉得此次回京最大的收获就是揭示了许七安一个既有趣又值得欣赏的朋友。这样一个人为了救大家，义无反顾地留了下来。真相是你会做出的事啊，你让我们怎么向3号交代？楚元稹眼眶发热，视线渐渐模糊。他对我有救命之恩，我说过要报答他。说着说着，恒远面目忽然狰狞起来，喃喃自语：我还有什么脸活下去？我还有什么脸活下去？不好，他佛心要崩了。金莲脸色微变，指尖点在恒远眉心，为他抚平狂躁的意念，让元神得以平静。恒远的眼神恢复几分清明，粗暴地打开了金莲道长的手。恒远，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金莲道长喝道：其实许七安他是……正要告诉他，许宁燕就是3号，是地书碎片持有者，是天地会成员。就在这时，整座地宫忽然颤抖起来，穹顶不断砸下大石。金莲道长声音戛然而止，皱眉抬头，地宫要塌陷了。整座地宫不知为何处在随时坍塌的边缘。钟离忽然说：地宫出了问题，阵法自行破解，我们可以出去了。接着他把背上的丽娜交给恒远，你帮我背他，带他出去。又一块巨石滚落下来，笔直地砸向钟离和丽娜。小心！救人的念头压过了悲伤情绪，恒远把2个姑娘拉拽开，顺势接过5号，低声道：好，我会带他离开。钟姑娘厄运缠身，在地宫坍塌的情况下，确实不宜再背着5号。众人一路奔逃，果然没有再迷失方向，于石块不断坠落的环境中，回到了连接盗洞的那间墓室。感觉完成了任务的恒远吐出一口气，停下脚步，回身一看，发现钟离没有跟上来。他回去了。恒远僵在原地，突然感到一股锥心般的难受。一退，听到神书和尚的话，许七安愣了愣，旋即想到诸多细节。从壁画来看，这座墓的主人分明是那位道人，可卿潼关国里出来的却是一位下属自居的黄袍干尸。黄袍加身，一个下属怎么敢穿黄袍呢？这一点就很可疑。另外，干尸身上多有烧灼的痕迹，符合遭雷劈的经历。以上种种细节，在神书和尚道破干尸身份后，通通得到了解释。这具尸体是那位道长渡劫失败遗留下来的救身躯。那他本人呢？本人是渡劫成功，踏入一品境界，还是夺舍了其他身躯？许七安思绪不可遏制地转移到道长本身，旋即想到一个不对劲的地方。金莲道长说过，2品渡劫期成功了会所嫩模，不对，成功了便是陆地神仙，失败了化作灰灰。而这道人能留下躯壳，是通过某种办法规避了灰飞烟灭的结局，还是金莲道长段位太低，知识有限，把天劫夸张化？你想套取我主公的信息？干尸狰狞丑陋的面庞露出不屑的表情。干尸的语言和如今的大凤官话很像，细微处的发音又有所区别。人族自古占据中原，历史虽有断层，但人族一直存在，语言变化不是太大。这家伙对自己的前身很忠心啊，也是，毕竟是一个肉体的前任和现任。许七安心说。神书和尚温和道：道门中人渐修，需要借气运修行，即使你不说，贫僧也能猜到那个道人的根脚。人宗，那道长是人宗出身。我说怎么壁画内容有那么强的既视感，这就能解释道人为何要杀皇帝篡位。可惜骆玉衡不是男儿身，不然元景帝许七安颇为遗憾地想。干尸沉默了一下，没有反驳。以你的位格，确实不难看出。神书和尚点点头。你不想知道自己主公的下落，我们可以交换一下信息。这一次干尸没有犹豫。好，谈判的技巧就是要抓住对方想要的东西，只要有需求就有谈判的余地。许七安一边丰富自己的内心戏，一边聆听2位大佬的交谈。
他是什么朝代的人物？神书和尚问道。大梁王朝。大梁王朝，你知道吗？神书和尚皱了皱眉，最后一句是问许七安的。接着他自问自答，口中传来许七安的声音：大师，我只是个粗鄙的武夫，不是儒家弟子，我连大凤的史书都没看过，我只是个武夫，你不能让我承受这个体系不该有的压力。许七安幽默地吐了个槽，看你们的样子，我沉睡的似乎过于久远。干尸喉咙里吐出嘶哑低沉的声音，让人觉得他的声线已经腐烂。大梁王朝时期是神魔绝迹后数万年，那时诸国割据中原，神魔残留的血液仍在九州大地肆虐，不过已是余烬之势，难成大器。除了人族之外，妖族势力也不容小觑，不过正如人族群雄割据，妖族同样以部落族群为核心，彼此虽有联合，总体却是一盘散沙。只有在与人族展开大战之时，妖族各部才会团结。神魔之后是人族与妖族争霸，这段历史维持了多久？我怎么感觉这个世界的历史乱七八糟的，有太多无法考证的过去。楚元稹这样的状元也不认识壁画上的服饰，这个世界需要一个司马迁啊！许七安于心底嘀咕。神魔是怎么陨落的？许七安强势战线，把账号的所有权暂时夺了回来。干尸摇摇头，好吧，历史断层太多，没有形成完善的文化体系，这些破事估计永远也不会浮出水面。除非去南疆的极渊里问一问古神。许七安继续问道。神魔是什么品级？品级？干尸反问。哦，现在的九品道一品是儒家圣人提出的概念，并亲自划分的品级。这座墓穴的主人在更早之前的年代。许七安恍然，改口道。什么实力？你这个问题太含糊了，我无法回答。每一尊神魔战力都不同，无法一概而论。最强大的神魔永生不死，足以毁天灭地。干尸摇头。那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最强大的神魔拥有超越品级的实力？许七安陷入沉思，没有说话。神书和尚顺势接管账号，问道：你存在的年代里，具备最巅峰神魔位格的强者有多少？神魔绝迹之后，再无人能达到巅峰神魔的位格，唯一幸存下来的古神便是当时至强者。干尸回答。闻言，许七安愣了愣一下，这么看来，神魔绝迹的原因是个大坑啊，并非人族和妖族灭了神魔。另外，那位道人生存在超越品级的强者断代的岁月。神书和尚皱了皱眉头。道尊呢？听到这句话，许七安玄即意识到不对劲，怎么会没有其他超越品级的存在呢？干尸不知道佛门，说明他存在的年代里，佛陀还没证道。巫神也是同样的道理。可是，既然有了篡位的道人，那肯定在道尊之后，毕竟道尊是道门的开创者。道尊不就是超越品级的存在吗？怎么可能只有古神一位超越品级的生灵？什么道尊？干尸语气茫然。许七安一时间说不出话来，脑子处在懵逼状态。他竟不知道尊，他竟不知道尊。修道之人竟连道尊都不知道，这怎么可能？道门的开宗祖师你都不认识？许七安声音低沉地问出这个问题。道门？干尸想了想，说道：我并没有听说过，应该是大梁之后出现的势力吧。没听说过道门，但壁画里那位道人却是真实存在，也就是说，当时很可能还没有道门这个概念，但连道尊都没听说过，这就很不合理。许七安旋即想到了魏渊关于武夫体系的描述，他并不是一蹴而就，从无到有，而是一代代修历的武者，靠自身的智慧和天赋不断摸索，不断开创，无尽岁月后才形成了如今的武夫体系。那有没有可能道尊并不是道门的开创者，当时有一个笼统的体系，大家都在走这条路，最后是道尊级大成者成功超越品级，成为仙神级别，之后才有了道门。我记得以前在暗读库查阅道门三宗的典籍时，上面记载过道尊出生年代不详，无法考证，这符合历史断层现象。可惜啊，当时没有儒家，没人会修书，关于道尊级大成者的假设很难验证。许七安遗憾地想着，听见神书和尚说道：说说你自己的事。主公渡劫失败后，阳神退去了旧身，他点化了残留在旧身里的残魂，并采集游历在世间的魂魄，补完了残魂，于是我就诞生了。后来他修了这座大墓，将凝聚大梁国运的玉玺交由我，让我好生看管，有朝一日他会回来取走。可是无数岁月过去，他再也没有回来，直到你们进入墓穴。干尸看着许七安，带着些许被欺骗的愤怒。你身上的气运与当时的主公一模一样，我才将你错认成了他。难道不是每一位帝王都身负气运？许七安问道。干尸冷笑道：我若知道，便不会错认。许七安口中发出神书和尚的声音。帝王身负气运，然气运并不属于他，而是属于王朝，因此帝王可以更换。你不一样，你身负的是被炼化过的气运，独属于你。那位道人想必也是如此，因此他
才将你认成道人。被炼化过的气运，许七安心里一沉。回答完许七安的问题，神书继续道：而今人族正统是大凤王朝，距离你那个年代恐怕有万年以上。至于你主公的下落，贫僧可以告诉你，大梁之后具备巅峰神魔位格的存在有古神、巫神、佛陀、道尊、儒家圣人，其中儒家圣人陨落，道尊一气化三清后不知所踪，其他几位都出了点问题。这里面又涉及到我始终想不明白的一个点，儒家圣人怎么可能只活82岁？还有什么叫其他几位都出了点问题？这句话细思极恐啊！许七安感觉自己大脑有点不堪重负，吸收的信息太多太杂太高端了，强行去分析脑壳就很疼。这其中有没有你的主公，你自己去想。如果没有，那他要么已经陨落，要么还在序里。如果有，他为何不回来找你？这些贫僧也不知道。干尸盯着他问道：这其中难道就没有你吗？神书和尚摇头，而后说道：贫僧给你2个选择，一，我现在便灭了你；二，你留在墓中继续等待。而这一次你无法再沉睡，将忍受着孤独和寂寞，没有尽头我选择继续等待，这是我的使命。干尸低声道：也是我存在的意义。真是一个好八公啊！许七安都有些感动了，然后就听神书和尚说，10年之内他会回来还你气运。好，干尸点头。What are you doing？ 许七安脸色突然僵住。这时他耳廓一动，听见了奇怪的脚步声，那脚步声落地的轻重不同，来的人似乎是个瘸子。来人了！神书和尚皱了皱眉，沉声道：我要继续沉睡了，否则无法控制自己吞食的欲望。别担心我，你吸食的气运越多，对我也有好处。声音渐渐不可闻，消失不见。一轻一重的脚步声靠近，早已化作废墟的主墓口慢慢探出一个披头散发的脑袋，小心翼翼地往里边打量。看什么看？许七安大喝一声，他顿时吓了一跳，脑袋缩得飞快，躲了回去。过了几秒，脑瓜又探出来，很小心谨慎。这一次许七安直接就在他面前了。钟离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许七安知道他不敢用望气数窥探，于是故意吓唬他，阴恻恻道：正好饿了，小丫头细皮嫩肉，嘿嘿嘿。钟离一哆嗦，拖着一条腿往后爬，像是受惊的小兔。你腿怎么了？许七安皱眉，用正常语调问道。钟离仰起头，藏在秀发里的眸子盯着他片刻。你没死呀？没被夺舍？语气里有些雀跃。我有大气运护身，死不掉。许七安盯着他的腿。你回来干嘛？回来找你。钟离说完，委屈地低下头。路上被石头砸断腿了，我还能说什么呢？这是预言师的基操了。默然几秒，许七安道：行吧，那我们一起回去。钟离松了口气，没挨骂，于是一撅一拐地跟在许七安身后，与他一起返回。他的腿有些扭曲，裤管里沁出嫣红的鲜血。为了追上许七安，他只能努力地蹦跳，这愈发加重了伤势。前头的许七安突然停下来，问道：痛不痛？他小声地应了一下。这就是没脑子的代价。许七安骂了一声，折返回来，蹲在地上。我背你出去吧。钟离挪了过来，张开双手正要扑上去，许七安突然站了起来，脑袋砰一声顶在钟离下颌，顶得他惨叫一声，仰头摔倒。绝了！许七安心说。他把可怜的武师姐打横抱起，边往外走边愧疚解释：我刚才想的是，如果背你的话，可能头顶又会砸石头，把你脑袋炸烂。钟离舌头破了，说话含糊不清。戏我倒没。许七安点点头。所以刚才突然起身打算抱你。钟离：戏我倒没。许七安嗤笑：你是真倒霉。钟离羞愧地把脸埋在他臂弯里。墓穴的干尸被我解决了，我敢留下，自然是有后招的。我有逼数，但你就没有了，自己多倒霉不清楚。马许七安把话题拉回来，告诫道：下次再有这种事，只管自己逃，别到时候我没死，你先死了，我不放心你。他说：滚犊子，你又不是我媳妇，咸吃萝卜淡操心。许七安呸道：我可是要当驸马的人。黄昏，夕阳西下，盗洞里钻出一个又一个后土帮的成员，总共13人，加上天地会成员是16人。终于出来了，恍如隔世，差一点以为要死在里面，可惜捞上来的东西有限。盗墓贼们心情激动，有的虚脱般的坐在地上，享受着劫后余生的喜悦，有的则清点墓中带出的财物，感慨这次行动的性价比过低。天地会众人心情沉重，脸上没有笑容。恒源把丽娜轻轻放在地上，木然地望着盗洞，低声说：贫僧连一个女子都不如。他竟然坐了几秒，双手合十，悲痛大哭，伤心程度竟不比一手带大的恒慧死去弱。
恒远怕是要流星劫了，往后到了高品，这就是他心境最大的破绽。楚元整张了张嘴，本想安慰，却说不出话来。他也需要静一静，需要一点时间来平复悲伤。恒远屡受许宁燕大恩，偏在这种生死关头胆怯逃脱，此事对恒远的打击难以想象。他虽然不曾受许宁燕恩情，却将他视作可以交心的朋友。许宁燕卒于地底墓穴，他心里悲痛万分。不应该的，不应该的，他是身负大气运之人，不应该陨落在这里。金莲道长罕见地露出颓废之色，与他向来保持的高人形象对比鲜明。心里虽这么想，但也知道所谓大气运之人并非真的不死不灭，尤其在触及高品级的情况下，这样一位身负气运之人折损在这里，是在预示着我必将身死道消吗？金莲道长怅然若失。道长。这时后土帮的病夫帮主走了过来，他显得愈发憔悴，眼眶深陷，气血虚浮，一双浑浊的眸子迸发出亮光。请道长告诉我们恩人的大名。后土帮虽然是掘墓的窃贼，江湖下九流，但我们一样懂得知恩图报。恩人已经逝去，我们这辈子都无法报答，只想为他立长生碑。从今往后，后土帮所有成员一定日日祭拜，永志不忘。前有热泪盈眶，抹着眼睛哭道：求道长告诉恩人大名。求道长告知恩人大名。后土帮众成员激动道：许七安，他叫许七安，是京城打更人衙门的银罗。金莲道长叹息道，而后告诉他们名字怎么写。许七安。后土帮众人默默记下这个名字。就在这时，金莲道长、恒远、楚元稹突然僵住，他们捕捉到了极细微的脚步声从道口里传出去。有个几秒的沉默，然后恒远抓起丽娜甩向后土帮众人，低声咆哮：走，快走！金莲道长和楚元稹后退一段距离，与恒远形成品字形，面朝道洞。老道士沉声道：迅速离开，能走多远走多远。墓穴里的怪物出来了，恒远毫不畏惧，反而露出了解托般的神色，无比轻松的语气：阿弥陀佛，这一次贫僧不会再走了。我还没参与天人之争呢。楚元稹嘀咕一声，手伸到背后，握住了那柄从未出鞘过的剑。后土帮众脸色大变，吓得魂飞魄散，连滚带爬的逃窜。一时间竟没人去管昏迷的丽娜。这群狗娘养的东西！病夫帮主心里怒骂，忍着强烈的恐惧折返，试图带走丽娜。他抓住丽娜的双手，一边俯身把她往肩上扛，一边抬头看向道口，祈祷着那位可怕的阴尸千万不要此时出来。然后他看见了一个光秃秃的大卤蛋，这颗大卤蛋低垂着，缓缓走了出来，背上趴着一个披头散发的麻布长袍姑娘，两者形成鲜明对比，让人忍不住去想，为什么不把头发分她一点？病夫帮主愣住了，保持着俯身的姿势，手里还拽着丽娜的手腕，呆呆地看着出来的一男一女。直面盗洞的三人也如他一般呆若木鸡，场面一时间陷入死寂。楚元稹喃喃道：是他本人吗？福原变得更加浑厚了，坚正屏蔽天机的法术失效了。他是怎么从干尸手中逃脱的？各种念头在金莲道长脑海里闪过，表情却颇为木讷地说道：应该是他。这时许七安扬起一个笑脸：大家都出来了呀，真好。边说着边拖了拖钟离的臀儿，把它往上颠。甬道狭窄，无法提供公主抱需要的空间，只能换成背。许大人。沐浴在黄昏的阳光里，恒源只觉得世间是如此的美好，善有善报，佛法无量。他极力克制自己的情绪，微微颤抖的双手合十，眼眶通红，低头念诵佛号。恩公，恩公，原来你没死，真是太好了。脚底抹油的前友看见许七安安然无恙的出来，顿时狂喜，脚底再一抹油，狂奔回来。这人虽然谨慎小心又怕死，但秉性还行。恩公福大命大，太好了，真是太好了。后土帮的成员随之返回，满脸喜悦。许七安被他们夸得有些不好意思，心说要不是受到气运刺激，神书和尚醒过来，我当时可能就真的逃走了。玉玺化作白沙，气运灌入他体内，那时许七安察觉体内有什么苏醒，那是神书和尚的断手。原本沉寂的断手，首次真切的让许七安感觉到他的存在，有了底气，他才敢留下来断后，否则就只能祈祷跑得比队友快。毕竟在遇到熊的时候，和你竞争的不是熊，而是你队友。城外，距离南边山脉极远的山谷里，溪流边，许七安接过前友递来的水。他是从溪流里填装的水，也不知道喝了会不会拉肚子，全是细菌。许七安心里想着，吨吨吨的一口喝光。探索古墓花了一整天，最后与 BOSS 大战，体力耗损巨大，急需补充水分。丽娜被丢在一旁，呼呼大睡中，离孤零零地坐在溪边，处理自己的伤势。术士体系不擅长战斗，体魄无法与武夫这种完善自身的体系相比。好在术士人人都是大国手，玄狐就是溜的一批，这点伤钟离自己就能搞定，不影响许七安在旁吹牛皮。当时我啥都没想，只想着大家赶紧走，
一切危险由我来挡。许七安说的唾沫飞溅，让一众后土帮成员感动得无以复加。再回想自己怕死逃命的行为，一个个的羞愧得无地自容。私底下，许七安告诉金莲道长等人传音解释，监正在我体内留了后手，至于是什么，我不能说。监正竟在他身上留了后手，果然，我预料的没错，许宁燕是监正的重要棋子。如今看来，这颗棋子的重要性非同寻常啊！金莲道长恍然且释然的颔首，难怪司天监的钟离姑娘会跟着他。楚元稹看了眼远处，钟离瘦削的背影露出了恍然之色。此外，他联想到了更多的细节，比如监正为何钦点他为代表与佛门斗法，又比如金莲道长为何对许七安如此看重且厚爱，还有刚才在迷宫带路时展现出的细节，一切种种都预示着许七安此人绝不简单，背后隐藏着难以想象的秘密。有点意思。恒远念头相对纯粹，在他看来，许宁燕是好人，许宁燕没有死，所以世界暂时还是美好的。可惜我没机会修行金刚不败，距离三品遥遥无期。恒远心里感慨。吹完牛皮，许七安目光挪向后土帮里的那位野生术士，头发花白，年约50，穿着肮脏长袍的老者。这位前辈如何称呼？不敢当前辈二字，老朽复姓公羊，单名素。野生老术士摆摆手，前辈是怎么发现这座墓的？许七安问道。根据前有所说，南山底下这座大墓是精通风水的术士肩负帮主公羊素发现。这就很奇怪，这座墓埋在那里数千年，不，上万年，怎么偏偏在这个时候被发掘？那座墓并不是我发现的，而是我老师发现的。我们这一脉的术士几乎断绝了晋升的可能，大部分止于五品。至于原因，公羊素摇头道：体系里的隐秘不便透露。不就是需要依附朝廷吗？我早就知道了。许七安暗暗撇嘴，没打断他，继续听着。人总得吃饭嘛，谋生的手段就那么几种，最挣钱的行当，嘿嘿，无外乎发死人财。我自幼跟着老师游历九州，足迹踏遍天下河山，每遇到一个风水宝地，我们就会记录下来，将来寻机会挖掘。有墓就发一笔横财，没墓就介绍给富户。这座墓是我老师年轻时发现的，便记录了下来。不过我老师不热衷掘墓，说此事有违天和，迟早遭天谴。谁成想还真给这老东西说中了，这次要没恩公出手，老朽怕是永眠地底了。我也没能力判断你说的是真是假，作为术士，旺气术对你根本没用。这件事的契机是5号，不是我。知道我是天地会成员的存在，寥寥无几，而且还得满足一个条件，那就是知道5号行踪，这就排除了人为安排的可能。哎，我都快得监正应激障碍症了。许七安心里感慨，而后联想到云州遇到的神秘术士，忍不住暗骂一声：术士真他娘的全员老银币。高品术士。楚采薇这种脑子不太聪明的女子，绝对是选错体系了。钟离也是，不过这么说对钟离有点不尊重，毕竟他虽然倒霉可怜，没啥主见，但智商明显要比采薇高一个层次。收拢思绪，他故作好奇地问：公羊前辈，你们这一脉的术士祖师爷是谁？公羊素定定地看着他，摇头道：不知道。这就是谎话了，表情特征太明显。许七安佯装茫然，疑惑道：难道不是初代监正吗？公羊素面色如常道：术士起源便是初代监正，至于我这一脉的祖师是谁，老朽便不知了，应该是500年前脱离司天监的某一派吧。许七安云淡风轻的语气。公羊素脸色狂变，他张了张嘴，喉结滚动。许公子，借一步说话。我硬盘都没了，怎么借一步？许七安心里吐槽，微笑着起身，顺着细流往下走。公羊素沉默地跟上，脚底踩着鹅卵石，一直走出100米开外，许七安才停下来，因为这个距离可以确保他们的谈话不被金莲道长等人偷听。大家朋友归朋友，我不能把术士体系的秘密透露给你们，除非你给钱。跟在身后的脚步声停下来，公羊素死死盯着许七安，脸色严肃，试探道：许公子还知道些什么？我还知道当年武宗皇帝能篡位成功，是因为与佛门结盟，佛门助他杀掉了初代监正。许七安回过身，目光灼灼地望着他。你竟连这也知道？你究竟是什么人？身边跟着一位预言师，又能从古墓邪师手中脱身。我是谁你不必知道，我只问你，如今的监正在当年扮演了什么角色？许七安开门见山，问出困扰自己已久的疑惑。这不是很明显的事情吗？若没有高品术士里应外合，佛门想杀1品的术士，岂有那么简单？公羊素冷笑道，他的眼神和表情里带着不屑和鄙夷。许七安知道那不是针对佛门，而是当代监正。我猜的没错，监正当年确实做了2、5载，所以才换来了如今的地位。许七安叹息一声，心里很不舒服。他没有道德洁癖，但对于这种弑师的行为，本能的感到厌恶，无法接受。
所以如今流落江湖的术士都是当年初代监正死后分裂出去的。许七安没有露出表情破绽，沉稳地问道：当年从司天监分裂出去的术士共有6支，分别是初代监正的6位弟子。我这一脉的祖师爷是初代监正的4弟子，品级为4品阵法师。许七安忙问道：你和其他5支术士流派还有联络吗？他们现在如何？公羊素摇摇头，各奔天涯，哪还有什么联络？再说为什么要联络，组成秘密组织对抗司天监？他苦笑一声，术士体系需要依附王朝，越到高品越是如此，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这6支术士会没落的原因。这不对啊，我在云州遇到的绝对是一位高品术士，他不属于司天监，而6支派系又无法晋升高品，逻辑出问题了。许七安沉声道：我曾经在云州遇到过一位高品术士，最少是天机师，他不是司天监的人。公羊素一愣，眉头紧锁，这不应该。许七安沉吟道：有没有这样的可能，他投靠了某个势力，就如同司天监依附大凤？公羊素思索道：这么说的话，佛门、巫神教2者都是有可能的。至于南疆蛮族和北方蛮族，你可能不知道，他们无法凝聚气运。不，我知道，院长赵守都告诉我了。只有佛门和巫神教吗？那术士助我挫败巫神教的阴谋，他对我肯定是抱着恶意的，因为我怀疑睡阴案背后的幕后术士就是这群人。当然这个猜测有待考证，但是不管他对我是善意还是恶意，他跟巫神教都不是一路人。那么就只剩佛门了。我就知道西方的那帮秃驴不是啥好东西。严谨，现在还是假设，没有证据，但不妨碍我 diss 秃驴。许七安深吸一口气，清晰深刻地认识到九州各大势力之间的暗潮汹涌。最后一个问题想请教公羊前辈。许七安道：你对我有救命之恩，只要是老朽知道的，知无不言，言无不尽。公羊素颔首：你可知道监正屏蔽了关于初代监正的一切信息？公羊素喝了一声：预料之中，自古帝王还知晓修改史书呢。许七安语气困惑：可问题是，知晓初代监正存在的人不在少数，比如你我。公羊素略作沉吟，目光望向湍急的细流，斟酌道：许公子认为何为屏蔽天机？抹去与某人相关的一切，或者屏蔽某人身上的特殊？许七安基于自身对404大法的了解，给出回答。公羊素收回目光，望着许七安：那什么叫抹去相关的一切呢？没等许七安回答，他低头，脚尖在地上划了一道，指着痕迹说：抹去这条印记很简单，任谁都不可能知道我在这里划过一条道。但是如果这条道扩大无数倍，变成一条沟壑，甚至是峡谷呢？更进一步说，如果这条峡谷横贯在京城呢？许七安恍然道：我明白了，初代监正就是这座峡谷，即使被屏蔽了天机，可他因为影响太大，太醒目，以至于留下的痕迹不可能被抹除得一干二净。公羊素颔首，接着说道：另外，如果许公子最亲近的人，比如父母，被抹去了存在过的痕迹，那么许公子会觉得自己是石头里蹦出来的，其他人会认为许公子是石头里蹦出来的。屏蔽天机的法术也得遵循天地规则，大道至理。如果是最亲近的人，他们会在脑海里留下一个模糊的概念，却记不起相应的细节。原来如此，难怪魏渊说他老是忘记有初代监正这号人，只有回忆司天监的信息时，才会从历史的割裂中记起有一位初代监正。许七安似有所指道：你知道的可真多。公羊素问心无愧地笑起来：不是我知道的多，是我这一脉只知道这些。既然话说到这份上，我再跟你说一些术士体系的隐秘。术士1品和2品非常神秘，即使是我那位祖师也不知道这2个品级的名称以及对应的手段。许七安缓缓点头：多谢提醒。结束谈话，许七安缓步靠近西边的钟离，他正在清洗自己的伤口，并用一块褐色的软膏不停地擦拭臃肿充血的腿部，直到腿部臃肿略有退去，他取出2根准备好的木棍，撕下一截布条，打算给自己正骨。许七安突然在他身后大吼一声，钟离吓得一哆嗦，一根木棍脱手，顺着溪水飘走。许七安叉着腰，得意洋洋地看着你。钟离有些生气，咬着牙碎碎念：我下次不回去找你了。行了行了，破棍子有什么好可惜的？等回京城给你换一条银棍。许七安拉着他起身，把倒霉的武师姐备好，扬声道：道长，该回京城了。额请飞剑和纸鹤御风而去，窜入高空，消失不见。背对着夕阳，许七安双手托着钟离的翘臀儿，纵声高歌。后土帮成员们抬头目送着高人们离开，心惊神摇。遥遥的传来高歌声，正道的光照在了大定上，夕阳的余晖里，后土帮的成员赶到襄城城门口，距离关城门恰好只剩1刻钟。快点，赶紧找个客栈歇下来，再晚便宵禁了。
病夫帮主催促帮众加快脚步，回头一看，发现钱友没有跟上，而是停在城门处的告示墙边，呆呆地看着上面的官府告示。钱友，钱友，你他娘的发什么愣？墙上有女人不成？让你这般挪不动脚步！病夫帮主恼火的大吼。钱友转过头来，表情复杂的无法用语言形容，结结巴巴道：帮主，你过来一下。病夫帮主怒气冲冲的过去，骂道：墙上要是没有女人，老子就把你剥光了糊在墙上。一边怒骂，一边顺着钱友的手看向墙上的告示，然后两人一起愣在了墙边。帮主，你俩咋了？其他成员见状跟着走过来，心说这墙上也绝色美女啊，这两人是怎么回事？定睛一看，原来墙上贴着一张官府告示：辛丑年3月18日，佛门使团抵京，欲与司天监斗法，打更人衙门银罗许七安出战，破法阵，斩金身，变佛法，立错佛门。杨大凤国为前友，结结巴巴地说道：我记得恩公的名字是叫许七安。咕噜，一位后土帮成员喉结滚动，咕噜，吞咽口水的声音接连响起。代表司天监斗法，立错佛门，公杨素瞳孔剧烈收缩，他有察觉那位姓许的年轻人身份不一般，可他没料到对方竟是此等人物。病夫帮主喃喃道：我错了，我竟天真的以为他是地位最低的武夫，原来他才是真正的大人物。破法阵，斩金身，变佛法，真乃神人也。夜，星月暗淡，浓雾笼罩。许七安背着钟离在高空俯瞰京城，这座天下第一大城静静地蛰伏在黑暗中。城墙的马道上每隔20步设立一个高架火堆，用来照明。再加上皇宫、皇城、内城等地的烛火，竟颇为璀璨，真漂亮。趴在他背上的钟离喃喃道：司天监的八卦台看不到这样的夜景。许七安笑道：看不到这么漂亮，而且老师夜里要观天象，这个时间一般不允许我们上八卦台，采薇除外。钟离遗憾道：为什么采薇可以？许七安诧异，也许是因为他最小最笨，所以老师格外偏爱。钟离猜测道：你在说采薇的坏话？没想到你是这样的钟离。但以这位倒霉武师姐的性格，说的应该是实话。看来采薇脑瓜不太聪明，是司天监公认的。心里想着，许七安转移话题，低声道：我梦里看过一个城市，每逢夜里便有一盏盏灯在街边点亮，以里盘绕在城市的每一个角落。我梦里看过一个城市，遍布着观星楼这样的高耸建筑，散发着颜色各异的光芒。我梦里看过一个城市，会发光的马车在街上穿梭，整座城市璀璨又炫目，烛光彻夜不息，直到天明。钟离听得有些吃了，喃喃道：那一定是仙境。许七安没有回答，笑了笑，笑容里有着眷恋和怅然。飞剑和纸鹤没有立刻降落，而是在外城空中盘旋了片刻，这类似于敲门，给司天监的术士或京中高手反应的机会，让他们知道来者不是敌人，而是自己人。倘若咋咋呼呼的降落，不打招呼，那么京城高手很可能会应激出手。飞剑和纸鹤在距离城门口不远的僻静小巷降落，众人拱手告别。昏迷中的丽娜被金莲道长带走了，暂时由他来看护，毕竟金莲是天地会的扛把子，这个责任里当由他来担。许七安背着钟离走向城门口的守卫，那里拴着一匹身形矫健、曲线曼妙的骏马。昨夜与金莲道长等人一起出城，他把小母马也带上了，途中转交给巡逻的御刀卫，让他们帮忙寄放在城门口，由守城的士卒看管。小母马，你的真男人回来了。许七安摸了摸小母马的脖梗，解开缰绳，与钟离骑马返回内城。从外城门到内城徐府，走路得走到半夜，还是骑马比较快。许七安庆幸自己有先见之明，使用自己银罗的特权打开内城的城门。返回徐府已经是深夜，钟离简单的洗漱了一下，用许七安给的木棍给自己正骨。很抱歉，都是我的错，你本来可以不受这个苦。许七安愧疚道：明日带我回一趟司天监，老师会替我治好腿伤。钟离低着头揉着腿，小声说：我要借你气运规避厄运，自然也得给予回馈。用你的话说，这是等价交换，炼金术不变的法则。钟师姐通情达理，真是太让人感动了。钟师姐困吗？钟离摇摇头。啪！许七安把一本空白的册子放在他面前，道：不困的话就帮我码字吧，我把师姐你从襄城背回京城，很累的。等价交换，炼金术不变的原则。钟离懵了。许七安一边倒水研墨，一边催促道：快点，我答应过公主要给她送画本，我都已经搁了她一天。哦。钟离弱弱的应一声，一撅一拐地走到桌边坐下，挺直腰杆，握住许七安递来的毛笔。次日，许七安穿戴整齐，绑上铜锣，挂好佩刀，送钟离回娘家。
目送中离进了观星楼，许七安忽然听见身后传来亢长的吟诵声：“海盗尽头天作案，树盗绝顶我威风。”杨师兄换口头禅了。不是，你在观星楼底下说这样的话，有考虑过监正的感受吗？许七安扬起热情的笑容，回身说道：“杨师兄，找我什么事？你昨晚似乎出了些问题，需要我帮忙处理一下吗？”杨千焕悠悠道。许七安有种脊背一凛的感觉，眯了眯眼，瞳光锐利地盯着杨千焕的背影。他这话是什么意思？他指的是我昨日在古墓中攫取的气运。不可能，杨千焕怎么可能发现我古怪气运？惊疑不定之际，只见杨千焕负手而立，说道：“我只是帮老师传话，告诉我你的想法，我去回复。我的想法就是揍你丫一顿。”许七安嘴角一抽，不出意料，也许我昨晚回京时，监正就在八卦台看出我的异常，不用怀疑，一个登高望远的一品术士，不可能直到现在才发觉。监正让杨师兄给我带话，也就是说，他为我屏蔽的天机已经失效，是昨日收了气运冲击的缘故。那我肯定拒绝啊！渡恶罗汉回西域去了，我还有什么理由去承受404大法？这段时间我每去一次勾栏，心里都在滴血，不能白嫖的人生毫无意义。想到这里，许七安给出自己的答复：“不用了，替我谢过监正。”一家小母马哒哒哒地跑开，赶往衙门的路上，沐浴着清晨朝阳的许七安突然看见前方一辆马车失控，拉车的马匹似乎受到了刺激，狂性大发，横冲直撞。车夫竭力阻拦，猛拉缰绳，始终无法阻止马匹。马车失控地冲撞路边的一位稚童，他正蹲在路边玩耍，母亲在旁边的摊子挑帘架手势一变突发，谁都没能反应过来。年轻的母亲听见路人的惊呼，一扭头看见一辆马车直冲儿子而去，当即发出惊惧的尖叫声。就在这时，一位穿打跟人叉服的年轻人鬼魅般的闪现，探出手按在马匹的额头，绿绿，马匹嘶吼着前蹄跪倒，而那位打跟人拆服的年轻人纹丝不动。多谢大人相助，多谢大人相助。年轻的母亲抱住儿子，喜极而泣，不停地躬身致谢。眼见这一幕的行人爆发出响亮的叫好声，这不是许大人吗？这不是咱们大凤的英雄吗？有人认出了他，惊喜地喊道。闻言，又有围观过斗法的路人百姓认出了许七安，高呼道：“没错，是许大人，是许大人！”这下子，没看过斗法的百姓也知道，这位出手救人的俊俏银罗，便是斗法中出尽风头、打压佛门嚣张气焰的英雄。原来我已经这么受欢迎了吗？这么受京城百姓爱戴了？许七安唏嘘着，拱手示意，骑上小母马离开。身后高呼许大人的声音遥遥传来，经久不息。这就有点爽了。有句话怎么说来着？装逼本天成，妙手偶得之。许七安心说。但接下来他又遇到了一起稚童走丢事件，为防止遇到人犯，他在原地等待孩童家人找来，收获了满满的感谢和路人的称赞。一起老奶奶过马路摔倒，无人搀扶事件，许七安作为五好青年，遇到这样的事情自然责无旁贷，收获了老奶奶的感谢和路人的称赞。而后许七安意识到了不对劲，为什么我走到哪里逼就装到哪里？这不科学啊！扶老奶奶过完马路，是不是还要帮邱家小姐捶礼服？念头闪过，果然看见街边冲出来一个披头散发的妇人，哭唧唧的，身后追出来一个汉子，扬起巴掌就打，嘴上怒斥：“打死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打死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老子这就写休书！”不对劲，许七安调转马头，一抽小母马的臀儿，哒哒哒的往4天间方向赶。路上他沉下心来想了想，有了一个较为合理的猜测。原本体内的古怪气运，随着他的修为提升，缓慢苏醒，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因此外在的体现是减银子，从1钱到5钱。现在攫取了玉玺中的气运，宛如拔苗助长，气运失控了。钟离厄运缠身，时刻要防备突如其来的意外。而我是气运缠身，所以我要时刻防备突如其来的装逼事件，这可不是好事啊！而且我不确定这些意外事件是本来就会发生，还是因为我的出现才刻意发生，目的就是为了让我装逼获取声望。想到这里，许七安心里自嘲了一声，以后我可以写一本书，叫我真没想要装逼。快马加鞭地返回4天间，还等下马，身后传来亢长的吟诵声：“大鹏一日同风起，扶摇直上9万里。手握明月摘星辰，世间无我这般人。”余音中，一块紫玉飞到许七安面前，悬空不动。杨千唤道：“老师让我交给你的，他说你会有些小麻烦，这块玉佩可以解决。这块玉佩能屏蔽我的气运。”接过玉佩审视，此玉状如圆盘，许灵英手掌那么大，触手温润，许七安心悦诚服。监正真乃神人也，他早知道我会回来。杨千唤听了，摇摇头：“不是之前就交给我的。”许七安的表情凝在脸上：“那你刚才为何没交给我？”
杨千嬅理所应当地说道：“最重要的东西自然要留到后面出场。正如英雄总是出现在危急关头。我受不了了，监正快帮我打死这家伙！”许七安心里问候了100遍杨千嬅的祖宗18代，黑着脸扬边去。得心愿。许七安和怀庆公主列案而坐，手里捧着热茶，袅袅蒸汽扑在俊朗的脸庞。许七安说道：“听说殿下通读史书，才华不输儿郎。”怀庆双手交叉叠在小腹，腰背挺直，清清冷冷地反问：“不输儿郎？”那双秋水般清澈明丽的眸子审视了许七安几秒，是卑职形容的不够恰当，不输状元郎。许七安笑道。怀庆没再说话，伸出广袖中的玉手，捧着茶杯喝了一口，道：“有何事请教？”和聪明人说话就是轻松。许七安道：“殿下可知大梁王朝？襄城外的古墓探索属于天地会内部的帮派任务，身为魏渊安插在天地会内部的二五仔，许七安理当向上峰汇报此事，但因为玉玺气运的事，他打算隐瞒。以大梁为名的王朝有3个，最早的距今大概有3000多年，最近的则是大凤立国后，前朝余孽在巫神教的扶持下建立了一个短暂的大梁，18年后被高祖皇帝所灭。”怀庆想都没想，直接给出答案：“还有没有更早的？”许七安皱眉。怀庆摇头，看来官方史书里确实没有壁画所处年代的记载。这个答案意料之中，许七安依旧有些失望。儒家出现之前，人族虽也有记载历史的习惯，但多会于壁画，壁画不易保存，一场战争下来可能会毁于一旦。真正把修书当作传统，是在儒家出现以后，读书人开始呕心沥血的修书、修史，并将之当成毕生事业、光荣事业。许大人还有什么事吗？怀庆提醒道。没有了。心里思考着，许七安下意识地摇头。没有了。怀庆的声调微微拔高。瞧我这记性，说好要给殿下送话本的。许七安一拍脑袋，从怀里取出册子，放在案上，道：“昨日家中有事，以此耽搁了。殿下等急了吧？”怀庆看都不看话本，淡淡道：“几个婢子想看罢了，本宫何来等急之说？那没什么事，卑职就先告退了。”许七安还惦记着去临安府约会女人，真是麻烦，我都没时间好好修炼。你说养那么多鱼竿吗？想起临安五妹多情的容颜，许七安有些迫不及待。不送。等许七安离开厅里，怀庆提着裙摆起身，径直走到桌边，有些急促地拿起册子，哗啦啦扫了一眼，却认亮大管宝。他隐隐眼波里闪过欣慰。灵宝关。一只橘猫轻盈地跃上围墙，扫了一眼幽静的小院，从墙头扑了下来。它翘着尾巴，穿过鹅卵石铺设的小径，来到净室门口，抬起爪子敲了敲门。格子门自动敞开，骆玉衡清冷的声线传出：“你又来我灵宝关作甚？”唉。橘猫叹息一声，震荡空气传出沧桑的声音：“师妹，江湖救急，我肉身快不行了。我觉得你挺喜欢现在的肉身。”骆玉衡揶揄道：“师妹莫要信口雌黄。”橘猫有些生气，义正言辞道：“我辈人事行事不拘小节。”废话少说，什么事？骆玉衡不耐烦了。橘猫脸上露出人性化的笑容，厚着脸皮说：“想向师妹讨要2粒血胎丸。”骆玉衡叹息一声：“我只是一个蛊惑君王修道、祸乱朝纲的红颜祸水，我的丹药都是明知明高，师兄不怕吃了以后业火灼身，身死道消。这小气又记仇的女人，金莲道长成生道。师妹此言差矣，元景帝欲修道，与你何干？换了心术不正之人做国师，那才是真正的祸乱朝纲。师妹这是心系天下苍生，才接了国师之任，亲自盯着元景帝，不然朝廷早乱了。”骆玉衡悠悠叹息：“要是天下人都如师兄这般看得清、看得明，那该多好。其实你说的对，既然借了朝廷气运修行，遭口诛笔伐也是应该。那血胎丸，1枚血胎丸38两黄金，念在同门之情，我便为师兄抹去零头，给个60两黄金吧。贫道要是有那么多银子，找你干嘛？”金莲道长猫脸僵硬。沉吟片刻，金莲道长翻过门槛，进入净室，看着盘坐在蒲团的绝色美人，商量道：“我用情报换取血胎丸。”骆玉衡没有睁眼，五心朝上，精致的脸蛋如玉雕，红唇轻启：“师兄情报虽多，可我不感兴趣。”橘猫碧瞳悠悠地盯着他，道：“如果是许七安的呢？”骆玉衡立刻睁开眸子：“他的事我并不关心。”骆玉衡眉间轻蹙，不悦道：“你没必要时常用他来刺激我，与谁双修，我自有决断，不劳烦师兄操心。”他这个样子就像是不满被长辈强行安排婚姻。橘猫心里轻笑，自然而然地抬起爪子看了一眼，然后放下来。看来师妹对许七安也不是真的不屑一顾，或者至少他不会让你觉得厌恶。反正我知道你很不喜欢元景帝，没有女子会喜欢一个整天要求与你双修的男人。
骆玉衡淡淡道：“那完蛋，许七安也是这样的人。”橘猫心里腹诽，表面稳如老猫，笑道：“师妹想和谁双修，无人能替你决定。不过，双修道侣并非小事，不能轻易决定，自当多多观察。我这里有一个关乎许七安的重要信息，或许对你会有用。”骆玉衡态度果然好转，颔首道：“师兄请说。”其实这个情报不仅是关许七安，还牵扯到上古人宗的隐秘。金莲道长说完，措辞片刻道：“5号是古族的小姑娘，这件事你应该知道。前段时间她离开南疆，来大凤历练。”橘猫爪子动了动，以莫大决心压制住本能，继续说道：“但她在襄城附近失联。前天夜里，我召集了3号、4号、6号，一同去寻她。几经探索，在襄城外南山底下的一座大墓里发现了她。那座大墓的主人是人宗的一位前辈。根据壁画记载的信息判断，他出生在神魔后裔活跃的年代，为了借气运修行，斩杀国君，篡位称帝。篡位称帝，骆玉衡眉头紧皱。他也是2品。橘猫摇摇头道：“我原本也是这样认为，后来他渡劫失败，身死道消，在地底修建了一座大墓，是后人为他修建的吧？”骆玉衡边说着，边倒了杯水，推到橘猫面前。橘猫低头，伸出粉嫩舌头，哧溜哧溜舔了几口茶水，感慨道：“猫的舌头和人差别真大，茶喝起来寡淡无味，浪费了，浪费了。”接着切回正题，沉声道：“问题就出在这里，那道人渡劫失败，肉身却没湮灭，一直沉睡在地宫中。我们进入主墓后，惊醒了他。许七安能看见的细节，金莲道长这样的老江湖怎么可能忽略？那干尸身上的焦痕以及肉身强度。”金莲道长当场就意识到那具干尸就是道人，老银币只是假装不知道。这不可能。骆玉衡脸色严肃：“天劫毁灭一切，道门2品若是不能渡劫成功，元神连同肉身会被一同摧毁，不会留下任何东西。上一代人宗道手便是如此。我最先也惊讶，但事实就是如此。”橘猫说：“他其实对天地会的成员隐瞒了一件事，地宗道手并非渡劫失败入魔，而是为了应对渡劫走了歪路，一时不慎堕入魔道。若是渡劫失败，地宗道手早就化作灰灰。那干尸出现后，误将许七安认作了主公，并奉上守护多年的传国玉玺。”且慢。骆玉衡抬了抬手，皱着精致的眉梢：“你说他唤许七安为主公？”金莲道长肯定的点头。风雨美艳，似人间尤物，又似清冷仙子的骆玉衡不再说话，花了10几秒消化掉这句话里蕴含的庞大信息，而后缓缓道：“你说干尸是那个道人，却又称许七安为主公，他主公是谁？又为何错把许七安认作主公？”女子国师美眸凝视，一眨不眨地盯着金莲道长，神情特别专注，收敛了之前云淡风轻的姿态。显然他无比在乎这几件事，或者从这几件事里发现了什么端倪。金莲道长分析道：“我的猜测是，那具干尸是一具一退，真正的道人脱离了躯壳，重塑了新的肉身，这里就要涉及到道门的修行体系了。道门3品，阳神。阳神在道门的称呼里又叫法身，是法相的雏形。天地人3宗走的路子不同，但核心是一样的。归纳起来，修行步骤是：先修阴神，再凝练金丹。阴神与金丹融合，就会淡出元婴。元婴成长之后就是阳神，阳神大成就是法相。所以说阳神是法相雏形，又被称为法身。道门修士到了3品阳神境，已经可以初步摆脱肉身的桎梏，阳神遨游天地，无拘无束。纵使肉身湮灭，只需要花费一定的代价，便可重塑肉身。当然，这不代表肉身不重要，恰恰相反，肉身是踏入1品陆地神仙的关键。阳神进一步蜕变就是法相，这个时候法相要和肉身融合，重新归一，然后度过天劫，完成质变，陆地神仙便诞生了。既然能留下一退，那说明道人不是1品陆地神仙。既然如此，他如何在天劫失败后脱身？骆玉衡眉头紧皱，所以只是猜测，看来师妹也不知晓原因。橘猫惋惜摇头：“我若知晓原因，父亲便不会湮灭在天劫里。”骆玉衡撇撇小嘴：“有道理。”橘猫点点头，露出人性化的微笑。这件事暂且接过，我们说一说下一个情报。道人渡劫失败后，为自己修建了大墓，命令一退守护一枚传国玉玺，里面凝聚着他收集起来的气运。道人告诉一退，他日会回来取走玉玺。那具一退将许七安错认成了道人，双手奉上玉玺。你猜猜后面发生了什么？骆玉衡芳心砰砰狂跳了几下，美眸晶晶闪亮，追问道：“许七安得了传国玉玺，这可真是个好消息。师兄，你这个情报是无价的。倘若能从许七安手里交换到传国玉玺，借助里面的气运修行，踏入1品指日可待。他也不用烦恼和臭男人双修的事。晋升1品，
逍遥天地间，寿元漫长，他再不用当什么国师，再不用应付元景帝，再不用困在京城。一念及此，骆玉衡心跳愈发剧烈，呼吸急促。自仁宗成立以来，历史长河中，2品多如牛毛，1品却凤毛麟角。天劫挡住了多少人劫？玉玺没了。金莲道长遗憾道。骆玉衡神情倏然僵硬，呼吸一滞，尖声道：“玉玺没了？那他在哪儿？留在了墓里，没有带出来。襄城外的山脉是吧？那座山脉，确切位置告诉我。”他豁然起身，招来飞剑和拂尘，让他们悬于身后。接着，一边往外走，一边朝橘猫探出手掌，射入掌心。骆玉衡坐不住了：“师妹！”金莲道长脖梗被拎着，四肢下垂，一副你随便折腾我懒得动的姿态，道：“玉玺不在墓中，你去了也寻不到。”骆玉衡顿住脚步，睁大美眸，娇斥道：“你这老道，不会一口气把话说清楚？快说，玉玺何在？”大袖一挥，把橘猫打了一个跟头，玉玺毁了。橘猫赶在骆玉衡发怒之前补充道：“内蕴的气运尽数被许七安攫取。”听到这句话的骆玉衡当场呆若木鸡。过了好一会儿，骆玉衡沉默地返回蒲团，盘坐下来，喃喃道：“气运全被他攫取了。如果之前你认为他的气运不足，那么现在助你踏入1品应该是板上钉钉的事。当然，与谁双修，要不要双修，是师妹你自己事。”橘猫温和道。他蹲了片刻，见骆玉衡愣愣出神，忍不住咳嗽一声，提醒道：“不知道这2个情报值不值2粒血苔丸？”话音落下，便见骆玉衡袖中飞出2枚瓷瓶，瓷白剔透。橘猫张开嘴，将2枚瓷瓶吞入腹中收好，笑道：“多谢师妹。”轻盈的跃下桌案，竖着尾巴，摇着猫屁股，欢快地窜进花圃，离开灵宝观。骆玉衡宛如一尊雕塑，盘坐了许久，突然长而翘的睫毛颤了颤，玉美人便活了过来。他抬起胳膊，袖子滑落，白皙玲珑的玉手捻住道簪，轻轻一抽，莲花冠滚落，柔顺的青丝失去束缚，如水般倾泻而下。国色天香，国师，国师！这时，提着裙摆、蒙着面纱的女子小跑着冲了进来。她迈过门槛，看见青丝如瀑、妩媚绝色的骆玉衡，顿时一愣。蒙面女子呆了片刻，指着骆玉衡，哦哦地叫道：“你终于想通了，要和元景帝双修了。”说着，还挤眉弄眼，一副老司机的姿态。骆玉衡素白的脸蛋微微一红，兰花指捻着道簪，在发丝轻轻一旋，便戏法似的缠好了发髻。滚落在地的莲花冠弃之不顾。“找我什么事？”骆玉衡不动声色的道。蒙面纱女子没有回答，径直走到桌边，翻开一个倒扣的茶杯，给自己倒了杯温茶，吨吨吨的喝光，舒服的打了个饱嗝。王府收到边关传来的信，信上说镇北王已经趋于3品大圆满，最迟明年初，最早今年就能到3品巅峰。蒙面纱女子在静室里来回踱步，大事不妙，大事不妙。骆玉衡蹙眉道：“这么快？”他沉吟过后笑道：“有什么不妙？他晋升2品，你这个镇北王妃的地位，那可就只在皇后之下。宫中的妃子和贵妃，见你也得低一头。谁在乎那些东西呢？”蒙面纱女子说着，忽然蹙眉。对了，送信回来的是他的副将，那粗鄙的武夫副将还向我询问了佛门斗法之事。皇城，许七安在临安府用过午膳才告辞离开，骑上心爱的小母马，思忖着在临安府中的收获。果然，象棋对他来说还是太难了，他不怎么喜欢，但却很珍惜我们一起制作的棋盘和棋子。龙傲天和紫霞的画本他也喜欢，不过似乎对这一期的内容有点失望。问他哪里写的不好，他也不说，吞吞吐吐。今天和林安牵了2次手，一次是教他下棋，另一次是在后池乘船时拉他。实验证明，只要我不是太赤裸裸的占便宜，他可以适当的接受与我有肢体触碰。好兆头啊！有达以上恋爱未满稳住，稳住。当下，爱情就像马车，林安在里面，我在外面。不久的将来，爱情就像一张床，林安在我下面，我在他里面。很快，打更人衙门在望。大郎，大郎。这时，衙门口传来熟悉的呼喊声。许七安脸色一僵，循声看去，是门房老张的儿子。跟你说过多少遍，在外头要喊我公子。许七安恼怒地批评了一句，继而问道：“你来衙门做甚？”外城带过来下人依旧保持着过去的习惯，喊他大郎，喊许新年2郎。这让许七安想起了前世，明明早就成年了，父母还喊他的乳名，特别丢人，尤其外人在场的时候。府里来了一位姑娘，说是找您的，问他和你什么关系，他也不说，就是一口咬定是找您。夫人让我过来喊你回府。门房老张的儿子解释道，但衙门的侍卫不让我进去，又说你今天还没点卯，不在衙门，我只能在门口等着。姑娘。许七安回顾了一下自己鱼塘里养的鱼儿，
首先排除楚采薇，他是徐府的老顾客了，隔三差五的过来玩。福香也不可能，无缘无故的他不会登门拜访。而且婶婶认得福香，当时爱情就像一具棺材，许白嫖在里头，福香债主在外头，不会是钟离吧？许七安心里想着，问道：那姑娘外貌有何特征？内城一家酒楼里，云露书院的学子朱退之正与同窗好友喝酒，席上除了云露书院的学子，还有几位国子监的学子。虽然云露书院和国子监有道统之争，两边的学子确实存在相互敌视、鄙夷现象，不过也仅限于此。真要说有什么不可化解的矛盾，其实没有，毕竟道统之争对普通学子而言过于遥远。再说，大部分学子连当官的机会都没有，或者只能做个小官。倘若有一方主动结交、讨好，那么坐在一起把酒言欢还是很容易的。朱退之近日心情极差，他春闱落榜了，这对心高气傲的朱退之来说，无疑是巨大的打击。尤其是向来一直以来的竞争对手许辞就进高中会员，愈发凸显出两人的差距。春闱放榜之后，便与同窗整日流连青楼、教坊司、酒楼，借酒浇愁。他何时有这等诗才？这个疑惑始终困扰了朱退之。身为同窗间竞争对手，许辞就几斤几两，他还不知。策问和经义确实堪称一流，但诗词写得平平无奇。朱退之自信，论诗词，10个许辞就也不如自己。想不到啊，今年春闱的会员竟被你们云露书院的许辞就夺了去。一位国子监的学子感慨道：这对我们国子监来说简直是奇耻大辱，若是换成以前，那还不闹翻天去。可是如果是许辞就，那大家都服气。另一位国子监学子直接摇头吟诵：行路难，行路难，多歧路，今安在？长风破浪会有时，直挂云帆济沧海。每次回味这首诗，都让人内心激荡起万丈豪情。任何艰难险阻，不过尔尔。哈哈，喝酒喝酒！云露书院的学子露出了得意的笑容。许辞就高中会员，他们身为云露书院的学子，脸上倍感光荣。唯有朱退之沉默不语，闷头喝酒。这时，国子监一位没有说话的年轻学子瞥了眼朱退之，笑道：朱兄似乎不太高兴。朱退之看了他一眼，此人姓刘，单名一个觉字，很擅长交际，并不因为自身是国子监的学生，而对云露书院的学生恶语相向。在京城年轻学子里，人脉极广，此人与自己一样，春闱落榜了。朱退之不答，摆摆手，继续喝酒。刘觉不以为意，铁了心要把朱退之拉进话题里，问道：许会员有此等诗才，为何之前平平无奇，从未听说啊？纵使家具天才，但能偶得此等传世佳作，自身的诗词造诣也不会太低。可我却从未听说京城诗坛里有一位许辞就。朱退之嗤笑一声，把杯中的酒一饮而尽，神情不屑道：别说你没听说，我这个云露书院的学子也没听说过。此言一出，国子监学子来了兴趣，顿时看了过来。刘觉眯了眯眼，语气未变，随口问道：朱兄此言何意？许辞就会写个屁的诗，我随随便便写几句就能让他无地自容。当日若非替他堂哥许七安赠诗，紫阳居士的那块玉佩就应该是我的。朱退之想起当日的过节，骂骂咧咧，会不会是科举舞弊？刘觉是叹道：胡说八道！云露书院的学子闻言大怒，一个个用眼睛瞪他。科举舞弊这个词在朱退之脑海里浮现，像是瞬间贯通了所有疑问，合理的解释了许辞就能写出传世名作《高中会员》的原因。旋即，朱退之摇头：不可能，诗词不是文章，提前得知考题便能有时间充分准备。刘兄，我让你以春景为题，给你3日时间，你能写出一首传世之作？刘觉摇头：在下汗颜，给我3年，恐怕也写不出来。他喝了口小酒，露出饱含深意的笑容，压低声音：可是朱兄想一想，如果替他写诗的人是银罗许七安呢？席上气氛一静，不管云露书院的学子还是国子监的学子都没有立刻反驳，而是在脑海里仔细思忖了一下。是啊，如果是许世奎的话，若能提前知道考题，别说3日，恐怕1日就能写出来。送别诗和咏梅诗，以及那首在云州牺牲前引吭高歌的半首词，都是临阵而作。云露书院的学子更是联想到了张贴在书院公明墙上的劝学诗，据书院大儒透露，许宁燕实习成诗，精彩绝艳。哼，银罗许七安又如何得知考题？心里虽然那么想，但嘴上是不会承认的。云露书院的学子质问道：不知。刘觉摆摆手，笑道：本就是醉话，瞎猜而已。不过那许七安是银罗，官场流传，此人深受魏渊信任。他没继续往下说。有了这段插曲，云露书院的学子没了饮酒的心情，坐了片刻就起身告辞。擅长交际的刘觉亲自送朱退之等人下楼，然后主动结账，众人在酒楼外各自散去。1刻钟后，
刘觉去而复返，钻进停在酒楼外的一辆马车里。车马里坐着一位富家翁打扮的中年人，大拇指套着玉扳指，手里盘着核桃，另一只手端着茶杯。赵管事。刘觉恭敬的作揖。中年人颔首，放下茶杯，翻开倒扣在小茶几上的茶盏，倒了杯茶，皱眉道：“一身酒味，喝口茶吧。”多谢赵管事。刘觉双手捧着茶盏，呲溜一口喝完，徐徐道：“打听出一些事情了。根据那几个云路书院的学子说，许赐就根本不会作诗，水平稀烂。那首《行路难》十有八九是别人捉刀代笔，当然我也没有证据。”中年人闻言露出了满意的笑容，沈笑道：“不需要证据，有这个就够了。”外城种着杨柳的院子里，刚吞服血胎丸的金莲道长沐浴在春日融融的阳光里，感觉身体不再阴冷，不再往阴物方面转化，但体内残留些许阴气，靠另一枚血胎丸足以消弭。这具肉身与我元神并不契合，用不了太长时间。好在造化金莲成熟在即，莲子可以为我重塑肉身，我也该离京了。希望到时候不会出意外。金莲道长心里祈祷。大郎，那姑娘好像不是大凤人士。门房老张的儿子想了想，形容道：“是个黑皮的丑姑娘，眼睛还是蓝色的，头发也难看，带着茧儿。5号。卧槽，他来我家干嘛？金莲道长让他来的。那他知不知道我是3号的事？金莲道长请他帮忙寻找5号，而不是请3号，尚可以用3号品级太低来掩盖。毕竟儒家的言出法随，越到后期实力越恐怖。但前期的品级里，9品到7品都是垃圾，到6品如生境，可以超入别人的技能，才具备相当可观的战力。在楚元稹和恒远看来，虽然3号许赐就聪明绝顶，但真正需要的时候，还是战力彪悍的堂哥许宁燕更靠谱。看来今天只有旷班了。许七安颔首道：“我知道了，待我请假过后，再与你一同回府。”请假之后，许七安坐在马背，小跑着往许府方向去。门房老张的儿子小张小跑着跟在一旁2刻钟后，抵达了距离衙门不远的许府。许七安把马缰交给小张，径直入府。刚进外院，就看见厨娘们端着一叠叠的热菜和馒头、米饭往内院走去。大郎回来了，厨娘们松了口气，边说着边把目光投向内院。府上来了个姑娘，说是找你的，问和你什么关系，她自己也说不清楚，叽里咕噜的10句话里9句听不清。10句话里9句听不清，5号的南疆口音有点重啊。许七安吐槽着，与厨娘一起进了内院，远远的听见内厅传来许灵月温柔的声音：“丽娜姑娘从南疆远道而来，找我大哥何事？”“不是来找你大哥的，是来找几位朋友，随便历练。”一个口音很重的声音响起，说着半调子的大凤官话，不过声音宛如银铃，清脆悦耳，甚是好听。“就是说你不认识我大哥？”“不认识。”3言2语就摸清底细了。这个姑娘不太聪明的样子，和大哥也没关系。许灵月热情地招待丽娜。婶婶坐在不远处的椅子上，眉头轻蹙，目光略带敌意地审视丽娜。这个外族女人真会吃啊，半个时辰里吃掉了家里3天的口粮，兑换成银子的话，都好几两了吧。这还是婶婶特意让厨娘准备一些米面馒头和素菜，要是大鱼大肉的话，得吃掉多少银子？谁家养得起这种姑娘？丽娜姑娘，你来我府上作甚？许七安踏入门槛，一脸诧异地审视着南疆来的小蛮妞。相比起昨日受伤的苍白脸色，她现在气色红润，眸子明亮，似乎伤势已经痊愈。金莲道长让我来找你，说在京这段时间，我便住在你这里了。多谢许大人救命之恩。丽娜赶忙放下筷子，咽下食物，大大方方地端向许七安。她原以为自己来了京城，接待她的要么是金莲道长，要么是3号或者4号、6号，谁想最终居然住进了一个陌生男子家中。昨天的事，金莲道长已经告诉她，丽娜知道这位皮相极佳的年轻银罗是自己的救命恩人。既然是道长信赖的朋友，那丽娜也无保留地信任他。他喊我许大人，而不是3号。许七安盯着丽娜看了片刻，无法从那双澄澈无邪的碧眸中看出端倪。金莲道长为什么要把他安排在我身边？这有何深意？老银币做这件事之前没与我商量，按照我与老银币们打交道的经验判断，事先商量则没有某种谋划，事先没商量则必有深意。于是许七安问道：“道长还与你说了什么？”丽娜啃了口馒头，含糊说道：“金莲道长说你是他在京城结识的挚友，让我安心待在府上便成。”咽下馒头，他有些气愤和委屈地说道：“道长说我太能吃，养不起我。”啊！许七安脸色呆滞，原来金莲把他送到我这里的原因，是因为太能吃养不起，这还真是个无懈可击的理由。同样的道理，住养老院的6号和吃住都靠固有阶级的4号，也养不起南疆小蛮妞。该死，被当成狗大户的感觉好不爽。人在江湖飘，不是你白嫖，就是我白嫖，报应啊！许七安叹息一声，原来如此。嗨嗨，
婶婶用力咳嗽一声，彰显她当家主母的存在感。但许七安不搭理她，自顾自道：“行吧，我马上让人给你安排房间。”许宁燕，婶婶气得嗷嗷叫，从椅子上起身，掐着小腰，怒目相视：“我是你婶婶，你难道没想过和我商量一下？”说着，目光频频瞟向杯盘狼藉的餐桌，告诉倒霉侄儿，这姑娘是个无底洞。许七安顿时犹豫，婶婶考虑的很有道理，京城物价贵，这姑娘那么能吃，委实太耗银子。而且我最近的气运发生变化，不再捡银子了，改成积累声望，然后魏渊又扣了我工资。大哥，你忘了基金吗？这时许林月开口了，他给许七安算了一笔账。京城的盐运衙门去年开出去盐票2000斤，获利5000两，其中大哥占1成，得500两。这银子你还从没4天间要回来呢。我问了盐运衙门的吏员，朝廷打算在今年开设至少10座作坊来制作基金，等今年年尾结算时，将是一笔难以想象的巨额财富。所以咱们家已经不缺银子了。许林月说的盐票单指基金，现在基金和盐一样，成了朝廷重要战略物资。去年横空出世，还无法大规模生产，但今年扩大生产规模后，其中利润无法估量。你不说我还真忘了，肯定是监正那个糟老头子屏蔽了基金，让我想不起来，他想坑我银子。许七安惊喜地发现自己其实已经是这个时代的马爸爸了。丽娜完全没听懂，但觉得很厉害的样子。她从南疆千里迢迢来京城，知道一个铜板能买什么，1钱银子能买什么，同时也知道赚取银子是何等困难的事。下意识的，她看向了这位许大人，眼里流露出纯粹的崇拜，就像小姑娘看见邻居家的哥哥烫着泡面头，穿着牛仔裤，腰上悬一条装饰铁链，在自家院子里跳街舞。我怎么不知道这事儿？婶婶狐疑道。婶婶不知道吗？我让林月告诉你了。许七安顺势看向妹妹，许林月一脸茫然，娘许是忘记了吧？婶婶张了张嘴，说不出话来，她不确定自己是不是忘了，对这么大一块利润毫无印象。这时丽娜带着崇拜的语气问道：“请问许大人高姓大名？”这样的问话方式是她在大凤浪迹江湖时学会的。许七安。许七安。丽娜歪着头想了半天，忽然一声尖叫：“你就是许七安？你不是死在云州了吗？”婶婶和许灵月狐疑地看了过来。这位外族姑娘自称认识许七安，却又不知道他死而复生的事。那他来府上做甚介一步说话。许七安拉着丽娜走出偏厅，行到花圃边停下，解释道：“我并没有死，是李妙真弄错了。其实我是天地会的外围成员，虽然没有相应的地书碎片，但对你们的事了如指掌。难怪金莲道长让我来找你呢。”丽娜露出开心的笑容，很轻易就相信了许七安的话，没有任何质疑。真好骗。许七安严肃道：“这是个秘密，你不能对外泄露，哪怕是天地会内部也不行。”好。丽娜嫣然一笑，用力点头。她笑起来时很明媚。南疆炎热，丽娜的肤色是健康的小麦色，但在崇尚肤白貌美的大凤审美观看来，这就是个小黑皮。吃饭去吧。如果世上人人都像5号这样单纯天真，该多好。许七安望着蹦跳活泼的背影，由衷感慨。他还有很多事情要问5号，比如他是如何知晓捡银子的是3号自身，而不是无中生有。不急，性格单纯的人通常比较执拗，说保密就肯定会保密。但吃人嘴软，等他在家里多吃几天，他但凡有点良心，就知道白嫖是不对的。内阁，穿飞袍的王真文伏案批阅折子，他已经做了2个时辰，中途上过几次茅厕，其余时间全部投身在公务。内阁相当于皇帝的私人秘书，权力极大，远高于6部。朝廷大大小小的奏章，甚至百姓给皇帝提出的建议，都由通政史司汇总，司礼监呈报皇帝过目，再交到内阁。内阁负责草拟处理意见，再由司礼监把意见呈报皇上，最后决定如何处理，最后由6部校对下发。到了元景帝这一招，通政史司直接把奏折转交内阁，内阁草拟处理意见，最后再转交给元景帝。中间省略了一道流程，这是因为元景帝认为中间多出来的流程妨碍到了他修道，恰恰是中间省略的这一道流程猫腻最多。因为这样一来，元景帝看到的就只是内阁让他看到的折子。当然，元景帝虽然不是好皇帝，但他是个善用权术的皇帝。为了遏制文官权力过大，架空皇权，他想了一个2全其美的办法。这个办法名字叫魏渊。从大格局来说，各党派与魏渊党势如水火；小格局来说，各党派之间厮杀惨烈。元景帝稳坐钓鱼台，负责维系平衡，安心修道。王真文打开最后一份奏折，看完上面的内容后，他沉吟着静坐许久，然后取出一张纸条，写下自己的建议，贴在奏折上。做完这一切，恰好黄昏散值。到了晚上，
徐府餐桌上多了一位许灵英的生死大敌。对于这位横空出世的姐姐，许灵英又爱又恨。爱是因为姐姐来了之后，家里的饭菜多了数倍；恨是因为这个大姐姐吃的实在太多了，自己一张嘴那么小，根本吃不过她。许二叔沉着脸审视着丽娜，扭头问侄儿她是不是南疆古族的人，丽古部的。丽娜从碗里抬起脸，嘴角沾着饭粒，脆声道：我是丽古部的，许二叔怎么知道？谁是你二叔？许平志冷哼一声，当年山海关战役，他亲身经历了大战，见识过丽古部的蛮子的可怕履历，他们的特点就是能吃。一位精壮的丽古部族人，一天吃下一头牛也是常事。当年魏渊从来不俘虏丽古部的族人，都是直接杀的，节省粮草。大哥，与你说件事。许新年突然开口，早知道你有事，眉头没松过。说说看。许七安一边跟丽娜抢肉吃，一边回复堂弟：王家大小姐明日约我游湖。许新年警惕道：你怎么看？许七安沉吟道。许新年呵一声，放下筷子，不屑道：无非是两个原因，要么出于私仇，想为那刑部尚书的侄女找回场子，要么是王首府不想放过我，又暗中憋坏。那你觉得是哪一种可能？许平志接茬。许新年想了想，遗憾道：虽然我将来或许会成为王首府的心腹大患，但不至于被他这般惦记。我觉得是王小姐想使坏。闻言，许灵月放下筷子，小脸严肃：二哥，你不擅长对付女人，我随你去。他连忙看了一眼许七安，改口道：虽然人家也不会那些乱七八糟的争斗，但女人还是最懂女人的。许新年对大妹妹的智商发出嘲笑：谁说我一定要去的？是王小姐邀请我游湖，不是王首府。既然如此，男未婚女未嫁，一起游湖有失体统，我拒绝便是。兵法云：敌进我退，示弱不可因其锋。不错，处理的还行。许七安颔首：你都决定了，还问我作甚？一家人边吃边说，气氛融洽。次日，元景帝结束打坐，研读经书半个时辰，伏耳，然后养神一炷香，早课就算结束了。这个时候，他才会抽出点时间批阅奏折，不会耽误太长时间，因为内阁已经做好票拟，他只需要批红就可以。他打开第一份折子，是新任的左都御史的奏折，内容是弹劾东阁大学士赵廷芳收受贿赂，向云麓书院学子许新年谢题。折子里还举证说，乡试时该学子诗词属4等，最低5等，又怎么可能写出《行路难》这样的传世之作？看到这里，元景帝本来没在意，诗词不是文章，文章泄题的话性质非常严重，诗词要轻一些，即使你知道考题，却发现找一位诗才比得到考题还难。但随后奏折里提到，乃学子有一位堂兄，是打更人衙门的银罗，叫做许七安。而众所周知，许七安是大奉诗魁。看完奏折，元景帝瞳孔锐利了起来，但他没发表意见，随后接下内阁的票拟，上面写着内阁的建议。科举为朝廷选士巡衔，自古以来便是重中之重，科举舞弊不可容忍，望陛下严查。元景帝沉吟片刻，提笔批红。元景帝把批红后的折子轻轻丢给老太监，笑道：大办，你给朕说说，这回元许新年到底有没有舞弊？老太监接过折子，飞快扫了一眼，然后说：老奴愚钝，不过老奴觉得此事确实有蹊跷。元景帝盯着他看了几秒，吩咐道：责令府衙和刑部处理此案，务必查个水落石出。等老太监领命退下，元景帝坐在龙椅上，望着御书房外的蓝天，忽然一笑：一箭三雕。蟒袍老太监离开御书房，低头疾走，行出100米，他惊心肉跳地拍了拍胸膛，脸色阴沉。批红了还问我，魏渊啊魏渊，不是咱家不帮你，咱家的命最重要。不久后，宫中的谕令分别传到了刑部和府衙。刑部孙尚书似乎早有预料，接到谕令后，立刻遣人捉拿许新年。陈福尹收到宫里传来的谕令，叹息摇头：长风破浪会有时，就怕一个大浪打过来，打得你船毁人亡啊。他当即喊来少尹，沉声道：立刻派人捉拿许新年，带回衙门审问，务必要抢在刑部之前拿人，派人去通知一下许银罗。许府春日和煦，许新年让人把书桌摆在树荫下，阳光透过枝叶斑驳地晃动在桌上、书上以及他俊美无愁的脸上，手边是茶盏和糕点。婶婶带着许灵月和许灵英姐妹俩以及借宿在家里的丽娜正准备出门去玩。丽娜看见树下的许新年，大方地称赞道：许二郎长得真俊俏，要是在我们部落，婆娘们会为了抢他打得头破血流。婶婶瞬间警惕起来，像是看到了一头企图拱自己夹白菜的母猪。这个南疆的小黑皮是在暗示吗？他对二郎有意？呸！痴心妄想，癞蛤蟆想吃天鹅肉。婶婶美眸刮了丽娜一下，催促道：时间不早了，早些出门吧。这次出行不带护从，
100个护从也抵不过一个南疆小黑皮。小黑皮的实力是得到许二叔和许大郎认证的。婶婶也亲眼目睹小黑皮把一块拳头大的石头轻而易举地捏成齑粉。丽娜顿时把俊俏的许二郎抛之脑后，心匆匆地往外走。她迫不及待想逛一逛大凤京城。以前在南疆时，便时常听部落里的长辈们说起大凤京城，世上最繁华的城市。死丫头吃得多，还对我家二郎起歪念，我得想办法把她赶走。婶婶暗暗心想。这个从天而降的外族女子激起了婶婶的排外思想。她正谋划着怎么赶走外族女子，视线里看见一伙官兵冲了进来，把门房老张推倒在地，直奔内院而来。为首的一位捕头手里拿着画像，对照了一下，指着树荫下看书的许新年，喝道：“此人便是许新年，拿下！”你们是什么人？凭什么抓我家二郎？婶婶大惊失色，出于护犊心理，她没做犹豫，竖着眉头挡在官兵面前。刑部拿人，你敢阻拦，一并带走。那捕头大手一挥，吩咐手下缉拿婶婶。2名官差当即上前，取出绳索就往婶婶头上套砰。丽娜上前一步，轻轻推在2名官差的胸口。啊！2声惨叫里，官差飞了出去，摔得七荤八素。枪！官差们纷纷抽出了兵刃，刀口指着丽娜。南疆的小蛮妞舔了舔嘴唇，有些兴奋。这些人她能在时息内全部杀死。婶婶惊魂未定般的躲到丽娜身后，忽然发现这个小黑皮竟如此的可靠，值得依赖。住手！许新年呵斥一声，放下书卷走过来，目光冷冽地扫过众官差，沉声道：“我是会员，有功名在身，你们擅闯我府邸，妄动刀刃，这是大罪。”这时2名被打飞的官差揉着胸口站了起来。捕头见他们并无异常，略作沉吟，收了刀，取出一份牌票，道：“我们是奉了刑部的命令，带许会员回衙门问话。”许新年皱眉道：“许某犯了何事？”许会员随我们走一趟就知道了。捕头大手一挥，喝道：“带走！”丽娜刚想出手，但被许新年制止。她迎上刑部的官差：“我跟你们走。”婶婶和许灵月一直追到府外，直到官差押着许新年消失在街口。丽娜小声说：“许二郎也抢银子了。”她知道抢银子是要被官兵捉拿的。这个时候，门房老张牵来了许新年的马，道：“夫人，小姐，老奴这就让人去通知老爷。”婶婶和许灵月同时转身叫道：“去找大郎，大哥。”什么？刑部的官差来府上捉拿二郎？打更人衙门里收到消息的许七安愣住了，有些猝不及防。大郎，您快想想办法，夫人和小姐急得都哭了。门房老张的儿子神色焦虑。为何捉拿？老张的儿子摇头说：“突然就冲来一批官兵，还把我爹给推了个跟头，抓了二郎就走。”我知道了，你先回去。许七安吩咐道：“告诉婶婶和灵月，让他们别急，我会处理这件事。”大郎，您得亲自回去和他们说啊。门房老张的儿子说道。许七安点点头，挥手把他打发走，坐在桌案边沉吟片刻，他起身离开一刀堂，打算走一趟刑部，先弄清楚刑部为何要捉拿许二郎。总不是刑部尚书为了给侄女出气刻意找茬吧？如果是这样，那反而好解决。二郎有功名在身，一般的小事奈何不了他，但朝堂大佬们的行事风格，就算是为侄女出气，也不会毫无道理的抓人，必然是抓住了把柄，有把握一击必中，这才出手的。所以二郎必定惹上了什么事，只不过我还不知道。心里想着，他出了院子，正要转头去马棚牵来小母马，便看见府衙的总捕头吕钦带着2名快手，步伐匆匆地进了院子。许大人，双方迎面碰到，吕钦面露喜色，继而被焦急代替，连声道：“府尹让我来通知你，许会员有难。”我知道，他不久前已被刑部的人带走。许七安沉稳地点头，看来还是刑部的人快了一步。吕钦叹口气，吕捕头里边请，正有事要请教许七安，打消了去马棚的念头，引着吕钦返回一刀堂。吕钦接过丽媛奉上的茶水，象征性的抿了一口，开门见山道：“陛下降旨，要查许会员科举舞弊。”科举舞弊4个字让许七安眉心一跳。二郎那首行路难确实是我给他的，但这算不算科举舞弊？考题是我押中的，押题这种事朝廷不支持，但也从未禁止。儒林里常有押题的习俗，严格来说不算舞弊。不，问题本身不是舞弊。许七安嗅到了阴谋的气息，沉声道：“是陛下要查。”吕钦看了眼堂内的丽媛，低声道：“本官不知，许大人也莫要妄加揣测。是我失言了，但这一点很重要啊。如果是元景帝想搞二郎，那就不好处理了。二郎的前程几乎毁于一旦，或于帝王家，帝王家不要，读书人就废了。”许七安心说：“多谢吕捕头提醒，本官急于处理此事，不便留你。许大人送一送我吧。”吕钦意有所指。
两人离开一刀堂，并肩往府外走。吕钦压低声音说道：“许大人最好去一趟刑部，人到了刑部手里，就任人拿捏了。迟了，恐怕什么都招了。言尽于此。”吕钦自幼习武，在府衙任职多年，类似的案件见过不少，对官场上的猫腻一清二楚。送走吕钦，许七安扭头进了好气楼，求助魏渊。直觉告诉他，这件事没有那么简单，官场上的勾心斗角，门门道道，他缺乏经验，段位也不够，好在有一根大粗腿可以抱。进了好气楼，茶室里，许七安把事情告知魏渊，求助道：“请魏公教我。”魏渊握着茶杯，沉吟道：“我没有收到宫里来的通知，这意味着陛下不想我知道，至少不想让我即刻知道。”许七安脸色一变：“是陛下要搞我？搞这个字何其粗俗！”魏渊嫌弃道，随后摇头：“你们许家兄弟还不够格让陛下亲自下场，应该是遭人弹劾。至于目的，首先按照历届科举舞弊案的例子，既然是舞弊，那必定有考官泄题。本次春闱3名主考官，分别是东阁大学士赵廷芳、右都御史刘弘以及武英殿大学士钱钦书，其余小杂鱼暂且不顾。3位可能泄题的主考官中，钱钦书先排除在外。”许七安皱眉：“为何？”魏渊回答：“弹劾奏章要先过内阁，内阁是王贞文的地盘，而钱钦书是王贞文的人，懂了吗？王首府没有把奏章打回去，那说明此事与钱钦书无关。”许七安点头：“懂了。”魏渊继续道：“其次，你堂弟许新年是云麓书院的人，朝堂虽党派林立，但共同压制云麓书院的世子，是所有文官心照不宣的默契，这就是本次科举舞弊的主要原因。云麓书院的大儒没有提醒我呀。”许七安皱眉：“遭遇压制是必然的，但未必会以科举舞弊为由，即使许新年中了状元，依旧可以把他扫到犄角旮旯。招无定式，方法太多，如何防备呢？”魏渊摇头。最后，许新年是你堂弟，你是我的心腹，遇到关乎前程的大事，你会不会向我求助？我若是不应，我们之间必生嫌隙；我若是应了，后续的招就来了。魏渊冷笑道：“咱们这个陛下乐意看到我和文官们争斗，所以宫中的消息没有传出来。一箭双雕，如果还有那位泄题的考官，背后的人是一箭三雕。至于二郎牵扯到科举舞弊案，无外乎3种结局：一、证据确凿，流放或斩首；二、证据确凿，但罪责较轻，革除功名，终生不得录用；三、查后无罪，但错过殿试，名声尽毁。”许七安深吸一口气，头大如斗：“读书人真恶心啊！有什么矛盾，咱们拔刀拼一场，一决雌雄，多干脆利索，尽搞这些鬼祟阴毒伎俩。魏公，我该怎么做？”许七安虚心求教。论破案，他信心十足；论官场争斗，那他就是一个白银直面一群王者。幸好我身后也有一位王者巅峰级的大佬啊！我可以下场，但这样一来，许新年就是我的人了，身上的标签这辈子都洗不掉。魏渊喝着茶，目光温润地看着他。这件事很麻烦，即使魏公出手帮二郎脱身，恐怕也要伤筋动骨吧，毕竟对面不是一个党派，很可能是多个党派之间的默契。而且二郎如果跟我一样成了阉党，那还不如让他背井离乡，离开京城。许七安眉头紧皱，静坐许久，涩声道：“魏公，还有没有其他办法？”“有。”这个回答让许七安既惊喜又意外，但魏渊话锋一转，摇头道：“但你办不到。”2刻钟后，许七安踏出好气楼，站在楼底，闭目凝神片刻，毅然离开。离开衙门，骑乘小母马，沿着宽敞到难以想象的内城主干道，快马加鞭地奔向刑部衙门。主干道宽100多米，直达皇城，是皇帝出行时走的路。这种宽度主要是为了防止刺客埋伏在路边，一旦遭遇冷箭和刺杀，如此宽敞的道路便能为禁军提供充足的缓冲时间。不多时，抵达刑部衙门。许七安远远地看见许二叔的身影，他披甲驰锐，应该是巡街的时候收到消息，便立刻赶来。许二叔被刑部衙门的守卫拦在大门外，2名守卫大声呵斥，其中一位伸手猛推了许二叔一下，他也不敢还手，踉跄后退。怎么，一个小小的御刀卫百户敢强闯刑部衙门？一名守卫指着许平志的鼻子骂：“再不滚，别怪老子动粗！”练气劲的许平志硬忍着，憋屈地握紧拳头，沉声道：“我是许新年父亲，我有权利探监。”另一位守卫嘲讽道：“科举舞弊重犯，不得探视，这是一直以来的规矩。你这个不识字的匹夫，懂个球！”许平志确实不知道，科举舞弊相关的案子离他过于遥远，接触不到。那你们还问我要30两？许平志眉毛扬起，怒火如沸。就坑你怎么了？这里是刑部衙门，你还敢动手？不成你动一个试试？守卫冷笑道：“呵 ，to e。”
另一位更干脆，一口唾沫吐向许平志。许平志急忙避开，两名守卫猖狂大笑。呼！许二叔缓缓吐出一口气，看了眼衙门里走出来的两列士卒，显然只要他敢在刑部衙门口闹事，今儿就吃不了兜着走。白白把把柄送到人家手里。滚！守卫睥睨着，呵斥道。哒哒哒！突然急促的马蹄声传来，循声看去，一匹矫健的骏马急冲而来，悍然冲撞刑部衙门，撞向横眉竖目的两名守卫。砰！其中一位守卫避之不及，被小母马撞中胸口，重重摔飞出去，挣扎了片刻，缓缓倒地，受伤不能再起。竟然真有人敢在刑部衙门口行凶！明艳，许平志见到侄儿，如释重负。枪拔刀声连成一片，衙门里的守卫听到动静，纷纷持刀奔出，要把敢在刑部衙门闹事的家伙千刀万剐。可他们看清马背高坐的银罗是许七安后，一个个哑火了。为首的守卫收回刀，抱拳沉声道：“许大人，这里是刑部衙门，您要知道，冲撞刑部，打伤守卫，轻则入狱流放，重则斩首。”许七安不理，翻身下马，一脚踹翻那名腿脚利索避开小母马冲撞的守卫。哎呦！那守卫惨叫一声，翻滚在地。许七安摘下腰后的佩刀，拎在手里就是一顿抽打，刀鞘抽打皮肉发出的闷声让人心惊肉跳。守卫惨叫连连。许大人，叫我子爵大人。守卫头目噎了一下，假装没听见，大喝道：“你真当刑部没有高手？真不怕陛下降罪，不怕大奉律法吗？你尽管放马过来，这点破事摆不平，我许七安在京城就白混了。”许七安冷笑一声，挥舞刀鞘继续抽打。那守卫最开始还能躲避或抬手抵挡，抽了10几下后，双眼开始翻白，奄奄一息。守卫头目咬紧牙关，握刀的手背青筋战跳，却不敢真的与狂妄银罗动手。当日斗法的景象历历在目，许七安的声势还没散去，这个节骨眼上，等闲人不敢与他硬碰硬。最关键的是，此人有免死金牌护身，纵然在刑部衙门口大杀一通，最后也不过是罢官革职，性命无忧。见守卫还剩一口气，许七安罢手，把佩刀挂回后腰，淡淡道：“30两银子，就当是2位请大夫的诊金以及汤药费。”出完气，他盯着守卫头目道：“进去通传，我要见许新年。”闻言，侍卫头目没有拒绝，也没回应，用眼神示意手下把2名伤者抬进衙门治疗，深深看了眼许七安，退回了衙门内部。额请。侍卫头目返回道：“孙尚书有请。”许七安把缰绳拴在衙门口的石狮子上，回头招呼：“二叔，我们一起进去。”许平志沉默地跟上，两人进了衙门，穿过前院，回廊。许二叔张了张嘴，想说点什么，但选择了沉默。守卫带着叔侄俩进了偏厅，偏厅的主位上坐着穿飞袍的孙尚书，脸色严肃，面无表情地等待着见过孙尚书。许七安抱拳。孙尚书目不斜视，眼里似乎没有许七安，淡淡道：“少了2个字。”盯着孙尚书看了几秒，许七安弯曲了脊椎，以下级面见上级的语气抱拳道：“卑职见过孙尚书，卑职想见一见许新年。”见到这一幕，许平志的眼睛突然有些发酸。孙尚书露出满意笑容，道：“科举舞弊是大罪，家属探视乃人之常情。”突然话锋一转：“不行！”许平志咬牙切齿。说完，孙尚书不再看叔侄俩，端起了茶盏。在官场上，话说到一半，主人端茶却不喝，代表着送客，不打扰孙尚书了。许七安转身离开，望着叔侄俩的背影，孙尚书淡淡道：“院子里有几根金条，听说许大人修成佛门金身，有没有兴趣试试？”许七安头也不回的走人。许平志边走出刑部衙门，边骂道：“狗娘养的尚书，还想让你被金条请罪，老子就是拔刀砍了他，也不会答应。”二叔怎么来的这么快？许七安问道。是你来的太慢了，我收到消息后便立刻回家安抚你婶婶和灵月，结果完全没用。许二叔头疼道：“就知道哭哭哭。哎，宁烨，这事儿如何是好？”许平志虽是粗鄙的武夫，但国子监和云麓书院的过节他是知道的。来的路上努力分析了一波，觉得二郎入狱十有八九和这事有关。这件事非常复杂，二叔你先回去，我还有事办。许七安不想浪费时间，跨上小母马，哒哒哒的顺着街道跑远。他的脑海里浮现魏渊的话：第一步，你要阻止刑部屈打成招，府衙的陈福尹为官油滑，左右逢源。一旦此事做实，他多半不愿得罪孙尚书。孙尚书对我恨之入骨，科举舞弊案正好给了他报复的机会，甚至这就是他推动的。再不济也是参与者之一，想让他善待二郎几乎是不可能的事。小母马跑出一层细汗，气喘吁吁，终于在外城一座院子停了下来。道长，道长，江湖救急！
许七安推开院门，直奔里屋，看见金莲道长安详地躺在床上，像是睡着了一般。又上猫去了。火急火燎的他见到这一幕，嘴角忍不住抽搐。有过上一次小母马爱的后踹，以及有求于人的目的，许七安没有用物理方式唤醒金莲道长，坐在桌边默默等待。3分钟不到，门口出现一道纤细的影子。什么事？金莲道长蹲在门槛，声音温和平静，似乎已经习惯这副模样交谈。我堂弟许新年被卷入科举舞弊案。许七安简单的讲述了事情的来龙去脉，而后说道：道长，我需要你的帮助。橘猫琥珀色的瞳孔悠悠的凝望，震动空气，说道：我对大凤官场了解不够，无法给你提出有效建议。这件事你不该找我，魏渊才是正斗高手，如果正斗分品级的话，魏渊是2品。本来很焦急的许七安听到这个话题，忍不住接了下去。只是2品，那谁是1品？橘猫笑呵呵道：自然是元景帝。论帝王心术，元景帝已经登峰造极，魏渊和王真文都有望正斗1品，但他们理念不合，政见不同。元景帝特意把2头猛虎放在朝堂上，自身真正的坐山观虎斗。有道理啊。等等，你特么不是说对朝堂情况了解不多？许七安心里骂着，嘴上责问：那道长觉得正斗有超越品级的存在吗？当然有。金莲道长抬起爪子舔了舔，说道：正斗的最高境界就是武力压服一切，一言九鼎，无人敢违逆。每一任开国皇帝都是如此。道长好像渐渐被猫的习性影响了。果然，任何生物其实是身体控制着大脑，身体分泌的激素决定了你要做的事。饿了要吃饭，困了要睡觉，渴了要喝水，金库满了要施舍给女香客。那么问题来了，金莲道长喜欢上雌猫还是上雌猫？这时橘猫叹息一声，放下爪子，悠悠道：你似乎很喜欢在生与死的边缘徘徊，并反复横跳。许七安脑海下意识闪过这句话，然后连忙把话题转回来，说道：道长，我想请你帮个忙，顺着京城外的运河往南，在城郊10里处有一片湖，烟波浩渺，两岸青山环绕，湖中荷花成片，景色极为秀丽。湖边还有炊烟袅袅的农家、茶馆和酒楼。因为此地就在京郊，乘船便能达到，快捷方便，因此每年春季便有无数乘船游湖的年轻公子和富家千金，甚是热闹。一艘精巧的绣船停泊在岸边，王思慕今天可谓是盛装打扮，穿着时下流行的广袖轻纱裙，花纹颜色与底色相同，既显繁复精美，又低调内敛。妆容精致，梳着好看的发髻，乌黑秀发间点缀金钗玉簪，完全是按约会的标准来的。可是一个时辰过去了，人家有湖游了一个来回，王小姐的船还停在原地，心情就很不美丽。小姐，算了，咱们回去吧。丫鬟小声劝道。许慧媛不会来了，是不是你们消息没送到？王思慕不接受这个现实，轻轻瞪一眼丫鬟，试图给许新年甩锅。哪敢啊，肯定是送到了的。丫鬟委屈道。王思慕呆坐许久，明眸中难掩失落，轻声道：罢了，回去吧。唉。丫鬟轻快地应了一声，小步离开船舱，去船尾通知船夫返航。船夫们把锚从水里拉上来，合力划动船桨，秀船徐徐行进，沿着运河返回京城。回了京城码头，王思慕进入等候在路边的马车，吩咐道：兰儿，你现在即刻去徐府，就说我要去找林月小姐玩，我在这里等半个时辰再出发。小姐，这是为何啊？丫鬟皱紧小眉头。纵使她对我无意，我也要知道的明明白白。王小姐非常公。春闱会元许新年因涉嫌舞弊被刑部缉拿，押入大牢。这则注定将震动整个京城的大案，从府衙和刑部流传了出去，再通过6部悄然蔓延整个京城官场，在经几日发酵传播，届时就全民皆知了。午休时，相熟的官员吏员们聚在酒楼、茶馆等地方讨论科举舞弊案。我就知道云麓书院的学子取得会员，朝堂诸公们会答应，这不就来了吗？这你就只知其一不知其二，此事绝对没那么简单。那许新年是许七安的堂弟，许七安是大凤师魁，行路难，此等佳作，要说没猫腻，我是不信的。屁话，这世间莫非就一个许七安会作诗？我们读书人就不能灵光一现，妙手偶得？行了，争执这个没有意义。许慧媛这次栽定了，不管有没有舞弊，前途尽毁。我记得元景12年有过一起舞弊案，3名学子牵扯其中，案子查了2年，最后倒是给放了，但名声尽毁，学业荒废。元景20年也发生过类似案子，不过那次是证据确凿，涉案的学子和主考官都被陛下给斩了。此案要是坐实，以许新年云麓书院学子的身份，左思右想，毫无转机的可能。你们说魏公会不会出手？极有可能。那许七安是魏公的心腹，必定求魏公出手。那魏公要是束手旁观呢？
魏公不出手，那还有谁能救许慧媛？指望许七安那个武夫吗？破案杀敌，他或许是一把好手。官场上的门道，岂是区区武夫能琢磨透彻的？借宿在故友家中的楚元稹，午膳时间也从衙门归来的好友口中得知了此事。3号陷入科举舞弊案中了。3号虽然绝顶聪明，但云麓书院和国子监的争斗属不可逆的大事，非聪明能弥补。最好的结局就是革除功名，3号不能为官，这是朝廷的损失。我听说此事是新任的右都御史尚书弹劾而起，但估摸着，各党派或旁观或暗中助力，许新年危矣。好友说道。楚元稹叹口气，沉声道：“我便是厌倦了党争，才离开庙堂。自古党争伤国力，帝王修道伤气运。”好友脸色大变。元稹慎言，怕什么？我早是一介白衣，逍遥自在。楚元稹沈笑一声，继而叹息：“我方才思考了许久，竟无法破局。除非魏渊下场厮杀，以许宁燕的潜力，魏渊应该会做出决定。不过，这或许正是那群人希望看到的。唉，还是无法破局。”皇宫德兴院，穿着素色宫裙的怀庆坐在桌案后，朝屋内的侍卫长颔首：“本宫知道了，你退下吧。”待侍卫长离开，怀庆起身走到窗边，蹙眉沉吟：“如果是我该如何破局？”思考许久，摇头叹息，然后他突然又想，如果是许宁燕，他会怎么做呢？内城一家酒楼，孙耀月订了一个雅间，邀请国子监的同窗好友们饮酒，主要目的是分享一则即将震动京城如临的大事春闱的会员许新年。京城被我爹派人缉拿了，据说是因为科举舞弊贿赂考官。消息属实，国子监的学子震惊不已。自然属实，我亲自去衙门确认过，问了我父亲，虽然被他赶出衙门，但朱侍郎已经与我透露了，那许新年就在牢中等待提审。孙耀月扫视众好友，得意洋洋地说：“孙耀月是孙尚书唯一的嫡子，学业颇为不错，比大部分纨绔子弟要强，不过有个毛病，特别爱八卦。对于云麓书院学子许新年高中会员，孙耀月既嫉妒又愤怒，而今他因科举舞弊入狱，别提有多开心。那银罗许七安不当人子，仗着魏烟狗的庇护，在京城耀武扬威，写诗辱骂我父亲，真该千刀万剐。”孙耀月猛地一拍桌子，肆意大笑：“剐不了他，就剐他的堂弟。”哈哈，喝酒喝酒。国子监学子们听到这个消息，又诧异又解气。就是嘛，春闱的会员让一个云麓书院的学子得了去，他们这些国子监的读书人尊严何在？肯定是舞弊，绝对是舞弊，不接受其他理由。孙兄，独乐乐不如众乐乐，此等大快人心的事，咱们要让它广为流传才是啊。有道理，就这么办。今晚教坊私见。酒足饭饱，孙耀月醉醺醺地离开酒楼，进了停在酒楼外的马车，在护从的搀扶中爬上马车。正打算小睡片刻的他，看见垫着虎皮的软榻上蹲坐着一只体态修长的橘猫，琥珀色的瞳孔悠悠地望着他。没有任何动静，马车继续前行，车窗忽然敞开，跃出橘猫，它竖着尾巴，小猫步迈得极快，消失在熙熙攘攘的人流中。行不？孙尚书招来吏员，问道：“去狱中问问许新年招供了没有？”吏员领命退走，几分钟后返回复命：“尚书大人，那许新年骨头硬得很，怎么打都不肯招供。”那是打得不够。孙尚书冷哼一声道：“刑部酷刑多的是，给他一一尝个遍，石头也让他开出花来。留口气就行了。”是。吏员退下，前脚刚走，后脚就急慌慌地冲进来一人，做富家翁打扮，头发花白，过门槛的时候还给绊了一下。“你来衙门作甚？”孙尚书皱眉问道。此人正是孙府的管家，跟了孙尚书几十年的老奴。“老爷，大事不妙啊！”老管家哭丧着脸，颤声道：“少爷他不见了。”“什么叫少爷不见了？”孙尚书脸色微变，起身走过来，盯着老管家，沉声重复：“什么叫少爷不见了？”跟随少爷外出的下人不久前回府汇报，今日少爷在酒楼宴请同窗，吃过酒，进了马车，然后就不见了。马车回了府才发现车里根本没有人。老管家抓耳挠腮，交际中带着茫然，小心翼翼道：“府上客卿说许氏老爷近期得罪了人。大凤官场有一套约定俗成的潜规则，正斗归正斗，绝不祸及家人，倒不是道德底线有多高，而是你做初一，别人也可以做15，还会因此被视作不懂规矩，遭整个阶层排斥。这条潜规则的权威性很高，甚至朝廷也认同它，不明文规定出来是因为它上不得台面。但大凤有一条制度，任何官员一旦入京为官，那么父母或妻儿就得一同入京。这条制度存在的意义在哪里？一条制度为一个潜规则铺路，可见这个潜规则的权威性有多高。得罪了什么人？孙尚书喃喃自语，脑海里自然而然地浮现出许七安这个贱人。
愚蠢！孙尚书大喝一声，须发几张，怒不可遏，咆哮道：“自以为绑架我儿，便能让本官屈服？黄毛小儿，自毁长城！我儿若有任何闪失，整个京城都没你立锥之地。不，你全家都得死！”怒吼之后，把桌案上的折子统统扫落在地，茶杯砰的摔个粉碎，笔墨纸砚散落一地。老管家噤若寒蝉，大气不敢出。老爷为官多年，早已养成宠辱不惊的城府，这般气急败坏的模样却发生过2次。前一次是那首极具羞辱性的诗，2次都是因为这个叫许七安的黄毛小儿。孙尚书突然提起官袍下摆，以不符合他这个年龄的矫健身子狂奔出屋子。老爷，您有什么吩咐，只管让老奴去做。老管家追出来，大声说。孙尚书置之不理，咆哮道：“来人，来人，速去监牢，不得动刑，不得动刑！”刑部衙门的天空回荡着孙尚书的不得动刑破音。1刻钟后，此时已经初步冷静的孙尚书气喘吁吁地返回堂内，接过老管家奉上的热茶，喝了一大口。黄毛小儿，敢要挟本官，无知愚蠢！骂完，孙尚书话锋一转，吩咐管家：“你即刻去一趟打更人衙门，让那天杀的狗贼来见我。”尽管对方坏了规矩，但孙尚书现在也硬气不起来，能谈当然最好，先保住嫡子无恙，再与姓许的狗贼秋后算账。管家点头应是，转身正要离开，便见一位守卫跨过门槛，抱拳道：“尚书大人，那许七安又来了。”来得正好。孙尚书双眸射出金光，瞬间挺直腰杆，让他进来。额请。守卫带着穿银罗钗服的许七安入内，姓许的狗贼一副笑眯眯的表情，闲庭信步，不像上午求见时沉着脸压抑怒气。而孙尚书此刻的表情恰似那时的许七安。我儿孙耀月在何处？许七安，速速放他归家，本官可以当做这件事没发生过。孙尚书目不斜视，好似眼里根本没有许七安。什么意思？本官听不懂啊。许七安一脸无辜，想了想，忽然脸色大变。好啊，孙尚书不但冤枉我堂弟科举舞弊，竟连我也想栽赃陷害，世间竟有如此卑鄙无耻之人！你……孙尚书终于移动目光，死死盯着许七安。他没开口，而是挥退了堂内的丽媛儿后，一字一句道：“本官念你年轻，不懂规矩，愿意给你一个机会。你若还想在京城官场待下去，就乖乖放人。”许七安摇头道：“孙尚书一定弄错了，本官不知道你在说什么。”顿了顿，他恍然大悟，关切道：“听孙尚书话中的意思，难道贵公子出事了？遭贼人绑架？你跟我说啊，我这人最急公好义，破案无人能及。只要孙尚书开口，我保证1天之内就能将他给你找回来。”跟我装傻！孙尚书怒从心头起，恶狠狠道：“许七安，别忘了你也有家人。”许七安叹口气，面露哀色：“尚书大人，您对我看来不了解，我自幼父母双亡，二叔将我养大，然婶婶欺我辱我，百般羞辱，15岁时便将我赶出家门，让我住了狗窝。可惜我没有一个10万军队簇拥，并且会歪嘴的父亲。”许七安！孙尚书怒喝着打断，盯着他看了许久，低声道：“你究竟想如何？科举舞弊案是陛下要查，刑部与府衙主审，满朝文武盯着，非我一人说了算。你若想以我儿为要挟，本官只能同你鱼死网破。别天真了，这年头啊，谁更横谁就能占便宜。堂弟的重要性自然是不如儿子的，我能狠心，他却不行。”许七安眯了眯眼，走到孙尚书面前，附耳低语：“我只有一个要求，许青年入狱期间不得动刑，别想屈打成招。他少一根手指，我便断你儿一根手指；他身上有多少伤口，我就在你儿身上留多少伤口。科举舞弊案结束后，不管许青年能不能脱罪，我都一言放你儿子。”许七安！孙尚书正要呵斥，许七安忽然黑化，脸色狰狞，厉声道：“叫我子爵大人！”孙尚书服软了，沉声道：“子爵大人，我凭什么信你？”许七安缓步走到桌边，拾起一块糕点吃起来，淡淡道：“孙尚书有的选吗？信或不信，你都要依照我的意思去办。除非你不想要嫡子，我没让你帮许青年脱罪，只是要你别做多余的事。这件事不难。”他走到孙尚书面前，在那深飞袍上擦了擦，沉声道：“正如你所言，我也有家人。这一步是魏渊教他的，但办法和计划是他自己想的，魏渊没有出主意，什么都不做，既希望对手心怀仁慈，那只能是痴人说梦。今早在刑部遭遇的戏耍和冷遇，就是正好的证明。想要击倒敌人，就要抓住对方的弱点，而大部分的弱点就是骨肉至亲。不过祸及家人是大忌，其中的尺度，许七安要自己去斟酌和把控。所以他没异想天开地认为，仅凭一个孙耀月就能救二郎脱身，只拿孙耀月与孙尚书做笔交易。这样一来，
难度就大大降低，性质也轻一些。至于孙尚书不同意，非要对许二郎用刑，那许七安也说到做到，甚至让孙尚书白发人送黑发人。目前为止，一切都在他的预料之中，归功于尺度把握得好。孙尚书吐出一口气，本官信你一回，我不会对许二郎用刑，也希望我儿回府时也是全虚全矣，安然无恙，否则后果自负。这是自然。许七安哼道，不过我对你也不放心，我要去见一见许新年，你让人安排一下。说着，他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到门口，突然回身笑道，对了，子爵大人叫得不错。孙尚书脸色阴沉，气得胡须发抖。哗啦啦，锁链滑动的声音里，狱卒打开了通往大牢的门，潮湿腐朽的气息扑面而来。在狱卒的带领下，许七安走过昏暗的通道，来到关押许新年的牢房前。许新年闭着眼睛，背靠着墙壁休憩。他穿着狱服，脸色苍白，身上血迹斑斑。见到小老弟凄惨模样，许七安脸色突然一沉，终究是来晚了一步。二郎在狱中吃了些苦头，他低估了孙尚书迫不及待报复自己的决心。许七安轻声道，二郎，二郎。许二郎愣了愣，怀疑自己听错了，愕然睁开眼睛。阴暗的通道上，栅栏外穿打更人差服的大哥就站在那里，眯着眼审视他。许二郎眼睛顿时一亮，从草席站起，镣铐随着走动，哗啦啦作响。你怎么进来了？孙尚书能让你进来？许新年既意外又惊喜。许七安见状，安心地收回打量的目光，吐出一口气，看来只是皮外伤。而后他扫了一眼狱卒，冷冷道，退下。狱卒识趣地离开。许新年啐了一口，道，这群狗东西，鞭子抽得可疼了。二郎是在向我告状吗？许七安颔首，你放心，大哥会想办法救你出去。他刚说完，许新年摆摆手打断他，强调道，大哥，你或许不太清楚，这件事的本身不是科举舞弊，而是国子监和云麓书院的冲突。不，我知道的一清二楚。许七安心说。但许二郎没给他说话的机会，喋喋不休地讲述着，说话声中气十足，确实只是受了些皮外伤。其实我早就有预感，以云麓书院的学子高中会员，哪有这么简单轻松？但我不怕，书院想要重返朝堂，扩充势力，就需要有人打头阵，有人为后来者铺路。许新年沉声道，而我就是那个打通甬道的人。二郎啊，人们并不佩服第一个打通甬道的人，人们真正佩服的是扩充甬道的人。许七安嗯了一声，你继续说。其实我在狱中已经想出解决之策，毕竟朝堂上的勾心斗角，家里还是我最精通的。许新年骄傲地抬了抬下巴，接着说，书院的大儒无法以白衣之身插足朝堂，但是魏渊可以，你去求一下魏渊，我不要求他即刻帮我脱罪，那样太难，必定伤筋动骨，因为这等同于和诸位文官开战。我的要求是革除功名，但保留科举的权利，或将我关到殿试之后，我3年后再考一次会试国子监出身的文官们，主要目的是打压云麓书院，并不是我。言罢，见大哥愣愣出神，许二郎叹息道，是，对大哥来说这些确实有些难懂，你只需按我说的做便可以，我虽身在狱中，一样可以运筹帷幄。二郎啊，你以为你在18层，其实你在地球表面。许七安咳嗽一声道，大哥这里有不同的看法。许新年一愣，谦虚的点头，你说。当下许七安把魏渊分析的一箭三雕说给许二郎听，于是牢房里陷入了长久的沉寂。原来如此，原来此案背后竟有如此复杂的脉络，我完了。许二郎一副大受打击的样子，不知道是因为脱身无望，还是因为自己的分析过于肤浅，这与他自认为的王者段位不相符。放心，大哥会努力救你出来的。许七安这样安慰。此处是刑部地牢，不适合说太多。许新年惨笑一声，告别许新年，许七安离开刑部衙门，打算回家一趟，安抚妹妹和婶婶。大半天过去，他一直在外奔波，家里2位女眷恐怕担惊受怕到现在。远远的听见厅内传来婶婶的哭声，大郎怎么还没回来？二郎被关进刑部，不知道要受多少苦，好歹给个准信儿。许灵月安慰道，娘，大哥肯定在奔走，疏通关系，你别急，等黄昏散值了，大哥回来会告诉您的。那还要等多久？娘现在每过一刻钟都是煎熬。婶婶嘤嘤嘤地哭起来，你没听你爹说吗？大郎去刑部求人，非但没见到二郎，还被羞辱了一番。接着是许平志的叹息声。婶婶虽然小心眼，一把年纪还自以为小可爱，但没在这时候辱骂二叔无能，救不了儿子，这大概就是二叔那么宠婶婶的原因了。许七安突然发现了这个以前没注意到的细节。嗨嗨，许七安一边进入内庭，一边咳嗽，吸引家人注意。明明刚才还很镇定的许灵月，眼里瞬间蓄满泪水，望着许七安，无语凝噎。见状，许七安只好先安抚他，
拍拍他香肩。别担心。许灵月柔柔地喊：大哥。然后就被婶婶高分贝的声音遮盖住，他眼睛豁然亮起，拽住许七安的袖子，期待又紧张地看着他，哭道：宁燕，二郎他怎么样了？你快想办法救救他，家里只有你能救他。许平志唉声叹气，刑部尚书铁了心要报复，你让大郎怎么办？再被他羞辱一次。婶婶眼里的亮光顿时暗淡，泪水夺眶而出。许七安拍拍婶婶的小手，又拍拍妹子的小手，安慰道：我见到二郎了，他很好，没受什么伤。婶婶不信，明艳的眼波凝视着侄儿，抽了抽鼻子。大郎，你可不要骗我。许灵月既期待又忐忑，看着大哥，那是一个妹妹对他崇拜的大哥的希冀。许七安扫过家人，道：我请了魏公和公主，向孙尚书施压，他不敢对二郎动刑。放心吧，如果是魏公和公主出手，那二郎在牢里确实不会遭受巨大折磨。大郎是魏公的心腹，这点不奇怪，不过竟能让公主插手此案，没想到大郎竟与长公主有这般深厚的交情。许平志内心感慨，不知不觉间，侄儿的人脉关系已经庞大到让他仰望。有宁燕在，真是太好了，总是让人安心。婶婶心里的大石缓缓落下。许灵月抿了抿嘴，眸子亮晶晶的。大哥从未让他失望过。其实我是绑架了孙尚书的儿子，不过他没证据，拿我没辙。我只是让他不得动刑。对于孙尚书来说，这是可以做到的小事。而相比起鱼死网破，他更在乎嫡子的性命。虽然是坏了规矩，但尺度把握得好，就能让事情影响降到最低。况且孙尚书确实没证据，人又不是他许七安抓的。司天监的望气术更不怕。平阳郡主案里，誉王就是没有证据，女儿无故失踪，他连敌人是谁都不知道。当然，事发之后，两党付出的代价是满门抄斩。只要效果好，就算是写在大奉律法里的规矩，也有人铤而走险，更何况是潜规则呢？念头到此，许七安看向没心没肺坐在一旁吃糕点的丽娜和许灵英，说道：今日你们别出门了，丽娜，白日里府上女眷的安危就靠你了。好的。丽娜一口答应。这小黑皮虽然不大聪明，但是他能打呀。许七安对他颇为放心。至于被官场孤立，且不说孙尚书会不会把这件事传出去，即使传出去，他也不怕。身为魏渊的心腹，他的敌人太多了，还怕被孤立。许七安可不是要走仕途的读书人，他是打更人，两者性质不同。前者需要名声，需要官场认可，而打更人并不需要。魏渊在，他就在；魏渊倒，他就倒。许平志张了张嘴，没发表意见，内心怅然且欣慰。欣慰的是侄儿成长了，不再是以前那个任他拍后脑勺的小子；怅然则是再也拍不到这小子后脑勺。婶婶喜极而泣，拉着许七安的手不放。大郎，家里还是你最有出息，不枉费婶婶辛苦培养你长大。不是，婶婶你说这话，良心真的不会痛？许七安疑惑道。心情一下子明媚的婶婶有闲情拿许灵英出气了，青葱玉只用力戳他脑门，怒道：就知道吃，生你有什么用？还不如生个耗子。娘，我肚子饿吗？许灵英仰着小脸委屈地说。你肚子什么时候饱过？婶婶恨铁不成钢。你亲哥都大难临头了，你还在这里吃？没心没肺的东西。许灵英看了眼许七安，大锅不是好好的吗？娘就是不想给我吃东西，然后自己一个人藏起来偷吃。婶婶气得身子一晃。许七安、许灵月和许平志有些尴尬。丽娜捅了捅吃饭的小腰，低声说：你还有一个哥哥的。许灵英想了想，发现自己确实还有一个哥哥的，顿时嗷地哭起来，嘴里的糕点往下掉。他一边把掉在衣服上腿上的糕点捡起来塞回嘴里，一边哭着：二哥是不是也死了？我不要二哥死！嗷嗷嗷！这时门房老张进来说道：外面有一个姑娘说要见灵月小姐。一家人顿时看向许灵月，后者眉头微皱：哪家的姑娘？找我何事？门房老张摇头：请她进来吧。许灵月道：额请。门房老张领着一位穿粉色襦裙的俏丽姑娘进来，她梳着丫鬟发髻，穿的衣衫面料却比普通富家小姐还好。是你？许灵月认出她了，神色愕然。婢子叫兰儿，小姐今日想来拜访灵月小姐，不知灵月小姐今日可有空闲？自称兰儿的娇俏婢子行礼。这是王首府千金王思慕小姐身边的丫鬟。许灵月解释道，她相信以大哥的智慧，定能听出弦外之音。王真文女儿的丫鬟，她派人来府上作甚，来冷嘲热讽。因为受到二郎的影响，许七安也觉得王思慕是幸灾乐祸，落井下石来了，顿时有些恼火。区区一个女子竟如此嚣张，我可是坚决贯彻男女平等思想的新时代人类，思绿茶可不会手软。许七安心底冷哼，今日有事，改日我定登门拜访。许灵月淡淡道，目光倏然锐利，请回去转告王姐姐，
我可喜欢他了，届时定要与他交流一番。但在下一刻，目光中的锐利收敛，又变成了柔弱无力的妹妹，含泪道：“大哥，你还有事就先去忙吧，二哥的事就拜托你了。”许七安正要点头，就听兰儿姑娘露出紧张之色，问道：“许慧媛怎么了？”兄妹俩都不搭理他，冷着脸。婶婶忽然开口道：“你家小姐是王首府的千金，那可真是太好了。我家二郎不知道被哪个天杀的狗贼污蔑科举舞弊，人给关押到刑部大牢里了。姑娘，能不能替我求求你家小姐，帮帮二郎？”许七安和许灵月脸色僵硬地看着婶婶，这娘婶真一点脑子都没有的吗？病急乱投医也不能投到敌人面前啊，还嫌死的不够快，要让别人再补一刀。许七安黑着脸冷冷道：“兰儿姑娘，不送。”兰儿姑娘满腹疑惑，神态焦急的告辞。王思慕坐在宽敞马车的软榻，时而掀起车窗的帘子看一眼外头，时而关注一下橘红炭火舔舐底部的茶壶，充分体现出王小姐内心的焦虑。半个多时辰过去，兰儿那死丫头还没回来，等的人才是最难受的。如果许家小姐拒绝她的拜访，那多半就代表了许家的意思，也代表了许新年的意思。那我还要继续登门吗？还是知难而退？后者让她不太甘心，前者的话，她毕竟是未出阁的女子，首府千金，怎么也要脸面和名声的，不好意思再继续登门。念头闪烁间，她挑起帘子一看，惊喜地发现了兰儿的小马车。小马车缓缓停靠，丫鬟兰儿灵活地跳下车，小跑着过来，爬上这辆高大的马车，推开车门进来。死丫头，这么晚才回来，都什么时辰了？心烦意乱的王思慕迁怒道。他深吸一口气，问道：“许家小姐怎么说？”兰儿摇头。王思慕脸色顿时垮了下去，眼里的亮光瞬间暗淡。这时他看见兰儿吞了吞口水，喘息一下，说道：“小姐，大事不好，许慧媛因科举舞弊被刑部缉拿了。”什么？听到这个消息的王思慕心里五味杂陈，最先涌来的是愕然和担忧，担忧许新年的前程和安危，随后竟是一丝丝的喜悦。原来他不曾赴约，并非对我无意，而是被刑部缉拿，无法脱身，是我错怪他了。当下兰儿把许府的见闻原原本本转述给王小姐，包括许七安冷冰冰的态度，以及许灵月疏离的姿态。刑部孙尚书与我爹是同党，他们认为这是我爹在幕后主导，倘若真是爹暗中推动，那我岂不是……王思慕心里一阵苦涩。兰儿气愤道：“哼，态度那么差劲，还想要您救许慧媛，许家人真不要脸。”王思慕皱了皱眉，好好说话。顿了顿，他脸色严肃道：“是那许七安的要求。”不对啊，我与许慧媛只见过一面，说话几句话而已。那许七安是个聪明人，怎么可能让我这个王首府千金帮忙？他不可能知道我的心思，连爹都不知道。聪慧的王小姐立刻品出端倪。兰儿摇头：“是许家的当家主母说的，便是那天我们瞧见的颇为美艳的妇人。”许家主母的要求。王思慕脸色又一次严肃起来，积极开动脑筋，沉吟分析。她是许慧媛的娘，遇到这种事，对王家的感官必定极差。那为何又要求我帮忙？能教出一个心机深沉的女儿，一个气概无双的侄儿，一个才华横溢的儿子，这样的女人绝非泛泛之辈。我要好好想想，好好想想，不能粗心大意。兰儿，那位主母有骂我或我爹吗？他是何态度？王思慕问道。全家就属他态度最好，请求时特别诚恳。兰儿说。这王思慕一下子睁大眼睛，心里有了相应的猜测。我第一次以爹的名义邀请许慧媛参加文会，这本身没有问题，可我又在极短的时间里邀请许慧媛游湖，而游湖这种事，粗心大意的男子或许不会想太多，但身为女子，且是一个智慧过人的女子，她不可能一点都察觉不到。纵使不确认我的心意，多少也能有所猜测，所以这是一个试探和机会。她对我的态度是不反感，没有因为我是王家千金就敌视嫌弃，她在表明自己的态度给我看的。然后许家主母通过兰儿提出这个要求，是在向我暗示。果然，这许家主母是个有大智慧的人，全家只有她看穿了我的心意。王思慕握紧袖拳，娇躯竟有些战栗，同时也有棋逢对手的振奋。兰儿，去皇城，我要到衙门找我爹。王思慕一字一句道。王真文是文渊阁大学士，因此文渊阁理所应当的成为大学士等官员的入职办事之所。堂内穿着飞袍，头发花白的王真文伏案办公，其余文官吏员各自忙活自己的差事，偶尔有小声讨论，但总体安静和谐。遇到意见不合的，文官们会到偏厅大吵一架，分出胜负。不过读书人吵架通常是谁都说服不了谁，最后还得让上级做出裁定。首府大人，思慕小姐来了，说要见您。一位门外值守的吏员轻手轻脚的进来，
说话声也压得很低。王首府游走的笔锋一顿，墨汁顿时在纸页晕开，化作一团墨迹。他怎么进的皇宫？他来内阁做什么？两个疑惑先后浮现在王首府脑海。文渊阁在皇宫的东侧，不过并不在皇宫高墙之内，但在规划中，它就是属于皇宫，外头重兵把守，闲杂人等进不来。首府的千金也在闲杂人等里头。不见，让他进来吧，从后门进，我在偏厅等他。王首府搁下笔，一手腹背，一手置于腹部，沉稳地离开内堂，转去偏厅。在偏厅等了几分钟，气质文静大方的王思慕拎着食盒进来，轻轻放在桌上，甜甜地叫道：“爹！”王首俯板着脸嗯了一声，不悦道：“你不是与闺中密友游湖去了吗？来内阁作甚？谁带你进的皇宫？”王思慕笑了笑，不疾不徐地打开食盒，捧出一碗鲜香四溢的鱼汤，声音轻柔：“游湖时，女儿见湖中鲤鱼肥美，便让人捕捞几条上来，趁着她最鲜活时带回府，亲手为爹熬了鱼汤。爹公务繁忙，也要注意身子，多喝一些滋补的汤。”王首府脸色稍转柔和，嗅着令人食指大动的鲜香，尝了一小口，顿时露出享受神色，称赞道：“鱼汤中掺入鸡精，果真是人间美味。司天监研制出此物，乃大奉百姓的口福。”司天监研制的鸡精流入市场后，立刻获得了各阶层的追捧。而今京城的达官显贵以及商贾富户，家中饮食已离不开鸡精。平民人家偶尔也会奢侈的在菜肴里撒一些，提升口味。王真文已经很多年没见过司天监研制出这种好东西了。王思慕顺势说道：“我以前听过一个小道消息，这鸡精其实不是司天监研制，而是另有其人。”王真文一愣：“另有其人？”王思慕笑道：“听临安殿下说，鸡精真正的研制者是银罗许七安，司天监不过是改进一番。这种小事，王真文倒是没有关注。听女儿这么说，一时间愣住了，好半天都没有喝一口。此子绝顶聪明，经才绝艳。”王真文感慨着，摇了摇头，继续喝鱼汤。王思慕继续闲聊着，本来是想让羽林卫代劳，给您把鱼汤送过来的，谁知在路上遇到临安殿下，便随他入宫来了。到此，王真文的两个问题回答完毕。王思慕没等王真文喝完鱼汤，起身告辞：“爹，您慢些喝，散职了记得把碗带回来。”文渊阁内禁止女子进入，女儿就不多留了。最后一个问题也回答完，来文渊阁就是给老父亲送鱼汤。王真文随之露出笑容，语气温和：“回吧，莫尔的孝心，爹知道了。”爹这个老狐狸太难对付了，和他耍心眼真累。王思慕心里暗暗松口气，嫣然一笑，转身离开偏厅。但他没有真的离开文渊阁，朝着外头等待的丫鬟招招手。丫鬟提着另一个食盒疾步过来，然后主仆两人去了另一位大学士的办公堂。另一间偏厅，王思慕把食盒放在桌案，捧出鲜香的鱼汤，笑道：“钱叔叔，我今日游湖，见湖中鱼儿甚是肥美，便让人捕捞了几条，给您和父亲熬了鱼汤。”钱青书是个高寿的老者，与威严沉稳的王真文不同，他气质更温和随意，让人感觉是个极好相处的长者。钱青书和王真文是同窗好友，更是同一届的进士。说起成绩，钱青书当年是一甲探花，王真文是二甲，后选入翰林院，成为庶吉士。上求财，陈残木；上求鱼，陈干骨。自古美味啊！钱青书尝了一口，眼睛微亮：“好喝。公务繁忙之际，能歇下来喝一碗鱼汤，享受。”侄女最近听到一则消息，听说春闱的许慧媛因科举舞弊入狱了。王思慕故作好奇。钱青书表情顿了顿，缓缓点头。新任的左都察御史弹劾东阁大学士赵廷芳收受贿赂，泄题给许新年。而那许新年的行路难也不是自己所写，是堂兄许七安代笔。许慧媛的诗是许七安代笔，此事竟还牵扯上东阁大学士赵廷芳。王思慕脸色微变，各种念头闪过，他很好的收敛了表情，问道：“钱叔叔慢些喝，与侄女说说此中门道呗。”钱青书皱了皱眉，犹豫了好一会，叹道：“果然是吃人嘴软啊，不过你得保证，这里听到的话一丝一毫都不得泄露出去。”王思慕飞快地啄脑袋：“这是自然，我最守信用了。”徐府书房，许七安坐在书桌后，思考着下一步的计划。搞定一个刑部尚书不算什么，让二郎免除刑罚只是计划的第一步。接下来他要从文官里找出真正的敌人，知己知彼，才能百战百胜。怀钦贵为公主，干朝堂诸公们的谋划，他只能看着，无法插手。毕竟是个没有实权的公主，不过她应该有隐藏的心腹。魏公对这件事的态度不是很积极，更多的是在考验我的能力。如果我处理不了，去找他帮忙，虽然魏公肯定会帮我，但心里也会失望，在所难免的。我该怎么样搞到一些内幕消息？张巡抚是个好人选，可他是魏渊的人，会被敌对阵营的文臣警惕，未必知道太多。思忖之际，
他耳廓一动，听见了脚步声咚咚，脚步声在门外停下，敲了敲门，继而传来声音：“大郎，有一位姑娘找您。”“姑娘？谁啊？”“我的姑娘太多了，根本没法猜。”许七安回应道。“请她去内厅，我马上过来。”他把打断的思路接续，又思考了几分钟，端起茶杯润了润嗓子，这才起身出门。来到内厅，看见一个穿褐色襦裙的娇俏丫鬟站在厅里，小豆丁围绕着她转圈，很自来熟地说：“姐姐，我们来玩呀，我们来玩呀，我请你吃马蹄糕。”娇俏丫鬟强颜欢笑地应对着，似乎不太习惯和志同相处。“兰儿姑娘。”许七安踏入门槛，一个时辰前这丫鬟刚来过。“许大人，兰儿失礼。”而后从袖中取出折叠好的纸条，递给许七安，低声道：“我家小姐让我送来的，奴婢不打扰了，告退。”不给许七安挽留以及打开纸条的机会，匆匆离开。许七安坐在椅子上，展开纸条，飞快扫了一眼，满脸错愕。他的表情渐渐变得严肃，因为纸条上的信息太重要了，几乎把本次科举舞弊案的内幕写得清清楚楚。上书弹劾科举舞弊的是新任左都御史袁雄，此人接替魏渊，执掌督察院后，便与右都御史为首的阉党余孽展开了激烈的争斗。按理说，右都御史刘宏也是主考官之一，正是袁雄的目标。可本次科举舞弊案，泄题的却是东阁大学士赵廷芳。原因在于，袁雄若是直接弹劾右都御史刘宏，那么与他正面交锋的就是魏渊。纵使打着打压云麓书院的旗帜，各党派多半也只是冷眼旁观，能给予的帮助有限。毕竟就算让许新年参加殿试，入朝为官，朝堂诸公一样有法子打压雪藏。所以此案背后的第二个幕后推手出现了，兵部侍郎秦元道。原兵部尚书因为平阳郡主案满门抄斩，原本兵部侍郎秦元道是兵部尚书的第一顺位继承人，但元景帝安排了一个小党派的头目接任兵部尚书。升级无望的秦元道换了个思路，他打算入内阁，挤掉没有靠山、自身势力不强的东阁大学士赵廷芳。对于左都御史袁雄来说，打压之人许新年不但是云麓书院的学子，更是银罗许七安的堂弟。那许七安若不想堂弟身败名裂，势必求魏渊出手，只要把魏渊拖下水，何愁解决不掉右都御史刘宏。此外，王思慕提供的纸条上还提到，曹国公宋善长也在其中推波助澜。表面上看是左都御史袁雄和兵部侍郎秦元道联手，最多加上他们的党羽。实际上，撇开二郎云麓书院学子的身份，单凭他是我堂弟，之前在桑博案、平阳郡主案、云州案中得罪的人，势必会抓住机会报复我。孙尚书就是例子。而加上云麓书院学子的身份，局势不妙。另外，曹国公是几个意思，文官找茬可以理解，你一个粗鄙的勋贵武夫，特么的也凑热闹。动机是什么？还有，我凭什么相信王正文的闺女？他提供的信息我能信，但他骗我的意思何在？从旁观者角度看，二郎这次完犊子了，他理当在一旁偷乐，没必要做多余的事。那丫鬟也显得鬼祟，给完条子就跑，这不是心虚吗？要么这位王家大小姐是蠢货，要么他认为我是蠢货。可听二郎和林月的分析，这位大小姐也不蠢啊，靠，她当我是蠢货。遇事不决找魏渊，我就说这些是我自己打探到的，然后找他求证，还能让魏渊对我刮目相看。若是被骗也不碍事，说明我小心谨慎，没有轻信于人。午后，从好气楼出来的许七安脑海里回荡着魏渊的话，曹国公和镇北王是穿一条裤子的。昨日黄昏收到王思慕的密信，他独自思考了许久，觉得可信度很高，但没有轻率相信。今日午膳过后，找了魏渊验证，得到了肯定的答复。镇北王与我八竿子打不到一处，这应该是曹国公自己的想法，可我与曹国公同样不熟，他针对我做什么？金刚神功，许七安脑海里闪过这个念头。返回一刀堂的途中，遇到了一位吏员，正巧是来寻他的，道：“许大人，外头有人找您。”“谁？”许七安目光微闪，“怀王府上的人。”吏员回答。怀王府，许七安吐出一口浊气。知道了。他当即转身往衙门外走去，到了衙门口，看见一辆奢华的马车停靠在路边，两列披肩执锐的甲士守卫在马车边。见许七安出来，立刻就有守卫过来传话：“可是许银罗？”许七安点点头：“楚将军在车里等您。”侍卫道。沉吟几秒，他随着侍卫来到马车边，听见里面传来男子浑厚的嗓音：“进来说话。”声音里带着一股久居上位的语气，更像是在命令。许七安登上马车，进入车厢。宽敞的车厢里端坐着一位络腮胡男子，他穿着浅紫色的袍子，国字脸，皮肤黝黑，目光流转如电，锐气逼人。络腮胡男人做了一个请的手势，示意许七安入座，浑厚的嗓音说道：“听说许银罗的堂弟卷入了科举舞弊案中。”许七安盯着他试探道：“将军是？”络腮胡男人言简意赅的回复：“楚相龙，镇北王的副将。”
镇北王的副将许七安顿时眯起了眼，将军不应该镇守北方吗？怎么回京了？这不是你一个银罗该问的。络腮胡男人淡淡道。他停顿了一下，继续说，本将军找你是做一笔交易。将军请说。交出金刚神功的修行之法，本将军帮你把人从牢里捞出来。楚向龙目光灼灼地盯着他，果然是为了金刚神功，也是，哪有武夫会不惦记这门护体神功？神书和尚的不灭之躯里就有金刚神功，即使是高频武夫也眼馋这门功法。这么说来，曹国公和此人在谋划我的金刚神功，趁火打劫，从我这里攫取好处。佛门的金刚不败，非等闲人能学，得有大机缘。许七安提醒道。不需要你提醒我，你既已学会金刚神功，说明已明悟其中奥义，将金刚神功的奥义刻录出来，能不能修成，这是本将军自己的事。楚向龙发出一枚定心丸，只要你刻录出神功奥义，本将军自有办法捞人。你这不只是想从我这里敲骨吸髓，你顺带还想玩弄一下我的智商。许七安心里冷笑，问道，敢问将军如何捞人？我自有办法。楚向龙沉稳回答，此案背后牵扯极广，错综复杂，那些文官可不会听你的。将军不要当我是3岁小孩。许七安不客气的冷笑，我只说捞人，没说为他脱罪。楚向龙那双锋芒毕露的眼神盯着许七安道，他不过是个小人物，没人真的会对他死缠不放，我有把握让他从轻处罚，最多拖个3年就能重新参加科举。以云麓书院在青州的苦心经营，那会是他最好的去处。许七安目光一闪道，好，不过我的要求是先救人。楚向龙点头，可以。结束谈话，离开马车，许七安面无表情地站在街边。到现在他可以确认曹国公在背后推波助澜的真正目的。这群狗日的早惦记我的金刚神功，之前我声势正隆，他们有所忌惮，而今趁着科举舞弊案打压二郎，好让我乖乖就范，交出金刚神功。可以，看老子怎么坑你们。等马车消失在视线里，他没有返回打更人衙门，消失在长街尽头。经过1天1夜的发酵、传播以及有心人的推动，科举舞弊案的流言于次日爆发，上至贵族，下至平民，都在议论此事，当成茶余饭后的谈资。议论最激烈的当属儒林，有人不相信许慧媛作弊，但更多的读书人选择相信，并拍案叫好，夸赞朝廷做得漂亮，就应该严惩科举舞弊的知人，给全天下的读书人一个交代。许新年的名誉急转而下，从被夸赞、佩服的会员，成为了千夫所指的小人。而身在狱中的许新年对此一概不知，他正迎来刑部和府衙的第一次审讯。哐哐，狱卒用棍子敲打栅栏，呵斥道：许新年，跟我出来，大人们要审问你。另一头，审讯室内，刑部侍郎和府衙的少尹坐在桌后，边喝茶边讨论案情。侍郎大人，为何不得用刑？少尹提出疑惑。孙尚书的命令。侍郎解释了一句，随后不屑道：那许新年不过是个毛头小子，待会儿本官先给他当头棒喝，让他失了方寸，随后再慢慢审问，到时得劳烦少尹大人办一办红脸。府衙的少尹颔首。也可以用刑法威胁，现在的学子嘴皮子利索，但一见血准下的面无血色众官员露出笑容，他们都是经验丰富的审讯官，对付一个年轻学子信手拈来。狱卒带着许新年离开牢房，来到审讯室，朝着室内的几名官员躬身说道：诸位大人，人犯许新年带到。说完识趣地退了出去。许新年站在门口位置，扫了一眼审讯室的景象，主桌后坐着2位飞袍官员，分别是刑部侍郎和府衙的少尹，两侧则有多位陪同审讯的官员，做笔录的吏员，还有一位司天监的白衣术士。啪！刑部侍郎抓起金堂木拍桌，沉声道：许新年，有人举报你买通主考官赵廷芳参与科举舞弊，是否属实？许新年摇头，一派胡言。刑部侍郎冷笑一声，继续说道：你通过赵廷芳的管家向其贿赂300两纹银，以管家为媒介，提前得到了考题。赵廷芳的管家朱佑已经招供，这是他的供词，你自己看看。说着从袖中取出一份供词，让吏员递交给许新年。许新年接过，仔细看完，供词写得非常详细，甚至精确到了双方交易的时间，几乎没有漏洞。不愧是刑部的人，连我这个当事人都看不出破绽。不过我这里也有一份证明，几位大人想不想看？许新年道：什么证明？刑部侍郎问道。拿笔墨纸砚。许二郎淡淡道。当即吏员搬来小桌，摆上笔墨纸砚。许新年戴着手铐脚镣，站在桌边，提笔蘸墨，奋笔疾书。额请蝇头小字写满了纸张，许新年拇指蘸了墨，在纸上按了手印，把笔一掷，道：请大人过目。刑部侍郎命人取来，定睛一看，他脸色倏然凝固，而后呼吸渐渐粗重，突然撕毁了纸，
指着许新年，气急败坏道：“动刑，给本官动刑！”少尹愣了愣，这和刚才说的不一样啊，人犯还没失了方寸，侍郎大人先失了方寸。在场的官员下意识地看向撕成碎片的纸，猜测这许新年写了什么东西，竟让堂堂侍郎如此愤怒，歇斯底里。看，侍郎大人也觉得学生在信口开河。许新年摊了摊手，不屑地嗤笑一声：“如果写明时间、地点、人物以及具体过程，再按个手印，就能证明我收买了什么管家。那么，侍郎大人，哦不，吾儿，唤一声爹来听听。爹和你娘做过的事都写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众官员再次看向碎纸片，似乎知道上面写了什么。用刑，给我用刑！本官要让这狂生求生不得求死不能。刑部侍郎目眦欲裂，区一个学子竟敢侮辱他的王母，区一个贡士竟敢当众羞辱他这个正四品的侍郎。刑部侍郎血气瞬间涌到脸皮，怒火如沸。侍郎大人息怒，尚书大人有命，不得动刑。刑部的一位官员急忙上去安抚，附耳低语：“哼！”刑部侍郎喝一口茶，强迫自己制怒，但也不再说话。府衙的少尹咳嗽一声，接过审讯的担子，问道：“许新年，你可有舞弊？”许新年义正辞严：“没有，许某行事光明磊落，绝不曾舞弊。”少尹闻言，看向司天监的白衣术士，此人是许公子的堂弟。许公子今晨早已来司天监告诫过，但凡许新年说的话都是真话。白衣术士点头，没有说谎。少尹又问道：“那首《行路难》是你所作？”许新年挺了挺胸膛：“不才，正是学生所作。”白衣术士机械式的回答，没有说谎。少尹和刑部侍郎相视一眼，前者沉吟道：“此案盘根错节，颇为复杂，不如择日再审。”刑部尚书点头：“好。”两人出了监牢，进入偏厅喝茶交谈。不出所料，司天监果然在偏帮许新年。刑部侍郎沉声道：“府衙的少尹笑呵呵的不说话。在科举舞弊案里，府衙采取的是静观其变、随波逐流的态度。今日不必请司天监术士了。”刑部侍郎道：“可以。”少尹颔首。第二日，府衙的少尹来到刑部参与审讯人犯许新年，却被吏员引着去见了孙尚书。少尹大人请坐。孙尚书坐在大椅上，笑着招呼：“卑职见过尚书大人。”少尹拱手行礼，随后入座。孙尚书喝一口热茶，捧着茶杯感慨道：“陛下对此案极为重视，三令五申，让我们尽早查明真相。而今赵廷芳的管家已经认罪，只需撬开许新年的嘴，此案就算了结。你说对吗？”少尹挺着腰杆，略有些拘谨地说：“这尚书大人不肯用刑，那许新年岂会认罪？”孙尚书笑眯眯道：“让人认罪，不是非用刑不可。”少尹心领神会，露出为难之色。孙尚书笑容温和：“不急不急，你且回去问一问陈府尹，再做决定。”少尹回到府衙，把孙尚书的话转告给陈府尹。陈府尹没有半分迟疑：“可以，就按照孙尚书说的办。”少尹为难道：“大人，此事不合规矩。倘若那许新年是无辜的……”陈府尹坐在桌案后，嗤笑道：“许新年无辜与否不重要，他只是个小角色。那些人想要的是罪证，不是真相。有了罪证，他们才能在朝堂上厮杀；有了罪证，他们才能占理。陛下也会觉得他们有理。明日朝堂之上有戏看了。我们若是不同意，这案就卡在这里，到时候你头上这顶帽子扛不住的。”少尹还能说什么？拱手道：“大人高见。”陈府尹摇摇头：“魏公既然没有出手，奇怪，你派吕钦去一趟打更人衙门，把这件事隐晦的透露给许契安。”少尹出了府衙，来到刑部，依旧没有审讯人犯，只是把陈府尹的回复转告给孙尚书。孙尚书满意微笑：“少尹大人，此案结束后，本官在府中设宴，届时一定要光临。有几位大人想与你认识认识。”次日天蒙蒙亮，文武百官保持缄默，井然有序地穿过午门参加朝会。又过一刻钟，穿打更人诧服的许契安缓步而来，他的左边是穿素色宫裙的怀庆，清冷如画中仙子，右边是红裙似火的林安，妩媚多情，眼神勾人。你有几成把握？怀庆侧了侧头，看向身边的许宁燕。许契安朝天边拜了拜，喃喃道：“五五开保佑。”五五开。表表眨巴一下明眸，诧异道：“狗奴才，你把握还挺大啊。”然后那双小妩媚的桃花眸子扫了一眼怀庆，哼道：“你想进宫找我便好了，何必再带一些无关紧要的人呢？近来胆子大了不少。”怀庆点点头，朝他走过去。按照以往的情况，这时候林安肯定吓一跳，小兔子似的蹦一蹦，然后溜走。但这一次他没走，骄傲地挺起小胸脯，掐着腰，竟选择硬刚怀庆，脆声嚷嚷：“怎么的？
本宫说的有错。许七安不动声色地挡在两人中间，苦笑道：“两位殿下别闹，周遭都是外人，莫要让人笑话了。难道你就不是外人？”怀庆轻轻瞥他一眼，身材发育优佳，气质却宛如冰山神女的怀庆微蹙峨眉。他意识到银罗许宁燕和林安的关系在短时间内飞速升温，比如许七安横插他们之间是背对林安，面朝他，这是下意识保护前者的举动。再比如结伴而来时，林安与许宁燕离得很近，已经超过臣子和公主之间的礼仪范围。显而易见，许宁燕已经渐渐向林安靠拢。这个发现让怀庆心里莫名的烦躁，很不舒服。殿下之前不是问我打算如何处理此案吗？我当时没有说，是因为把握不大。现在嘛，该做的都做了，谋事在人，成事在天。许七安引导话题，不给两位公主撕逼的机会，见果然吸引了怀庆和林安的注意，他笑着继续往下说：最开始我苦恼的是如何证明二郎的清白，证明他没有舞弊，为此绞尽脑汁。但后来发现他有没有舞弊根本不重要，许新年只是文官们展开政治博弈的由头，一个理由或者一把刀而已。用通俗的话说，许二郎是政治斗争的牺牲品。因此问题的结症，破局的关键是政治斗争4个字，只有打赢了这场战，二郎才能得到公正的审理。否则一个在朝堂没有靠山的家伙，清白不清白很重要。怀庆微微颔首说道：你要做的是给他找帮手，能打赢朝堂局势的帮手，难度就在这里。云麓书院学子的身份让他注定是无根的浮萍，诸公们部落井下石就是万幸，不可能偏帮他。魏公如果出手，那么那些中立的文官也会下场。没有人希望看到魏公和云麓书院结盟，王首府恐怕也不会视而不见了。里头的这些玄机，怀庆自己看得明白，困扰他的是帮手2字。没有了魏渊，许七安如何在朝堂中找出可以抗衡左都御史、孙尚书、曹国公、兵部侍郎等人的势力？他的所有底气无非就是魏渊而已。在这场博弈里，袁景帝只是裁判，只要他不主动搞二郎，我还是能试一试的。许七安心说诸公们进入金銮殿保持缄默，静等了1刻钟，袁景帝姗姗来迟。乌发转生的老皇帝穿着朴素道袍，双袖飘飘，像道士而非皇帝。正常奏对后，刑部孙尚书突然出列，朗声道：微臣有事启奏。刹那间，一道道目光看向飞袍官服在身的背影，略显死寂的朝廷氛围在这一刻像是激荡起汹涌的暗流，一股股漩涡在朝堂诸公之间传递汹涌。前戏结束，大幕正徐徐拉开。谋划此事的左都御史袁雄、兵部侍郎秦元道悄然挺直腰杆，展露出强烈的斗志以及信心。参与此事的大理寺卿等党派嘴角一挑，既等待好戏开幕，又有些迫不及待的要展开对许七安、魏渊的报复。大学士赵廷芳一派势单力孤，眉头紧锁。换成平时，倒也不惧党派之间的挑衅，不惧那兵部侍郎。只是如今兵部侍郎携大事而来，将东阁大学士与云麓书院学子捆绑一起，要为东阁大学士洗刷冤屈，相当于为许新年洗刷冤屈，那敌人就太多了。殿内殿外，其余中立的党派默契的看热闹，静观其变。若说立场，自然是偏向刑部尚书，不可能偏向云麓书院。爱卿请讲。袁景帝高坐龙椅，气态沛然。臣奉旨调查东阁大学士赵廷芳收受贿赂，向考生许新年泄题一案，而今已真相大白，水落石出。涉案人员有3人，分别是云麓书院学子许新年、东阁大学士赵廷芳及其作为中间人的管家。另外，根据许新年交代，他是通过其兄许七安揭示的东阁大学士。孙尚书奏报完毕，相应的供词早就先一步呈给皇帝过目，但凡是朝会上讨论的事，都是提前1天就递交奏章的。左都御史袁雄侧了侧身，面无表情地看魏渊一眼，其余官员也随之看向魏渊，等待他的应对和反击。孙尚书这一步是强行把魏渊拖下水，不给他袖手旁观的机会。陛下容禀，微臣有话要说。这时，一位头发花白的老御史出列，正是在云州立下汗马功劳的张行英。袁景帝的回答没变，沉声道：爱卿请说。张行英余光瞥了一下孙尚书，扬声道：臣要状告刑部尚书孙敏滥用职权，屈打成招，请陛下下令3司会审，再查科举舞弊案。这是官场常用的一招，拖字诀。此招的效果如何，最终得看皇帝的意思。就这？孙尚书冷笑，反唇相讥。此案是陛下亲自下达谕令，刑部与府衙共同审理，相互监督，何来屈打成招一说？那3个人犯在牢里积着，是否有屈打成招？陛下派人一探便知。袁景帝缓缓点头，不再看张御史，问道：各位觉得该如何处理此案？张行英失望地站在那里。
孙尚书回瞥张巡抚一眼，目光中带着轻微的不屑，如此绵软无力的反击，这是打算放弃了。同时，孙尚书也难免泛起失望情绪。陛下的态度很明确，拖字诀无用，但也没有立刻将此案定性。陛下再给魏渊和赵廷芳挡雨反击的机会。但想着要把魏渊拖下水的左都御史袁雄眼睛一亮，当即出列作揖道：“陛下，微臣觉得此案性质极为严重，经多日发酵，京城上下人尽皆知，学子怨念滔天，百姓义愤填膺，不严办，不足以平民愤。”这时，大理寺卿出列，摇头道：“那许七安代表司天监斗法，心立大功，不可处置。”大理寺卿此乃诛心之言，给元景帝、给殿内诸公树立一个许七安挟公自傲的嚣张形象。这话说出口，元景帝就不得不处置他，否则就是验证了挟公自傲的说法，树立一个极差的榜样。赵廷芳的党羽纷纷出列反驳。朝堂诸公等待片刻，愕然发现魏渊居然没有说话，手底下的御史竟也偃旗息鼓。他要割舍心腹许七安。各种念头在殿内官员心里闪过，风向悄悄改变，吏部都给侍中出列，试探性的发言。大理寺卿所言极是，此案一定要严办，绝不可姑息，否则朝廷威信全无，陛下威信全无。一时间，6科给事中纷纷出列，支持大理寺卿的看法。作为推动者之一，却没有说话的兵部侍郎扭头看向曹国公。现在文官表态了，贵为一等公爵的曹国公再来添把火，殿内便能形成一股强大的力量。陛下没有理由，也不会为了一个大学士与这股力量针尖对麦芒的抗争。曹国公面无表情的出列，牵动着周遭大臣和勋贵的目光。曹国公也在科举舞弊案中推波助澜，他若代表勋贵出面，失了先机的魏渊再难扭转局势，于他而言，那许新年或许并不重要，但这却会让他与心腹许七安产生无法弥补的嫌隙。诸公们心想。曹国公出列后，与孙尚书并肩作揖道：“陛下，臣觉得刑部和府衙处理此案过于轻率。东阁大学士赵廷芳素来清廉，名声极佳，怎么会收受贿赂？此外，许新年虽然只是一位学子，但云麓书院多年来未有会员出现，如此轻率定案，书院的大儒们岂会善罢甘休？”曹国公的话提炼出来其实很简单，许新年是云麓书院重点培养的学子，处理他时要考虑书院的态度，不能过重。孙尚书僵硬着脖子，一点点地扭过头来，难以置信地盯着曹国公。左都御史和兵部侍郎脸色微变，上书弹劾之前，两人有过一番密谋。而后，曹国公主动推波助澜，联合勋贵，欲支持两人，多方默契地形成同盟，共同发力。此时此刻，袁雄和秦元道有种革命遭遇背叛的愤怒。这是怎么回事？殿内诸公难掩愕然之色。曹国公调转阵营了，那他此前推波助澜的意义何在？突然，诸公们悚然一惊，看向了魏渊。是什么时候？魏渊什么时候说服的曹国公许诺了什么利益？就在诸公们纷纷猜测的时候，魏渊回过神，颇为意外地看一眼曹国公。魏渊似乎极为诧异，他也不知情吗？这个细节落入众人眼里，让大臣们愈发不解。一时间，朝堂局势忽然诡谲起来，众臣陷入了沉默，没有立刻跳出来反驳，选择了旁观局势发展。兵部侍郎却无法保持沉默，跨前3步，沉声道：“陛下，曹国公此言诛心。试想，若是因为许新年是云麓书院学子，便从轻处置，国子监学会作何感想？天下读书人作何感想？当年文祖皇帝设立国子监，将云麓书院的读书人扫出朝堂，为的什么？便是因为云麓书院的读书人目无君上，以文乱法。程亚圣在云麓书院立碑刻文，仗义死节报君恩，流芳百世万古名，就是要告诉后世之人如何忠君爱国。诸位，难道要让当年文祖皇帝的无奈重演吗？”元景帝瞬间眯起了眼，不复淡泊气态，切换成了手握大权的君王。厉害！孙尚书和大理寺卿嘴角微调，这招偷换概念用的妙极，宛如在朝堂上划了一道线，一边是国子监出身的读书人，一边是云麓书院。道统之争，如何抉择？再有文官要为许新年说话，就得考虑自身的立场，考虑会不会因为不当的言论，让自己背离朝堂，背离重臣。左都御史袁雄险些要抚须大笑，如此一来，魏渊就不得不下场，因为有些话读书人不好说，但他这个阉党领袖可以，因为他不是科举出身的读书人。魏渊下场的话，王首府会作何表态呢？其余旁观中立的文官也会作何反应？把魏渊拖下水，再挟大势击败他，让他妥协退让出督察院的掌控，这是左都御史近期的重要谋划。哼！这时，一道饱含滔天怒火的冷哼声在殿内响起，众人循声侧头，竟是一直以来的小透明誉王。这位穿暗黄盘龙服的亲王跨步而出，脸色铁青，他的两鬓双白，眼角鱼尾纹深刻，显得无比苍老。
见到他出列，方才还感慨激昂的兵部侍郎秦元道，心里突然一沉。往前推200年，本王从未听说过云麓书院的读书人有做出暗害郡主之事，这就是你们国子监读书人所谓的忠君爱国。誉王大声喝骂，虚伪。而后他朝向元景帝作揖道：陛下，科举舞弊案真相如何，臣弟并不在乎，臣弟只是觉得刑部众官失位素餐，昏聩无能，他们若是会办案，我可怜的平阳又怎会喊冤而死？若非打更人银罗许七安彻查此案，恐怕今日依然不能沉冤的雪。科举舞弊案事关重大，希望陛下能重审此案，由3司会审联合打更人一同审理。元景帝皱了皱眉，踌躇不语。誉王立刻大哭：陛下，我那可怜的平阳！无耻孙尚书、大理寺卿、左都御史、兵部侍郎等人脸色大变。平阳郡主案是文官和元景帝之间的一根刺。兵部侍郎告诉元景帝，云麓书院的读书人无法驾驭，而现在誉王则在告诉元景帝，国子监的读书人同样有谋害宗室之心，且会付诸行动。魏渊心里暗笑，那小子能求誉王相助，在他预料之中，但曹国公为何临阵倒戈，他心里有大致的猜测，不过现在无法验证。许宁彦虽不擅长党争，但悟性极高，看待局势一针见血。这时曹国公和其余勋贵纷纷附和，隐隐与文官形成对抗之势。王首辅冷眼旁观，内心却颇为诧异，眼下勋贵与文臣对抗的局面是他都没有想到的。曹国公和誉王不是一路人，而这两者与魏渊也不是一路人，但双方联手确实不争的事实。是谁在幕后操纵着这一切？这位幕后操纵之人清晰明确地知道自己的敌人是谁，并由此展开策略，寻找能与敌手抗衡的势力。誉王，平阳郡主案，是他。王首辅心里闪过一个猜测，他脸色微微一顿，继而恢复如常。形势急转而下，孙尚书等人心头一凛，此案若是重审，打更人衙门也来掺和一脚，那一切谋划将尽数落空，最终会形成多方扯皮僵持的局面。许新年虽然因此无法参加殿试，但谁会在乎一个会员能不能参加殿试？身为王党重要骨干的孙尚书频频给王首辅使眼色，老大哥你怎么回事？我们在前头浴血奋战，你在后方半句话不说。王首辅察觉到了孙尚书的眼神，眉头微皱，从他的立场，此案谁胜谁负都不关心。一来魏渊没有下场，二来许新年无法代表整个云麓书院，真要看不顺眼，回头找个理由打发到犄角旮旯便是。可是作为王党骨干的孙尚书冲锋陷阵，他此时若是袖手旁观，会寒了人心。党派的弊端便在于此，很多时候身不由己。陛下，臣倒是有个办法，可以迅速了结此案。王首辅出列作揖，缓缓道：东阁大学士赵廷芳有没有泄题？只需试一试许新年就行。陛下可传唤他入殿，由您亲自出题考教，让他当着诸公的面作诗。那首《行路难》是否他人代笔，一试便知。至于经义策论，殿试在即，许新年是否有真才实学，陛下看过文章后亲自定夺。若真是个草包，说明泄题是真，舞弊是真，严惩不贷。元景帝盯着王首辅看了片刻，笑道：此言有理，便依爱卿所言。孙尚书等人面露喜色。王首辅一番话，乍一看是和稀泥，其实偏向很明显，由陛下亲自出题考教诗词，让许新年在殿内作诗。整个大奉能做到的只有诗魁许七安，这关过不了，谈何殿试？誉王立刻说道：陛下，此法过于轻率了，诗词佳作其实等闲人能信手拈来。张行英立刻附和左都御史袁雄笑道：考场之上时间同样有限，这位许会员既能做一首，为何不能做第二首？誉王此言诧异，许新年能做出传世佳作，说明极善诗词之道，等他再做一首，两相对比，自然就明明白白。陛下，此法甚妙。6科给事中率先力挺，其余文官纷纷赞同。曹国公袖手旁观，他只答应助许新年从轻发落，并不打算让他脱罪。誉王脸色一沉，正要继续劝说，元景帝摆摆手，淡淡道：朕主意已定，誉王不必再说。一炷香的时间后，披甲持锐的大内侍卫进入金銮殿，躬声道：陛下，许新年带到。原本凝滞的气氛一下子活跃起来，朝堂诸公瞬间精神抖擞。元景帝颔首，声音威严：带进来。大内侍卫告退。几分钟后，穿着囚服、五官俊美的春闱会员许新年到场。他缓缓穿过铺设猩红地毯的通道，穿过两边的群臣，来到元景帝面前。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金銮殿，这里就是朝堂诸公上朝的地方。为什么要把我提到金銮殿？许新年脑子里闪过一连串的问号，内心激动，手脚竟有些不受控的颤抖。他以极低的声音给自己施加了一个 buff。
山崩于前，面不改色。刹那间，许二郎内心平静如井水，波澜不惊，眼神清亮，似乎不把两边的诸公放在眼里。佐伊道：“学生许新年见过陛下。”大内侍卫当即道：“陛下，以验明正身。”元景帝审视着皮囊好到无法无天的年轻人，微微颔首，沉声道：“朕问你，东阁大学士可有收受贿赂？谢题给你。”许新年高呼道：“陛下，学生冤枉。”没人理会他的辩白，元景帝淡淡打断：“朕给你一个机会，若想自证清白，便在这金銮殿内赋诗一首，由朕亲自出题。许新年，你可敢？”“我不敢，我不敢。”许新年脸色微微发白，他没想到自己被带到金銮殿内，面对的是这样一个处境。行路难是大哥代笔，并非他所作，虽然他有改过2个词，可以拍着胸脯说这首诗就是我做的，可是要让他再写一首，且是临时作诗，他根本办不到。能做到这件事，除非圣人附身。许新年内心一片绝望，他甚至产生坦白一切，祈求朝廷从轻处罚的想法。但理智告诉他，一旦承认行路难不是自己所做，那么等待他的是滑向深渊的结局。没人会在乎这是大哥押对了题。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办？没想到我许新年第一次来金銮殿，却是最后一次。他深切体会到了官场的艰难和危险。大哥，我该怎么办？许新年的表情、脸色都被众臣看在眼里，被元景帝看在眼里。孙尚书眼里闪过快意，许七安当初作诗将他定在耻辱柱上，而今风水轮流转，该是他做15了。兵部侍郎秦元道无声吐气，只觉得大局已定。扳倒赵廷芳后，他下一步就是谋划东阁大学的位置，而内阁是王首辅的地盘，孙尚书又是王党骨干，几乎是板上钉钉。左都御史袁雄看向了魏渊，他心情极差，因为魏渊始终没有出手，如此一来，他的算盘便落空了。不过能让魏渊失去一名得力干将也不亏，果然还是走到这一步。魏渊无声叹息，最初得知许新年卷入科举舞弊案，魏渊觉得此事不难，而后许七安坦白代笔作诗之事，魏渊给他的建议是争取从轻发落，这是致命的破绽。许宁彦似乎另有依仗，他没说，但我能感觉出来曹国公的临阵倒戈，魏渊心里有大致的猜测，但作诗这件事如何解决，魏渊就彻底没有头绪了。元景帝居高临下的俯视许新年，声音威严低沉：“不敢。”咕噜，许新年咽了口唾沫，伸头缩头都是一刀，咬牙道：“陛下请出题。”元景帝笑了笑，悠然道：“仗义死节报君恩，便以忠君报国为题，赋诗一首，给你1炷香的时间。”听到元景帝的出的题，孙尚书等人忍不住暗笑。陛下明知许新年是云麓书院学子，却出这样的考题，是刻意而为。而且自古以来，忠君报国的传世诗词大多是在国破家亡之际，太平盛世极少以此为题的佳作，此题甚难。忠君报国为题，许新年浑身僵硬，愣在了原地。当日大哥抓阄抓出2个考题，一是咏志，二是爱国。咏志诗已经在春闱中发挥了作用，助他成为当朝会员，那么剩下的爱国诗自然便无用武之地。他万万没想到，元景帝给出的题目偏偏是一首忠君爱国为题的诗。莫非陛下早与大哥沆瀣一气？否则如何解释此等巧合？元景帝面无表情地看着殿内的春闱会员，察言观色是一位帝王在皇子时期就炉火纯青的技能。这位许会员的种种表情、眼神都在阐述他内心的恐慌和绝望，以至于呆若木鸡。同样是皇子时代走过来的誉王，咳嗽一声，沉声道：“陛下。”誉王兵部侍郎扬声打断道：“1炷香时间有限，你可别打扰到许会员作诗，朝堂诸公们等着呢。”誉王脸色一沉。对此，大臣们神色各异，有担忧，有快意，有面带冷笑，有冷眼旁观。在一片静默中，许新年高声道：“不需要1炷香时间，学生多谢陛下开恩，给予机会。我大哥许七安乃大凤诗魁，作诗信手拈来，我自然不能给他丢脸。”突然间如此自信，朝堂诸公、誉王以及元景帝同时一愣，紧接着抑扬顿挫的声音在内殿响起：“黑云压城城欲摧，甲光向日金鳞开。”简短的一句，于众生心中勾勒出一幅栩栩如生的攻城图。敌人滚滚而来，宛如黑云压顶。城墙上守军的铠甲闪烁着阳光，严阵以待。许新年回首，目光徐徐扫过诸公，吟诵道：“角声满天秋色里，塞上胭脂凝叶子。满朝勋贵愕然望来。”这书生从未上过战场，却为何将战场的景象形容得如此贴切，如此深入人心？半卷红旗临易水，霜重鼓寒声不起。好一个霜重鼓寒声不起！本侯仿佛又回到了当年，
马革裹尸，戍守边关的岁月微海伯如痴如醉，大声赞叹。其余勋贵同样沉浸在诗词的魅力中。文官则皱着眉头，不悦地扫了眼粗鄙的武夫，厌恶他们突然出声打断。孙尚书看了一眼左都御史袁雄，袁雄茫然地看向兵部侍郎秦元道，秦元道则脸色铁青地看向大理寺卿。四个人无声交换眼神，心里一沉。大理寺卿沉声道：“此诗固然不错，但与中军何干？你写的不过是沙场戎马，堂堂会员竟连尸体都无法契合，不是舞弊是什么？”正是。秦元道大声说。许新年充耳不闻，豁然转身，朝着袁景帝低头作揖，声音愈发高亢，响彻殿内。报君黄金台上议，提携玉龙为君死。大理寺卿呼吸一滞，怔怔地看着许新年，只觉得脸被无形的巴掌狠狠扇了一下，一股急火涌上心头。孙尚书等人同样脸色铁青，额头青筋绽放。报君黄金台上议，提携玉龙为君死。袁景帝悠然回味，继而露出笑容，龙颜大悦。好诗，好诗，不愧是会员，不愧是能写出行路难的才子。那语气和神态，任谁都能看出陛下心情极佳。顿了顿，袁景帝问道：“不过这黄金台是何意？”黄金台应该是黄金浇筑的高台。许新年躬身作揖，给出自己的理解：为陛下效忠，为陛下赴死，莫说是黄金浇筑的高台，便是玉台，也将唾手可得。袁景帝缓缓颔首，脸庞笑容愈发深刻。不错，朝廷向来赏罚分明，绝不亏待功臣。朕也如此。他接着说道：许会员诗才不输兄长，行路难自是你所作。至于经义和策论，殿试之时朕会亲自阅读，莫要让朕失望。只要你能进入二甲，朕可以许诺让你进翰林院，做一名庶吉士。翰林院又称储相之所，庶吉士虽比不上一甲，但也具备了进内阁的资格，是当朝一等一的亲贵。魏渊和王首辅，一个向左侧头，一个向右侧头，同时看了一眼许新年。许新年如释重负，压住内心的喜悦。多谢陛下。袁景帝道：朕罚了，退朝。结束了，科举舞弊案到此几乎盖棺论定。除非许新年在殿试上发挥失常，文章写得稀烂，这种概率微乎其微。身为云麓书院的学子，当朝会员，他的才华绝对是贡士中拔尖的。最关键的是，陛下似乎颇为赏识此子，这才是至关重要的。朝堂诸公脸色怪异，没想到此案竟以这样的结局告终。偷鸡不成蚀把米，孙尚书脸色难看。待殿试之后，科举舞弊案结束，必定会有人趁机攻讦，指责他滥用职权，栽赃陷害。六科给事中以及其余三品大员心里都是一阵失望和不满。这种不满在听到袁景帝承诺让许新年进翰林院后，几乎达到巅峰。一个云麓书院的学子有何资格进翰林院？国子监创立200年来，从未有过这样的事。殿内诸公以及殿外群臣怀着复杂的心情散去，他们穿过大广场时，看见了一位主刀而立的银罗，面朝午门，面朝群臣。怀庆和临安2位公主站在远处，并没有和许戚安并肩。一方是衣冠禽兽数百人，手握实权的京官；一方是穷穷竭力的粗鄙武夫，打更人银罗。一人挡住了大奉权力最大的一批人。群臣们注意到了这个做出拦路姿态的小银罗，也认出了他的身份。京官里没人不认识他。他想干什么？这粗鄙武夫是要洋洋得意，耀武扬威的。六部尚书、侍郎、六科给事中、宗室、勋贵，一双双目光落在许戚安身上，审视着他。区区武夫竟敢挡我们的道！一人一刀战午门，独挡群臣。许戚安迎着群臣缓缓扫过所有人，突然一声冷笑，气沉丹田，缓缓道：尔曹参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呸！狠狠啐了一口唾沫，提着刀缓步离去。群朝，午门内外霎时间一片死寂。午门内外一片死寂，数百名官员宛如集体失声，耳边回荡着这句讽刺意味极重的诗。只有读书人才能真切地听懂这句诗里夹带的讽刺是何其的尖锐。读书人不怕被骂，也不怕吵架，甚至有将吵架事作论道，沾沾自喜。地位低的喜欢找地位高的吵架，盛名已久的喜欢找同级别的吵架，甚至喜欢找皇帝吵架。一旦皇帝气急败坏，他们还会指着皇帝说：他急了，他急了。给事中就是此中翘楚。但读书人，尤其是身居高位的读书人，他们害怕被3种东西骂：一、史书；二、文章；三、诗词。因为此3者涉及到读书人最在意的东西：名声，身前身后的名声。尔曹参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此乃诛心之言。没有任何读书人能忍受这句诗词的嘲讽，太恶意了。数百名京官此时此刻竟有种血气冲到脸皮的感觉，
真切地感受到了巨大的侮辱。不仅是诗词本身，还因为羞辱他们这群读书人的是一个粗鄙的武夫。直到那个身负短披风的挺拔身影越行越远，才有一位官员颤抖着声音说：“狂徒，庶子，粗鲁匹夫，竟敢如此欺辱我等！诸位大人，是可忍孰不可忍，速速发兵斩了这狗贼！”说话的是左都御史袁雄，一切谋划落空，他心情陷入低谷，整个人犹如火药桶。这个时候，许七安刻意等在午门踩一脚的行为，让他气得心肝剧痛。袁雄觉得许七安这句诗是在嘲讽自己，要把自己钉在耻辱柱上。第二个暴走的是兵部侍郎秦元道，他狂怒的前冲几步，厉声喝道：“侍卫，侍卫何在？给我拦住那狗贼！羞辱朝堂诸公，大不敬！给本官拦住他！”可惜大内侍卫只听从袁景帝的命令，就连公主和皇子都无权调动。孙尚书心情颇为复杂，愤怒是不可避免，但不知道为何心里松了口气。许七安没有点名道姓他把大家都钉在耻辱柱上，均摊一下，大家受到的耻辱就不是那么尖锐了。孙尚书觉得自己的心态有点问题，但又总结不出来。饱读诗书的孙尚书没看过鲁树人写的书，魏公真是培养了一个得力下属啊。王首府嘴角抽搐，阴阳怪气道：“就算是城府深不可测的王首府也被气到了，这句诗的杀伤力可见一斑。”众官员气急败坏地看向魏渊，以眼神质问他。魏渊似乎才回过神来，神态自若地反问道：“诸位这是作甚啊？莫非通通对号入座了？”众官员神色一致，感觉被魏渊轻飘飘的话给反将了一军。那今日这事史书上该如何写啊？一位年轻的翰林院侍讲沉声说道。话音方落，便见一位位官员扭过头来，悠悠地看着他，那眼神仿佛在说：“你读书把脑子读傻了。”翰林院侍讲缩了缩脑袋道：“此等小事不足以载入史册。”魏渊淡淡道：“朝会已毕，诸公不宜群聚午门，尽早散了吧。”说罢率先离开。走出一段路后，魏渊在难掩饰嘴角泛起的笑意，幸灾乐祸地嘿了一声。离开宫门，进入车厢，心情极佳的魏渊把午门发生的事告诉了驾车的南宫倩柔。气质阴柔的义子呵了一下，道：“义父，您当时不也在诸公之中吗？”魏渊脸上笑意一点点褪去。午门外，怀庆和林安依旧停留原地，望着文武百官散去的身影。尔曹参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怀庆心里喃喃自语，他瞳孔里印着诸公的背影，心里却只有那个穿着打更人差服提刀而去的挺拔身影。许宁燕与寻常武夫不同，他懂得如何攻人七寸，如何用最犀利的攻击报复敌人，却又不危及自身。以诗词诛心，痛击文人七寸，这是许宁燕独一无二的能力。狗奴才真威风呀！表表喃喃道。他眼里只有一个场景，狗奴才轻飘飘的一句诗，便让文武百官暴跳如雷，却又无可奈何。在表表心里，这是父皇都做不到的事。父皇虽然可以权势压人，但做不到狗奴才这般轻描淡写。他妩媚的桃花眸紫晶晶闪亮，有些骄傲地挺了挺胸脯，勉强挺出怀庆的日常规模。寝宫里结束早朝，手里握着道经的袁景帝沉默地听完了老太监的禀告，知晓午门发生的一切。好胆色！袁景帝笑了笑，分不清是赞扬还是讥笑。不过老太监有一点能确认，那就是袁景帝得知此事，得知许七安狂妄行为，没有降罪的意思。他隐约能猜到袁景帝的心思，许七安的所作所为在把自己往孤臣方向靠拢，在走魏渊的老路。而孤臣往往是最让皇帝放心的。一个有能力有天赋有才华的年轻人，相比起他左右逢源四处结党，当然是当一个孤臣更符合陛下的心意。尔曹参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袁景帝哈哈大笑，一脸戏谑表情。好诗好诗啊，咱们这位大奉师魁当之无愧。大办传朕口谕，命翰林院将此事载入史册，朕要亲自过目。这是陛下对翰林院那帮书呆子的报复。许家兄弟的两首诗都让陛下龙颜大悦。老太监领命退去。尔曹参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袁景帝再次吟诵这句诗，脸上的快意渐渐褪去，长生的渴望愈发炽烈。午膳时，楚元稹在饭桌听故友说起朝堂发生的事，以及最后许宁燕一人一刀挡百官，以诗词嘲讽群臣的画面。这竟然是这样的方式破局，以勋贵对抗文臣，主意倒是不错，不过本身难度极高。许宁燕和三浩是怎么做到的？三浩和许宁燕不愧是兄弟，诗词天赋皆是精彩绝艳。可惜的是，三浩现在羽翼未丰，品级尚低，与他堂兄许七安差得太远。否则当日下墓的人里必定有三浩。当然，儒家体系衰弱已久，三浩品级低也是可以理解。对于三浩在朝堂之上做的诗，楚元稹赞叹了一句，便不再多言。诗是好诗，可惜最后一句不得他心。反倒是许宁燕嘲讽群臣的诗，
楚元稹听得热血沸腾，当场连喝3杯。我早就想这么骂那些尸位素餐的人了，可惜诗词非我所长。许宁燕不愧是大凤诗魁，入木3分。楚元稹大笑道，浑身畅快，他有种即刻去寻许宁燕，与他把酒言欢，大醉一场的冲动。但考虑到对方刚解决堂弟科举舞弊案，后续还有一些琐事要处理，便忍住了冲动。王府密切关注此案的王思慕，通过自己经营的渠道，打听到了今日发生在朝堂的激烈争锋，以及午门的那首讽刺诗。我就知道许慧媛才华无双，怎么可能科举舞弊？这件事他堂兄许宁燕更是厉害，从中斡旋，竟能让曹国公和誉王为许慧媛说话，让朝堂勋贵为他们说话。这份人脉关系不同寻常。最让我惊喜的是，魏渊没有出手，自始至终他都袖手旁观。如此一来，许慧媛就不会被打上阉党的烙印，这对他来说是影响深远的好事。当然，对我来说也是好事。王小姐嫣然一笑，丫鬟兰儿在旁假装很认真的听，其实满脑子雾水。兰儿，你再去徐府替我约许慧媛，不，这样会显得不够矜持，显得我在邀功。王小姐摇头，打消了念头，心道：这个时候沉默反而能凸显我的气度和格局，如果迫不及待的前去邀功，反而会让许家那位主母小觑吧。聪明人之间不需要把事做得太明显，心照不宣便好。司天监，杨千唤经过7楼炼丹房时，听见里头的师弟们在讨论早朝发生的事。他原本对这些朝堂之事不屑一顾，懒得去听，但听见许宁燕3个字，杨千唤脚步慢了下来，本能告诉他，或许又是一个知识点增加的机会。许公子那首诗简直大快人心，我觉得堪称千古第一次讽刺诗。瞧你说的过于夸张，不过确实很爽，尤其是当着文武百官的面堵在午门里，这么来一句诗。什么诗？杨千唤无声无息地靠近，沉声道，你们在说什么？白衣炼金术师们吓了一跳，盯着他的后脑勺抱怨道，杨师兄，你每次都这般，吓死人了。杨千唤不理，追问道，许宁燕又做了什么事？一个人在午门挡住文武百官，何为千古第一次嘲讽诗？白衣炼金术师便将今日之事说给杨千唤听。杨千唤如遭雷击，他脑海里浮现一幅画面，散朝后，文武百官缓缓走出午门，这时突然看见一个背对众生的白衣身影站在那里，挡住了群臣的道路。诸公们大怒，呵斥白衣术士不知天高地厚，竟敢挡我等去路。白衣术士对满天的叫骂置之不理，突然发出亢长的吟诵，尔曹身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文武百官呆若木鸡，当场震惊。想到这里，杨千唤感觉身躯如同电流游走，竟不受控制的站立，鸡皮疙瘩从脖颈手臂凸显。为什么许宁燕总是能做出一桩桩一件件令人艳羡的事？云州独挡400叛军，万众瞩目之下与佛门斗法，太不公平了，太不公平了。下一次朝会是何时？我也要去午门，必须要去。午后，教坊司，许七安和福香对坐饮茶，谈笑间将今日朝堂之事告诉福香，并附带了许新年做的爱国诗，以及自己在午门的那半句诗。福香是爱诗之人，听得心惊神摇，尤其对许七安独挡百官的事迹充满了崇拜，妙目盈盈，似要滴出水来。拜托你一件事，把今日朝堂之事传播出去。说罢，许七安提出了自己的要求。教坊司是传播信息最迅速便捷的中转站，那许郎打算给人家什么报酬？福香当年不会拒绝，秋水明眸直勾勾地望着许七安。喜欢一个人是藏不住的，福香对许七安的思念充满了水分。半个时辰后，许七安又去见了明艳、小雅等几位相熟的花魁，请求他们在打茶围时散播今日朝堂发生的事，然后骑着小母马回府。科举舞弊案对许新年来说是一场名誉上的致命打击，尤其经过有心的传播，京城士林坊间都知道许新年是靠作弊考取的会员，这个印象会在后续的时间里慢慢沉淀，一旦形成烙印，即使将来朝廷为许新年证明了清白，一时间也很难扭转形象。而且科举舞弊案还没结束，再过5日便是殿试，许七安的防备孙尚书等人孤注一掷，在殿试前夕搞事，比如煽动国子监学生闹事。如果能在短时间内把舆论扭转过来，那么国子监的学生便出师无名，难成大事。当所有人都知道许新年被冤枉的，你即使假装视而不见，也得不到大众的认可和支持。古人不管是打战还是谋事，都很注重师出有名。誉王那里的人情算是用掉了，也不亏，幸好誉王早已无心争名夺利，否则未必会替我出头。曹国公那边，我许诺的利还没给，以公爵和镇北王副将的势力，我出尔反尔，必遭反噬。镇北王大概率不知道此事是副将和曹国公的谋划，不过我只是个小银罗，即使镇北王知道了，也不会怪罪副将。而且佛门的金刚不败
即使是高频武者也会动心，毕竟能增强防御，修到高深境界，甚至会让战力迎来一个突破，他没道理不动心。所以该许诺的利益还是得给。但我可以把9阴真经倒着写。黄昏后，许家的餐桌上笼罩着喜悦的气氛，婶婶一边热情地给许新年夹菜，一边给许七安夹菜，仿佛2个都是他的亲儿子。虽然这种态度不会长久，在今后某次被侄儿气得嗷嗷叫的时候，婶婶又会记起当年的旧恨，然后关系恢复原样。但此刻婶婶的感激是 24K 纯金般的真挚。许灵月对这样的家庭氛围很喜欢，愈发的崇拜起大哥，灵动的美眸一直挂在许七安身上。那个，我有件事想说。丽娜咽下食物，以一种罕见的严肃态度看向许七安和许二叔。什么事？许七安边吃饭边问道。许二叔则端起酒杯，饮一口酒，用余光看向南疆的小黑皮。丽娜小脸严肃看了一下许灵英，说：我想收灵英为徒。噗！许七安喷饭，噗！许二叔喷酒，一家人猝不及防。许新年一脸嫌弃的抖掉身上的饭粒，离大哥远了点，而后看向丽娜，说说你的理由。灵英是天才，罕见的天才，我不想浪费这样一块璞玉。丽娜那双仿佛藏着蓝色海洋的眸子仔细盯着许灵英，像是盯着瑰宝。天才？许平志和侄儿对视一眼，摇摇头。我这闺女没天赋，筋骨韧性不行，就一股子的力气。当初许七安练武，许新年读书是许平志做出的决定，因为许新年没有习武天赋，却聪慧过人，而许七安恰好相反。许灵英出生后，许平志也摸过骨，加上多年的观察，无比确信自己这个幼女不但笨，而且筋骨也不行，至少练精进这一关，他就很难过。许七安也摇摇头，他如今的眼光比许二叔更毒辣。许灵英若是习武天才，许七安已经开始培养大凤的花骨朵了。至于读书，许新年在幼妹4岁时就放弃了，他的评价是：目光涣散，注意力无法集中，读个锤子的书。许灵英果然没让二哥失望，每一位教过他的先生都会被气得怀疑人生。如果非要说小豆丁有什么天赋，大概吃。对于许二叔的话，丽娜反驳道：但是他能吃啊，你他妈在消遣我们吗？一家人斜着眼睛看南疆小黑皮。丽娜见众人眼神怪异，惊讶道：难道你们一直没发现他是个天才？许新年等人闻言扭头看了眼正在剥鸡蛋的许灵英，他把鸡蛋的一头在桌面敲了敲，然后小手掌按住鸡蛋，在桌面一顿猛搓，鸡蛋壳一碰就掉，整套过程行云流水。在他这个年龄确实堪称天才，一家人忍不住想捂脸。许七安咳嗽一声，委婉地提醒丽娜不要乱开玩笑，吃或许是一种天赋，但不至于骄傲到要收徒。你能教他什么？如何在3息内剥掉蛋壳？如何让自己每天都能多吃一碗饭？丽娜小麦色的健康肤色倏地涨红，摆手辩解：我不是要教他吃饭，我是要教他蛊术。许平志脸色一变，铜铃似的等着许灵英。你是不是抓虫子吃了？许灵英露出向往之色，试探道：虫子能吃吗？不能吃，不能吃。许新年和许二叔动作整齐的摆手。听说你要教他蛊术，我的第一反应竟然也是小豆丁吃虫子了。许七安心里吐槽着，若有所思地问道：你的意思是他是修蛊术的天才？丽娜点点头，然后纠正道：准确地说是修力蛊的天才。灵英骨壮气足，气血浑厚，这在我们力蛊部是几十年都遇不到的天才。你们不觉得奇怪吗？小小的一个孩子，饭量却这么大，难道不是因为他贪吃吗？许家众人心想，随后有了些许领悟，按照许灵英的吃法，换成别的孩子早撑死了，他却活蹦乱跳。丽娜压住了进食的欲望，娓娓道来：我们力蛊部的修行方式是在年幼时挑选一只力蛊吞服，让它寄宿在体内。最初几年，力蛊会吸收宿主的精血和能量，如果体魄不够好的孩子会变得非常虚弱，而因为力蛊与宿主一体同命，不会将宿主榨干，只会与他一起衰弱，这就会造成先天不足。他说着，目光灼灼地望着许灵英，但他不会，他会为力蛊提供一个绝佳的温床，在年幼时便打下扎实的基础。而且灵英蛊壮力大，即使不修心，力量也远胜同龄人，一旦得到良好的栽培，他会一飞冲天的。一家人面面相觑，婶婶沉吟一会儿，试探道：那他会不会变得跟你一样能吃？丽娜摆摆手：不会不会。婶婶刚松了口气，便听小黑皮谦虚地说：他会变得比我还能吃。婶婶想都没想，否决道：我不同意，老爷你呢？许平志看向儿子和侄儿，征求意见：你俩觉得呢？许七安评价道：反正读书没出息，练武又不是那块料，不如就试试吧。婶婶桌子拍得砰砰响，感觉自己被冒犯了，气抖冷许宁烨，你怎么说话的？灵英难道不是你妹妹吗？看来不需要今后
今天就能记起旧恨，婶婶和侄儿的母子之情宣告结束。许灵月低声说：“娘，大哥说的也没错。”愤怒中的婶婶猝不及防，遭了女儿一记背刺。许新年说道：“收徒可以，但有件事我想问问你，立谷修行何时才能出师？”丽娜想也没想道：“短则5年，长则20年，看个人天赋。”许新年点点头，看了眼林英，说：“那丽娜姑娘能在京城待5年或20年？”丽娜嘴巴比脑子动得快，只要你们给口饭，我就能一直待下去。不行！许家众人异口同声。小黑皮一脸委屈，不就是吃你们家几口大米吗？小气罢了。最后，一家之主许平志做出决定，道：“就有劳丽娜教导小女了。”许新年和许七安投以困惑的眼神，难不成还真要让丽娜在京城住5年甚至20年？那束修费也太高昂了吧？对此，许平志笑呵呵地说道：“林英只是个女孩，又不争做天下第一高手，能学一点是一点，就算无法出师也不打紧。你们2个啊，就是心气太高，事事都要争做头部。”许新年和许七安没话说了，觉得二叔爹说的有道理。丽娜摸了摸许灵英的头：“你要是跟我回南疆，我爹肯定收你做亲传弟子，最多10年，你能搬起一座山。”许七安脑海里浮现相应画面，10年后长大的许灵英扛着一座大山，每一步都造成地震般的效果，开心地说：“大姑，我回来了，送一座山给你，接好哦。”许家有女初长成，力拔山兮气盖世。许七安打了个寒战。黎明前夕，天色清明，一只橘猫迈着优雅的步伐，穿梭在空旷寂静的街道，来到了孙府大门外。它轻盈地跃上临街一栋房子的屋脊，四处眺望，然后跃下屋脊，快速窜到孙府大门口。接着，橘猫喉咙滚动，凸显出一个圆形轮廓，慢慢挤出喉咙。那是一面小巧的玉石镜，它被吐出后未曾落地，而是悬浮于空，镜面光华一闪，抖落出一位昏迷不醒的公子哥。橘猫张开嘴，将玉石小镜纳回腹内，翘着尾巴快速离去。又过了1刻钟，打着哈欠的老门房打开大门，看见了躺在地上的华服公子哥。他吓了一跳，看清公子哥的容貌后，激动地跑进府里。额请几名仆人匆忙而来，抬着华服公子哥进府。孙尚书闻讯赶来，见儿子躺在井榻昏迷不醒，一颗心瞬间提起。老爷，少爷他只是昏迷，没有受太重的伤。站在床边的老管家说道。什么叫没有受太重的伤？孙尚书眉毛扬起。少爷被抽了几十鞭，皮开肉绽，所幸都是皮外伤，敷药后已经没有大碍。老管家低下头，混账，言而无信。孙尚书脸色铁青，又心疼又愤怒，但随后似乎想到了什么，沸腾的怒火忽然散去，沉默了片刻。孙尚书叹道：“回来就好。好气楼茶室，誉王早已没有争名夺利的心思，所以能还我人情。倘若他还是当初那个誉王，恐怕不会轻易答应我。至于曹国公，他和镇北王的副将联合，谋划我的金刚不败。我记得魏公说过，朝堂之争就是利益之争，要学会妥协。于是我就答应他的要求。”许七安捧着茶，坐在采光通透的茶室里，扭头看向瞭望台上晒着太阳眺望风景的魏渊。不错，你悟性是有的，可惜脾性难改，不适合朝堂。魏渊颔首，主要是魏公教的好。许七安谦虚道。魏渊笑了笑，双手按在护栏，望着春和日丽的景色，许久后问道：“科举舞弊案，你四处奔波，连衙门都没怎么待，辛苦了，但也学到了很多。”许七安回应，呲溜喝一口茶水。魏渊笑呵呵道：“领会我的要点。”许白嫖愣了一下，有种不好的预感。辛苦。魏渊摇头，没有转身，语气温和地说：“没怎么在衙门待。”魏渊顺势说：“所以这个月的月俸没了。”许七安目光呆滞，呆呆地看着魏青衣的背影，哭丧着脸：“魏公，我这个月的俸禄早就没了。”“是吗？”魏渊一怔，缓缓点头。“那下个月的也没了。我是不是哪里惹他不高兴了？”聪明的许白嫖没有纠缠这个话题，永远不要和领导较劲，只会自讨没趣。“魏公，那镇北王的副将怎么回京了？北边局势紧张，缺了粮饷，回来要银子的。”魏渊道：“镇北王是个什么样的人？霸道的人。霸道的人往往不能讲理，且因为亲王的身份，可以一定程度的漠视规矩。”许七安心里判断。告别魏渊，他骑上小母马，在马鞍绊上沉甸甸的布袋，哒哒哒地奔向怀王府。现在他要履行承诺，去找镇北王副将。很奇怪啊，楚相龙让我在事情完结后去镇北王府找他，这说明他回京这段时间不是住在自己家，而是住在镇北王府，至少大部分时间是待在镇北王府。而镇北王在边关，府上只有一位第一美人的王妃，从镇北王的角度，肯定是不可能让自己小弟和寡居的妃子
住在一个屋檐下。可楚相龙偏偏这么做了，而且堂而皇之，毫不掩饰。这意味着楚相龙是得镇北王授意。镇北王为什么要这么做？他对副将的信任要远高于王妃。怀王府外厅，轻纱蒙面、穿着华美宫裙的女子坐在桌案上摆弄茶具。厅里浑身覆甲、腰挎佩刀的楚相龙昂然而立，目光锐利地盯着王妃，沉声道：“厅府上侍卫说，王妃无故失踪了2次。”轻纱蒙面的女子充耳不闻，低头摆弄茶具，动作轻柔，姿态优雅。王妃是怎么瞒过府上侍卫的？又是如何瞒过司天监术士？您近来见了什么人？遇到了什么事聒噪？轻纱蒙面的女子轻蹙眉头，声音高冷：“你在质问我？”“不敢。”楚相龙低头淡淡道：“卑职这趟返京，除了问陛下讨要军饷，再就是接王妃去北边与王爷相见，您早做准备。”顿了顿，他抬起头，盯着女人灵动秀美的眸子，沉声道：“这段时间我都会在王府待着，王妃想出门的话，卑职会全程陪同。”蒙面女子默然不语。这时，一名侍卫步入厅中，抱拳道：“楚将军，银罗许七安求见。”楚相龙颔首看了王妃一眼，拱手抱拳，退出了大厅。许七安，他来王府做什么？蒙面女子低着头，眼睛转动，透着狡黠，不知道在想什么。待客的大厅里，许七安坐在椅子上，手里捧着婢女沏的茶，脚边立着一个布袋，膝盖那么高。他安静地坐了几分钟，耳廓微动，听见了鳞片晃动的响声，紧接着便看见楚相龙跨过门槛，径直入内。多谢楚将军和曹国公出手相助。许七安这话说的没诚意，因为他连起身都没有，边说着边喝了口茶。楚相龙并不在意，审视他一眼，目光随后落在许七安脚边的布袋，道：“东西呢？”许七安放下茶杯，打开布袋，露出一尊石雕的佛像，刀工极差，比出学者还不如。楚相龙的眼神顿时火热起来，灼灼地盯着佛像。尽管他雕刻的简陋，面目只有一个轮廓，但那股似有似无的佛韵，让人意识到他的不凡。金刚神功的奥义，我刻录在佛像里了。至于能不能修成，这是将军你的事。许七安道：“自然。”楚相龙收回目光，看着许七安满意颔首：“你是个有信誉的人。”“哼，我要是没信誉，你就会说，凭你一个小小银罗也敢出尔反尔，纵使是魏渊也保不了你。”许七安心里冷笑，表面不动声色。其实这功法本身就是白赚，楚将军若是有意，500两银子我就卖了，犯不着那么麻烦。楚相龙走过来，用布袋包好佛像，拎在手里，脸色带着揶揄和嘲弄：“能略施小计就得到手的东西，我觉得不值得花500两。当然，佛门金身千金难买。”“许银罗走好，不送。佛门金身千金难买，是我不配你花钱呗。”许七安丝毫不动怒，笑道：“青山不改，绿水长流。”转身便走。刚行至庭院，便看一位婢子匆匆而来，道：“这位可是许七安许银罗？”“正是在下。”许七安颔首：“我家王妃想见你。”婢子道：“镇北王妃要见我，大凤第一美人要见我，这个可以有？”许七安对那位久负盛名的女子万分好奇。“反正只是见个面，没大碍。”许七安笑道：“请姐姐带路。”婢子带着许七安穿过曲折的回廊，穿过庭院和花园，走了1刻钟才来到目的地。那是一座四面垂下帷幔的亭子，隐约可见一道曼妙的身影坐在躺椅上，手里握着一卷书。许七安努力想看清她的容貌，却发现帷幔后还有一层面纱。“你就是许七安？”帷幔里传来成熟女性的嗓音，清冷中带有磁性。虽然看不清容貌，但声音很好听。许七安抱拳：“王妃找我何事？”凉亭里的女人冷哼一声：“听说你在午门外一人挡百官，作诗嘲讽，可有此事？”许七安道：“年少轻狂，一时冲动，惭愧惭愧。”“你也会惭愧？”“呸！”凉亭里的女人沉默了片刻，淡淡道：“送客。”“就这？”许七安有些茫然地看了眼亭子里的女人，转身跟在婢女身后。就在这时，亭子里忽然投出一锭黄澄澄的物件，咚地砸在许七安背上。“王妃为何砸我？”许七安回过身来，低头看了一眼地上的黄金，他没有得到神诀对危险的预警，这意味着刚才没有危机，但他有些生气。亭子里的女人不搭理他。许七安眼里闪过疑惑，见王妃不解释，他便俯身捡起黄金，面不改色地揣自己兜里。“下次王妃要砸我，记得用金砖。”许七安嘲讽了一句，跟着婢子离开。安静的卧室里，楚相龙关紧门窗，他把石雕佛像摆在桌上，凝神观摩许久，只觉得有股佛韵流转，妙不可言。但不管他如何感悟，始终无法从中汲取功法。佛门的金刚神功果然需要一定的机缘以及佛法的基础。许七安能修成金刚不败，确实有些天赋。不过
再怎么也是个没有根基的小人物，略施小计便让他乖乖就范。想到这里，楚相龙冷笑一声，既得意又鄙夷。什么武道天才，什么天资堪比镇北王，若没有监正暗中相助，他凭什么和佛门罗汉斗法？京城那些吹嘘他的流言里，楚相龙最反感、讨厌的就是拿他与王爷做比较。一个快手出身的银罗，一个军户出身的低贱之人，他也配？除了金刚神功，此子身上能榨取的利益少得可怜，否则科举舞弊案里一次就榨干他所有价值。楚相龙与曹国公谋划金刚神功是有原因的，以他们的身份、地位以及见识，岂会不知金刚神功的玄奥？楚相龙年少从军，早年随军队围剿流寇时，遇到过一位西域而来的行者。那行者试图用佛法感化饥饿的流寇，却被流寇捆绑起来，欲烹食之。楚相龙救了行者，为报答他的恩情，行者送了他一块青铜护符，此符刻满佛文，佛运流转，每佩戴于身，便觉心生平静，戾气全消，进入一种宛如顿悟般的状态。每次战场厮杀过后，楚相龙便会佩戴在身，消弭戾气，感悟玄而又玄的佛法。打开床柜，他取出一只小巧的檀木盒子，揭开盒盖，红绸布包裹着一块巴掌大的青铜符。我虽不是佛门中人，但此符玄奥神奇，能助我进入某种顿悟状态，说不定可以借此领悟金刚神功的玄妙。一旦我修成金刚不败，战力将提高不止一次层次。关键是远胜寻常武夫的肉身能让我在战场上更好的生存。另外，如果我能借助青铜符修成金刚神功，王爷他肯定也可以，到时候必定重赏我。想到这里，楚相龙眼神狂热，恨不得立刻感悟佛像。他深吸一口气，用了一盏茶的功夫平复情绪，让内心平静，不起波澜。然后他握住青铜符，开始冥想。渐渐的，他感受到了一股浩瀚的温和的气息，头脑因此变得清明，冷静地审视七情六欲，不再被杂念困扰。进入这种状态后，楚相龙睁开眼，专注地观察石像上的佛韵。这一次，他清晰地看到了佛像在动，变换出各种各样的姿势，每一种姿势都伴随着不同的行气方式。真的可以！楚相龙狂喜，险些维持不住淡然出世的状态。下意识的，他尝试模仿石像上的姿势，模仿那独特的行气方式。眉心一道金气亮起，迅速覆盖他的半身。突然，体内气机受到影响，宛如火山喷发，冲击着他的经络和丹田。噗！楚相龙喷出一口鲜血，体表一道道血管破裂，丹田也被狂暴的气机炸得崩裂，受了重伤。他脸色倏然涨红，豆大汗珠滚落，低头环顾自身，手臂的精气一点点退去。怎么会这样？青铜符也不行吗？楚相龙念头闪过，两眼一翻，昏死过去。过了半个时辰，楚相龙的心腹来寻他，终于发现了昏死过去、奄奄一息的他。有刺客！有刺客！镇北王妃听完侍卫禀告，压住心里的喜，问道：“练功走火入魔？好端端的，怎么就走火入魔了？”侍卫摇头，卑职不知。镇北王妃喜滋滋道：“死了吗？”侍卫又摇头，性命无虞，不过受了重创。司天监的术士说，需要卧床1月才能恢复，而且发现的太晚，气机逆行，经脉尽断，很可能落下病根。镇北王妃顿时很失望。不过，卑职听说，很可能与许银罗送来的佛像有关。侍卫略作犹豫，说道：“和他有关？这臭小子倒是做了件大快人心的好事。”镇北王妃笑眯眯地想。崎岖的山道，穿着道袍、玉冠束发的李妙真，背着师门赠予的法器长剑，缓步而行。路边野花烂漫，阳光明媚，山清水秀。他一路走，一路看，怡然自得。一柄红艳艳的油纸伞根在他身侧，伞下是倾国倾城的苏苏，眸如点漆，红唇鲜艳，肌肤雪白，穿着繁复华美的长裙。李妙真美则美矣，气势却过于凌厉。反观苏苏，完全是一副风华绝代的豪门千金打扮，眼波流转间，媚态天成，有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魅惑。再有80里便到京城了，主人，我们在京城久住一阵，可好？苏苏望着南方，饱含期待。司天监我可不熟，许七安已经故去，没了他的面子，宋清会搭理你才怪。李妙真撇嘴，毫不留情的打击。那苏苏眼珠子一转，狡黠的笑道：“我就说自己是许七安未过门的妻子。”李妙真冷笑一声：“那正好，说不得当场就超度了你，让你去陪他。”苏苏生气的一转身，站在路边，气呼呼道：“我不去了，我要回天宗，我要回天宗。”娇嗔的姿态很能勾起男人怜香惜玉的柔情。可惜李妙真不是男人，反手就是一巴掌拍他后脑勺，走不走？挨了揍的苏苏顿时乖了。哎呀，你别打我头嘛，都被打你瘪了。这时李妙真抽了抽鼻子，脸色一肃，我闻到了血腥味。他四处张望了片刻，锁定前方的草丛。
一人一鬼俩主仆拨开草丛，搜寻一阵，在极细的杂草里找到一具尸体。这具尸体穿着黑色劲装，失去了头颅，手里握着一把卷刃的钢刀，脖梗处那道碗口大的疤已经干涸发黑，死亡时间至少超过2个时辰，甚至更久，肯定是死于江湖仇杀，怨气还不轻呢。咱们把他给埋了吧，免得他曝尸荒野，7日后化作怨灵。苏苏建议道。身为妹的她嗅到了一股极为浓郁的怨念，这股怨念极有可能让死者在7日后化作怨魂。当然，这类魂魄无法长久存在，短则几个时辰，长则数天便会消散。可是这条山道并非荒无人烟，如果在怨魂消散之前有旅人经过，很可能会遭怨魂攻击，轻则大病一场，重则死亡。苏苏认为应该及时杜绝这样的事情。怨念这么深，生前恐怕有什么大事吧，才让他这么不甘心。我尝试召唤一下他的魂魄，看看是什么事情。李妙真沉吟道。不是吧，不是吧，主人你真觉得自己是女侠了吗？苏苏原地蹦了蹦，说道。你是天宗圣女啊，你将来是要太上忘情的。人世间的生老病死恩怨情仇，于你而言都是浮云。忘情而至公，不为情绪所动，不为情感所扰。女侠只是我们为了伪装身份，给自己制定的一个角色而已。天之至私，用之至公。你何时能冷眼旁观世人的爱恨情仇，不为所动，不阻止不干预，那你就能修成正果。咱们把他埋了就好，何必多惹事端？闭嘴吧你！李妙真不耐烦道。天宗的奥义宗旨需要你来教我。太上忘情是没错，可如果连什么事情都不知道，如何忘情？说忘就忘的吗？再说他不觉得行侠仗义有什么错，为何有些人总把世态炎凉挂在嘴边？就是因为好管闲事的人太少了。倘若人人都有一颗行侠仗义、好管闲事的心，世态也就不会炎凉。李妙真把尸体抬到路边，吩咐苏苏取出3节竹筒，竹筒里分别是黑色的淤泥、黑色的血液、散发寒气的药材。黑色淤泥的主要成分是乱葬岗挖掘出的尸泥，辅以各种阴性材料；黑色的血液的主要成分是阴时出生的厨子的鬼水，辅以各种阴性材料；散发寒气的药材则是一些生长在极阴之地里的药材。这具尸体死亡时间过久，无法直接召唤魂魄，而且又是曝尸荒野的状态，强行召唤魂魄会当场消散在太阳之力中。苏苏熟练地用3种材料调配墨水，并取出一杆指骨为身的毛笔，蘸墨递给李妙真。李妙真在尸体身上刻画或扭曲张扬，或含蓄内敛的古怪皱纹，并念念有词。随着阵法的逐步成型，周遭荡起一股股阴风，太阳仿佛失去了热量。当最后一笔落下，阴风卷着一道道破碎的魂魄而来，从路边，从草丛里，从半空中，于尸体上方凝聚，化作一个不够真实的虚影。那是一个精瘦的汉子，目光呆滞，呆呆地漂浮在尸体上方。李妙真眉头微皱，道门是玩鬼的行家，只看一眼，他便确认这个鬼魂受损严重，死前有被人针对性的攻击魂魄，但对方应该是个武夫，能力有限，无法彻底湮灭魂魄。你是谁？李妙真问道。同时抬指肚送出一缕阴气，滋养魂魄。鬼魂受到阴气的滋补，呆滞的表情有所变化，喃喃道：血屠3000里，血屠3000里，请朝廷派兵讨伐。李妙真连续追问数遍，鬼魂翻来覆去就这么一句，再多他就说不出来了。血屠3000里，李妙真脸色严肃地念道：怎么处理他？苏苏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他魂魄残缺，想让他说出后续内容就得养魂，但养魂是漫长的过程，短期内无法指望。李妙真目光随之落在尸体上，灵机一动，若能查出此人身份，或许能进一步知晓内幕，知道他想说的是什么事。主人说的有道理。苏苏乖巧的点头，然后问道：怎么查？我怎么知道？李妙真沉吟不语，不停地思索着，脑海里不由自主地回忆起云州案时配合许七安查案的经过。他竭力地回想，试图借鉴许七安的思路来破解这具尸体的谜团，但他失败了。沉默的气氛中，苏苏低声说：如果那小子还活着，肯定有办法。你也想起他了？李妙真不动声色地点头道：他是我见过破案能力最强的人。连把尸体带回京城，交给衙门吧。此人在距离京城不远的荒山被杀害，8成是遭遇了劫杀。说罢，李妙真取出地书碎片，对准尸体，光华一闪，尸体消失不见。他接着打开腰间的香囊，将残魂收入其中。因为有了这件插曲，主仆不再慢悠悠闲逛。李妙真把苏苏收入香囊，召唤出飞剑，翩然跃上剑脊，飞剑咻一声破空而去。1刻钟后，他看见了京城巍峨的轮廓，看见了围绕京城而建的星罗棋布的村庄和小镇。李妙真降下飞剑，于城外落地，飞剑有灵，自动归鞘。唰！他抖了抖玉石小镜，镜面飘出一个栩栩如生的纸人，竹枝为骨，
眉目如画。一拍香囊，酥酥化作青烟飘出，袅袅挪挪地进入纸人。纸人顿时活了过来，眉眼产生灵动，纸做的身子化作血肉，长裙飘飘。主仆相视一笑，进入京城。主人，我是第一次来京城呢，都说这是大奉首善之城，陆地最繁华城市。苏苏雀跃道。穿过城门后，他迫不及待地左顾右盼。沉稳些，你的人生和鬼生加起来好歹也接近40岁了。李妙珍说着，走向了城墙边的告示栏。每到一处城市，他就会本能地去看告示栏，上面会有官府张贴的告示，包括朝廷政令、通缉檄文等。主人，你老毛病又犯了，京城高手如云，即使有檄文，也轮不到你来替天行道。苏苏撑着红伞遮挡太阳。这时他看见李妙珍身子骤然一僵，眼睛慢慢睁大，盯着墙上的某篇告示，露出难以置信的神色。他极少这般失态，看到了什么？苏苏出于好奇，走过去与李妙珍并肩，看向檄文。下一刻，他瞪大了杏眼，红润的小嘴微张，像是见了鬼。这个比喻不恰当，像是见了替天行道的道人。不知是过于震惊，还是激动，撑着红伞的手微微发抖。午后的阳光略显灼人，许七安带着下属铜锣巡街。前阵子，魏渊采纳了他的建议，并在他的基础上组织起了一支临时的队伍，由江湖人士组成的队伍，让他们负责维护京城的治安，朝廷会给予相当优渥的待遇和酬劳。这条政策妙在从根本上解决了治安乱象。为何偷盗、抢劫事件屡见不鲜？因为大部分江湖人士都是二混子，没有固定营生，京城物价又贵，不偷不抢怎么生存？给他们一个挣钱的营生，让他们维护治安，以彼之矛，攻彼之盾。当然，每一支由江湖人士组织的治安队都会有朝廷的人马监视着，也要防备他们监守自盗。经过最先几天的严打，涌入城里的江湖人士安分了不少。所以许七安打算去勾栏厅去温饱思淫欲，可这事儿一旦满足了，人类就要追求更高层次享受，那就是精神层面的享受。这世界没有电脑，打不成游戏，看不了电影，只有去勾栏看戏听曲来维持体面生活了。许七安领着铜锣们进了勾栏，要一个雅间，喝着茶，吃着瓜果，观赏大堂里的戏曲。突然熟悉的心悸感传来，许七安背过身去，挡住铜锣们的视线，取出地书碎片一看，大惊失色。许七安还没死。为什么没人告诉我许七安还没死？为什么你们不告诉我许七安没死？2条传书之后就没了声息。李妙珍不知道许七安还活着吗？楚元稹传书表达疑惑。云州案后，他便一直四处奔波，不知道许七安死而复生也是正常。不过随着斗法的消息传来，他知道此事是迟早的。他和许七安在云州结下深厚情谊，如此激动不奇怪。我怎么感觉1号在幸灾乐祸，许七安心里一沉。2号怎么不说话了？恒远也参与讨论。许七安想了想，斟酌着发出传出。2号，我有些话想对你说。这条传书还没发出去，地书聊天群的众人便看见了金莲道长的传书。李妙珍已经抵达京城。随后众人再也没有收到传书。街边浑身发抖的李妙珍握着地书碎片，手指颤抖地输入传书。许七安，你这个王八蛋，你还想骗我们到什么时候？传书出去半天没有回应。李妙珍愈发的气抖冷，传书道：莫非你们都知道他是3号，联合起来骗我？只有这样才能解释大家为什么不提许七安没死的消息，也能解释为何众人此刻沉默。妙珍，他们并不知道许七安的身份。至于他为何复活，说来话长，我给你一个地址，你来此处寻我。这时李妙珍收到了金莲道长的传书。李妙珍盯着金莲道长的传书，心情复杂，分不清自己是怒还是喜，或者是羞耻。主人，那小子真的没死？传书结束，苏苏迫不及待地追问。他绝美的容颜露出了紧张和窃喜，似乎那个男人的死活对他来说非常重要。李妙珍压抑火气地嗯了一声，想起自己这段时间时常与身边的妹感慨天妒英才，许七安死的可惜，他就有种捂住面孔找地缝钻的羞耻感。苏苏同样有这样的心理感受，所以主仆对视一眼，默契地挪开目光。李妙珍已经进城，你要不要见一见他？我虽然屏蔽了他，没让他说太多，但该来的还是要来。勾栏里，许七安收到了金莲道长的传书。道长干得漂亮。许七安眉梢一扬，面露喜色，传书回应：我可以见他。来我住处吧。许七安收好的书碎片丢个几粒碎银，道：本官还有要事处理，你们喝完酒继续巡街。是，头儿。外城某座种植柳树的小院门口，穿着道衣的李妙珍轻轻叩响了院门。几息后，
院门自动敞开，传来金莲道长温和的声音：“请进。”李妙真带着鬼仆苏苏入内，穿过小院，跨过门槛，在屋子里见到了盘膝而坐的金莲道长。他头发花白，垂下一缕缕发丝，形象一如既往的邋遢随性。很好，不愧是天宗最有天赋的弟子之一，你已经踏入元婴境。金莲道长称赞道：“道门4品，元婴，楚元枕剑法精湛，不踏入4品，我恐怕很难战胜他。”李妙真道：“我记得你师兄早就是4品元婴，他还是没有下落吗？”金莲道长问道：“谁知道呢？也许死于某个女人的报复，也许被哪个老相好囚禁起来，当作痉挛。他的事我懒得管。”李妙真无所谓的语气。金莲道长沉吟道：“说实话，我并不希望你和楚元枕死斗，甚至不想看到你俩交手。”李妙真淡淡道：“这是道门的宿命，天人两宗斗了无数年，一直未分胜负，而今掌教踏入1品，终于可以为这场道统之争做一个了结。”金莲道长笑了笑，没有继续这个话题。李妙真深吸一口气，咬牙切齿道：“许七安是怎么回事？他并没有死，当日服用了司天剑的脱胎丸，假死而已。”金莲道长简单的解释了其中缘由。为何要一直隐瞒我们？苏苏气鼓鼓地说：“这个问题，你们自己问他。”金莲道长笑着看向院子，哒哒哒的马蹄声传来，许七安骑着马停在院外。他把小母马拴好，进入院子，步入房间，朝李妙真露出一个尴尬而不失礼貌的笑容：“许久不见，李将军怎么换了身装扮？”然后看一眼宋霆锋和朱广孝的纸片人女神，调侃道：“苏苏姑娘，你决定好了吗？要不要做我的小妾？”哼！苏苏瞪他一眼，别过脸去，一副很嫌弃的样子。我是天宗弟子，天人之争，自是这般打扮。李妙真面无表情的说完，哼道：“我要把你是3号的事公布给所有地书碎片的持有者。”许七安笑了笑，一点都不怵，在桌边坐下，给自己倒了杯水，边喝边道：“李将军想做什么，我自是无法阻止。不过正巧我也有很多事没与他们分享，比如云州的点点滴滴，比如李将军说自己是个破案天才，当然还有更多。来啊，互相伤害啊，谁怕谁？”李妙真强撑着不露表情，忍着内心的羞耻感，冷冰冰道：“我不介意天人之争前先教训一下。”小手一拍桌面，后背的飞剑出鞘，在半空绕过一个半弧，戳向许七安的屁股。苏苏一脸的幸灾乐祸。李妙真用余光审视金莲道长，他认为金莲道长必然会阻止自己，然而他看见的是金莲道长抚须而笑，没有阻拦的意思。哼，看来道长也觉得这家伙可恨，想让我教训他。念头闪过，李妙真便看见那小子头也不回，伸手抓向飞剑。许七安的手掌迅速染上一层色泽浓郁的金光，叮，掌心传来金石碰撞的锐响。李妙真豁然起身，美眸睁大，难以置信地盯着许七安的手臂，用一种惊叹般的声音说道：“佛门金身。”许七安咧嘴道：“没错，斗法时迎来的金刚神功。李将军，你这飞剑有些软啊，加把力道。”斗法迎来的佛门金身，李妙真愕然，朝廷的告示里可没有写相关内容。主人，他看不起你呢。苏苏立刻拱火，刚才的担忧是发自内心，但现在的拱火也是真心的。正想领教道门飞剑，许七安扬眉，好。李妙真便不再留手，操纵飞剑试图挣脱许七安的束缚，嗡嗡嗡，飞剑不停震颤，却无法脱离手掌。天宗的圣女露出了郑重之色，单手捏诀，飞剑改退为进，一点点挺进。许七安侧脸咀嚼肌凸起，额头和手掌的青筋暴突，仿佛在与人扳手腕。手掌与飞剑摩擦出让人牙酸的声音，无声的决力维持了几秒，只听轰的一声，屋顶被狂暴的气机掀飞，断裂的梁木和瓦片哗啦啦坠落，门窗也在瞬间炸毁。苏苏不愧是20年的老鬼，撑起阴气屏障，勉强挡住气机的冲撞。点到即止，点到即止。金莲道长心疼的喊停。许七安和李妙真对视一眼，一个收剑，一个收手。短短数月，他的修为竟精进到此等境界。李妙真颇为复杂地望着许七安。云州相见时，他是一个冲击炼神境的8品武者，在当时5品的李妙真看来，这样的修为还算不错。谁想2-3个月后，他居然已经强大到此等地步。要知道自己的修为精进并不慢，他现在是道门4品的元婴，今非昔比了。可现在李妙真有种自己天赋不过如此的无力感。嗨嗨，金莲道长咳嗽一声，笑道：“你以飞剑攻他肉身，是以几只短弓比之长，小小切磋一下，不必当真。”李妙真是4品高手，天宗的手段还没施展，飞剑术要斩6品铜皮铁骨倒是没问题，但对上佛门金刚就有些无力了。这小子的金刚神功为何精进如此神速？金莲道长瞄一眼许七安，心里闪过疑惑。真打起来，我不是你对手，不过你要攻破我的金刚不败，也得花费些力气。许七安谦虚说道，
而后在心里补充一句：最多7日，我吸收完神书和尚的精血，就能将金刚神功提升到小成境界。神书和尚遗留给他的精血，真正的效果是提升金刚神功的修行速度，因为神书本身就是金刚神功的大成者，他的精血完美契合金刚神功。许七安只要修行此功时吸收精血，便能提升金刚神功的境界。李妙真哼一声，别过头去。出剑后，他心里憋着的火气消散了部分，不像刚才那样难受。同时，许七安的威胁让他产生了犹豫。公布许七安身份的话，他当初在云州的一言一行也会被公布在天地会内部，这种损人损己的做法不符合他天宗圣女的作风。他算是明白许七安执意隐瞒自己身份的原因。当初他吹过的牛可比他更甚100倍，这要是公布出来便没法做人了。妙真如果不想住客栈，可以借宿在许七安府上，5号也在那里。许府在内城，是3进的大宅，极为气派。金莲道长说道：你又来，我家什么时候成为天地会孤儿收容所了？许七安嘴角一抽，苏苏眼睛一亮，相比起住客栈，当然是住在大院里更舒坦。而且他也想趁着晚上勾搭这个男人，让他带自己去司天监。李妙真则想到了那具无头尸体，他正烦恼破案能力有限，交给衙门的话，他的朝廷信任危机使他打心底抗拒，害怕那些尸位素餐的家伙不重视，正好可以把这件事交给许七安处理，还能从他身边学到一些有用的破案技巧。于是李妙真点点头，倒好，我也想见见5号，他这一路北上，千里迢迢，肯定受过不少苦头。总觉得金莲道长还有什么话想跟我说。许七安敏锐地察觉到金莲道长频频审视自己的眼神，他表面不动声色，甚至面带微笑。李将军，随我回府。金莲道长目送两人一轨离开，沉吟道：等天人之争结束，我便离开京城，在此之前得想办法搅乱这场争斗。妙真。马背上，许七安刚开口就被李妙真纠正，天宗圣女哼道：你还是叫我李将军吧。那多生分啊，咱们都这么熟了。许七安厚着脸皮笑道：关于天人之争，我有个疑惑。李妙真目视前方，不疾不徐地跟在小母马身边，对他的问题不加理会。他心里还有火气，不想理我。许七安念头转动，不经意的语气说道：我们应该还没说过当日在襄城寻找5号的经过。闻言，李妙真侧头看了过来，咬牙道：道长一直在屏蔽我的地书碎片，我早该想到的，他是为了掩饰你复活的消息。金莲道长帮助许七安欺骗他这件事，李妙真现在还耿耿于怀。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们发现的那座墓，年代久远的难以想象，是道门前辈的大墓，并极有可能是仁宗的道人。许七安抛出了鱼饵。仁宗？李妙真看着他，眼里充斥着好奇。是的，是篡位登基的仁宗道人。许七安脸上笑容愈发浓郁，当即他把大墓里的经历原原本本告诉李妙真，就像说故事一样，天花乱坠。这其中不包括神书和尚和干尸的问答。李妙真听得津津有味，再不负高冷姿态，颇为热情地与他讨论起来。这让我想起了师尊以前说过的话，他说天地人3宗里，人宗最蠢，因为他们主动靠拢人间气运，地宗其次，修功德酿福缘。然世间之事有因有果，岂是行善事3个字便能解释一切？所以地宗的人2品时往往因果缠身，容易堕入魔道。地宗道守旧是例子，为什么主动靠拢人间气运的人宗最蠢？人间气运不能触碰，还是怎么的？所以那位人宗的前辈最后退去了救身躯。许七安点头。那天宗呢？天宗自然是走的大道，太上忘情，天人合一，此乃天道。李妙真昂起尖翘的下巴。天宗讲究太上忘情，最高境界是天人合一。按照这个理念，不应该对万事万物都淡泊冷漠吗？为什么如此执着于天人之争，如此执着于道统？许七安顺势问出了自己刚才的疑惑。李妙真有些诧异地看他一眼，你能想到这一点倒是难得。顿了顿，他摇头说，我不知道，正如你所言，如此执着于争斗确实不符合天宗理念，但师门有师门的原因，我曾问过，却没有得到答案。也就是说，天人之争表面上是理念和道统之争，其实背后还有一个更深层次的原因，而这个原因身为天宗的圣女也不知道，道门的水很深啊。半个时辰后，他们抵达徐府。苏苏跟在许七安身后，左顾右盼，对徐府的格局和布置很是满意。不错嘛，在京城住这样的大宅，你是不是贪污了很多银两？对啊，所以只要跟着我，以后肯定吃香喝辣的。许七安随口调笑。行至内院，他们看见丽娜带着许灵英坐在门槛上，两人膝盖上各放着一叠马蹄糕。丽娜很生气地说，扎马步呀，不扎马步不能吃糕点。小豆丁回答说，我累了吗？我把马蹄糕分你一半，那我今天马步就扎一半，好不好？
丽娜，好呀好呀，大锅。小豆丁看见许七安回来，惊喜地喊了一声，迈着小短腿，一个恶龙冲撞，撞到许七安怀里。她就是5号。李妙珍审视着丽娜，很漂亮的一个少女，披肩的黑发，末梢带着微卷，皮肤是健康的小麦色，眼睛宛如蔚蓝的大海，清澈干净。丽娜也注意到了李妙珍，但没有说话，默默地望着她。许七安招了招手，道：丽娜，她就是2号，天宗圣女李妙珍。丽娜一听，脸蛋顿时扬起热情的笑容，拎着马蹄糕蹦蹦跳跳的过来。呀，你就是2号，吃马蹄糕吗？果然不太聪明的样子。李妙珍摇摇头，问道：从南疆到京城，路途遥远，没少吃苦头吧？丽娜用力点头，说起了自己北漂的艰苦历程，被人骗过银子，被骗去干过苦力，为了一顿饭给人任劳任怨的干活，还被觊觎他美色的江湖人士用下三滥的迷言偷袭。好在他是古族人，吉渊都去过，等闲的毒药对他不起作用。他认为最轻松最愉快的职业就是乞丐，什么都不做，拎个破碗在街上一坐，就有善良的人打赏铜钱。李妙珍听完，久久说不出话来。姐姐，你好美啊！小豆丁走到苏苏身边，仰着小脸，羡慕地看着她。苏苏觉得这个孩子呆头呆脑，很好玩的样子，于是坐狰鸣状，龇牙咧嘴。我是鬼！小豆丁惊呆了，愣愣地看着他，突然咕噜一声吞了吞口水。苏苏！李妙珍心里充满了同情和怜悯，安抚丽娜几句，扭头看向许七安。我来京城的路上发现一具尸体，他似乎是被人灭口的。我召唤了残魂询问，发现一件大事。大事？许七安皱了皱眉，说道：去书房说。当即拎着李妙珍向书房行去，苏苏撑着红伞跟在2人身后，走了一段距离，他回头看去，小豆丁还在看着他，那眼神充满了渴望和侵略性。臭男人，你家的这个孩子是不是脑壳有病？苏苏小跑着进入书房，那种芒刺在背的感觉才消失。真奇怪，他竟然被一个5、6岁的稚童盯得浑身不自在。你才有病呢，你全家都有病。哦，忘记你家人早就没了。许七安毫不留情的回怼，他已经忘记当初婶婶的一句戏言，认为苏苏是在埋汰小豆丁。许七安关上书房的门，本想给李妙珍倒一杯茶，考虑到接下来可能要验尸，不是喝茶的时机，就没有给客人奉茶。李妙珍也不废话，掏出的书碎片轻轻一抖，一道黑影落下，啪嗒摔在书房的地面。五感敏锐的许七安嗅到了一股浓重的血腥味，他盯着无头尸体看了片刻，问道：他的魂魄呢？仅凭一具无头尸体说明不了什么。李妙珍既然说是大事，那肯定是利用道门手段召唤了魂魄。李妙珍一拍香囊，一缕青烟袅袅挪挪，在半空化作目光呆滞、面目模糊的中年汉子，喃喃道：血途3000里，血途3000里，请朝廷派兵讨伐。天宗圣女脸色沉重，她的魂魄有损，想知道后续的内容，只有养魂，根据魂魄的残缺程度，最少得2个月。许七安看他一眼，呵一声：2个月后，黄花菜都凉了。李妙珍瞪眼：那你说该怎么办？他确实不知道该怎么办，只有这么一个线索，没头又没尾，怎么探究真相？苏苏黑白分明的美眸款款凝视，他知道以许七安的破案能力，肯定不会像主人这样一头雾水。对此，苏苏又期待又好奇，想知道他会从什么角度来剖析。许七安略作沉思，俯身除去尸体身上的衣物，一番审视后说道：不出意外，他应该是北方人。李妙珍眸子瞬间亮起，追问道：依据呢？他旁观无耻的3号检查尸体全过程，却没有得出与他相同的结论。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从外貌和皮肤能够看出死者是何方人士。没了头，鬼魂的脸过于模糊，因此想要判断这具无头尸体是哪里人，就得从身体细节来验证。许七安抬起尸体的右手道：你们看，此人除了掌心的老茧，食指也有一层厚厚的茧，使刀和使剑都不会产生这种茧。苏苏和李妙珍定睛一看，果然如此。绝色女鬼眨了眨美眸，娇声道：那使的是什么武器？莫要卖关子吗？李妙珍则露出恍然之色：是弓。不愧是在军营里待会的女将军，反应很快。许七安点头：没错，此人善射。苏苏歪了歪头反驳道：就凭这个如何说明他是北方人？我感觉你在湖州，善射之人多的是，就不能是军队里的人。李妙珍点头赞同：对，苏苏姑娘说的有理，比如你身边就有一个善射之人，也不是军队的。许七安挤眉弄眼了一下，手上动作不停，分开无头尸体的双腿，说道：你们仔细看，他大腿根部没有茧子，如果是长期骑马的军武人士，大腿处是肯定会有茧子的。不是军队里的人又善射，这符合北方人的特征。大奉各地的江湖人士
不擅长使弓。北方人善弓箭，即使是普通的成年男子也能开弓。据许七安的了解，北方几个州的江湖人士出门的标配是刀和弓，有时候甚至可以没有刀，用匕首和短刃代替，但不能没有弓。这时苏苏又想出了一个反驳的说辞，道：或者是工兵呢？许七安嗤笑一声，谁会派工兵来传信？没猜错的话，这人多半是北方的江湖人士。至于他想传达的到底是什么意思，受了何人委派，又是遭谁的毒手，我就不知道了。李妙真无声地吐出一口浊气，欣慰道：那他的事就交给你去处理，身为打更人的银罗，理当处理这些事。苏苏也跟着松了口气，觉得这个臭男人虽然好色又讨厌，但本事真不赖。一番分析有理有据，他还是很服气的。自己和主人一头雾水，根本不知道该如何往下查，但交给这个男人后，立刻便有了线索。尽管苏苏时常埋怨李妙真多管闲事，尽管他喜欢吸取男人精气，但他知道自己是一个善良的女鬼。无头尸体的事，若不能妥善处理，他和李妙真都会有心理负担。因此，这就凸显出许七安的好，能带来那么一丢丢的安全感。给李妙真和苏苏安排了客房，再吩咐厨娘准备一些点心。许七安返回书房，把尸体收入的书碎片、讨要来的残魂，骑着小母马前往衙门。我记得魏公说过，北方战事频繁，大凤街连打了败仗，文官上书弹劾镇北王，却被元景帝强行甩锅给魏渊，摘了他左都御史的帽子，血图3000里啊！不敢想象，这种大事，为什么我之前没听说过？事关重大，要及时禀告魏公。小母马狂奔着来到衙门，许七安把马缰递给门口值守的吏员，匆匆赶往好气楼。许银罗，魏公刚下令准备马车，要进宫呢。楼下的守卫回复：要进宫啊，进宫也是和元景帝还有文官们扯皮，浪费时间。许七安板着脸：废话不要多，进去通传。是。守卫识趣地跑进楼里，得到侍卫的确定答复后，许七安单手按刀登上台阶，看见魏渊端坐在桌案后，蕴含着岁月洗涤出沧桑的眸子，温和平静地看着他。他还是一袭青衣，但上面绣着繁复的云纹，胸口是一条青色蛟龙。这是魏渊上朝或进宫面圣时穿的朝服。你只有一盏茶的时间，有事快说。魏渊和心腹说话，语气不怎么客气。既然魏公这么赶时间，我就长话短说了。许七安心肠也不好，直接掏出玉石碎片，轻轻一抖，啪嗒，无头尸体坠落在干净整洁的茶室了，污染了洁净的地板。魏渊有些被惊到了，眼角轻微抽搐，沉声道：怎么回事？李妙真今日抵达京城，目前借宿在我府上。许七安道：魏渊颔首，对此并不关心，盯着无头尸体看，淡淡道：但和这具尸体有什么关系？许七安咧嘴：关系大了，这具尸体是他在距离京城80里外发现的，被人一刀斩去首级，干脆利索。李妙真这个人呢，又好管闲事，于是召唤死者残魂，问明情况。谁知他刻意顿了顿，想卖个关子，但见魏渊脸色不太好看，心里一突，害怕自己下个月的工资会因为出门先迈左脚而被扣除，当即说道：魂魄说了一句话：魏公您自己看吧。他取下李妙真给的香囊，解开红绳，一股青烟袅袅浮出，于半空化作一位面目模糊、眼神呆滞的汉子，喃喃重负道：血图3000里，血图3000里，请朝廷派兵讨伐。魏渊瞳孔倏然收缩，紧盯着残魂，目光锐利无比。他沉默几秒，道：你有什么线索？这不是疑问句，是肯定句，似乎笃定许七安必定有所发现。果然，他赏识的小银罗从未让他失望。许七安会报道，卑职初步断定他是北方人，进京报信的途中遭遇杀害，把自己的推测详细的说了一遍。大凤近来并无战事，除了北边魏公，北方的局势恐怕比我们想象中的更糟糕。可朝廷却没有收到相应的唐报。没有。魏渊摇头，眉头微皱。你怀疑镇北王谎报军情？许七安看了眼魏渊，这并不值得奇怪。卑职奇怪的是，如果镇北王谎报军情，为什么衙门没有收到情报？打更人的案子遍布9州，血图3000里这样的大事，怎么会完全没有消息？年初时，我把大部分的案子都调配到东北去了，留在北方的极少，消息难免堵滞。魏渊无奈道：案子都调派到东北了，魏公想干嘛？打巫神教吗？许七安恍然，不再追问。那魏公觉得此事怎么处理？魏渊看一眼屋角摆放的水漏，道：我先进宫面圣，尸体和魂魄由我带走，此事你不必理会。等许七安点头，他又道：李妙真既已来了京城，那么天人之约很快就会结束，京城的治安会好很多。这段时间不知道混进来多少打探情报的碟子，好在有监正盯着，翻不起什么风浪。你让李妙真注意些，非常时期不要随意出城，不要惹是生非，
防备一下可能会有的危险。可能会有的危险。许七安反问。魏渊再次看了眼水漏，语速极快地说道：我只告诉你他可能遭遇的危险。一、危险来自朝廷。二、危险来自别国碟子。原因你自己想，我必须得进宫了。他劈手夺过许七安手里的香囊，快步离开茶室，边走边吩咐丽媛：带上尸体，与我一同入宫。御书房，除元景帝外，首辅王贞文、户部尚书以及其他3品大员、公爵勋贵和都给事中，总共16人齐聚。脸色苍白的楚相龙站在群臣之间，微微低头，默然不语。他服用过司天监术士给的药丸，很快就能下床行走，但经脉锯断的内伤短期内无法恢复。不过只要不运气动武，好生调养，月余就能恢复。元景帝皱眉道：魏渊还没来，不必等了。而后他扫过诸公，道：镇北王向朝廷讨要30万两军饷、粮草、饲料25万石，诸位爱卿是何意？户部尚书第一个跳出来反对道：元景36年，江州大水，荆州大旱，州闹了蝗灾，朝廷数次拨粮赈灾。豫州、漳州2座大俸粮仓所剩余量不多，凑不出来了。元景帝沉吟道：从各州调配呢？户部尚书回答：即使有漕运，从各州募集粮草，耗时耗力，人吃马嚼的，等运到楚州边关，恐怕剩不下一半，此非良策。正说着，宦官走到御书房门口停下来。元景帝抬了抬手，打断户部尚书的话，望向门口的宦官：何事？魏公来了。宦官道。元景帝喜怒不形于色，让他进来。宦官退下，10几秒后，魏渊跨入御书房，照例站在属于自己的位置，没有发出一丝一毫的声音。元景帝不悦道：这样不行，那也不行，众卿只会反驳朕吗？左都御史袁雄心里一动，抓住机会跨步而出，道：臣有一策。元景帝颔首：袁爱卿请说。袁雄道：朝廷可以临时添加一项徭役，叫运粮役，责令百姓负责押运粮草。元景帝眼睛微亮，这确实是一个妙策。所谓徭役，是朝廷无偿征调各阶层民众从事的劳务活动。如果让百姓负责押运粮草，官兵监督，那么朝廷只需要承担官兵的吃用，而百姓的口粮自己解决。如此一来，不但能保证粮草在运到边关时不耗损，还能节省一大笔的运粮费用。此为良策。元景帝笑道。元雄松了口气，只要陛下采纳他的计策，龙心大悦，那么在科举舞弊案中的后遗症就会减到最轻。殿试过后，一旦许新年取得良好成绩，可以想象必然迎来东阁大学士赵廷芳的反扑，魏渊的落井下石。他这个左都御史的位置还没坐稳，说不定就要被撸下去，得自救。王首辅跨步而出，作揖道：此计祸国殃民，元雄当诛。陛下，时值春耕，百姓农忙之时，不可再添徭役。自古民以食为天，任何事都不能在春耕时打扰百姓。另外，去年天灾连连，百姓余粮不多，此计无异于火上浇油，把人往死路上逼。左都御史袁雄眉头一跳，正要反驳，便听楚相龙冷笑道：王首辅爱民如子，末将佩服。只是，难道楚州各地的百姓就不是大奉子民了吗？王首辅对他们的生死视若无睹吗？王首辅淡淡道：朝廷在北地屯军8万6千户，每户给上田6亩，均田多达5000顷。每年边关久无战事，楚州各地历年来风调雨顺，即使没有粮草征调，按照楚州的粮食储备也能撑数月。怎么突然间就缺钱缺粮了？怕是那些均田都被某些人给侵占了吧？楚州是大奉最北边的州，紧邻着北方蛮族的领地。楚相龙仗着亲王撑腰，毫不畏惧，冷哼道：读书人除了动嘴皮子，打过仗吗？领过兵吗？而等在京城享受，却不知道边关将士有多苦。陛下，此次蛮族来势汹汹，早在去年尾就已发生过数起大战，王爷神勇无敌，屡战屡胜。若是因为粮草紧缺，后勤无法补给，耽误了战机，后果不堪设想啊！元景帝颔首：怀王神勇，朕自然知晓。而今北方战事如何？楚相龙抱拳道：王爷用兵如神，骁勇无双。那些蛮族吃过几次败仗后，根本不敢与我军正面对抗，只能仗着齐军快捷，四处劫掠。我军虽然占尽优势，却疲惫不堪。请陛下发放军饷粮草，也好让将士们知道，朝廷没有忘记他们的功劳。王首辅皱了皱眉。自去年年尾指责镇北王守城不出的弹劾后，北边发来的唐报确实说镇北王屡打胜战，蛮族对边关的侵略得到了遏制。曹国公当即道：镇北王劳苦功高，我等自不能拖他后腿。陛下，运粮役是两全其美之策。再者，若是军饷发不出来，恐怕会引起军队哗变，因小失大。即使有不妥之处，也该秋后再算。
不该在此事扣押粮草和军饷。几位勋贵纷纷表示赞同。战场之事，他们是行家，比文官更有发言权。王首辅沉声道：“陛下，此事得从长计议。”元景帝不理他，道：“诸位爱卿觉得呢？”见状，诸公们纷纷松口，回禀道：“自当全力支持镇北王。陛下的倾向很明显，他们多说无益。”王党的几名骨干悄悄给王首辅使眼色，让他谨言：陛下对镇北王有多信任，朝堂上下是有目共睹的，不然当年也不会赐予镇北王镇国宝剑。元景帝看向魏渊：“魏爱卿，你是军法大家，你是何看法？”王首辅立刻看向魏渊。魏渊出列作揖，朗声道：“无战时，军户耕种均田，可自给自足；一旦战事开启，需朝廷调配粮草、军需，此乃至理。”王首辅眯了眯眼，目光深沉地看着魏渊。楚相龙闻言露出了笑容，在战事方面，这群只会动嘴皮子的读书人说100句也不如魏渊说一句。讨要来粮草和军饷，他此行回京的任务就完成了一半。左都御史袁雄松了口气，有些意外魏渊竟会支持他的计策，要知道如此一来，他就能避过科举舞弊案的风波，置身事外。转念一想，此事符合陛下心意，内有勋贵助阵，外有蛮族大军施压，属于大势所趋，就算是反对此事的诸公也看明白了形势。岂料魏渊话锋一转，说道：“不过在此之前，微臣有件事要启奏陛下。”众人循声看了过来。魏渊表情不变，对诸公的视线不加理会。元景帝道：“说。”手底下的铜锣在京城郊外发现一伙江湖人士死斗，便上前喝止。谁知道人多一方，非但没有罢手，反而将围杀之人斩首，逃之夭夭。魏渊说的掷地有声，仿佛事情真相就是他口中所言。死者临终前高呼一声：“北方有变！”听到魏渊的话，在场诸公包括元景帝脸色一变。楚相龙猛地扭过头来，盯着魏渊，旋即又收回视线，不敢冒犯，梗着脖子道：“北方自然有变，蛮族四处劫掠，挑起战端。”魏渊脸色平静，所以蛮族在北方血屠3000里，楚将军一句烧杀劫掠便搪塞过去。这一句话让在场的所有人大惊失色，元景帝更是从大椅上起身，直勾勾地凝视着堂下的青衣。魏渊，你把话说清楚，何为血屠3000里啊？楚相龙忙道：“陛下，绝对没有的事。”你闭嘴！元景帝抬手打断，冷冰冰地看了他一眼，转而望向魏渊：“你有何凭证？”魏渊伸手往怀里摸出香囊，解开红绳，一道青烟袅袅挪挪地浮出，在半空扭曲，变化成一个面目模糊、目光呆滞的汉子，喃喃道：“血屠3000里，血屠3000里，请朝廷派兵讨伐。”魏渊继续道：“此人的尸体微臣已经带来，就在宫门外，陛下可以派人验尸。此人为北地人士。”御书房内一片寂静。元景帝缓缓起身，脸色阴沉似水，一字一句道：“验尸。”老太监低着头，脚步匆匆地回去传令，像是在逃跑，大气都不敢出。元景帝高居龙椅，神色阴沉，一句话都不说。下方诸公无声交流眼神，楚相龙也脸色铁青，用余光瞪着魏渊。煎熬地等待了1刻钟，老太监返回，在元景帝耳边低语。元景帝沉默许久，缓缓道：“折司天监术士进宫问话，朕罚了，诸位爱卿也去偏殿休息片刻吧。”他盯着楚相龙，沉声说道：“你留在这里。”说罢，率先起身离开御书房。诸公们在宦官的带领下去了偏殿休息。偏殿内，户部尚书捧着茶，抿了一口，侧头看向面无表情的魏渊，试探道：“魏公，此事当真？”众官员顿时看向魏渊，后者脸色严肃，回了户部尚书一个冷淡的眼神。赵大人觉得本座是在开玩笑。不敢不敢。户部尚书叹息一声：“血屠3000里，如果此事当真，北京的死多少人？打更人衙门案子遍布，为何没有收到消息？”对于户部尚书的试探，魏渊不做回应。王首辅眯着眼，手指轻敲桌案，不知道在想什么。2炷香时间过去，老太监进入偏殿，躬声道：“陛下请诸公返回御书房。”接下来，从司天监传唤过来的白衣术士对楚相龙进行了问话，答案出于预料，楚相龙所言句句属实。镇北王在北方大胜蛮族，但北方蛮族的游击战术确实给镇北王带来了巨大的麻烦，让北方边军疲惫不堪。蛮族大军被挡在边关之外，血屠3000里自然就不存在了。御书房里气氛豁然一松，所有人都吐了一口气哼。楚相龙冷哼道：“不知魏公是哪里得来的消息，险些让陛下和诸公误会王爷。”末将寻思着，王爷也没得罪魏公吧？魏渊不理，跨步而出，朗声道：“此事关乎极大，此人所言或许属实，但不代表北方情况真是如此。”
楚相龙竖起眉头，正要反驳，却见王首府出列附和：“陛下，微臣觉得魏公此言有理，事关重大，不能疏忽大意，必须彻查。”在王首府和魏渊的带动下，诸公们纷纷响应。元景帝沉吟道：“诸位爱卿认为此事怎么查？”王首府道：“陛下可继续征集粮草，军饷运往楚州，同时再派一支钦差队伍随行，前往北境彻查此案。”魏渊道：“臣附议。”元景帝点头：“就这么办。”徐府，苏苏撑着遮挡阳气的红伞，坐在屋檐上，看着院子里扎马步的小豆丁。隔壁的厅里，李妙珍正与许家的主母小姐说话。婶婶和许灵月一听又有客人借宿家中，心情就很不美丽。前者是觉得再这么下去，家里就变成善堂了；后者觉得这个女人过于漂亮，对自己产生了威胁。除了穿道袍的女子，外头那个白衣如雪的女子，让许灵月简直芒刺在背，感觉仅靠容貌，自己不但毫无胜算，甚至还略有不如。那个撑着红伞的女子，有一股难言的魅力，特别勾人。不过，在听说李妙珍是许七安的救命恩人后，婶婶和许灵月立刻改变态度，多了几分发自肺腑的感激和欢迎。许家不愧是武者世家，我看那小姐儿年纪尚小，就要开始打基础习武。李妙珍还是很懂人情世故的，闲聊之余不忘吹捧一下。婶婶听了就很伤心，无奈道：“我倒是希望她能读几年书，不说琴棋书画样样精通，至少也要知书达理。可惜是个痴儿。那孩子虽然是挺憨的，但怎么会是痴儿？”许七安的堂弟是云麓书院学子，竟不教妹妹读书。李妙珍想了想，道：“妙珍借宿许府，闲暇之余可以帮忙给小姐儿启蒙。”他的想法是，许新年学业繁重，无心教导幼妹读书，而许七安和许平志是武夫，更偏向让许家小姐儿习武。反正就是教孩子一段时间，不耽误事。婶婶一愣，正要拒绝，谁知许灵月抢先一步答应下来，笑容含蓄：“如此便多谢李道长。”李妙珍对这个笑容温婉的清丽少女极有好感，微笑道：“举手之劳。”说完，他发现许家主母看自己的眼神里多了些许怜悯和同情。“姐姐，姐姐，你真的是鬼吗？”许灵英扎着马步，两条粗短的小腿微微发抖，她昂起头看着屋檐上的苏苏：“是啊，我会吃人的，你不怕吗？”苏苏恐吓道：“怕。”许灵英露出了害怕的表情。苏苏嘿嘿一笑，有些得意，她嘴里哼着小曲，看着蔚蓝的天空发呆。不知过了多久，院子里的一大一小两个女孩不见了。“姐姐，姐姐！”呼喊声从下方传来，苏苏低头看去，小小的女娃站在屋檐下，昂起头，黑白分明的眼睛盯着她：“你能下来吗？”小女孩说。苏苏轻飘飘地落入院中，俯视着许灵月脑袋上的发旋，没好气道：“干嘛？”许灵英不说话，鬼鬼祟祟地招手，示意她跟过来。苏苏怀着疑惑跟了上去，一路待到伙房，烟火气扑面来，小豆丁努力地跨过门槛，回头说：“姐姐，你来啊！”伙房里，南疆的小黑皮正在烧火，锅里热油滚滚。许灵英拉着苏苏到锅边，抬起脸，期待地说：“姐姐，你能自己爬进去吗？”苏苏脸色陡然僵住。许七安散值回府，把李妙珍引荐给许二叔。许二叔本来以为是侄儿的朋友，端着长辈的架子点头，沉稳开口：“李道长在何处修行啊？”“她就是天宗圣女，天人之争的主角之一。”许七安补充道。许平志差点起身行礼，高喊：“见过圣女阁下。”他与我在云州时结识。许七安简单的解释了一下。许平志愣愣点头，内心很不平静，思绪起伏。大郎竟然连天宗圣女也认识，他的人脉越来越广，实力也越来越高，而我才刚刚突破到炼神境，真是有出息了呀。许二叔欣慰的想，又觉得自己和侄儿差距越来越大，心里涌起失落感。再看一眼儿子，这小子参加殿试后就是正儿八经的朝廷命官，进步虽然没有宁念这么夸张，但已是一步登天，人中龙凤。我算是对得起列祖列宗了，可惜大哥死得早，看不见他儿子和侄子这么有出息。这时许新年沉声道：“大哥，王家小姐又与我游湖了。王家小姐是不是喜欢我家二郎了？”许七安心里一动，愈发肯定自己的猜测。科举舞弊案时，王家小姐给他通风报信，内容属实，这就很不寻常。此时联系到2次游湖邀请，几乎可以断定那王家小姐对二郎有意，而且攻势很足。想到这里，许七安笑道：“那你同意了吗？”许新年呵一声：“我以殿试在即为由，拒绝了。”“干得漂亮，二郎！”许七安拍了拍他的肩膀，称赞道：“吾辈楷模。”大郎阴阳怪气的嘲讽二郎：“吾辈楷模，用词不当。”没文化的大哥，二郎也在心里嘲讽大郎。结束晚餐，许七安来到李妙珍的房间外，正要敲门，便听里面传来苏苏说话声：“主人，
这家的小孩好可怕，他想吃我，还热了一锅油。童言无忌，行事也是如此，不必在意。李妙真随口敷衍，不是啊，我能感觉到他不是开玩笑。那灼灼逼人的眼神，苏苏说了几句，见李妙真兴致缺缺，生气的哼一声，叫道：臭男人，你妹妹要吃我。话音方落，房门自动敞开，苏苏掐着小腰，鼓着腮，气鼓鼓地瞪着他。啊，我想起来了，婶婶和他说过，鬼炸一炸很好吃，这蠢小孩不但当真了，还记了这么久，所以这份记忆力明明背诵英语单词都绰绰有余，怎么连三字经都背不出来？许七安一边心里吐槽，一边岔开话题。苏苏，我记得你说过，如果我答应你2个要求，你就给我做妾3年。李妙真闻言，狠狠瞪了眼苏苏。论起女子韵味，比主人更柔媚、更勾人的艳鬼掐着腰说道：对啊，你帮我重塑肉身，再替我查明当年父亲因何斩首。我不但给你做妾3年，我还给你生儿子。其实做不做妾无所谓，许七安当初答应他是觉得欺负一个女鬼有些过意不去。现在既然李妙真来了京城，他也不会忘记当初的约定。当然了，苏苏非要报答的话，做妾也是可以的嘛。一定要让宋清塑造一具3、6弟的肉身，我自己是无所谓了，但再苦也不能苦孩子。他默默口嗨了一句，看向李妙真，先说说你们知道的一切。主仆2人表情严肃起来。李妙真说道：苏苏出生江州，父亲是江州知府，元景15年被问罪斩首，原本家中女眷会被冲入教坊司，其母性格刚烈，不愿入教坊司为妓，一杯毒酒毒杀了所有女眷，其中包括苏苏。但他当时有一个年幼的弟弟在外求学，侥幸逃脱一劫。这趟赴京，我带着苏苏绕道去了江州，想查一查当年的往事，没想到发现一件奇怪的事。怪事？许七安拉开椅子坐下，吩咐苏苏给自己倒水。我还不是你小妾呢，就这样使唤人了？艳鬼苏苏嗔他一眼，听话的倒水去。毕竟现在谈的是他家灭门惨案，他要依仗这个男人帮忙，否则光凭他和主人李妙真，查10年也查不出个子丑寅卯。等许七安喝了一口茶水，李妙真说道：苏苏的父亲叫苏杭，贞德29年的进士，元景14年不知因何原因被贬回江州担任知府，次年问斩，罪名是受贿贪污。许七安摩挲着茶杯问道：有什么问题？有。李妙真侧头看向苏苏，他不记得自己曾在京城待过。苏苏的魂魄是完整的，我师尊发现他时，他吸纳乱葬岗的阴气修行，小有成就，只要不离开乱葬岗，他便能一直长存下去。这样修为的怨魂不会遗漏记忆，除非他生前记忆就被抹去。苏苏说道：也许我确实没来过京城呢。许七安摇头，但凡入京为官，家眷都要迁居京城，我更倾向于苏苏生前的记忆出现了问题。有点意思。2人一鬼沉默了片刻，许七安道：既然是京官，那么吏部就会有他的资料，吏部是王首府的地盘，他和魏渊是政敌，没有足够的理由，我无权查阅吏部的案牍，所以你们不要急，等待机会吧。李妙真和苏苏点头。许七安抿了抿温热的茶水，道：你弟弟叫什么名字？当年苏家出现意外时，他多大？苏苏歪着头想了想，叫苏承志，家里出变故那一年，他大概是11、12岁的样子。那现在的年纪大概31、32岁，这个小舅子就没法找啊，不至于大海捞针。大凤如果有一个发达的公安系统就好了。许七安暗示道：我会尝试帮你找的，但你不要抱太多希望。苏苏嗯了一声，知道寻亲的事过于困难，没有强求。这件事解决后，许七安提及第2件事，望向李妙真道：你打算什么时候开始天人之争？李妙真没有犹豫，先下战书，然后约个时间，7天之内吧。许七安缓缓点头，直言了当说出自己的想法。天人之争结束前，你最好别的离开京城，不管收到什么样的信件，接触了什么人，都不要离开。李妙真眉毛一扬，你是说有人会对我不利？这是显而易见的事。许七安叹息一声，如果你在京城发生意外，天宗的道手会善罢甘休，道门一品的陆地神仙恐怕不比监正差吧。苏苏挺了挺他的纸胸脯，神色傲娇，知道我们道手是一品，还有人敢对主人不利。许七安为女鬼的智商感到惋惜，你爹好歹是进士，你却完全没有遗传父亲的聪明，正因为妙真是天宗圣女，所以才招人惦记。陛下沉迷修道，为了维持权力的稳定，促成了如今朝堂多党混战的局面，对此早就有人心存不满。天人之争对他们而言是一个可以利用的良机。另外，此事闹得人尽皆知，江湖人士纷涌入京，其中必定混杂着别国谍子，这些人恨不得李妙真死在京城。苏苏恍然大悟，你是道门4品，等闲人不是你对手，4品以上的外族高手想进京城来杀你，痴心妄想。而朝廷里的高手更不可能在京城动手，
除非他们抱着死志。多谢提醒，我明白了。李妙真说道。我会在徐府附近安排鬼魂警戒，有可疑人物靠近，会立刻做出示警。到时候我会提前出手或离开徐府，不会殃及你家人。虽然这个可能性并不大。然后他忍不住嘲讽道：该死的袁景帝，魏魏你慎言啊，这种话网上说说就好了。许七安笑着颔首，起身说道：那么我这个局外人就不打扰两位姑娘的美梦了。在李妙真和苏苏略显茫然的目光里离开房间。3月27，一开光，裁衣，出行，婚嫁。今天是殿试的日子，距离会试结束正好1个月。天色朦胧，婶婶就起来了，穿着绣工考究的长裙，秀发略显凌乱，仅用一根金钗挑在脑后。她漂亮的眸子有些呆滞，一副没睡醒的样子，眼袋浮肿。婶婶一边安排厨娘为二郎做早餐，一边带着贴身丫鬟绿娥敲开二郎的房门。许新年穿着浅白色的袍子，腰间挂着紫阳居士送的紫玉，精神抖擞的来给母亲开门。二郎起这么早？婶婶打着哈欠说道：娘让伙房做早膳了，二郎你要不要再睡一刻钟，娘来喊你。不用。许二郎好歹是8品的儒生，经历远胜寻常之人，宽慰母亲。娘不用担心，殿试是排名考试，以我会员的身份不会太低。婶婶当下安心，带着绿娥出房间，跨过门槛时突然尖叫一声。许二郎大吃一惊，奔出房间查看情况，看见庭院里静静地立着一位撑红伞的白衣女子，此时刚过3更不久，天还没亮。那女子撑着猩红的伞，穿着白衣，浑身透着一股诡异。许夫人。苏苏嫣然一笑，盈盈施礼。婶婶松了口气，心说这个点儿她不在房间里睡觉，跑出来做甚？差点以为遇到鬼了呢。许二郎盯着苏苏看了片刻，不动声色地收回目光，对婶婶说：娘，你回房休息吧。打发走婶婶，许二郎望着庭院里的苏苏道：我大哥知道你的身份吗？他看出我师妹，不愧是云路书院的学子。苏苏笑容浅浅，勾勒出2个梨窝，娇声道：知道呀，他说要为我重塑肉身，然后当他3年小妾呢。这还真是大哥会做出来的事。教坊寺的花魁已经无法满足他的口味了吗？他竟连鬼都惦记上了。许新年瞠目结舌，半天说不出话来。知道今天是殿试，3更刚过，徐府就点起了蜡烛。李妙真听说此事，也出来凑热闹。众人用过早膳，送许新年出府。二郎，今日不但是关乎前程的殿试，更是你自证清白、彻底洗刷冤屈的契机，一定要考好。许平志穿着铠甲，抱着头盔，语重心长地叮嘱。许新年一边往外走，一边颔首：知道，爹不用担心。我……后半句话突然卡在喉咙里，他神色僵硬地看着对面的街道，2位老熟人站在那里，一位是魁梧高大的和尚，穿着浆洗的发白的那衣，一位是青衫剑客，垂下一缕白色额发，年纪不算大，却给人历经沧桑的感觉。又是这2人，又是这2人。许新年内心在咆哮，那是大哥的朋友。许七安拍了拍他肩膀，抚平小老弟内心的愤怒。以前是没有与4号接触，所以让许新年替他背锅做掩饰。现在许七安的身份渐渐稳固，楚元稹逐渐接受了3号堂哥的人设。一旦固有观念形成，楚状元就不会刻意去推敲，不会产生3号人设有古怪这样的质疑。人们总是更容易相信朋友，相信熟悉的人，就是这个原因。恒远和楚元稹微笑颔首，打过招呼后，目光旋即落在李妙真身上。这位天宗圣女有着白皙干净的瓜子脸，素面朝天，眼睛宛如黑珍珠一般清澈而明亮，眉峰锐利，凸显出她身上那股似有似乎的凌厉气质。与其说是天宗圣女，更像是久经沙场的女将军。对，她在云州参军长达1年。恒远和尚双手合十，朝李妙真微笑，气息内敛，不屑分毫，看不穿修为。不过他既然来了京城，说明已经踏入4品。嘿，当年与张开泰一战惨败之后，我已经很多年没有和4品交手了。楚元稹面带笑容，瞳孔里悄然燃烧起斗志。光头是6号，被见的是4号。4号果然如1号所说，走的不是正统的人宗路子。李妙真颔首，算是打过招呼。至于5号丽娜，她还在房间里呼呼大睡，和她的徒弟许灵英一样。哒哒哒，许家3个男人策马而去，李妙真目送他们的背影，耳边传来恒远的声音：阿弥陀佛，希望3号能高中1甲。楚元稹嗤的一笑，能得个2甲便不错了，他到底是云路书院的学子。不过3号身上有大秘密。恒远诧异道：秘密？楚元稹笑着点头，高深莫测地说道：如果我所料不差，云路书院亚圣殿清气冲霄的异象和3号有关。当然这些是我的猜测，没什么根据，信不信在你。恒远恍然大悟。李妙真脸色突然变得古怪起来。4号和6号并不知道许七安就是3号，一直以为许新年才是3号。将来如果知道了真相，
他们回忆起今日这番话，会不会如我一般羞耻的恨不得痛殴许七安，却又不得不替他隐瞒，因为这样一来，大家都可以当做什么事都没发生。想到这里，他怜悯地看了眼4号和6号。黎明前的黑暗最为浓重，400名共识云集在午门之外，等待着电视。周遭是2列手持火把的禁军，雕塑般一动不动。文武百官齐聚，在远处审视着参加电视的共识，时而交头接耳几句。唯有礼部的官员辛苦地维持现场秩序。第3次核实身份，清点人数。午门共有5个门洞，3个正门，2个侧门。平时上朝，文武百官都是从侧面进入，只有皇帝和皇后能走正门。当然，状元、榜眼、探花也能享受一次走正门的殊荣。身为会员的许新年站在共识之首，昂首挺立，面无表情，那架势仿佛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不过读书人还是很吃这一套的，尤其是一位才华横溢的会员摆出这种姿态，就连远处的官员也在心里赞叹一声：此子不凡。鼓声响起，3通完毕，文武百官率先进入午门，随后共识们在礼部官员的带领下也穿过午门，过金水桥，在金銮殿外的广场停下。许新年眯着眼眺望远处的金銮殿，只能看见单壁上的文武百官，金銮殿内的奏队无缘的见。过了许久，文武百官们退朝，接下来才是电视。即使是许新年，此时也不由紧张起来。咕噜，共室里传来了吞咽口水的声音。在这样紧张的气氛中，众人忽然听见身后传来嘈杂的声音，有呵斥有怒骂，忍不住回首看去，透过午门的门洞，隐约看见一位白衣术士挡住了文武百官的去路。那白衣背对着众人，对周遭的呵斥声不闻不问。儒家8品的许新年甚至隐约听见了呵斥声：杨千唤，你想造反不成？速速滚开！杨千唤，你想干什么？这里是午门，今日是电视，你想捣乱不成？怒骂之中，一声低沉的叹息传来，那白衣缓缓道尔曹身与民俱灭，不废江河万古流。呸！有那么一刹那的寂静，下一刻文武百官炸锅了，哗然如沸，场面一片混乱。发生了什么？一位共识茫然道：这不是银罗许七安嘲讽诸公的诗吗？啊，那白衣似乎是司天监的人，他不见了。400多名共识再难保持肃静，交头接耳，不停地回首看向午门。肃静！礼部的官员大声呵斥道：没你们的事，安心考试便成，谁若是再交头接耳，逐出午门，回家再等3年。共识们顿时不敢再说话。方才散去的诸公们又返回了，或脸色阴沉，或神情激动，或义愤填膺地进了金銮殿。然后里面传来争吵声。1刻钟后，诸公们从金銮殿出来，没有再回来。杨千唤，这名字好生熟悉，似乎在哪里听说过。许二郎心里嘀咕。京城云路书院中士共事许新年。这时礼部官员的声音打断了许新年的思绪，他回过神来，从鸿胪寺续班官员手里接过密封好的试卷，昂首阔步地进了金銮殿。殿试只考测问，只1天，日暮交卷。许新年踏着夕阳的余晖离开皇宫，在皇城门口看见大哥高居马背，手里牵着另一匹马的缰绳，笑盈盈地等候。我与二叔说了，由我来接你。许七安问道。考得如何？还行。许新年淡淡道。如果我是国子监学子，一甲稳得很。你可别装逼了。许七安满意点头。不错，如此才配得大哥的威名，日后旁人不会说你虎哥犬弟。许新年叹口气。大哥虽然名声在外，终究不是读书人，徐府要想在京城站稳脚跟，得人尊重，还得有一位科举出身的读书人。许七安嗯了一声。二郎好好努力，我刚从临安公主府上出来。许新年拱了拱手。他输了，还是装不过大哥。许七安把马缰丢给许二郎，道：二郎，你已经从科举之路走出来了，今晚大哥请客去教坊司庆祝一番。娘和妹子那里？许新年皱眉。我和婶婶说今日夜巡。而你吗？殿试结束，与同窗把酒言欢，不是很正常的事。许七安道：大哥说的有理。许新年笑了起来。次日清晨，影梅小阁宽敞奢华的景榻，熟睡中的福香嗯了一声，发出甜腻又慵懒的娇喘。浓密的卷翘睫毛颤了颤，睁开眼睛，他的视线里最先出现的是许七安的高高的鼻子，轮廓俊美的侧脸。他已经醒了，静静地望着屋顶。早安，许郎。福香从被子里探出双臂，勾住许七安的脖颈，同时压住他作乱的手。早什么早？早上要说。你昨晚好棒。许七安打着哈欠问道。几时了？讨厌，奴家说不出口。福香也打了个哈欠，脸颊蹭了蹭许七安的脸，撒娇道：水漏在床角，许郎自己看呗。许七安上半身扑出床外，往床角看去，下一刻他从床上蹦了起来，竟然沉实了。
你这个磨人的小妖精，我得立刻去衙门，不然下半年的月俸也没了。福香手臂支着头，痴痴笑道：昨儿都是许郎在磨人家，倒打一耙。呸！许七安离开影梅小阁，去往马棚，牵走自己的小母马。不出所料，二郎的马匹不见了，这说明他已经离开焦坊司。他骑乘小母马返回徐府，沿途左顾右盼，始终没有看见有卖青桔的。钟离好像还在司天监，我该去接他了。许七安嘀咕一声，转到往司天监的方向跑。喳喳喳！许七安拉下闸阀，通往司天监地底的石门打开，他扯着嗓子喊：钟离，我来接你了。声音在空旷的地底回荡。过了片刻，那条笔直通往地底的台阶传来脚步声，油灯燃烧，火色的光晕映照出一个人影轮廓，逐渐清晰。披头散发的钟离登上台阶，清脆的声音从头发里传来，带着几分雀跃：你来了，走吧，随我回家。许七安转身欲走，钟离回过身，朝漆黑地底高喊：杨师兄，好好闭门思过，不要再惹老师生气了。说完，他拉下把手，关闭石门。许七安边往外走边好奇打听：杨师兄做错什么事了吗？钟离看了看他，低声说：杨师兄昨日去了午门，拦住文武百官的去路，念了你的那首诗。诸公和陛下大怒，派人谴责老师，严惩杨师兄。老师把杨师兄吊起来抽了一顿，而后关押进地底，思过一旬。诸公和陛下这才罢休。许七安惊呆了，面孔呆滞，难以置信有人会为了装逼竟做到这一步。杨千焕被监正吊起来抽了一顿，我当时没有旁观，真是太可惜了呀。心里惋惜着，他也没忘记正事，在大堂里环顾一圈，由于九品医者们跑光了，他只能询问身边的钟离道：有没有掩盖身上气味的药粉？我昨晚喝了些酒，你可能不知道，我婶婶和妹子特别不喜欢我喝酒。哦，钟离点点头，乖巧地说：掩盖脂粉味的方法很简单，你等等，我给你找熏香。这就有点尴尬了。许七安嘴角一抽，回到徐府，他在庭院的石桌边看见丽娜和苏苏在对弈，许灵英在不远处扎马步。大锅！小豆丁假装很开心地迎上来，趁机偷懒休息。丽娜显然是不称职的师傅，全神贯注地盯着棋盘，漂亮的脸庞充满了严肃和思考。这倒是稀奇，感觉看到两个学渣在讨论微积分。许七安好奇地走过去，定睛一看，原来两人在玩五子棋。走了走了，因为路上已经提醒过钟离，所以司天监的五师姐见到一只鬼坐在院子里下棋，并不觉得奇怪，只是反复看了几眼。这是一只魅，很罕见的。他小声说：我知道，魅的特点就是漂亮，喜欢在深山老林里勾引路人，然后抽干他们的精气。这个精气，它是正经的精气。许七安点点头，表示自己心里清楚。钟离见状，便不再多说。随后，许七安发现李妙真不见了，顿时一惊，跑到院子问苏苏：你家主人呢？苏苏头也不抬，专注地盯着棋盘，娇声回复：去灵宝关了。皇城门外，穿道袍的李妙真被虎贲卫拦了下来，他不急不恼，转身往回走了一段路，而后一拍后背，锵的一声，飞剑出鞘。不远处的虎贲卫见状，以为他要强闯皇城，大惊失色，纷纷拔出兵刃。李妙真翩然跃上剑脊，飞剑带着他扶摇直上，于20丈高空凝滞。这个高度已经可以看到极远处的灵宝关。城头的虎贲卫拉开弓弦，转动床弩、火炮，对准了李妙真。只要长官一声令下，当即就是万箭齐发。虎贲卫千户没有下令攻击，他眯着眼审视着李妙真，心里灵光一现。道袍女子要进皇城，是天宗圣女李妙真，那位天人之争的主角之一。不过李妙真如果执意飞剑闯皇城，那么等待他的必是禁军高手，打更人们的反扑。李妙真当然知道自己被锁定了，但问题不大，他并没有强闯皇城的想法。凝视着远处的灵宝关，气沉丹田，声音清越：天宗弟子李妙真奉师命而来，与仁宗弟子切磋论道，时间地址由仁宗来定。声音极具穿透力，不震耳欲聋，却传出很远，皇城内外清晰可闻。皇城里居住的达官显贵、宗室、衙门的官员，在这一刻全都听见了李妙真的战书。皇城外紧邻着红色城墙的内城居民同样被声音惊动，行人停下脚步，摊主停下吆喝，纷纷扭头望向皇城方向。临安府，穿着红色层叠宫装，正与宫女们踢绣球的临安忽然停下脚步，侧耳聆听，问道：你们听见什么声音没？几名宫女侧着头，静静地望向皇城方向。听见了，好像是什么天宗弟子李妙真被许七安拍过屁股的那位宫女回应。话音方落，清冷悦耳的声音从相反方向传来：3日之后，卯时3刻，京郊渭河畔，仁宗记名弟子楚元稹出战。表表微微张大小嘴，心里浮现许七安与他说的奇闻趣事，
其中有一件是天人之争。3日之后，我要去看，我要狗奴才带我去看。表表心头火热，恨不得立刻让侍卫传唤自己的狗奴才。怀王府，鲜花烂漫的后花园，穿褐色长裙的女子站在花丛中，遥望城门方向，低声道：“3日之后，卯时3刻，京郊渭河畔。”他眉眼弯了弯，喜滋滋地说：“又有好戏看了。”无风，但满院的花朵轻轻摇曳，似乎在回应着他。李妙真来京城了，于3日之后的渭河边与仁宗弟子楚元稹决斗。这个消息不胫而走，在短短半天里，几乎传遍了整座京城。最先沸腾的是那些早早闻讯入京的江湖人士，他们等了足足1个月，终于等来天人之争，等来道门仁宗和天宗最杰出弟子的决斗。尽管很多人都面临着盘缠耗尽的尴尬，但没有人埋怨，甚至觉得提前来京城是一个无比正确且庆幸的决定。因为在天人之争前，他们见到了一场100年罕见的斗法。这一点，从因为晚来而错过斗法的江湖侠客们懊悔的态度里就可以充分证明。即使没有后续天人之争，对于大部分江湖人士而言，已经是不枉此行。某座酒楼，销魂手荣荣与美妇人，还有柳公子以及柳公子的师傅，4人找了个窗边的空位，边用午膳边说起天人之争。2位主角理所应当的成为焦点。荣荣给美妇人倒酒，却扭头看向中年剑客，脆声道：“我听前辈说过，这楚元稹似乎是元景27年的状元郎。”中年剑客闻言，脸色有些唏嘘：“是，当年我在京城游历，恰好信榜之期，看着他成为会员，而后是状元。没想到他竟以辞官不做，成了仁宗的记名弟子，甚至今日代表仁宗出战。师傅，我听说那李妙真是一位国色天香的仙子，你说他会是道门极品？”柳公子说这话的时候，注意力全在国色天香4个字。对于徒弟的问题，中年剑客摇头，那天宗圣女几乎不在江湖走动，名声不显，为师也不知道她是极品。不过江湖还有一个传闻，前年横空出世的飞燕女侠就是天宗圣女。飞燕女侠是天宗圣女？荣荣吃了一惊。飞燕女侠的大名他略有耳闻，此女劫富济贫，行侠仗义，不是在做好事，就是在做好事的路上，其事迹深受江湖游侠的传颂与称赞。不过1年前他突然绝迹江湖，不知去了何处。中年剑客笑道：“都是江湖传闻，不知真假。不过飞燕女侠自1年前绝迹，不知去向何处。”这时邻桌一位穿蓝袍的江湖人插嘴嘲讽道：“孤陋寡闻了吧？飞燕女侠是去了云州剿匪，才消失1年的。去云州剿匪？”不等中年剑客发问，周遭的江湖人士纷纷看了过来。阁下怎么知道飞燕女侠去了云州剿匪？我不但知道飞燕女侠去了云州，我还知道她就是天宗圣女李妙真。蓝袍江湖客喝一口小酒，侃侃而谈：“我有一个兄弟，青州人士，年初时突然回乡，这1年身在云州，随飞燕女侠四处剿匪，修为大涨。也是他告诉我，飞燕女侠就是天宗圣女。”中年剑客目光闪烁，对于蓝袍男子的话充满了质疑，问道：“既在云州剿匪，怎么又突然返乡？”蓝袍江湖客嗤笑道：“自然是剿匪结束了。去年年尾，朝廷派了2名金罗以及1众银罗亲赴云州，将云州的山匪连根拔起。打更人衙门的那位许银罗，当时就在其中，据说差点死了一回。”当即就有知情的江湖人士开口说道：“不是差点，是真死了一回。”“屁话，死了还能复活？嘿，一看你们这些穷酸家伙，就知道去不起教坊司。那许银罗是教坊司常客，随便挑一个院子问一问里头的姑娘，就能打听出很多关于许银罗的事。”那位知情的江湖人士说道：“据说当时云州布政使率兵叛乱，数万兵马围攻了巡抚一行人，就在众人绝望之际，是许银罗一人一刀挡住了数万叛军，就如他前几日挡住文武百官，杀得天昏地暗，日月无光，最后力竭而亡。但也拖到了援兵的到来，逆转局势。”大堂里哗然，不管是江湖人士还是普通百姓都惊呆了。一人挡数万人，世上真有此等高手？我觉得有可能，你们没看斗法吗？许银罗天纵之才，连佛门罗汉都甘拜下风，可我怎么听说是监正在帮他？住口！是许银罗凭一己之力战胜佛门，关监正什么事？我不允许你诋毁大奉的英雄。灵宝关幽静小院，元景帝负手而立，站在池边，凝视着盘坐水池上空闭目打坐的绝色道姑。哎，国师啊，此战过后，短则3月，长则1年，天宗的到手就会入京，届时国师就危险了。元景帝叹息一声，监正多半是不会插手此事的。如果监正能出手庇护，再加上骆玉衡自身实力，对付一个天宗到手是绰绰有余。当然，元景帝知道这是奢望，
一品高手之间没有特殊缘由，几乎是不会动手的。况且监正对仁宗的态度冷淡，指望他出手抵挡天宗到手，概率渺茫。国师若不能踏入一品，即使楚元枕胜了，意义也不大。元景帝摇头，天人两宗有一个规定，到手争斗之前，先由两宗的弟子较量一番，输的一方待真正的天人之争时，得让对方3招。但骆玉衡只是2品，与天宗到手相差太大，纵使楚元枕胜出，他有了3招的先机，最后还是一样会输。有什么办法能延期这场天人之争？元景帝问道。他没有说阻止，因为那不切实际。纵使他是皇帝，也无法左右一位2品、一位1品高手的道统之争。骆玉衡睁开眸子，灵光闪动，淡淡道：“分不出胜负即可。”分不出胜负，元景帝咀嚼着这句话，无奈道：“除非李妙真同意。”骆玉衡沉吟片刻，道：“有一个更简单的办法。”徐府在院子里逗弄小豆丁的许大郎，忽然听见一声尖细的猫叫，侧头看去，一只橘猫蹲坐在墙头。林叶，你先去找你师傅玩，大哥有事要办。许七安摸了摸妹妹的脑瓜。好的，大姑我晚上要吃归月楼的菜。许灵英牵着大哥的手指。行吧，待会出门给你买，赶紧滚。许七安指头戳他脑门。许灵英高兴地跑开，蹦蹦跳跳。橘猫顺势跃入院子，迈着优雅的步伐来到他面前，口吐人言李妙真下战书了。许七安颔首，我知道。橘猫露出人性化的微笑，说道：有件事要请你帮忙。许七安没回答，默默地看着他。一人一猫对视许久，许七安低声道：道长，你是不是又想坑我？橘猫摇头，许大人，贫道何时坑过你？这……许七安叹口气，你这个节骨眼来找我，我有不祥的预感。作为身怀大气运的人，你这份直觉还是很敏锐的。橘猫呵呵笑着。什么？许七安惊讶地看着他，此人此猫竟把臭不要脸的话说得如此光明磊落。他谨慎回答：道长，你有说话的权利，但永远不要忘了，拒绝是属于我的权利。我想你帮忙阻止天人之争。橘猫开门见山，毫不拖泥带水，给许七安来了一句当头棒喝。他默然几秒，沉稳地点头。说说看你的想法和理由。你知道为什么会有天人之争吗？橘猫跃上石桌，蹲在那里，琥珀色的瞳孔凝视着许七安。道统之争。许七安回答。橘猫微微颔首，又摇摇头。相传仁宗和天宗的2位祖师在一次论道中大打出手，双双重伤，返回宗门不久便羽化。2人同时一句遗言：每隔甲子，天人之争。而后的数千年岁月里，仁宗和天宗的道手每隔一甲子便会进行一场天人之争，有死有伤，也有平手。后来慢慢形成一个传统，道手之间争斗前，有2派杰出弟子各带师门出战，赢的一方可得3招先机。许七安皱着眉头问道：我听妙真说，天人之争背后还有隐情，道长你知道吗？橘猫斜了他一眼，似笑非笑的语气：我若说不知道，你是不是就不答应了？许七安同样一副似笑非笑的语气：我若是不答应，你是不是就不说了？真正的原因只有天人2宗的道手才知道，但根据过去无数年的蛛丝马迹，其实可以推测出一些东西。橘猫说到这里沉默了几秒，开口说道：大概在2000年前，天宗一位道手闭关修行，错过了天人之争，然后他消失了。600年前，天宗一位道手不知因为何事独闯巫神教总坛，重伤而返，养伤期间错过天人之争，他也消失了。至于仁宗，仁宗从未出现过1品陆地神仙，但每一位在天人之争中胜出的仁宗道手都会在极短时间内冲击1品。错过天人之争，天宗道手会消失；赢了天人之争，仁宗道手会立刻冲击1品陆地神仙。这到底是什么回事？许七安愈发觉得道门的水比想象中的还深。你还没说你的理由呢。许七安收回思绪，盯着橘猫。以上是天人之争背后的隐秘，但不是金莲道长请他阻止李妙真和楚元稹的理由。我和骆玉衡有过约定，他将来会在地宗清理门户的行动中助我一臂之力，因此我想拖延天人2宗的争斗。在解决地宗道手之前，不希望他出现意外。倘若天人之争如约举行，骆玉衡凶多吉少。橘猫的眼神里流露出严肃和沉重。道长真是个合格的地宗弟子，为了清理门户煞费苦心。许七安心里感慨，有些佩服金莲道长的大义，但他依旧不觉得自己能在这件事上给予帮助。可天人之争岂是我一个小银罗能阻止？他摊了摊手，没让你阻止天人2宗的道手，但你可以阻止楚元稹和李妙真。金莲道长循循善诱，许大人想不想扬名立万一次？想不想在云集京城的江湖人士面前好好露次脸，出个风头？我又不是杨千奂，我可不喜欢装逼，
许七安质疑道：“你的意思是让我参与天人之争？这并不是个好主意。首先我打不过他们，其次，即使搅乱了3日之后的斗争，那5日之后呢？10日之后呢？道长，你这法子不行的。”橘猫轻轻摇头，一副提点晚辈的语气。出招要有章法，行事也是如此。你毫无准备，毫无理由的扎进去，李妙珍和楚元稹自然不会搭理你。即使侥幸破坏了战斗，你也不可能破坏后续的战斗。但是，你可以给自己找个理由。理由？许七安反问。比如说，天人两宗在你许大人看来不值一提，两宗的弟子不过尔尔，你见猎欣喜，想要与他们交手，并当着群雄的面向他们邀战，与他们赌斗。如果他们能打败你，天人之争就继续；如果不行，那就等到能打败你，再进行天人之争。许七安目瞪口呆，这也行？如此牵强的理由？金莲道长喝了一声：“那是你没在江湖上闯荡过，江湖人士下战书从来都是简单粗暴，不敢应战就狠狠羞辱，羞辱到答应为止。这还是讲规矩的，不讲规矩的，直接上门砸场踢馆。李妙珍和楚元稹都是心高气傲之人，你若是在众目睽睽之下削他们面子，他们10有8九会应战，而一旦应下来，约定便成了。纵使天宗长辈也不能说什么，只会催促李妙珍尽早解决你。天宗长辈真的不会纷纷下山，一人给我一巴掌。”许七安道：“如果李妙珍始终赢不了我，是不是天人之争就不会进行？”橘猫又斜他一眼。贫道最欣赏许大人的一点，就是你过于自信。我说过了，天人之争无法阻止，但可以拖延。你拖延个1年半载就行。当然，这确实会得罪天宗，换成其他人可能不敢，但你没问题。是我没问题，还是你强行说我没问题？许七安黑着脸道：“为什么？”橘猫呵呵笑道：“因为你足够年轻，因为你和李妙真有交情。如果是其他人强行参与，天宗长辈或许不会出手，但会责令李妙真斩杀阻拦之人，甚至会赐予相应的法宝和丹药，这一点无需怀疑。天宗的道士足够冷漠，那我又能从中得到什么？”许七安问道。“相信我，骆玉衡不死，你将来会得到一份难以想象的馈赠，这也是我找你帮忙的原因之一。”橘猫悠然道。“猫东西，又给我画大饼。”许七安沉吟片刻道：“我要考虑考虑。”橘猫点点头，耐心十足。许七安坐在石桌边，思考着参与此事的利弊。先排除空头支票，难以想象的馈赠，仅是楚元稹和李妙真的交手，这不是一场切磋，而是背负师门使命的死斗。尤其是楚元稹，他虽不是真正的人宗弟子，但一身剑法来自人宗，这份香火请他得还，因此他会拼尽全力为骆玉衡赢下3招先机。李妙真做事一板一眼，让他在天人之争里放水几乎不可能。除了性格之外，还涉及到天宗的颜面。最好的解决就是1胜1负，2败俱伤，最差的结果可能会出现1死1伤。而如果我能阻止这场天人之争，这样的情况就可以避免。可我只是一个6品武者，而2位杰出弟子的真实战力有4品，得到神书和尚的精血滋养，我的金刚神功早就超越正常品级。战力方面，我或许比6品武者强，但肯定不是4品甚至5品武者的对手。可论防御力，4品武者恐怕都不如我。金莲道长如此笃定我能帮忙，似乎是看穿了我的虚实。那天我和李妙真交手，道长看出端倪了。道长，我明白你的意思，楚元稹和李妙真都是天地会内部成员，但碍于宗门命令不会留守，他们中出现伤亡，这是大家都不愿意看到的。许七安叹口气。橘猫满意的笑容，点点头，就像成功忽悠小朋友的大人。至于天宗长辈们的反感，我相信问题不大，道长你不至于害我。许七安道。橘猫再次笑着点头。所以我拒绝。许七安得出结论。橘猫的笑容倏然凝固。为什么？橘猫语气急切道。许七安，互帮互助是天地会的宗旨，有事许大人，没事许七安，您真是一只现实的猫。许七安诉说着惨痛经历。上次我们去找丽娜，差点死在地底，好处没捞到，命却快没了。你吸收了玉玺里的气运。橘猫抬起前爪，拍了拍桌面。那这次呢？这次我能有什么收获？许七安唉声叹气。道长啊，你要知道我的名声来之不易，京城百姓都很崇拜我，视我为大奉英雄。楚元稹和李妙真的修为远高于我，你让我去挨揍，有损我一人一刀独占数千叛军的威名，有损我立错佛门的威名。橘猫叹息一声。你想要什么？许七安露出纯真的笑容。2个要求：一，我要一件宝贝，是什么没想好，就当是你欠我的，但以后我问你要，你不能反悔。橘猫沉思片刻，点头。但你也不能狮子大开口。第2个要求呢？许七安端正脸色道：我要一枚清单。
橘猫抬起爪子，在桌面用力拍了3下，大声说：“这是不可能的事。清丹和脱胎丸一样，一甲子才炼3颗，脱胎丸是材料难寻，而清丹是炼制手法复杂，材料昂贵，论成本是脱胎丸的好几倍。这小子也不想想，如果他金莲有清丹这样的宝贝，当初用得着让他去灵宝关找骆玉衡求丹药？地宗什么都不缺，就是缺钱。”许七安搓了搓手，热情地笑着：“道长这话说得多生分，咱们是一个组织的，我还能对你狮子大开口不成？你没有清丹，可人宗有啊，道门里谁不知道人宗是狗大户？”橘猫犹豫很久，踌躇道：“我去试试，黄昏前给你答复。”许七安连忙点头：“不急，明日也行。天人之争在3日后。”橘猫不理他，窜入花圃，消失不见。金莲道长这个老油条，总喜欢薅晚辈羊毛，比白嫖还过分。许七安哼哼唧唧地说：“所谓清丹是一种洗精伐髓、强筋健骨的丹药，这8个字可以说被用烂了。江湖上卖大力丸的不屑用这8个字形容自己的药，但清丹的洗精伐髓、强筋健骨和平时意义上的不同，它能让6品同皮铁骨精的武夫防御力突飞猛进。我的金刚神功达到瓶颈，神书和尚的精血还剩小部分残余，但怎么都无法化为己用，沉淀在身体里的话，那就浪费了。”许七安为此特意向魏渊讨教，当然他只问如何让金刚神功在短期内突飞猛进，魏渊给他指了2条路：实战历练和清丹。之前我还在苦恼如何让金刚神功达到小成境界，今日橘猫道长找我帮忙，突然就打开了思路。换个角度思考，是不是和我强大的气运有关？我需要突破，需要清丹和死斗。李妙真恰好就来京城履行天人之约，什么办法？袁景帝眼睛微亮，望向浮鱼池中的绝色美人。骆玉衡红唇轻启，清冷中带着柔媚，派人阻止这场天人之争即可，得是同辈，且不惧天宗报复。袁景帝皱了皱眉，沉吟道：“强行干预的话，天宗势必派人兴师问罪，或许可以以赌约的方式插足。”骆玉衡点头，随后又摇头，柔声说：“赌约一旦成立，至死方休，代价太大了。陛下不必为了此事折损一位年轻天才，这相当于把自己卷入天人之争里。本来是天宗和人宗的约定，而今变成3方约定。天宗与人宗的斗争是有原因的，他们会遵循规矩。可这个强行干预进来的人，在天宗眼里就是个麻烦。天宗的反应无外乎2种：一，责令李妙真速战速决，对此天宗会给予一定程度的帮助；二，师门长辈直接过来，一巴掌拍死坏事的家伙。这里不存在全身而退的可能，你若想毁约、退出决斗，首先目的没有达到，天人之争如期举行，只不过是延缓了几日。其次，天宗的倒是未必肯答应，到时候还是一巴掌拍死毁约的家伙，拍的还光明正大，有理有据。袁景帝置若罔闻，目光从骆玉衡脸上挪开，遥望司天剑方向，道：“因此，司天剑的杨千奂是最佳人选，即不惧天宗报复，又有足够的能力对付楚元稹和李妙真。”骆玉衡微微点头，袁景帝说的没错，杨千奂是最佳人选，没有人比他更合适。朕即刻派人与监正商量。袁景帝招手唤来院外恭候的老太监，吩咐他去司天监请人。2炷香时间后，老太监派出去的侍卫回禀，监正的答复是：杨千奂镇压在观星楼地底，请陛下另选贤能。这个结果在袁景帝和骆玉衡的预料之中，但依旧有些失望。监正从来只做规矩中的事，此外没有勤奋可讲。袁景帝摇摇头，颇为无奈的语气：该做的事监正一件都不落，不该做的事哪怕是他这个95至尊也使唤不动。朕再想想办法吧。袁景帝说完，摆驾回了皇宫。待袁景帝离开，骆玉衡轻轻叹息。返回皇宫，袁景帝坐在御书房沉思一刻钟，抓起笔写了份名单，道：“大办，去把名单上的人召唤入宫。”南宫倩柔在宦官的带领下穿过广场，进入御书房。他扫了一眼，猩红地毯站着2名穿青甲的青年，此外并没有其他人。这2人南宫倩柔认识，在禁军中效力，一位出身勋贵世家，一位则是草根武者出人头地。那2人见到南宫倩柔，眼里闪过诧异。南宫倩柔与他们并无交情，本身性格又阴翳孤僻，便没有打招呼，默不作声地站在一旁。不多时，袁景帝进来了，边走边审视3人，最后在他们面前停下来，沉声道：“知道朕为何召你3人入宫？”南宫倩柔没有搭理，草根出身的武者微微低头。那位勋贵世家的青年抱拳：“请陛下指示。”袁景帝颔首，缓缓道：“3日之后便是天人之争，朕希望你们能出手阻止。”他事情利弊告知3人，而后问道：“你们中有谁愿意？不管最后结果如何，官升一级。”这3人是京城最年轻的4品武者，也是属于朝廷的4品武者。
四品武者在外头罕见，大凤13州，1州之地的四品屈指可数。但京城作为大凤的权力核心，四品高手的数量比想象中的要多很多。不过三品武者只有镇北王一位，能断肢重生的三品武者已经脱离凡人范畴，与四品是天壤之别。南宫倩柔依旧面无表情，草根出身的武者眼里隐晦地闪过怒火，而勋贵出身的武者却是忌惮和谨慎。袁景帝沉声道：“官家2级。”草根武者眼里怒火欲炽，勋贵出身的武者有些异动，最终还是摇头，低声道：“陛下恕罪，卑职能力浅薄，无法胜任。”草根武者跟着抱拳：“卑职无法胜任。”袁景帝脸色如常的颔首道：“你俩退下吧，南宫倩柔留下。”两人松了口气，退出御书房。袁景帝踱步走回御座，等了10几息，开口说道：“他们两人，一人是对朕为人宗出头不满，归根结底是对朕修道不满；另一人是惜命，自身已是荣华富贵，不想掺和道门两宗的纷争。”南宫倩柔平视袁景帝：“陛下留我，是觉得我会出手？”袁景帝颔首：“南宫倩柔，我知道你的身份，也知道你想要什么。”南宫倩柔瞳孔倏地收缩，迅速恢复如常。袁景帝盯着他：“只要你替朕摆平这件事，我可以借你2万精兵。”南宫倩柔表情有了动摇，似乎极为异动，但最后他选择了拒绝，摇头道：“陛下，我答应过魏公，他没有还我名字之前，我不会离开他。再者，李妙贞和楚元稹，任何一位我都不怵，可两人若是联手，我也无能为力。而为了如期进行天人之约，他们肯定会率先联手，把外人踢出局，非我不愿，能力不及耳。”袁景帝也不强求，挥了挥手。南宫倩柔抱拳退出御书房。袁景帝沉着脸吩咐道：“告诉国师，朕无能为力，让他好自为之吧。如此倔强的女子，宁愿面对天人之争，也不愿与他双修。既然如此，你就去和天宗到手决一胜负吧。”灵宝关，年轻的宦官躬身行礼，细声细气道：“国师，陛下也无能为力。京城中年轻的四品高手都不愿插手天人之争，您知道的，陛下也不好强迫他们。”骆玉衡没有睁开眼睛，淡淡道：“本座知道了。”宦官不敢多留，作揖后飞速离开。过了1刻钟，小院的围墙出现一只体态修长的橘猫，琥珀色的树瞳悠悠地盯着池上的女子。“师妹。”骆玉衡没有抬头，带着几分嫌弃的语气：“你来做什么？”橘猫略作犹豫，一副商量的语气：“问个事儿，仁宗手里有清丹吗？此丹难炼，价值连城。”骆玉衡皱眉打断：“既知此丹罕见，还问你一个地宗到手，要清丹作甚？”橘猫有些尴尬，在师妹眼里，贫道就是连吃带拿的穷亲戚吗？清丹我是用不到，我是替人来讨要的。骆玉衡呵了一声，讥笑道：“你不是穷亲戚，你是没脸没皮的臭道士。我父亲以前炼过1炉清丹，2粒被袁景帝取走，我手头有最后1粒，但此丹既难炼又珍贵，我是不会给你的，除非你用地书碎片交换。地书碎片怎么可能给你？你仁宗又不会用。”橘猫心里腹诽，惋惜道：“罢了，我本来给师妹找了个帮手，能拖延天人之争的帮手，对方只有一个要求，那就是清丹。既然师妹不同意，那贫道只好回绝。”骆玉衡豁然起身，喝道：“回来！”霸道的探手一抓，将墙头的橘猫射入手中，丢在池边的假山，妙目灼灼凝视，语速飞快地追问：“对方是谁？你有几成把握？你可知道，一旦卷入天人之争，想抽身就难了。”说话的同时，他一眨不眨地紧盯着橘猫，专注而迫切。“你对他不陌生，甚至考虑过和他双修？”橘猫舔了舔被弄乱的毛，悠悠道。骆玉衡眼里的亮光暗淡，愠怒道：“他只是6品武者，即使有佛门金刚神功加持，撑死也就5品的战力。而楚元稹和李妙贞可不是寻常4品能级。”橘猫不疾不徐，缓缓道：“你别生气，许七安的金刚神功非等闲武者能比，我甚至怀疑4品武者的肉身也未必比他强。”骆玉衡冷笑道：“你怀疑？”橘猫点头：“因为李妙贞全力一剑，未能伤他分毫。”骆玉衡一愣，只觉得荒唐至极，求证般的反问：“李妙贞全力一剑，难伤他分毫？”橘猫点头。骆玉衡愕然不已。好气楼，魏渊听完南宫倩柔的汇报，赞许的点头：“你应对的不错，参与天人之争，有害无益。本就是道门的纠纷，外人强行插手，是自讨没趣。”杨艳嗯了一声，道：“仁宗剑法无匹，天宗道法诡异，单对单的话，倩柔不惧任何人，但以1敌2，必败无疑。”南宫倩柔淡淡道：“京城里没有一位4品能同时应对2人。杨千奂的传送阵法或许能立于不败之地，
可一旦交手，他走不过10招。战斗非术士所长，魏渊说道：“3日后的天人之争，你们几个金罗都去看看，当作长长见识。道门高品的战斗可不多见。”黄昏时，许七安听见了尖细的猫叫声，循着声音，在僻静的角落看见了蹲在树枝上的橘猫。橘猫嘴里衔着一枚瓷瓶，轻轻张嘴，让它落在许七安的掌心。拨开木塞，凑到鼻端闻了闻，一股难以形容的香味扑入鼻腔。骆玉衡说：“只要你全力以赴，是成是败，金丹都是你的。”橘猫道：“有了它，加上3日后的战斗，我的不败金身必定更上一层，还能阻止2号和4号两败俱伤，一箭双雕。”许七安脸上喜色浮动，喟叹道：“国师真是有钱人啊！阿姨，我不想奋斗了。”橘猫站在枝头，俯瞰着许七安，道：“知己知彼，百战百胜。楚元稹和李妙真都是高手，我觉得你需要了解一些情报。”我也是这么想的，我还想晚些时候向李妙真刺探情报呢。许七安道：“道长请说。仁宗的剑法你有所了解，楚元稹自创的养剑意你也掌握，对于他我没什么好说的。主要是李妙真，你对天宗的道法一无所知，格物致知。”许七安说：“格物致知，呵，形容得很贴切。”橘猫咳嗽一声，继续说道：“李妙真同样擅长飞剑，这是道门7品石器所带来的神意。道门5品金丹可破一切虚妄，不为世间浑浊。你的佛门狮子吼对李妙真无效。”许七安点头。此外，还有雷法和5行法术，这些法术需要配合天时地利，决战地点在渭水，你小心水行法术便成。橘猫说完，露出郑重神色。天宗的核心法术是天人合一，它具现化的能力就是赋予世间万物灵性，与它们产生联系，让它们听命于自己。简而言之，你的刀可能不是你的刀，你的腰带可能会拼尽一切的勒死你脚边的石头，会突然跳起来打你膝盖，甚至你的手会突然抬起巴掌扇你一下。卧槽，天宗法术这妖牛逼吗？这就是所谓的世上无所谓忠诚，只因为没有遇见我。在我眼里，所有东西都是二五仔。许七安吃了一惊，对天宗花里胡哨的手段充满了羡慕。告别金莲道长，他当即返回房间，吞服清丹，炼化药力。3日之期转瞬而过，天蒙蒙亮，楚元稹醒来，有条不紊地穿戴整齐，背上佩剑，顺便帮当年的同窗好友把被子盖好。昨日2人饮酒到深，好友话里话外都在暗示他放水。楚元稹其实知道，天人之争对朝堂很多人来说是铲除仁宗的大好机会。很多人认为，只要没了仁宗，陛下就会勤于政务，不再追求虚无缥缈的长生。你不懂，10年前我就看明白了，即使没有仁宗，也会有其他道士，会有其他国师。就算这一切都没有，元景帝依旧会修道。他渴望长生，谁都无法阻止。楚元稹摇摇头，离开房间。出了府，他看见清明的夜色里，街边站着高大魁梧的恒远。是许大人把我送进来的，贫僧与你一同前往。恒远双手合十。楚元稹沉默颔首，与恒远并肩而行。走了一阵，他侧头看着中年和尚，道：“你想说什么？”恒远目光转向楚元稹背上的剑，低声道：“贫僧想请求你，别让此剑出鞘。”楚元稹没答应，这既是对天宗的不尊重，也是对李妙真的不尊重。他说。恒远一脸难过。皇宫，一列禁军护送着2辆奢华的马车离开宫城，穿过皇城，驶向城外。林安掀开车窗帘子，接到行人稀疏，卖早点的摊子热气腾腾，一股股香味钻进林安的鼻子，他不由升起尝一尝平民早膳的冲动。前面的马车里坐着怀庆，他此次出宫是蹭了怀庆的光。整个皇宫只有太子和怀庆能自由出入京城，不受阻碍，其他皇子皇女都没这样的资格。林安爱看热闹，不想错过天人之争，本来打算让狗奴才偷偷带他出城，他伪装成平平无奇的小媳妇，跟在他身边去渭水看热闹。谁知狗奴才把他当成了皮球，一脚踢给怀庆。好在怀庆还是比较仗义的，愿意带他出城。哼，回头看我怎么整只狗奴才。林安愤愤地想，他也不知道干嘛去了。怀王府，府中侍卫倾巢出动，簇拥着金丝楠木制造的豪华马车驶离皇城。徐府，许新年早早醒来，牵着马匹哒哒哒地沿着街道而行，在拐角处看见一辆停靠在路边的豪华马车，10几名府卫守在两侧。车窗帘子掀开，露出王小姐娇美的脸，笑盈盈道：“许大人，上车喝茶。”殿试已过，许新年现在是翰林院庶吉士，不再是一介白衣。今年的义甲特别没牌面，风头全被天人之争给抢了，连京城百姓的关注点也转移到道门的纷争中。百姓们听说天人之争一甲子一次，很多人一辈子只能遇上一次，转念一想，科举3年一次，
孰轻孰重一目了然。王小姐趁机邀请许新年共同观看天人之争，许新年这次没有拒绝。王小姐高兴坏了。待许新年上车后，她忙吩咐丫鬟倒水，笑着说道：“我听爹说，天人两宗的弟子都是了不得的大高手。”他想了想，找了个对比，不比打更人衙门的金罗差。我还听说天宗圣女貌美如花，是位倾国倾城的大美人。许新年平静的点头，他过于冷淡的态度让王小姐有些泄气，试探道：“辞旧对天人之争不感兴趣？”不声不响，辞旧叫上。许二郎摇头道：“我知天宗圣女是何许人也？她入京后一直住在我府上。”王小姐愕然，瞪大眼睛：“辞旧莫要说笑，天宗圣女怎么会在你府上？你与她是旧相识？天宗是江湖上鼎鼎有名的宗派，以许府的地位，怎么都不可能高攀得上天宗圣女。天宗圣女和大哥是朋友，两人在去年云州暗中结识，天宗圣女随我大哥奋勇杀敌，斩叛军剿山匪，患难与共，结下了深厚的情谊。”许新年边解释边抿了口茶水。这些话是大哥告诉他的，而娘也说过，这位天宗圣女过去1年里在云州组建私军剿匪，娘之所以知道，是天宗圣女亲口告诉她。天宗圣女与许银罗结下深厚情谊。王思慕恍然，暗暗松了口气，脸庞随之洋溢起温婉的笑容，道：“我听府上的客卿说，天宗圣女李妙珍有4品的实力，而楚元稹既与她比斗，实力也不会差。放眼京城，这般年轻就有4品的修为，屈指可数。楚元稹可不年轻了。”许新年颔首道：“天人之争的2位主角的确是人中龙凤。”王思慕顺势道：“不过再有个几年，许银罗定能与这2位比肩。斗法之后，京城都在说许银罗天赋不输镇北王。”许新年昂了昂下颌，一副云淡风轻的语气：“大哥修为还差了些，这些流言蜚语都是捧杀。”他似乎很骄傲。果然，恭维许七安很能讨许辞旧欢心。王思慕心里分析。马车缓缓行驶，在内城的城门口偶遇了在怀庆和临安的队伍。2辆金丝楠木制造的马车停在城门口。“殿下，您看那是不是王家小姐的马车？”掀起窗帘看景色的丫鬟瞧见了王思慕的马车，喜滋滋的扭头告诉临安：“真的是思慕妹妹的马车。”临安凑过去一看，眉开眼笑，吩咐道：“去通知一下，请她过来，我要与她同乘。”丫鬟立刻扯着嗓子喊。另一头，马车里的王思慕听见呼唤，愕然的掀开帘子，看清了对面金丝楠木马车的黄绸盖上绣着“临安”2字，当即笑着回应：“临安殿下。”临安推开丫鬟，素手掀着帘子，笑盈盈道：“思慕妹子也去渭水看天人之争。”王思慕甜甜的嗯一声。临安一下开心起来，桃花眸弯成月牙，招招小手：“来，到本宫这里来。”王思慕正想说话，忽然眉间紧蹙，袖帕掩住口鼻，剧烈咳嗽几声。临安关切道：“怎么了？”王思慕无奈道：“前几日得了风寒，吃过几副药，已经没什么大碍。不过并且虽是余烬，传染给殿下就不好了。”表表一脸惋惜，叮嘱王家小姐好生休息。王思慕笑着应是。这时他看见前方的马车，车窗忽然掀起，一双寒潭般清澈的眸子冷淡地扫了他一眼。刹那间，王思慕感觉自己所有的小心思，所有的念头都被看得一清二楚。他勉强一笑，放下了帘子。待马车行驶出一段路，王思慕如释重负，拍了拍胸脯，望着许新年道：“我最怕和怀庆殿下相处，他太聪明。”许新年笑了笑，心思坦荡，意志坚定，便能淡然地面对一切情况，纵使被看出内心想法也无所谓。这一点是许二郎经历过数次社会性死亡锤炼出城府。生活是最好的老师。2辆金丝楠木马车在内城门口等待许久，终于等来了8位银罗，领着10几名银罗、30多名铜罗，队伍整齐地骑马而来。最后一位金罗几日在衙门值守，无法离开。看到打更人们的出现，表表露出恍然之色。他一直觉得侍卫太少，无法在鱼龙混杂的环境里保证自己和怀庆的安全。秉着对怀庆的信任，表表没有提出这个问题。有这么多金罗银罗陪同，就算对面是千军万马，我和怀庆也是安全的。表表心里顿时无比踏实。怀庆掀开车窗帘子，在打更人中扫了一眼，蹙眉道：“许宁燕呢？”江律中摇头笑骂道：“这小子坐堂3天打鱼2天晒网，大部分时候都寻不到人，谁知道他干嘛去了。”怀庆点点头，放下帘子，队伍启动，穿过外城，在官道行驶半个多时辰后，马车缓缓停下来。“殿下，再往前就只能步行。”侍卫长说道。怀庆和临安各自钻出马车，俱是一身劲装，前者胸脯饱满，前凸后翘，尽显女子丰腴身段；后者用一根云纹缎带勾勒出水蛇腰，行走间扭得风情万种。
明明不曾做出任何勾人举止，却比姐怀庆还要显得妩媚诱惑。在打更人和宫中侍卫的保护下，怀庆和林安离开官道，走入长满杂草的荒地。行了1刻钟，林安的裤管和小棉靴沾满了露水和草沫。好多人啊！林安突然停下脚步，发出感慨。渭水宽20丈，汛期时河面宽度甚至会涨到30丈。此时渭水两岸黑压压的站满了人，有被刀提剑的江湖人士，也有经理出来看热闹的市井百姓，更有京城里无所事事的纨绔子弟，请假出来观赏天人之争的官员以及勋贵等贵族阶层。当然也少不了国子监和云麓书院的学子，以及王思慕这样的豪门千金，这些人都带着10几数十名侍卫，蛮横的清场独占一块地方。清场挑中一块好地方的怀庆挥了挥手，命令侍卫们干活。又有大人物来了，那女子好生漂亮，身边竟然有这么多金罗护卫。被驱赶的江湖人士似乎习惯了，骂骂咧咧地转换阵地，顺带八卦起怀庆的身份。她是我们大凤的长公主，封号怀庆。一位京城人士说道，想起来了，当日斗法时她坐在黄棚里。咱们大凤的公主竟是此等国色天香的美人，可有婚嫁？驸马是谁？皇室的4位公主都没有出嫁，待字闺中。她身边的那位是二殿下林安。我觉得林安公主，本来想点评几句，但想到金罗们耳聪目明，很可能听见这边的议论，当即闭嘴，不敢妄议公主。表表在人群里左顾右盼，蹙眉道，狗奴才呢？怀庆，狗奴才在哪儿？怀庆不理他，走开走开。这时一声大喝传来，表表和怀庆回身看去，数十名披肩执锐的甲士挥舞着刀鞘驱赶人群。甲士们拱卫着一位戴帷帽的女子，帷帽垂下轻纱，内里还有一张面纱，修为再高的武者也无法透过2层防护看见女子的真容。王妃来了，我们去打个招呼吧。表表看向怀庆，怀庆冷淡地转过脸，不屑一顾。金罗们纷纷扭头审视着被抚慰簇拥的王妃，眼里满是好奇。镇北王妃被誉为大凤第一美人，但真容极少有人见到，在场的金罗不是第一次看见她，可每次都是做了层层防护，无缘一睹芳容。连她也来了，上次斗法都没惊动王妃。江律中感慨，斗法玄而又玄，有什么好看的？道门的天人之争甲子一次，酝酿了月余，没人不好奇。张开泰道，此时刚到卯时，再有3刻钟便是天人之争。渭水河畔聚集了成百上千人，对接下来的战斗翘首企盼，百姓的神色是兴高采烈的，就像赶集一般。人群外搭起了凉棚，卖茶水和早食，价格要比内城的摊子还贵。江湖人士的神色是期待且兴奋，天人之争甲子一次，每一次都是大凤江湖的盛事，仅次于13年一次的武林大会。哎，你们看，双刀门的柳云来了，他身边的那位是不是门主程恨生？有人叫道。循声看去，一行穿劲装的江湖人士走来，他们的特点就是背着2把弯刀，皮肤黝黑，眉眼凌厉。其中一位背双刀的小娘特别美貌，皮肤是小麦色，眸子灵动锐利，宛如矫健的雌豹，极具野性。她跟在一个中年男人身后，那中年男人气息内敛，仿佛不如身后的门人锋芒毕露。儒牙剑阁的人也来了，蝴蝶剑兰彩衣好漂亮，名不虚传。阁主蓝环现在是什么修为？我记得去年传闻他突破成为4品武者。我看到万花楼的蓉蓉姑娘了，嘿嘿，果然是个勾人的小妖精。那几个和尚是不是青龙寺的？随着决战的时间临近，越来越多的江湖门派高手抵达，他们与散修不同，是有地盘有名号的大人物。儒牙剑阁的阁主蓝环挑了一个视野开阔的好位置，而后侧头审视着不远处的双刀门门主，抱拳道，都说双刀门门主修为深不可测，今日一见，名不虚传。平平无奇的开场白，皮肤黝黑不苟言笑的双刀门主随之看过来，淡淡道，蓝阁主过誉了，我不如你。他还没到4品。什么？双刀门的门主不如儒牙剑阁的阁主？周遭的江湖人士眼睛一亮，为吃到一个大瓜而振奋，将来与亲朋好友吹嘘时，就可以用这个机密来博眼球。长相甜美气质活泼的蝴蝶剑兰彩衣看向了小麦色皮肤的双门女侠柳云，双方目光一处，蓝彩衣骄傲地挺起胸脯，柳云则眯了眯眼，不屑地撇开视线。蓝环继续说道，门主，天人2宗比斗，你觉得哪一方胜算更大？天人2宗斗了数千年，互有胜负，咱们不去智慧谁高谁低。不过楚元稹和李妙真2人，我觉得楚元稹胜算更高。双刀门门主说道。为何？蓝环笑着反问。楚元稹在6年前便被魏渊誉为京城第一剑客，而那时李妙真尚未成年，单凭这份底蕴就已胜过李妙真。门主说。蓝环却有不同看法，道，你有所不知，那楚元稹是仁宗记名弟子，
走的是武夫体系，修的是人宗剑道，路子出了问题。而李妙真是根正苗红的天宗圣女，竟还有这些内幕，吃瓜群众们听得津津有味。突然，有京城百姓高声问道：“这两人比我们的许银罗如何？”蓝环闻言一笑置之，没有回答。双刀门门主嗤笑一声：“嘿，你们俩匹夫，这算什么意思？”京城百姓不高兴了。蝴蝶剑兰彩衣环顾众人，脆声道：“许银罗虽是天纵之才，资质堪比镇北王，但他只是七品武者。而人宗弟子楚元稹和天宗圣女李妙真，前者在多年前就能与四品的金罗斗得难解难分，虽然落败，可这么多年过去，实力恐怕不输四品。李妙真赶来京城下战书，自然也是四品。京城百姓不懂修行，但简单的品级划分还是懂的。原来他们心目中的大凤英雄许银罗只是七品武者，天人之争里的两位主角确实四品。你放屁！你敢诋毁许银罗，大伙丢石头砸他！小娘皮长的俊俏，嘴巴却恶臭得很。Hitui， 平民百姓非常失望，继而涌起怒火，迁怒到蝴蝶剑兰彩衣身上。哼，狗奴才明明是六品了！表表啐道。他心里有些不开心，在临安的认识里，自家的狗奴才是大英雄，在云州独挡数千叛军，在观星楼前力挫佛门罗汉，这是大人物才能做出的事情。他始终觉得狗奴才是最优秀的，但现在被人拿出来对比，拿出来分析，冷不丁的发现狗奴才的品级才七品，这种巨大的落差感让他很不舒服。在大凤京城，年纪轻轻且有四品修为的不超过五指之数。一位裹着黑袍的江湖客沉声说道：“许银罗必定能成为四品武者，但现在的他还太年轻，与楚元稹和李妙真差距很大。”又有江湖人士补充：“砰！”一块石头砸过来，在无形气罩上粉碎。那名江湖人士勃然大怒，却又不敢发作。这里是京城地界，周遭都是达官显贵和官府高手，他要是敢动手伤害平民，必定招来官府强者的严惩。胡说八道！许银罗一刀破金身，何等威风！怎么可能只有七品？就是那什么楚元稹这么厉害，他怎么不去斗法，不去破小和尚的金身？我看京城年轻高手里，只有许银罗最厉害。你们这些匹夫就是看不得许银罗风光。骂声四起，平民百姓反响激烈，义愤填膺。可骂着骂着，见没有江湖人士为许银罗说话，连官府的人以及打更人都不说话，他们渐渐相信了这个事实，心里涌起巨大的失望。就在这时，呼啸的风声从头顶传来，一道人影踏剑飞行，凝于渭水河上空。此人一袭青衣，面容清俊，年岁不大，但也不小，额头垂下的一缕白发诉说着他的沧桑。楚元稹。下方人群里响起惊喜的叫声。话音方落，又一道呼啸声响起，远处踏着飞剑的女子急速而来，在楚元稹对面停下。天宗圣女穿着朴素的道袍，乌木道簪束发，瓜子脸白皙尖翘，眸如点漆，嘴唇纤薄，正如传闻所言，是个让人眼前一亮的美人儿。见到这一幕，前一刻还恼火的京城百姓突然失声了。御剑飞行，凌空而立，这可是只存在于话本和说书人口中的神仙人物。这么一对比的话，经常骑马出行的许银罗确实牌面不够。今日一战，倾力而为。李妙真凝视着对面的青山剑客。好。楚元稹点头。道手之间的对决是道手们的事，现在的天人之争是他们两人的事。楚元稹知道，骆玉衡如果无法突破一品，天人之争凶多吉少。此战他若避而不战，人宗照样会派其他弟子出战。与其输给李妙真，丢人宗颜面，还不如他来，至少能赢下3招先机，也算还了人宗的受剑之恩。所有人退出10丈！楚元稹大喝。渭水两岸，围观者哗啦啦的退开。天人之争一触即发，无数双眼睛盯着半空中的两人，既紧张又兴奋。突然，悠扬的琴声响起，极具穿透力，回荡在渭水上空，回荡在晨光微熹的田野间。这道琴声如此的不协调，以至于打乱了楚元稹和李妙真的节奏，让两人攀升的气势为之一泄。楚元稹看见李妙真脸色突然僵硬，忍不住回头看去，然后楚状元脸色也跟着僵住。围观群众循着琴声看去，只见远处飘来乌篷船，船头傲立一位挺拔的年轻男子，拄着刀，目光遥望波澜起伏的河面，神色隽永。他来了，在专属 BGM 里缓缓而来。渭水滔滔，晨曦的天空下，挺拔的身影拄着刀踏舟而来，背景是曲调婉转、悦耳动听的琴音。大凤的土著们没有见过自带 BGM 的出场方式，一时间都震惊了。他们努力地眯着眼，想要余光与影交织的黎明中看清那男子的容貌。恰好这时，一道晨光照射在船头的男子身上，映照出阳刚俊朗的脸庞。是许银罗。
终于看清了，距离较近的百姓高呼一声：“他也是来观战的吗？不愧是许银罗，出场方式和这群匹夫不同。”虽然刚才江湖人士的点评让人气愤且失望，但还是有很多百姓没有掉粉。狗奴才终于来了！表表垫着脚尖，昂起下巴，朝远处张望，哼哼唧唧道：“就喜欢出风头，都抢了2位主角的戏了。怀庆，快招呼他过来。”身为公主，肯定不是扯着嗓子喊，所以林安把这个任务甩给怀庆。怀庆皱了皱眉，凝视着船头缓缓而来的许七安，他有些疑惑。许宁燕这个人虽然意气张扬，但仅限于他不得不出手的时候，比如科举舞弊案，比如佛门斗法等等。这场天人之争的主角是楚元稹和李妙贞，没有他什么事儿。按理说，以他的性格，这会儿应该站在自己和林安身边，或者其他女人身边，笑嘻嘻的看热闹。嘿，这小子倒是有新意，踏舟而来，琴音相伴，如此奇特的出场，轻描淡写的就压过楚元稹和李妙贞。江律中笑着摇头，打趣道：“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是来参与天人之争呢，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才是天人之争的主角呢。”王妃垫着脚尖，遥望河面上傲立船头的男子，心里腹诽。许七安这个人，他很不喜欢，风流好色，且饥不择食，只要是个女人，他就喜欢。做事又张扬跋扈，不知中庸内敛。人群中，许新年脸色略有呆滞，连忙咳嗽一声，低声解释：“我大哥，他比较喜欢玩，童心未泯。”在他看来，大哥这番高调出场，实在令人觉得尴尬和丢脸。旁观者就该有旁观者的样子，别看这会儿万众瞩目，现在越高调，待会灰溜溜汇入人群时就有多丢人。就在这时，低沉的吟诵声传遍全场，压过喧嚣的议论声：“横刀踏舟立为何？不为仇，仇不为恩。”咦，许银罗又要念诗了，这是要为天人之争助兴吗？难怪他是踏舟而来。不少人露出恍然之色。人群里最激动的莫过于读书人。对啊，甲子一遇的天人之争，岂能没有诗词助兴？许世奎玲珑心思，许宁燕是来赠诗的，倒还不错。身为读书人的楚元稹微微颔首，念什么破诗，打扰我打架。李妙贞心里抱怨，脸上却露出浅笑，知道同为天地会成员的许宁燕是在为天人之争助兴。许七安扫视围观群众，继续吟诵：“万战自称不提刃，生来双眼灭群雄。万战自称不提刃，生来双眼灭群雄。”闻言，楚元稹心里呵了一声。许宁燕这句诗有拍马屁的嫌疑，但身为读书人的他觉得很爽，很受用。李妙贞却觉得这句诗是写给他的，与他在云州剿匪的经历颇为契合。许世奎的诗一如既往的气势凛然啊！众人想起了斗法中他一步一诗踏入佛境的场景，句句都是难得的佳句，让人热血沸腾。就在大家念头起伏间，许七安突然语调一转，几分义愤，几分傲然，高声道：“忍看小儿成新贵，怒上擂台再出手。”琴声贴合他的心意，骤然高亢，穿金裂石一般，仿佛是战前的鼓声，是鸣金的号角。楚元稹脸色瞬间凝固，睁大眼睛瞪着许七安。李妙贞文化水平稍低，过了几秒才品出味道，满脸错愕，他怀疑自己听错了，或者许七安念错了。他下意识地扫一眼两岸的观众，发现许多人同样露出错愕、迷茫的表情。忍看小儿成新贵，怒上擂台再出手。这句诗的意思是：我眼睁睁看着2个黄毛小儿出尽风头，成为众人眼里的新贵，心中不忿，打算出手教训他们。猖狂！李妙贞心里大气，这家伙不是来助兴的，是来挑衅的。琴音愈发高亢，一点点的攀升到巅峰，在一声刺耳的争响中，许七安语气坚定，仿佛有着无与伦比的自信，缓缓道：“一刀劈开生死路，2手压服天与人。”哗！喧哗声再也压不住，群雄们交头接耳，通过相互议论来验证自己从诗词里领会的意思。许银罗想出手，他想插足天人之争，挑战天人两宗的年轻高手。2手压服天与人，即使是我这样不识字的，也听懂诗里的意思了，再明显不过。刹那间，一众江湖人士只觉一股麻意直冲头皮，被这突如其来的变化刺激得兴奋不已。许银罗要上场打架，这下好了，让那些看不起他的江湖人士瞧瞧，我们大凤的英雄是无敌的。得知许银罗要参与天人之争，平民百姓先是惊喜，而后充满信心地吆喝起来，支持许银罗参与天人之争，打败道门年轻高手，狠狠打那些不好看他的江湖人士的脸。除了这些之外，他们也希望许银罗能证明自己，来打破他们刚才对许银罗的怀疑，坚定他们的信念。这种心情很好理解，搁在许七安熟悉的时代就是饭圈心态。偶像遭遇质疑，不停地被跳出来的专家打脸，粉丝、京城平民们很愤怒，却无力反驳，只能口吐芬芳或丢石子。爹，您不是说许七安在斗法时展现的威能是监正暗中相助吗？蓝采一看向父亲，小声询问。我只是说疑似，但不管是不是监正出手，
仅靠许七安自己是无法在斗法中劈出那2刀的。他只是7品武者，得到金刚不败后，或许有6品修为，与天人之争的2位主角依旧相差巨大。狼环淡淡道：“那他何来的自信要力压天人2宗？是路子走得太平坦，变得目中无人。”蝴蝶见蓝彩衣暗暗猜测，他旋即扫了一眼吆喝的群众，心道：你们现在有多热情，待会就有多失望。狗奴才的扮相真好听，一表人才，不愧是我一手提拔。表表心满意足地看着听着，直到一首诗念完，他猛地意识到不对，狗奴才这是要插足天人之争，与2位主角争锋。表表眼睛略有睁大，然后快速扭头征询身边的怀庆，狗奴才要和他们打架？怀庆眼里有惊讶，又有果然如此的恍然，淡淡反问：不然呢？可是他才6品啊，难道楚元整和李妙真其实没有4品？表表心里一喜，真是这样的话，那狗奴才未必没有胜算。不，殿下，楚元整和李妙真都是货真价实的4品。江律中沉声道。众金罗点头，刚才那节节攀升的气势，让他们窥出了2位天人之争主角的水平。那他表表看不懂了，只能征询专业人士的意见。南宫倩柔冷笑一声，最先开口：许七安绝对不可能是他们对手。杨艳缓缓点头，他或许有其他目的。其他金罗没有说话，但态度与南宫倩柔一致。他们清晰地记得，许七安属于特招人员，加入打更人时修为是炼金巅峰，而铜锣的最低标准是炼气境。这才1年不到，如果许七安能与2位主角一较高下，那说明也能和他们抗衡，这是不可能的事。他将来或许可以，但绝对不是现在。若是真的发生这样的事，他们把脑袋割下来当球踢。打更人队伍里，李玉春和宋霆锋以及朱广孝3人心里涌起不真实的感觉，认为世界是虚幻的，不合理的。去年那个小铜锣什么时候成长到可以和4品争锋的地步？戴着帷帽的王妃侧头看向身边的楚向龙，语气平淡地问道：那个许银罗有几分胜算？帷帽里他的表情远没有语气淡定，灵秀的美眸紧盯着楚向龙。楚向龙嗤笑一声道：毫无胜算，虽然他修成金刚神功，但自身的品级摆在这里，仿佛或许比一般的6品强，甚至比肩5品，可在4品武者眼里根本不值一提。哼，王妃不必怀疑，5品与4品的差距隔着一条跨不过的鸿沟。王妃相信了他的话，微微颔首。而这个时候，乌篷船已经飘近，距离2位主角不到3丈。楚元稹沉声道：许大人，这是我仁宗与天宗的纠葛，没你事儿，莫要胡乱插手，徒惹是非。他在隐晦地警告许七安、李妙真默不作声，悄然传音：混球，给我滚一边去，这不是你该胡闹的地方。我知道金莲道长怂恿你出手搅局，别的不说，就说你现在的实力，真以为你参与我和楚元稹之间的交手，不要以为上次和我斗得不相上下，你就真觉得能与我较量？我压根没用全力。你怎么知道我就用全力了？许七安传音回应，而后不去看李妙真气鼓鼓的表情，朗声道：天人之争是江湖盛事，2位都是同辈中的佼佼者，在下不才，也想参与切磋魔力武道。停顿了一下，气韵丹田，让声音滚滚如惊雷，道：徐某再次挑战仁宗记名弟子楚元稹，天宗圣女李妙真。你俩若是能赢我，可如期举行天人之争；若是赢不了我，不妨回去再修行几年。当然，2位也可以不接受我的挑战，毕竟徐某声名远播，胆怯了也是正常。楚元稹和李妙真睁大了眼睛，心说这小子疯了不成，竟然打算踩着他们上位。楚状元扫一样两岸的群众，传音问道：如何是好？话说到这份上，但凡爱惜名声之人都不可能拒绝，何况他们2人代表的是天人2宗。答应他，然后把他踢出局。李妙真传音回复，哼道：我正愁没机会教训他呢，虽然会让他颜面尽失，可这都是许宁燕自找的。商量完毕，2位主角同时颔首，朗声回应：好，那就领教许银罗的高招。许七安灿然一笑，一踏船头，翩然落于岸边。3股气息默契的攀升，彼此碰撞，化作一阵阵狂风，扫起远处观众的衣角。乌篷船远去3丈、5丈、10丈、20丈，船舱里探出福香漂亮的脸蛋，笑盈盈的挥手再见。楚元稹突然出手，指尖一点河面，气机牵引，只听轰的一声，渭水炸起10几丈高的水柱，水花没有落下，而是化作一道道细微的小箭，劈头盖脑的射向许七安，犹如直面千军万马，万箭攒射。斧一出手，便是神仙手段。群雄们看得目眩神迷，也心惊肉跳，因为换位而处，他们会在这万箭齐发中粉身碎骨。许七安没有躲，双手合十，高举头顶。
嗡！淡金色的圆形气罩豁然膨胀，密集的箭雨在气罩上撞得粉碎，溅起蒙蒙水雾。这是许七安的金刚神功接近小成带来的改变。到了这一步，金刚神功可以催生出护体气罩，不再是肉身硬抗攻击。当然，气罩的防御比本体稍弱，等到小成之后，气罩才与肉身等同。好强大的防御力，不仅是楚元稹和李妙真，围观的江湖高手以及金罗们也被许七安展现出的强大金身惊到。尤其是金色气罩，这是当初净思和尚都不具备的神意。没错，这就是金刚神功，他没骗我。楚向龙忽然激动起来，他认得许七安的姿势，因为他当日修行金刚神功时，在走马灯般闪烁的画面里见过一模一样的姿势。楚向龙练功失败，经脉锯断后，怀疑过许七安用假的神功骗他。不过楚向龙没有证据，本身也没见过金刚神功，无法取得有力的参考。再者，他不相信许七安胆子这么大，连他都敢骗。现在见到熟悉的姿势，他的猜测偏向于金刚神功修行困难，自身没有佛法根基，才遭了神功反噬。楚元稹伸出手往下一按，继而缓缓拔出，汹涌的河面升起一柄3丈长、由水组成的巨剑。巨剑缓慢抬头，剑尖对准许七安。楚元稹轻袍一鼓，剑指用力往前一刺，巨剑呼啸而去，狠狠顶在金色气罩，水声轰隆如闷雷，气罩剧烈晃动。就在这时，李妙真的瞳孔化作半透明的琉璃，充斥着冷漠。叮！许七安腰后的佩刀自动出鞘，斩在气罩上，与巨剑里应外合，瞬间破了金刚神功的护体气罩。巨剑顶着许七安冲出数十丈，许七安翻滚着，摔得狼狈不堪。两人联手破了护体气罩，百姓们傻眼。威风凛凛的许银罗刚一出场，就落得如此狼狈，不由得开始相信江湖人士们说的话。7品的许银罗与2位天人之争的主角有着不小差距，好强的护体金身，竟需2人联手才能破解。双刀女侠柳云眯着眼，诧异道：尽管不知道许银罗的佩刀为何叛变，但他看得出来，李妙真和楚元稹是联手才破了对方的气罩，但还差得远。双刀门主摇头，抗揍不算本事，顶多是支撑的时间久些。许银罗缺乏制胜的手段，表表目光始终追随许七安，见他虽然狼狈，但完好无损，顿时松了口气，在心里暗暗为他鼓劲。半空中，李妙真和楚元稹展开激斗，2人都没有继续尝试打破许七安的金身之躯，因为太困难。破气罩是用了取巧手段，破金身的话，许七安体内可没有一把里应外合的刀。他们的想法是软磨硬泡，交手之余，偶尔输出许七安，一点点打掉他的金身。刚才就是天宗的天人合一心法，厉害，让人防不胜防。楚元稹兴趣十足地问了一嘴，人宗剑法也不错。李妙真淡淡道，还有更不错的。楚元稹低喝一声，抬起手臂，剑指朝天。刹那间，在场江湖人士感觉自己的兵器开始颤动，并越来越剧烈。突然，他们同时脱离了主人的手掌，冲天而起，成群结队地涌向楚元稹。数百件兵器浮空，组成阵势，场面蔚为壮观。失去兵器的江湖人士非但不怒，反而露出了兴奋的神色，激动得像个200斤的孩子。呼，差点就失去你了。柳公子的师傅拼尽全力保住了司天监得来的法器，没有被楚元稹强取豪夺。呼，见状，柳公子也如释重负。楚元稹剑指滑动，操纵着漫漫兵器组成的剑阵在空中游曳，他们突然急转而下，叮叮叮地撞击某位银罗，打得他再次摔倒，狼狈不堪卧槽。真当我是软柿子？信不信我泄露你的阵法破绽？许七安有些生气，这招他遭遇过，2人曾在骆玉衡的院子里战斗，楚元稹使的便是此阵破绽，就是只需用心剑斩击剑法就能打乱节奏。不过李妙真并不会人宗心剑，这招破解之法他用不了。打击了一波许七安，楚元稹操纵飞剑阵法笼罩李妙真，可是剑阵里出现了2五仔，一部分兵器突然调转锋芒，痛击队友。2波兵器在半空中打得难解难分。枪！许七安的佩刀出鞘，他冲天而起，一刀斩向楚元稹，凶悍地插入战斗。这时2波飞剑似乎生出默契，同时撞向，哗啦啦地射向许七安。砰砰声响里，一件件兵器破碎，而许七安身上也随之溅起金漆，金漆剥落，露出正常的皮肤，但又在瞬间覆盖新的一层金漆。打得好！许七安一边狼狈招架，一边催动潜力，让金漆源源不绝覆盖身躯。他需要这样的战斗来磨砺金身，就像打铁一样，每一次的重击都会让他更加纯粹。一刀斩空的许七安不可避免的下坠，变成了活靶子，数百件兵器尽数碎裂，把他打成了金漆斑驳的古旧佛像。李妙真抓住机会，瞳孔再次琉璃化，感情褪去，冷漠填满。许七安手里的黑金长刀再次叛变，脱离主人的手，狠狠一刀斩在胸口。这一刀终于破了金身，斩出一道入骨的伤痕。一人一刀同时坠入河中，扑通，
溅起水花。这一刀够他受的了，但不会危及生命。李妙真开口解释：“也好，让他吃点教训，总好过天宗下令你击杀他。”楚元稹点点头，两人再无顾忌，尽展所能，于半空中激烈交手，时而剑气纵横，时而水龙腾空，斗得难解难分。许银罗败了。围观的百姓有些无法接受这个事实，无法接受许七安落败的如此迅速。巨大的失望席卷而来，他们终于意识到自己崇拜的、吹捧的许银罗真的不是两位天人之争主角的对手。他不应该就这样的啊！他在斗法中劈出的两刀多厉害，为什么刚才不施展？听说斗法时是监正在帮他。他们面面相觑，一时找不到话来反驳。比我想象中的好。江律中称赞道。重金罗汉手在两位四品高手的倾力攻击中支撑这么久，已经非常可贵。许宁燕的肉身防御之强，仅是比他们这些四品差一些。六品与四品之间差距实在太大，他已经很厉害了。怀清望着河面，无声叹息。狗奴才不会有事吧？表表担心地说。好歹是六品武者，那点伤不算什么。怀清安慰道。想了想，他补充了一句：这已经很好了，绝大部分的六品都做不到他这个程度。表表点头，还是有些小小的失落。谁不希望自己的欣赏的男人是万中无一的英雄？对于这样的结局，一些修为高深的顶层江湖人士并不意外，比如蝴蝶剑兰彩衣、双刀女侠柳云等。许七安在斗法中一鸣惊人，他的履历资料自然会被人打听搜集，他真正修为到底如何，很容易分析出来，甚至直接打听到七品武夫如何对抗两名四品。能坚持到现在已经很可贵。他天资很好，再过几年突破四品是必然之事，但现在还不足以与天人两宗的杰出弟子抗衡。万花楼的蓉蓉姑娘心里暗想，瞎逞强。王妃啐了一口，用细若蚊蝇的声音说道。楚相龙一愣，皱了皱眉。您说什么？王妃淡淡道。与你何干？楚相龙识趣的不说话。许新年下意识的往前奔了几步，想去河边打捞大哥，随后理智战胜了情绪，无奈的吐出一口气。以大哥的修为，这点伤势不至于威胁生命。真是的，明明实力不够，偏偏喜欢逞威风，斗法里获取的名声一朝散尽。许新年暗骂大哥愚蠢，目光紧盯河面，只要大哥一出来，就带他返回京城，到司天监取药。黑暗的河底，暗流汹涌，许七安在水中调整身形，盘膝打坐，双手扣于丹田，嫣红的鲜血从胸口刀伤里溢出，在漆黑的水底晕开。此时他感觉血液在沸腾，每一根经脉都产生灼痛感，这种感觉吞服清丹时出现过，而现在那些散在体内的药力混淆着神书河上的残余精血，一股脑的沸腾。伤口快速愈合，眉心一点金气亮起，迅速覆盖全身。金漆发出浓郁的光芒，将黑底照亮。许七安仿佛是一尊由纯粹金光凝固的人形。好强大的力量，我要出去闪瞎他们的狗眼。双脚一蹬，浊水翻涌如墨汁，金光灿灿的许七安如箭矢击射。外界战斗正酣的楚元稹和李妙真同时罢手，两人拉开距离，低头惊疑不定地望着河面。怎么不打了？围观群众看得正入神，对两人的突然停手充满疑惑。而打更人里的金罗、江湖人士里的蓝环等强者似乎感应到了什么，纷纷挪开目光，望向河面。只见河里亮起一道微弱的金光，并迅速扩大，将河水映照得宛如金汤。轰！河面炸起冲天水柱，一道金光破水而出，竟比骄阳还要炽烈，晃得人群睁不开眼。那道身影破浪而出，重重砸在河岸，四射的石子宛如暗器。渭水两岸，所有人的目光落在他身上。金光收敛，许七安舒展腰肢，徐徐道：待我深深揽腰。他又回来了。大概有个几秒的沉寂，欢呼声最先从普通人的百姓中响起。待我深揽腰。许银罗的意思是，他刚才没认真打。你们看，他胸口的伤不见了，果然是没认真。哈哈，我就说嘛，许银罗只要拿出斗法中一半的实力，这俩人怎么可能是他对手？得益于那句待我深深揽腰，成功误导了普通百姓，让他们认为许银罗从始至终都没有认真较量。身上伤口痊愈也成为了他热身的佐证。这种情况在顶尖高手眼里，震撼程度是普通人无法想象的。他胸口那道刀伤怎么也见骨了，如何在半炷香时间内恢复如初？即使是我也做不到。南宫倩柔眯了眯眼，忍不住跨前走了几步，似乎想看清许七安胸口的伤到底怎么回事。血肉重生是三品才有的能力，许宁燕是怎么做到的？江律中瞠目结舌，心里隐隐有一个猜测，是金刚神功自带的神意，一定是金刚神功，竟能让人在低品级时就拥有血肉重生的能力。楚相龙喉结滚动，吞了一口唾沫，眼里的垂涎藏都藏不住。这一刹那，他心里升起赶紧回边关的冲动，他要把石佛献给镇北王，
以镇北王3品巅峰的实力，目光高屋建瓴，纵使不修佛法，也能参悟出一二。若是再加上青铜符，说不定镇北王就能修成金刚神功。到那时，最大贡献的自己也能得镇北王传授金刚神功。王妃听见身边臭男人咽口水的声音，心里一凛，藏在帷帽下的眼神偷偷看了眼楚相龙。他竟对一个男人咽口水，心里埋汰他片刻。王妃的注意力重新回到许七安身上，心里嘀咕：这家伙还挺厉害的，就说嘛，在斗法中那么瞩目的男人，怎么可能轻易落败？爹，他是怎么回事？蝴蝶见蓝彩衣愣愣地扭头望着身侧的父亲，蓝环无声摇头。呼，许新年如释重负，目光不离许七安，开口道：我大哥做事向来是有把握的，他既然能敢参与天人之争，必定有所依仗。君子当谋而后动，这是我一直教他的道理。王思慕嫣然道：辞旧和许云罗一文一武，羡煞不知道多少人呢。他看得出许新年话里有吹嘘的成分，但这有什么关系呢？他长得那么好看，又有才华，性格也不讨人厌。王思慕越来越中意许二郎。你的金刚神功突飞猛进，怎么回事？李妙真睁大眸子审视着许七安道：你刚才隐藏实力了？不是，问题的根本不是有没有隐藏实力，而是他怎么可能把金刚神功修到这般境界？这不合理，这不合理！楚元稹内心咆哮，他表面依旧平静，内心却遭遇巨大冲击，掀起惊涛骇浪。楚元稹曾经与静思和尚打过照面，对金刚神功有些许了解，与现在的许七安相比，当日的静思简直是初出茅庐的小和尚。可是明明前者才是自幼修行金刚神功，而后者是在斗法时得到这门神功。满打满算1个月的时间，见多识广的状元郎，此时此刻有种身处梦幻的不真实感。妙真，不管他有没有隐藏实力，你永远不要忘记一点。楚元稹望着天宗圣女，一字一句道：他修行金刚神功最多1个月。李妙真此时也反应过来，瞳孔略有收缩，僵硬着脖子，一寸寸的扭动，看向了许七安。天宗圣女是骄傲的，从来都只有别人震惊她的天赋，可今天她真的被许七安惊到了。多谢2位替我打通奇经八脉，祝我金刚神功小成。许七安拱手。哦，原来刚才许大人故意挨打，为了锤炼金刚神功。听到这句话，围观群众恍然大悟，合理的解释了他方才挨打的原因，并不是天人两宗的杰出弟子有多强，而是许云罗需要他们的攻击。李妙真和楚元稹对视一眼，再没有看见许七安踏舟而来时的轻视，两人感觉到了压力。不管怎么样，先解决掉他，我们联手尝试破了他的金刚神功，否则到我们气力衰竭，再想磨掉他的金身就难了。届时真有可能阴沟里翻船。李妙真传音提议。我也是这么想的。楚元稹脸色凝重的颔首，两人瞬间变换位置，改成并肩而立，面向许七安。哇，他们又要联手对付许云罗。看吧看吧，如果不是许云罗太强大，他们怎么会这样呢？围观群众见状，越来越笃定许云罗战力远胜天人之争的2位主角。原本确信7品或6品境的许七安不可能战胜天人2宗杰出弟子的江湖人士，此时也露出了惊疑和不确定的神色。多谢2位助我踏入小成境界，现在我要反击了。许七安咧嘴。反击？李妙真撇嘴白眼道：我们只是打算联手揍你这块茅坑里的石头，你能对我们产生什么威胁？楚元稹轻笑道：你的天地一刀斩或许有所长进，但一刀过后你也废了，而你的全力一刀不可能击败4品。两人说话间，许七安沉默地取出一本书，叼在嘴里，呵呵道：是时候让你们见识一下儒家嘴炮的强大与可怕。砰！地面塌陷，许七安像是出膛的炮弹，跃上高空，直扑李妙真。过程中，他右手握拳，狠狠朝后拉开。李妙真深知五夫肉搏的强大，并不与他正面抗衡，驾驭飞剑拔高，避开许七安的拳头，扑击落空。不会飞行的许七安不可避免地往下坠落。楚元稹果然出手，以指为剑，施展人宗的气剑术。霎时间，一道道无匹的剑意传射。刺啦！许七安撕下一页纸张，以气机引燃，悠然道：我有一双隐形的翅膀。话音落下，一对肉眼看不见却真实存在的翅膀出现。许七安震动双翼，漂亮的一个转折，灵活避开剑气袭击目标，依旧是李妙真。李妙真愕然地看向许七安，化身鱿鱼，避开楚元稹的剑气后，一个侧向滑翔，竟杀到自己面前。他沉着冷静的应对，瞳孔琉璃化，让许七安的衣服纷纷叛变，腰带不顾一切的勒紧，最后崩断了自己。衣领收缩，试图勒死主人，貂帽突然往下一照，盖住了主人的眼睛。貂帽立大功了，李妙真趁机拔高身形。这时他耳边传来许七安的宣布的某项命令：我的速度激增3倍。金身瞬间追上，
不用眼睛看，就这么一头撞向李妙真。砰！李妙真被撞飞出去，喉中腥甜翻涌，手臂骨裂。儒家的言出法随真好用啊！如果不是场合不对，我都想尝试一下貂蝉在哪里了。许七安心想。被撞飞的李妙真单手捏了个简单的手印，眉心处光华一闪，一个袖珍版的李妙真飞去，撞入许七安眉心，消失不见，随后又从他后脑勺钻出。飞翔中的许七安突然僵直，似乎昏了过去，直挺挺的坠落。叮叮叮，楚元稹趁机展出一道道剑气，打铁似的撞在许七安身上，撞出密集的火星。遗憾的是，根本无法破开金身防御。不过这些不重要，楚元稹展出的剑气里夹杂着新剑术，每一击都带着元神攻击。这是刚才从李妙真身上得到的启发。他们发现许七安的弱点了，元神不够强大。正常的武者不会如此不济，因为他们的元神强度是实打实锤炼出来的。但许七安就好比偏科严重的学生，英语稀烂，正常学生知道 19 是19，到他这里是19。其实以同境界来说，他的基础足够扎实，但从整体实力而言，肉身比元神强大太多太多，偏科严重。一次性解决掉他。李妙真感受着双臂的疼痛，有些动怒，手腕一翻，便戏法似的摸出9支令旗，抖手掷出。多多，9支令旗布置出9宫阵法，将许七安笼罩在内。接着他伸手在后腰一只漆黑香囊拍了一下，一缕缕黑烟冒出，汇入9宫阵。霎时间鬼哭神嚎，黑烟漫天乱窜，时而幻化出人脸，或咆哮，或痛哭。见到这一幕的京城百姓吓得脸色发白。这么多鬼，妈哎，这些鬼会不会害人？这个女人好恶毒，竟用如此阴毒的手段对付许银罗。王妃吓得连连后退，她最怕鬼了。晚上一个人睡觉，经常幻想床幔边会站着披头散发、满脸是血的女鬼，就算有丫鬟同事陪伴，她也一样害怕。表表也吓得躲到怀庆身后，胸脯可以搁在桌上的长公主蹙眉道：“你是大凤凰女，紫气半身，等闲的鬼怪近不了身。是鬼怕你，你怕什么？”表表跳脚，就怕狗奴才会不会被鬼吃了。蓝采衣目睹了百姓的惊恐以及对许银罗的担忧，他觉得很有意思。4品高手他们不怕，偏偏对弱小的鬼怪如此恐惧。鬼怪出现后，就算是对许银罗充满信心的平民百姓也动摇了，认为许银罗威仪。蓝环看着女儿提点道：“他们怕的不是鬼，他们的恐惧来源于内心。武夫以力犯境，目空一切，首先要克服的就是内心的恐惧。克服内心的恐惧。”蓝采一点点头，而后看向百鬼阵道：“许银罗似乎陷入鬼阵无法脱身，这意味着他无法克服内心恐惧。不，他这是被天宗的阵法困住了。不愧是天宗圣女，已经抓住对方的弱点。”蓝环道：“我去年对付地宗的妖道，也见过类似的阵法，非常难缠。针对武夫的元神攻击，若是无法破阵，再顽固的元神也会被慢慢磨灭。”沉默寡言的杨艳罕见的说了一大段的话，可见他对这场战斗非常重视，看得极为专注。都说道门擅长养鬼练鬼，果不其然。一位勋贵高声道：“嘿，许银罗纵使有金刚不败之体，也扛不住百鬼对元神的侵蚀。”又一位被视为簇拥的贵族开口，语气颇有些幸灾乐祸：“犹记得科举舞弊案时，姓许的一人一刀在午门挡住文武百官，作诗羞辱他们。此事过后，不少言官上书弹劾，但都被陛下打回来了。”突然鬼魂凄厉的尖叫起来，仿佛遇到了天敌。众人视线里，一道道金光穿透阴霾般的黑烟，将他们痴痴消融。浓郁的黑烟瞬间淡了下去，无数怨魂消亡在金光中。许七安的身影出现在观众眼里，他傲然而立，头顶浮着一颗灿灿金丹。道门金丹号称万法不侵，不为世间浑浊。啪！许七安打了一个响指，金丹炸开，骤然爆发的力量消融了剩余的黑烟，8杆令旗或拔起或折断，阵法告破。就在这时，楚元整鬼魅般的出现在许七安面前，手里握着一柄由细碎石子凝聚而成的剑，悍然斩中许七安的额头。砰！石剑崩碎，楚元稹却露出了笑容。这一剑他用的是心剑，刀斩肉身，心斩灵魂。可是楚元稹听见了纸张燃烧的声音，愕然低头，发现许七安手里捏着一张即将燃尽的纸张。这张纸里记录了什么？念头刚起，楚元稹就知道答案了，因为他的元神遭遇撕裂般的剧痛。反弹？不只是反弹。许七安嘴里默念的是：“我能反弹攻击，我的元神强大了10倍。”遭遇元神撕裂的只有楚元稹而已，许七安的元神强大了10倍，一点问题都没有。抓住这个机会，许七安一个头锤撞在楚元稹额头，撞得他鲜血长流，撞得他元神险些飘出体外。靠着最后的清醒，
楚元稹探出手，终于握住了背后的长剑。不好，4号打架打上头了。许七安脸色一变，贴在他耳边低声说了一句。楚元稹身躯骤然僵硬，而后缓缓松开握剑的手，你输了。许七安丢下一句话，震动隐形的翅膀，杀向李妙真。他没时间了，儒家的言出法虽有多强大，规则恢复后的反噬就有多可怕。他的元神强大了10倍，事后的反噬会让他痛不欲生。言出法随的反噬是效果而论，比如许七安只要了一对隐形的翅膀，法术结束后的反噬顶多就是肩膀疼痛几天。但他如果说我的实力强大10倍，那么很可能事后变成一个废人，得在床上躺10天半个月。许七安得赶在反噬出现前制服李妙真，否则一切辛苦都将白费。言出法随的效果强劲，反噬也可怕，利弊都很明显。李妙真二话不说，御剑而去。身为天宗圣女，她对儒家的法术不说了如指掌，这些常识还是知道的。她故意贴着河面飞行，瞳孔琉璃化，整条河都受到驱使，听她支配。一道倒水柱炸起，阻挠许七安，攻击许七安。尽管无法对金身护体的他造成伤害，但达到了拖延时间的目的。刺了，又一张纸撕了下来。许七安正打算燃烧纸张，他突然叛变，把自己分裂成无数细小的碎纸片，随风飘落河水。吃！火焰从他掌心升起，他紧攥的手心里还藏着一张纸页，先前那张不过是掩人耳目罢了。早防备李妙真这一招。纸张燃尽，许七安沉声道：放下屠刀，回头是岸。飞行中的李妙真不受控制的折转，竟朝许七安飞来，主动撞入他怀里。砰！两人撞在一起，翻滚着跌入河中。整条渭水沸腾了，巨浪掀起数10丈高，一层层的冲刷两岸。没人能看见河底发生的战斗，但明白它足够激烈。整个过程维持了1刻钟，原本清澈的渭水变成了一条浑浊的黄河。河面缓缓恢复平静，围观的众人心情瞬间绷紧，眼睛一眨不眨地看着河面。是许银罗赢了吧？肯定是他赢了，他是那么的强大。平民百姓屏住呼吸，沿着河面搜索人影。打更人的金罗们目光死死地盯着河面。双刀门门主、卢崖剑阁阁主、万花楼美妇人等诸多江湖高手无声地郑重地盯着河面。他们知道自己很可能将见证一段传奇的诞生，以低频武者战胜高品道门的传奇。在场围观者，从平民百姓到江湖人士，再到达官显贵以及他们的侍卫，密密麻麻近1000人，却在此时默契地保持了沉默，安静的能听到呼吸声。这是一场精彩至极的战斗，跌宕起伏却又酣畅淋漓。表表捂住胸口，听见了自己肋骨般的心跳，一声又一声。怀庆拢在袖中的手悄然握紧。王妃脚尖点压点，帷帽下灵秀的眸子转动，在河面不停地搜索，不停地搜索。这一战如果胜出，大哥斗法结束后，渐渐冷却的声势将再一次点燃，他将重返巅峰，成为京城各阶层的焦点。许新年深吸一口气，平复着激动的情绪。万众瞩目里，趋于平静的河面先探出一只手背，然后才是脑袋，一只戴着貂帽的脑袋，似乎是怕貂帽掉下来，不得不用手按住。人影渐渐上岸，怀里搂着穿道袍的妙龄女子昏迷不醒。他竟然真的赢了。南宫倩柔神色复杂，忽然觉得脸庞火辣辣的，被人打脸了一般。虽然依仗了儒家法术才取得胜利，但他能打败2名4品高手，也意味着他能打败我们。众金罗心情复杂，只觉得自己辛苦修行半辈子，可能还打不过一个半年前还是练精进的小子。打击过于沉重，让金罗们一时间不想说话。赢了，赢了！表表小小的欢呼起来。如果不是考虑到公主的形象和威仪，她肯定一蹦3尺高，小兔子似的蹦蹦跳跳。内妹的小玉姐开心坏了。与佛门斗法时，有赖坚正撑腰，她赢下佛门不奇怪。可这一次，她是以纯粹的6品武者修为，打败2名4品。怀庆不会像林安这样不顾形象的欢呼，但他的震撼却一点都不少。不是说差距很大吗？这小子为什么赢了？王妃藏在帷帽里的眼睛兴师问罪般盯着楚相龙。楚相龙瞪大眼睛，嘴巴微微张开，本想解释几句，可回忆起刚才战斗场景，觉得自己的任何反驳都惨白无力。王妃精致如刻的嘴角微挑，在心里哼了一声。喝彩声此起彼伏，平民百姓们毫不吝啬自己的欢呼和赞赏，给那个缓步登岸的年轻男人。一位勋贵神色复杂，感慨道：京城有多少年没出现这样一位深受百姓爱戴的年轻人了。百姓欢呼鼓舞，热情四溢的样子，让他们想起了当年山海关战役，大军凯旋，京城百姓夹道欢迎。当年身为正龙时的魏渊才能做到这一步。另一位勋贵沉声道：有没有发现，自打斗法之后，他的声望越来越高了？毕竟佛门斗法是可遇不可求的机会，任何人在斗法中胜出都会声望大涨。只能说运气太好。大哥居然赢了，
他用的是我儒家的法术。许新年收获了双份的骄傲，侧头看一眼震惊之色残留脸庞的王家嫡女，带着炫耀且夸赞的语气道：我大哥总能做到常人无法做到的壮举，而我也会奋勇直追的。许二郎心里补充。王思慕笑着点头，他喜欢许二郎身上这股傲气，正是因为这股傲气，他才没有在堂兄的光辉之下黯然失色，自怨自艾。河畔，许七安搂着李妙珍，缓缓扫过群情激昂的民众，扫过瞠目结舌的江湖人士，扫过一张张表情各不相同的脸。他轻轻颔首，而后震动隐形的翅膀，抱着李妙珍飞天而去。楚元稹目送他的背影消失，脑海里兀自回荡着一句诗：今日把弑君，谁有不平事。这是许七安在他耳边说的后半阙诗。有那么一刹那，楚元稹如遭雷击，浑身莫名的战栗，于是松开了握剑的手，不再纠结天人之争的胜负。今日把弑君，谁有不平事。他喃喃自语：我养剑数年，剑出之日，必定锋芒毕露，神挡杀神，佛挡杀佛。我原想在天人之争里出鞘，击败李妙珍，害人宗受剑之恩，但我错了，错得离谱。李妙珍行侠仗义，品性端正，不该死在我的剑下。我为一己之私，杀一位良善之人，将来必成心魔，耿耿于怀一生。许宁燕是在救我呀！他当日刻意不说下半阙，便是料定会有今日。今日把弑君，谁有不平事？这才是我养剑意的初衷啊！楚元稹深吸一口气，内心感慨万千。他朝着许七安远去的背影深深作揖。你们看，楚元稹书的心服口服，都对许银罗行大礼了。许银罗真是天纵奇才啊！民众们很开心看见许银罗折服对手，赶紧溜，不溜的话，大家就会看见我被儒家法术反噬的模样，形象荡然无存。许七安拼命震动隐形的翅膀，朝京城返回。他在心里回顾这次参与天人之争的利弊。金刚神功如愿以偿地达到小成境，4品之前不会再有精进。好处是我的防御堪比4品武夫，甚至更强。当然真实战力差得太远。大儒们送我的魔法书用了5页，其中记录道门金丹1页，记录佛门戒律1页，记录儒家言出法随2页。还有1页被李妙珍毁了，损失有点惨重啊！我得想办法去一趟云麓书院，再白嫖一些。就是不知道这样的道具，大儒们存货有多少。金莲道长还欠我一件宝贝，等以后问他要。这次强行干预天人之争，仁宗那边倒还好，毕竟骆玉衡是既得利者。天宗的话，想到这里，许七安看向李妙珍，拍了拍她脸蛋，低声笑道：真漂亮，给我当小妾吧。哈哈。话音方落，他肩膀抖啊抖，发现抖不出气流来了，隐形的翅膀消失了。紧接着大脑撕裂般的腾涌来，眼前一黑，直坠而下。意识的最后，他抱紧李妙珍，搂在怀里，确保这位天宗圣女不被摔死。灵宝观，骆玉衡今日无心修道，时而摆弄茶具，时而翻看道经，时而站在庭院里望着墙外的蔚蓝天空发愣。远景帝识趣的没来寻他修道吐纳。观内的弟子噤若寒蝉，小声走路，小声说话。灵宝观笼罩在一种压抑且紧张的气氛里。直到一位被剑的青衫男子漠然地踏入灵宝观，穿过一座座大殿花园，走向道观深处。楚元稹回来了，天人之争结束了，楚兄，输还是赢？楚兄，你有打败李妙珍吗？压抑的气氛被打破，仁宗道士闻讯而来，围着楚元稹问话。楚元稹摇摇头，沉声道：我输了。七嘴八舌的声音戛然而止，仁宗的道士们面面相觑，如丧考妣。楚元稹不理会悲观的道士们，径直朝骆玉衡小院行去。方甫进入院子，便看见一道清丽如仙子的身影站在池边。国师。楚元稹作揖行礼。骆玉衡轻轻颔首：我已知晓结局，你不出剑，自有你的理由，我不会怪你。仁宗借王朝气运修行，却不想气数如此短暂，此乃天定，谁都不能更改。我只说输了，但没说李妙珍赢了啊！我现在还要不要把事情说清楚？告诉他，赢的人是许七安，似乎会被国师一巴掌拍死。楚元稹心里踌躇。骆玉衡看了过来，见他神色古怪，安慰道：无需自责，我说过，此事不怪你。楚元稹清了清嗓子道：国师，我是没赢，但李妙珍也没赢。不知为何，许七安半途杀出，强行干预了天人之争，并打败了我与李妙珍。天人之争其实还没开始。骆玉衡一愣，美眸里迸射出亮光，他望着楚元稹，抿了抿唇瓣道：许七安干预天人之争，赢了你和李妙珍。楚元稹点头，苦笑一声，我不知道他为何突然出手。其实他心里有些许猜测，是金莲道长暗中怂恿，理由是避免天地会成员生死相向，但这个猜测他不能告诉骆玉衡。仔细说说，他是怎么打败你的？骆玉衡看了他一眼，随后将目光投向姹紫嫣红的花圃。楚元稹感觉国师一下子明媚起来，就像院子里争奇斗艳的花，不复方才的沉重。其实他打败我和李妙珍，
借助了外力，他身上有一本儒家的册子，记录着许多法术。不过刀剑和法器也是外物，输了便是输了。楚元稹豁答道。骆玉衡沉吟道：单凭儒家法术，不足以胜过你和李妙真。他语气很笃定。听到这个问题，楚元稹脸色忽然古怪，看着骆玉衡倾国倾城的容颜，低声道：此事我正要请教国师。停顿一下，他用一种无法理解、难以置信的语气说道：许七安把金刚神功推到小成境界，我不拔剑根本破不开他的防御。但是国师，他修行金刚神功月余，如何能做到这般程度？这种情况绝不是一句天纵之才能形容的。楚元稹左思右想，认为渡恶罗汉声称许七安是佛子，或许还有另一层意义，比如佛门高僧的转世之身。骆玉衡笑了笑道：前些日子有一只猫来找本座，求一枚清丹，说可以帮我拖延天人之争。有一只猫？猫妖？不对，妖族进不了皇城，更进不了灵宝关，能以猫的身躯进灵宝关，并与国师聊及天人之争，对方要么是国师故友，要么是道门中人。楚元稹很聪明，擅长分析，立刻锁定了一个可疑人物——金莲道长。再以此展开联想，许七安强行干预天人之争的原因很好解释，是受了金莲道长的怂恿清丹的药效。楚元稹是知道的，不禁想起战斗时许七安得意洋洋地说，正是自己和李妙真替他锤炼了身躯。一切豁然开朗，金莲道长与国师达成某种交易，前者帮忙拖延天人之争，后者支付相应的代价。而这个代价肯定不只是清丹，清丹给了许七安，金莲道长另有所图。所以许七安今身突飞猛进的原因是服用的清丹。听说许七安赢了我和李妙真，国师的惊讶不是装的，说明他对这桩交易信心不足。楚元稹作揖道：李妙真打破金身之前，不会再挑起天人之争，国师可以放心了。骆玉衡颔首。楚元稹不再久留，告辞离开。他走后不久，一只橘猫跃上墙头，琥珀色的瞳孔悠悠地望着骆玉衡。我没想到他真能做到这一步。骆玉衡轻叹道：这说明我的猜测是真的，他身体里藏着秘密。橘猫沉声道：当日从大墓里逃出来，他与我说能战胜古尸是监正在他体内留了后手。哼，他以为我是普通的地宗道士，我便假装信了他的鬼话。那天偶然间见他精身精进神速，愈发加深了我的怀疑，于是顺水推舟的怂恿他出手，想看看他肉身到底强到什么程度。没想到他主动索取清丹，并毫无障碍的吸收药力，把金刚神功推到小成。骆玉衡眼波流转，表情认真的凝视橘猫：你有什么猜测？橘猫沉吟着说道：经过我对他的观察以及监正的布局，我怀疑他体内的秘密与佛门有关。你不觉得监正点名让他参与斗法是很奇怪的事吗？好像是刻意让他进佛境修行金刚神功，不算奇怪，但结合你说的这些林林总总的汇聚，那就很奇怪，也很不简单。骆玉衡望着平静的池面，瞳孔扩大，目光涣散，边沉浸在思考中边说道：佛门也来插一手。橘猫笑呵呵道：监正的棋子，佛门的佛子，以及那古怪气运半身，师妹啊，你现在不做决定，将来人家未必肯跟你双修呢。骆玉衡抬头瞪了橘猫一眼，姿态妩媚。你似乎很开心。他说：当然，许七安身上秘密越多，意味着他越不是常人，将来助我图谋的胜算越大。橘猫悠然道。骆玉衡嘴角一挑，呵一声，他身上那些馈赠都是要支付代价的。师兄，你乐观的太早了。闻言，橘猫脸色僵硬，继而感慨道：他身上全是糊涂账，将来清算的时候，希望能安然度过吧。到时候，身为道侣的师妹，你要相助他。我自然。骆玉衡下意识地说道，然后醒悟过来，怒道：滚出去！皇宫。老太监小跑着冲进皇帝的寝宫，兴奋地嚷嚷道：陛下，陛下，大喜事！盘膝打坐的元景帝立刻睁眼，没有怪罪老太监的失礼，但也没流露喜色，反而叹息道：是楚元稹赢了吧？哼，赢了又如何？不过是替国师迎来3招先机，2品和1品的差距，不是3招能弥补的。不是，老太监兴奋道：陛下，天人之争没有打起来，被许银罗阻止了。元景帝瞳孔略有收缩，被突如其来的消息所震惊，他身体微微前倾，追问道：怎么回事？如实说来。老太监当即把侍卫传来的消息如实汇报，其中包括许七安的出场，许七安的尬诗，许七安当着群众的面与李妙真和楚元稹立约，以及战斗过程等等。老太监谄媚地笑着：如此一来，陛下就不用担心国师的事。哎呦，许银罗真是太厉害了，莫名的让人心安啊！就像之前的斗法，就像金茶之年中出现的桩桩大案，只要许银罗在，总能完美解决。说完，老太监发现元景帝愣愣发呆，不知在想什么。陛下。元景帝瞳孔微动，恢复灵光，
从沉思中摆脱，他似与老太监说话，似喃喃自语：“朕记得，朕北王当年都不如他。”老太监立刻低头，不敢发表意见。另一边，心情复杂的金罗们返回打更人衙门。江律中想了想，道：“不如我们一起去见魏公，将此事告知他。”南宫倩柔冷笑道：“去替许七安邀宠吗？”表情如雕刻般终年不变的杨艳淡淡道：“聊一聊无妨。只有武道相关的事，才能让这个面瘫男人提起兴趣来。对于杨艳来说，如果冰冷的世界里有一个温暖的港湾，绝对不是令男人向往的深渊，而是武道二字。”8位金罗进了好气楼。茶室里，魏渊握着一卷书，手边摆着茶和糕点，于早晨灿烂的阳光里悠闲看书。“你们回来了。”魏渊头不抬，接着说道：“让我猜猜谁赢了？李妙真新晋4品，根基未稳。楚元稹的修行之道是剑走偏锋，两人本该半斤八两，但我听许七安说，楚元稹自创养剑意窍门，3尺清风藏于鞘中数年不出。如果他出剑……”听着魏渊自顾自地说着，好似运筹帷幄的智者分析天人之争的结果。杨艳几次三番想开口喊停，告诉义父：“您别瞎猜了，事情根本不是您想的那样。”但被江律中等一干金罗用眼神或手脚制止。所以我觉得魏渊察觉到下属们的小动作，见杨艳一脸难受，他皱眉问道：“有事？”杨艳立刻点头，沉声道：“义父，许七安赢了天人之争。”说出这句话，杨艳如释重负，不用尴尬地看着义父表演。魏渊少见的愣住，没有表情的愣住，继而愕然道：“你说什么？”今辰卯时，许七安强行干预天人之争，一人约战2位道门杰出弟子，与他们约定，遇天人之争，先打败他金身。南宫倩柔知道杨艳不喜欢长篇大论说话，接替他把战斗过程告诉魏渊。虽然是用了儒家的法术才赢下楚元稹和李妙真，但不可否认，许宁燕的金身已经强大到不输4品武者的肉身。江律中感慨道。其他几名金罗同步感慨。今日之前，他们议论许七安还带着俯视的心理，但今日之后，许七安在他们心里地位从有潜力的晚辈晋升为比他们稍差但迟早会追平的人物。魏渊久久无法平静，而后想起自己刚才的一通分析，解释道：“哦，这是我没有想到的。”几位金罗心里暗笑，但他们受过专业训练，轻易不会笑。魏渊扫过众人，道：“你们先退下吧，本座看书，虚静。”众金罗转身的同时，魏渊提笔刷刷刷写了好几张条子，然后召来丽媛，道：“给几位金罗送去。”嘿嘿，难得看到魏公出糗，心里莫名的觉得舒坦。踩着楼梯，江律中笑哈哈地说：“都怪杨艳，屁事都憋不住，被魏公查教了。”张开泰指责杨艳。南宫倩柔也露出了些许笑容，她也觉得偶尔让义父出糗是件令人身心愉悦的事。哈哈，众金罗同时笑出了声。无聊，杨艳淡淡评价。江律中、杨艳等金罗刚下楼，身后传来丽媛的呼喊：“几位金罗稍等，魏公有条子给你们。”金罗们茫然接过，展开条子一看，个个呆若木鸡，愣在原地。我守夜增加1个月，理由是半夜时常擅自离开衙门。哪里有时常，我就偷溜去教坊司而已，只有1次。江律中目瞪口呆。我罚俸3月，因为折腾死了一个死刑犯。南宫倩柔嘴角抽搐。我罚俸2月，理由是楚元稹当年败给了我，现在拥有不输我的战力。魏公认为我修行懈怠，可我已是4品巅峰，没有机缘，不可能晋升3品。我罚俸1月，你这算什么？我的理由是出门时先迈左脚，魏公觉得我对他不尊敬。然后金罗们同时看向杨艳，他手头空空如也，没有纸条。有趣，杨艳淡淡评价。众金罗，茶室，堪比4品肉身的金刚神功，堪比4品肉身的金刚神功。魏渊指头敲击桌面，喃喃自语：“许七安啊，许七安。”魏渊轻叹一声，起身负手走出茶室，道：“备车，本座要去一趟司天监。”徐府。许七安醒来时已经过了午膳，他睁开眼，而后被汹涌而来的疼痛填满大脑，忍不住发出呻吟：“你醒了哦。”苏苏坐在床边，笑盈盈地看着他。许七安点点头，捂着额头坐起身，呻吟道：“我没睡多久吧，头疼的要裂开了。不过儒家法术的后遗症也还好吗？”闻言，苏苏嗤笑一声：“你知不知道自己又死过一次了？”“我死过一次了吗？为什么我又死过一次这件事，我自己却不知道。”许七安朝女鬼投去茫然的眼神，准确地说，是魂魄离体了。7日内如果不能归身，你就真的死了。苏苏皱了皱鼻子，道：“是我家主人寻回了你的魂魄，以德报怨，多伟大啊！你再看看你，他把你当朋友，你却背后捅他刀子，呸！下贱！”许七安指头用力往苏苏身上一戳，只听噗的一声，这层纸就给捅穿了。
苏苏大惊失色，捂着胸，嘤嘤嘤地跑出门，叫道：“主人，许宁燕把我的胸捅破了，快帮我补补。”几分钟后，许灵英跑进来，到床边，手里拿着啃过一口的鸡腿，递给许七安，说：“大姑，吃鸡腿。”“你哪来的鸡腿？”许七安有些嫌弃，“上面都沾了你的口水。”“我中午流的。”小豆丁蹦了蹦，大声说：“吃过鸡腿你就会好起来，师傅告诉我的。”说着，他竖起小眉头，解释说：“但是我太想吃了，就悄悄啃了一口，你就当不知道，好不好？”见许七安不说话，他又大声说：“好不好？”许七安这才接过，大口啃起来。小豆丁站在床边，眼巴巴地看着，咽着口水。李妙珍带着女仆鬼进来时，看见兄妹俩坐在床边，你一口我一口的啃鸡腿。他愣了愣，冷漠的表情略有好转。他终于换下了道袍，穿着一件浅粉色的对襟长裙，同色的缎带勒住小腰，袖口的云纹繁复华美，胸挺腰细，本该是极美的良家少女打扮，但过于凌厉的气质破坏了她的形象。许七安认为她适合穿轻甲或者是迷彩服、警服之类的制服，如此才能凸显出她的凌厉干练的气质。天宗圣女坐在圆桌边，沉着脸，冷冰冰地说：“我需要理由。”“需要理由吗？需要吗？需要吗？”许七安脑海里闪过星仔的台词，但不敢说出来，怕皮过头被李妙珍打死。金莲道长求我帮忙，支付的报酬是清单，我没理由拒绝。许七安道：“你知道天人之争无法阻止，为什么还要趟浑水？清单比命还重要。”李妙珍怒道：“你不懂，我身上有太多秘密，实力是我的底气。”许七安笑道：“天宗如果让你杀我，你会杀吗？”“我不会。”李妙珍没有矫情的扯什么师命难违，但很严肃的告诉许七安：“如果我始终赢不了你，宗门的长辈会出手的。相信我，他们不会主动杀人，但杀起人来没有任何心理负担。别说是杀你，如果有必要的话，屠城他们也不会皱眉头。当然，他们不屑做这种事。妈哎，感觉天宗比邪教还可怕，邪教至少知道自己在做坏事，或者有做坏事的理由。天宗是真的没得感情啊。”许七安沉吟道：“你将来也会变成这样吗？”李妙珍一愣，她从那双疲惫的眼睛里看到了关切，不带其他成分的关切。沉默地对视了几秒，他颔首：“会的。”许七安苦笑道：“那真是个让人悲伤的事。”之后是长达1刻钟的沉默，两人都没有开口说话。许灵英躺在大锅怀里，专心致志地吮吸鸡腿骨。“宗门那边我会帮你把控的，真到了逼不得已，你及时认输便是。我们天宗的人从不记仇。”“是因为当场就把仇人的狗脑子打出来了吗？”许七安点头。“好。”待李妙珍走后，许七安摸了摸许灵英的脑瓜，柔声道：“帮大哥把丽娜叫过来，我有话问她。”“哦。”许灵英小屁股一挺，从床边蹦下来，握着鸡骨头，扭着小胖身子跑出去。不多时，南疆小黑皮脚步轻快地进来，活泼明媚，眼儿总是弯弯的，未语先笑。“找我什么事？”操着一口地道的南疆口音。“丽娜，你在我家里住了好些天，有没有什么不满意的地方？”许七安笑容和蔼地问。丽娜歪着头想了想，道：“没有，这里的饭菜比南疆好吃多了，素菜也能煮得那么鲜美，街道那么宽，房子那么大，床也很舒服。说实话，丽娜都不想回南疆了。只要这家人不赶她走，她可以住到天荒地老。你满意就好，我们大凤人很好客的。”许七安说道，停顿了几秒，他看着丽娜的脸，说：“有个问题一直想问你，你怎么知道捡银子的是我？你还知道些什么？谁告诉你的？”这个困扰已久的疑惑问出口，下一秒许七安就后悔了，不是因为问题本身有什么不妥，而是他问话的方式不妥。他自爆了。5号丽娜不知道他是3号，许七安告诉他的是自己是天地会的外围成员，但刚才的问题毫无疑问曝光了他的身份。都怪李妙珍，让我产生一种3号的身份已经曝光的错觉，也和我现在头脑混乱、疼痛的状态有关，不够清醒理智。许七安表情略有僵硬的，小心翼翼地看向丽娜。“不行！”丽娜大叫一声，激动地挥舞双臂：“我答应过天谷婆婆的，不能把这件事说出去，不能告诉别人消息是从她这里听来的。”“哦，消息是从天谷婆婆那里得来的。等等。”她还没反应过来，我的狼人悍跳。人才啊！许七安看着丽娜，眼神里充满了敬佩。“这是你的自由，君子从不强人所难。”许七安颔首，一副不打算强迫的姿态，但在丽娜松了口气之后，他淡淡道：“咱们合计一下你在徐府住的这段时间的开销。”他先看了眼丽娜身上漂亮的小裙子，道：“我妹妹给你做了2件衣衫，用的是上好绸缎，御赐的，算10两银子一匹，再加上人工费，2件衣衫合计30两银子，住宿费3钱银子一晚。你在家里住了好些天，算3两吧。然后是吃，丽娜姑娘，
你自己的饭量不需要我赘述吧？这么多天，你总共吃了我40两银子，现在请你支付开销，总共是120两。丽娜呆若木鸡，愣愣地看着他，道：“你真厉害，这么快就能算出银子总数？嘿嘿，以上都是我瞎鸡巴扯淡，忽悠你这种蠢货，难道还要精打细算？反正你也算不出来。不对，我也被他带歪了。”许七安拍了拍床沿，大声道：“领会我的重点。”南疆小黑皮委屈地说：“可我不能失信于人，答应人家的事就一定要遵守的。”很好，那请你支付银子，或者从我家滚出去。”许七安凶巴巴道。我，丽娜眼圈一红，感觉自己这个外乡人被欺负了，孤苦无依，跺脚道：“我走就是了，我去找金莲道长，我就算饿死，死外面，流落街头，我也不会出卖天蛊婆婆的。”等等，许七安喊住他，做最后的努力。天蛊婆婆在南疆对吧？我在京城，两地相隔数万里，你不说我不说，怎么能算失信于人呢？是这样吗？丽娜质疑道。当然，许七安一本正经的点头。就像去教坊司睡女人是嫖，但不给银子就不是嫖，对否？丽娜一愣，想了想，觉得许宁燕说的有理。许七安循循善诱，再说你身在异乡，孤苦无依，为了生存牺牲一点信誉算什么呢？没人会怪你的。丽娜露出了犹豫之色，有所松动。许七安给出最后一击：桂月楼3天伙食，管你吃个够。咕噜，丽娜偷偷咽口水，脆声道：“成交，但你发誓不能告诉别人。”许七安颔首。丽娜转身小跑到房门口，打开门，探出脑袋张望片刻，确定没人偷听，这才放心的回到桌边，说道：“就是上次喽，3号通过地书碎片问他有个朋友经常捡钱是怎么回事。我们古族的天蛊部，上知天文，下知地理，上观星辰，下识山河，无所不知。我便去问了天蛊部的领袖天蛊婆婆，她说那个捡银子的家伙肯定是她本人，而不是朋友。”突然，丽娜话音顿住，她愣愣地看着许七安，一点点睁大眼睛，流露出极度震撼的表情，指着许七安尖叫道：“你是3号？你才反应过来？”许七安在心里拱了拱手，面无表情地说：“是的，我就是3号，但我答应过金莲道长，不能暴露身份。现在好了，咱们失信于人，所以没什么大不了。”丽娜呆呆地看他半晌，终于接受许七安是3号的事实，并觉得大家都失信于人，心里的负罪感顿时减轻许多。天蛊婆婆说，20年前有2个小偷从一个大户人家里偷走了很宝贵的东西，那个大户人家有的已经反应过来，有的至今还无所察觉。天蛊婆婆还问我：“你在哪里？”我说：“你在京城。”听到这个回答，天蛊婆婆难以置信，似乎认为你绝对不应该在京城。你先等等。许七安打断丽娜，靠着高枕，沉默了一盏茶的时间，缓缓道：“你继续。”后来我离开南疆前，天蛊婆婆对我说，那2个小偷的其中一位是她的丈夫。在我们南疆有一个传说，终有一天蛊神会从极渊里苏醒，毁灭世界，让9州天下变成只有蛊的世界。这则传说是天蛊部的先知们一代又一代推演出来的，是绝对会发生的未来。为了改变未来，阿公想出了一个办法，于是离开南疆，然后他再也没有回来。他留在蛊族的本命蛊枯竭，这预示着他的死亡。天蛊婆婆还告诉我，那东西即将出世，她预见我也会卷入其中，因此让我来京城寻求机缘。丽娜说完了，除了七绝蛊的存在没有透露，其他的全部说了出来。七绝蛊是天蛊婆婆托她赠予有缘人，丽娜认为这和许七安无关，所以没必要透露给她。我知道了，丽娜，你先出去，我想一个人静静。许七安嘱咐道，今天这场谈话不能泄露给任何人。丽娜用力点头，脚步轻快地走到房门口，打开门的同时回身道，我先带林英去桂月楼，晚些时候你记得来结账哦。就算是心情如此糟糕的时刻，许七安脑海里依旧浮现了问号。他愕然地看着丽娜，不是午膳刚过不久吧？待会儿我带林英扎马步，肚子不就饿了吗？丽娜挥挥手离开房间。裘豆麻袋，你们俩想一口气吃穷我吗？我能把刚才的承诺撤回吗？许七安张了张嘴，心疼得难以呼吸。丽娜欢快地跑出房间，心里惦记着桂月楼的菜肴，很快就把失信于人的事抛之脑后。至于许七安是3号这个真相，他的想法是3号是谁都无所谓，和他又没关系，做人开心就好，为什么要想那么多呢？换成4号楚元稹，现在肯定处在头脑风暴之中。路过东厢房，听见许家主母在和大女儿小声私语。林月啊，你最近晚上有没有听见奇怪的声音？没有啊，可是娘总觉得到了夜里，窗外就有人在窃窃私语，有时候屋顶还传来瓦片翻动的声音。你说家里是不是又闹鬼了？娘你又胡说，人家晚上会吓得睡不着的。那我今晚去找大哥，让他在房门口陪我。娘不是胡说，你不知道林英每天吃完晚膳
就会一个人到院子里待一会儿，问他在干嘛。他说看到好多鬼，想油炸来吃，但是抓不住他们。听说孩子的眼睛能看到不干净的东西。娘，你是不是来月事了？疑神疑鬼的。家里有爹，有大哥和二哥，什么鬼敢来我们家作祟？再说天宗圣女在家里，您怕什么？有道理。这番话说得有理有据，婶婶信服，随后道：林英还跟我说那个苏苏姑娘是鬼。林英真不礼貌，会冒犯客人的。对，所以我揍了她一顿。丽娜想了想，决定不告诉母女俩真相，省得他们害怕。她在府上转了一圈，找到了藏在花圃里吮吸鸡腿骨的图。你躲在这里干什么？丽娜掐着腰生气地说。又想偷懒。许林英看了她一眼，默默把鸡腿骨丢掉，然后捂着肚子倒在地上。你干嘛？丽娜眨了眨眼。我吃了一根来路不明的鸡腿，我现在中毒了，不能扎马步。许林英大声宣布。胡说，这根鸡腿骨是你午膳时藏起来的。丽娜机智地拆穿他。许林英大吃一惊，没想到自己的谋划被师傅看得明明白白，不愧是师傅，确实比他聪明。于是灵机一动，恍然大悟地说：是大哥吃剩的鸡腿，上面有他的口水，大哥的口水有毒，所以我不能扎马步了。你大哥的口水没有毒？丽娜又拆穿他。你又没吃过大哥的口水，你怎么知道他口水没有毒？许灵英不服气。丽娜一愣，不知道该怎么反驳，于是把许灵英揍了一顿。师傅打徒弟天经地义，这个徒弟有点聪明，现在不打，再过几年自己就驾驭不住了。房间里，许七安强忍着头疼，坐在书桌边，在宣纸上写了4个字：20年前。他本来不想在状态极差的情况下做分析推理，因为这会造成太多错漏，可事关自己身上最大的秘密，许七安一刻都不想等。揉了揉眉心，深吸一口气，写下第2句话：2个小偷。又沉吟数秒，写下第3句话：只剩1个。这一点应该不需要怀疑，天蛊婆婆不可能判断错误，身为天蛊部的现任首领，这位婆婆不会在这种事上出纰漏。当年的那2位小偷已经有1位陨落。最后他在宣纸上写下：股神，世界末日。起身走到圆桌边，倒了杯凉水，慢慢喝着。喝完后，他返回书桌，在20年前后面写了5个字：山海关战役。从云州返回京城的官船上，我苏醒时梦到过山海关战役的景象，见到过年轻时的魏渊，这点很不科学，因为20年前我刚出生，不可能经历山海关战役，也就不可能有相关的记忆片段。许七安目光微闪，在2个小偷后面写下气运2字。天蛊婆婆一口咬定我就是捡银子的人，并认为我和当年2个小偷有关。而我身上最大的秘密是什么？是气运。所以当年2个小偷偷走的是大凤的气运。古墓里神书和尚说过，我身上的气运是被炼化过的。许七安沾了沾墨，在只剩1个后面写下云州术士。之所以带问号，是因为不确定。院长赵守说过，与气运相关的3方势力分别是儒家、术士、王朝。首先排除王朝，我大概率不是皇室中人。其次排除儒家，儒家体系最强的地方是言出法随，而不是使用气运。唯独术士是玩弄气运的专家。我怀疑术士1品和2品就是气运相关的职业。那么是谁窃走了大凤的气运，并将之炼化，藏于自己体内？许七安以前觉得是监正，因为自己被监正安排的明明白白，但现在他产生了怀疑。监正会是小偷吗？堂堂大凤监正，整个王朝没有人比他更会玩气运，他真想要窃取大凤气运，需要和南疆天蛊部的人合谋，那也太看不起这位1品术士了。相比起监正，我更怀疑是云州出现过的术士，那位至少是3品的神秘术士。他和天蛊部的前任领袖合谋，窃取了大凤的气运。正因为2人合谋，所以短暂的瞒过了监正。20年前窃走的气运，而20年前发生的大事，只有山海关战役这一场牵动9州各方势力，投入兵力多达100万的大型战役。我在梦中见到山海关战役，也能做出佐证。我虽然没有参与此战，但很可能这不是我的记忆，而是气运复苏带来的画面。这么说来，当年山海关战役不简单啊！查一查导火索是什么，说不定能发现更多线索。为什么气运会放在我身上呢？我只是个平平无奇的许家大郎，没道理把气运馈赠于我呀。这么重要的东西送给了我，却20年来不声不响，真就白白送给我了。突然，许七安身躯一颤，瞳孔剧烈收缩，他雕塑般的呆立许久，手臂微微发抖的在宣纸上又写下3个字：睡银案。许七安脸色僵住，内心仿佛掀起海啸，带来巨大冲击。这一刻，他的大脑仿佛通电了，无数信息素沸腾，各种各样的闪过，许多以前没有在意的细节在此时翻滚不息，浮出水面。以前我并不觉得睡银案背后有术士参与是值得怀疑的疑点，原来睡银案是冲我来的。
许七安有种头皮发麻的感觉。回顾一下税银案中许家的处境，许平志护营不利，丢失整整15万2白银。袁景帝的旨意是，许平志斩首示众，其三族男丁流放边陲，女眷冲入教方司。也就是说，如果没有他穿越，没有他力挽狂澜破解税银案，许七安的结局是流放边陲，然后取回我体内的气运。以前我一直以为气运随着我的品级提升而复苏，9品减1钱，8品减3钱，7品减5钱。现在想想，根本不是这么一回事。我出狱之后就开始捡银子，而那时我依旧是炼精境。可为什么原主许七安没有捡银子？事实是，藏在我体内的气运在那段时间开始复苏，所以幕后黑手制造了税银案，要将我弄出京城。这里有一个逻辑 bug， 想要将我弄出京城，根本不需要这么麻烦，直接掳走我不就成了？监正坐镇京城，幕后黑手不敢入京，因为任何屏蔽气息的法术对一品术士来说都是无效的。但掳走一个长乐县快手，根本不需要幕后 boss 亲自出手，派几个杀马特黄毛就能把我带走。除非我的无故失踪会带来某些不可控的结局，所以不得不通过税银案合理的让我离京。但我一个平平无奇的快手，失踪了便失踪了，谁会在意？还是那个问题，为什么气运会在我身上？许七安灵光一闪，想到了丽娜的话。天谷婆婆得知我在京城，表现出极大的震惊和不理解。我知道气运为什么在我身上的原因了。2个小偷窃走的气运，又把它偷偷藏在了京城一名刚出生的婴儿身上。按照正常人的思维，东西失窃肯定是被带走了，怎么可能还留在家里？这就造成了灯下黑。2个小偷是靠这招瞒过了一品术士的监正。许七安捏了捏眉心，在宣纸上做总结。气运为何藏在我身上？可能是巧合，可能另有目的，存疑。我气运复苏后，监正注意到了我，于是开始布局，将我视为重要棋子。云州案出现的术士十有八九与幕后黑手有关。写到这里，许七安突然愣住，脑海里闪过一个疑惑：云州案里我已经离开京城，脱离了监正的视线范围，为何神秘术士没有掳走我？这又是一个逻辑漏洞。他按了按发疼的脑袋，打算不继续思考，等元神完全恢复，再仔细斟酌，重新复盘。许七安把注意力转移到古神复苏、世界末日这几个字。天古部的先知推演出古神终将复苏，把世界变成只有古的世界，没道理啊！古神虽然是超越品级的存在，但他又不是无敌的。西方有佛陀，东北有巫神，以及一个下落不明的道尊和一个自称已经逝去的儒圣。后两者不提，单凭佛陀和巫神，打一个古神不在话下吧。但天古部的预言不会是假的，这说明其中还有我不知道的隐秘。古神是远古时代唯一幸存下来的神魔。我突然发现一个滑点，远古时代超越品级的神魔肯定不止古神一尊，可为什么最后幸存下来的只有古神？这可能就是古神会带来世界末日的原因。所以那位天古部的前任首领为了让古神继续沉睡，选择了窃取气运，镇压古神。许七安眼睛倏然睁大，耳边仿佛有霹雳炸开，一个已经被遗忘的细节在脑海里豁然闪现。5号丽娜曾在地书碎片里说过，古族在探索极渊的行动中发现了儒家圣人的雕塑，儒圣雕塑疑似镇压古神，儒家体系与气运相关，天古族的那位首领正是从极渊里的那座雕塑中汲取灵感，因此图谋大奉气运。这原来是这么回事。许七安长长吐出一口浊气，觉得自己推理出了当年的部分真相。天古部落的前任首领是为了镇压古神，神秘术士团伙又是为了什么？不想了，脑壳疼，果然做个智障才是最快乐的。许七安自嘲道。元神疼痛的状态下反而睡不着觉，许七安打算去一趟打更人衙门，查一查山海关战役的导火索，以及前户部侍郎周显平的卷宗。周显平一手主导了税银案，他和来历不明的术士肯定有关联。出了房间，他看见李妙珍手里捧着一个瓷碗，另一只手拿着宣纸。天宗圣女冷哼道：“你戳苏苏作甚？幸好他只是个纸人，他要是个正经的良家，那我就得对他负责。不，我会把你爪子给剁了。剁我爪子？我爪子可没神书和尚那么强，断了就接不上了。”许七安心里吐槽，突然他整个人石化了。神书和尚，我能在云州安全返回，是因为我体内有神书和尚，这让幕后黑手产生忌惮，不敢直接动手，怕招来神书和尚的反噬。对，那幕后黑手在云州时肯定近距离观察过我，发现了我体内神书和尚的存在。监正他早就安排好了，在看穿我身怀气运之后，他就开始谋划布局，所以他对万妖国余孽的图谋视为不见，因为知道神书和尚必将寄生在我体内，这也是他为我选的保镖。通过神书和尚牢牢把气运稳固在我体内，不让幕后黑手取回去。监正太可怕了，许七安打了个寒战。他真正见识到了什么叫智者布局，草蛇灰线。来到前厅，看见厅里坐着一袭黄裙，
是鹅蛋脸大眼睛的小美人楚采薇。圆桌上摆着各有各样的糕点、甜点以及肉食，大概够5-6个壮汉饱餐一顿的量。此时坐在桌边对付他们的是外表看似柔软，实则饭量异于常人的3只雌性：楚采薇、丽娜、许灵英。采薇姑娘，许久不见啊！许七安打招呼，这姑娘都多少张没出现了，自从有了你5师姐，我都想和你分手了。3只雌性同时看过来，眼里藏着动物烙印在基因里的护食本能。我常来徐府啊，只是你白日在衙门坐堂，见不到我。楚采薇鼓着腮帮，嚼着食物，含糊不清的回应。至于黄昏后，她一个未嫁人的姑娘，肯定不能在别人府里待着。丽娜接着说，我和采薇姑娘挺投缘的。许灵英大声说，我也是，我也是。投缘？是智商在同一水平线的投缘，还是吃货属性方面的投缘？许七安心里腹诽，见3只雌性对自己如此警戒，识趣的没有进厅里要吃的。真是的，我午膳只吃了1根鸡腿，还分了许灵英一半。他离开徐府，骑上心爱的小母马，哒哒哒的赶往衙门。小母马愈发的神俊了，天天吃着战马级的金饲料，养精蓄锐，发色亮丽，曲线优秀。抵达打更人衙门，许七安先回一趟一刀堂，吩咐手底下的铜锣们去巡街，不要偷懒。下属铜锣们感慨道，头儿，你坐堂3天打鱼2天晒网，也没见杨金罗怪罪，换成我们这样早就被革职了。许七安板着脸说，废话少说，做事去。铜锣们一点都不怕他插科打诨。一个17岁左右的铜锣畏畏缩缩道，头儿，听说你是教坊司的常客，我想今晚请您去教坊司。其他铜锣笑道，头儿，这小子是想请您带路呢。他还是童子鸡，去年底刚突破炼气境，入职衙门的。听到这里，许七安有些惭愧，他都没怎么关注自己下属的铜锣们。行吧，散职后带你们去，本官请客。你那点俸禄，哪有资格去教坊司消费？跟着头儿我白嫖一辈子。许七安拍拍他肩膀，铜锣们欢呼起来，感觉跟对了人。衙门里没有一位金锣银锣，有他们头儿这牌面。许七安则有些感慨，在这个不崇尚自由恋爱的时代，要么家里早早的定下婚约，要么只能去教坊司或青楼消费。不由想起了上辈子读书时认识的一位兄弟，他的一血也给了类似的女人。据那位兄弟说，当年他还是个热血少年，拎着行李箱去学校报到。那时候正好是中午，饿得饥肠辘辘，出了火车站，迎面过来一位妇女，说，吃快餐吗？那一天，他的人生迈入了全新的阶段。他长大了。丁级档案库没有前户部侍郎周显平的卷宗，许七安在乙级档案库里找到了相关卷宗。按理说，一个贪污倒台的户部侍郎，卷宗级别不应该这么高。乙级档案是只有金罗才有权限查阅，只是许七安的地位实在太特殊，除了甲级档案库需要委员手书，乙级档案库的资料对他完全开放。看完周显平的卷宗，许七安终于明白为什么是乙级档案。根据衙门调查，前户部侍郎周显平20年来贪污白银数额达200万之多，可抄家时搜刮出的银子只有数千两，这么多银子哪里去了？纵使20年里纵情声色，在这个物价低廉的时代，特么也花不掉200万两啊！户部侍郎周显平死于流放途中，8成是被灭口了。许七安看着卷宗，久久说不出话。幕后黑手对朝堂有一定的侵蚀，周侍郎是他的人，这点不用怀疑。除了周侍郎，还有没有别的二五仔？如果有，会是谁？合上卷宗，精神再一次被压榨的他，疲惫地揉了揉额角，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压力。不能再得过且过下去，勾栏听曲把我给听废了。原来一直是监正帮我抵挡了汹涌的暗流，我的真实处境很糟糕。不管对方是谁，他肯定会取回我体内的气运，我不能坐以待毙。我体内的还有一股玉玺里的气运，这是古墓里那个人宗道人的。他会做事神秘术士夺走自己的气运吗？不过不能把希望寄托在一个生死不知的远古人类身上。先定一个小目标吧，2年之内把爵位提升至少1个档次，并掌握更大的权力。大凤虽然国力衰弱，但依旧人才济济，有监正，有魏渊，有老银币的文臣，还有数百万的军队，这是我能依仗的东西。第2个目标，年底前必须晋升4品，实力才是我最大的依仗。有了实力，我才能从棋子变成棋手。呼，许七安吐出一口气，唤来丽媛，道：把山海关战役的所有卷宗都给我取来。丽媛取来厚厚的一叠资料，许七安一目十行，用了半个时辰才看完。卷宗里记载，山海关战役的导火索是南方蛮族与北方蛮族密谋，试图侵蚀大凤的版图。大凤见形势不妙，连忙靠了西方的老大哥，一起联手干翻了南北蛮族。但许七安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因为在山海关战役里有妖族和巫神教的身影，这是一场席卷九州大陆所有势力的混战。对手分别是南北蛮族、北方妖族、
万妖国余孽，巫神教。大凤和西佛 2v5 取得胜利，这相当于九州版的一战啊！如此庞大规模的战争，绝对不是毫无理由的。好像我上辈子的一战是莫名其妙的就打起来了。这不是重点，许七安自我吐槽，我降智了，这种事我直接找爸爸就好了，为什么非要一个人在这里钻牛角尖？苦思许久的许七安一拍脑袋，放弃了思考，离开档案库，前往好奇楼。好奇楼底，许七安仰头看着这座高楼，眼角飞翘，层层叠叠，宛如宝塔。至2楼起，每一层都有可供瞭望的回廊。此时春光正好，在7楼眺望，景色如画。他没有即刻上楼，愣愣出神许久，然后才压了压貂帽，没什么表情的看向守卫，沉声道：“通传去。”待守卫下楼回复后，许七安脚步极快的登楼，沿途偶遇的吏员纷纷躬身行礼，他仅是颔首一声。进入茶室，踏着芦苇杆织成的软席，许七安来到茶几边盘坐，面前早有了一杯热茶，以及脸色平静看书的魏渊。魏公，卑职有事禀报。说。卑职插手天人之争是有原因的，当即把金莲道长的嘱托以及清丹的报酬告诉魏渊。魏渊缓缓点头，面色稍转柔和，道：“猜到了。”许七安立刻摆出洗耳恭听的姿态。卑职如此鲁莽，必定会让朝中忠义之士记恨吧？他是来找魏渊询问山海关战役这桩历史，但那样就显得把上级当作工具人了，不是一个聪明下属该干的事。换一个顺序，这次来好奇楼，许七安是禀报事情来的，询问只是顺带。不至于。魏渊摇头，你虽然拖延了天人之争，但并没有阻止他。那些想看落玉横死的人，顶多是对你感到恼怒。那魏公，你会恼怒我吗？许七安松了口气的样子，接着说道：“得益于清丹的药力，卑职金刚神功已是小成。”魏渊对此并不意外，简单的一声。许七安等了一下，见他没有开口，当即道：“卑职想知道五品化境如何修行。”魏渊放下书卷，端起茶杯浅啜一口，端正坐姿，望着许七安。首先你要明白什么是化境。往左打一拳。许七安不明白他的意图，遵照吩咐，握拳朝左侧击出。魏渊抓起书卷，拍了拍他的肩膀和大臂处，笑着说：“这里有明显的颤抖。”这是必不可少的呀。许七安回答：“你一个古代人，我就不跟你说什么力的作用是相互的这些高端知识了。出拳的时候，不管有没有击中目标，手臂都有力量走过，这会自然而然地带来肩膀和皮肉的颤抖。如果有击中物体，手臂还会承受反作用力。化境不会有颤动，这个境界的武者可以完美掌握自身的力量，不浪费一丝一毫。”魏渊重新拿起书卷，平静说道：“各大体系为何恐惧武夫近身？他们怕的是5品以上的武夫，怕的是化境的武夫，明白了吗？化境的武夫可以把任何体系一波带走，可这不符合力学定理啊！等等，我想起来了，当初杨艳和姜律中为了争夺我这个蓝颜祸水，曾经在衙门的格斗场打过一架。”许七安想起了那场战斗，两位金罗的战斗完全没有后摇，没有反作用力，严重违反了力学定理。他当时还啧啧称奇，暗自猜测是哪个武夫体系第几品带来的神意。现在明白了，是5品化境。你已经到了这个境界，便在于你说说武夫体系的一些知识。魏渊边看书边说道：“5品之前，天赋的作用只占3成，努力占3成，资源占4成。5品之后，天赋占6成，努力占2成，资源占2成。为何？”许七安疑惑。想掌握自身每一分力量，这得靠武者的悟性，外物无法起到作用。在打更人衙门，只有一片行脉论能对你起到触类旁通的作用，但能不能修成化境，还是得看个人。5品之前，只要有功法、有资源，天赋只要不是太差，都可以达到。6品多如牛毛，到5品数量就开始减少。到了3品，大凤朝廷只有一位镇北王。魏渊道：“大凤朝廷只有一位镇北王。”许七安敏锐地捕捉到魏渊话中的意思，问道：“江湖上还有3品？水深王八多，不要小觑了草莽英雄。”魏渊笑道：“不过数量也是凤毛麟角，都比较守规矩。朝廷对他们的态度是安抚，允许他们成为一方豪雄。有机会的话，你可以去建州走一趟，大凤舞道最昌盛的地方。”难怪魏渊一直想让我去江湖，江湖似乎挺有意思啊。许七安收束念头，随口问道：“魏公，卑职进来读史。”话音方落，便被魏渊似笑非笑的嘲讽语气打断：“你还会读史书？”我感觉到了来自学霸的鄙视。许七安强行扯起笑容：“卑职偶尔还是会读书的，毕竟也算半个读书人。想当年他也是9年义务教育杀出来的好汉，只是年纪越大，越对书本不感兴趣。”见魏渊没有反驳，许七安直入正题，好奇道：“卑职发现，除了佛门与万妖国的甲子荡妖，
山海关战役是九州有史以来罕见的大型战争。这场战争因何而起？史书上语焉不详，卑职想着，魏公您是当初的五军统帅，对此想必一清二楚。魏渊沉吟许久，似在回忆，目光透着沧桑。徐到元景13年，南方蛮族在古族的率领下，忽然进攻大凤南方边关，攻城略地，荼毒数百里。朝廷收到唐报后，立刻组织军队南下驱逐蛮族。结果就在同年8月，北方蛮族与妖族联手，组织20万骑兵、妖兵，以狮子搏兔之姿南下进攻大凤。大凤腹背受敌，经过1年的战争，于元景14年放弃了西北方2州万里疆土，专心对抗南方蛮族。同年秋，万妖国占了那2州之地，宣布复国。魏渊起身走到立氏疆域图边，指头在大凤西北方画了一个大圈，道：楚州和荆州一旦分裂出去，北方蛮族、妖族、万妖国将成三角之势，不管是南下打大凤，还是西进打佛国，三方都能达成最紧密的阵势，互相驰援。所以到了元景15年，西域佛国下场了，战局顿时逆转，佛国和大凤联手，3月之内夺回了楚州和荆州。大凤得以喘息，分出更多兵力南下，痛击古族为首的南方蛮族。果然，当年的山海关战役里，确实有万妖国余孽参与。九尾天狐的遗孤，那位妖族公主，她的终极目标是复国。山海关战役的失败，让她意识到佛门过于强大，想要复国必须削弱佛门，所以她开始图谋桑博底下的神书。许七安缓缓点头，只要弄清楚对方的目标，很多事情就变得有迹可循，也能从容做出应对。随后，他又想到一个问题：大乘佛法的出现，肯定会在西方掀起轩然大波，理念之争不可避免。佛门到时候出现分裂的话，那位九尾天狐会作何感想？他辛辛苦苦数百年没能做成的事，大凤的一个小银罗，随便嘴炮几句就让佛门分裂。魏渊道：元景16年时，南北蛮族、北方妖族、万妖国余孽以及东北巫神教在山海关处会师，孤注一掷，欲与西域佛门、大凤决一死战。各方投入兵力超过100万，战争不眠不休，维持半年，最后以大凤和佛国惨胜收场，史称山海战役。魏公，巫神教怎么突然下场？许七安问道。自然是有利可图，巫神教一直仇视大凤，这关乎到大凤开国时的一桩旧事。魏渊回答：这个我知道，大凤的开国皇帝割了巫神教，需要人家时一口一个小甜甜，等立了国，扭头就喊人家牛夫人。许七安心里吐槽，巫神教直接在东北方骚扰大凤，不是更好？许七安疑惑道：哪怕是朝廷最艰难的时候，宁愿放弃北方2州，也没放松过对东北方的部署。巫神教若是攻打东北方，一旦久攻不下，山海关战事平息，大凤就有充足的时间和兵力支援东北边境。与其如此，不如从北方蛮族和妖族领域借道，前往山海关，一战定输赢。许七安握着茶杯，陷入沉思。山海关战役的开端是南北蛮族联军，但最开始是古族率领南方蛮族进攻大凤边境，随后北方蛮族也南下攻击大凤。这里可以看出，是那位天古部的前任首领从中斡旋，鼓动古族挑起战争，这符合2个小偷的谋划。另一个小偷是术士，而术士体系脱胎于巫师体系。当年巫神教插手山海关战役，这位神秘术士肯定有煽风点火，产生催化作用。许七安能想象当年2个小偷是如何游说各方达成结盟，挑起了这场史上罕见的大型战役。所以万妖国余孽知道我身怀气运，是通过当年的事。不对，偷气运是2个小偷私底下的谋划，我气运没觉醒之前，连监正都没发现。那妖族的公主是通过什么渠道发现我体内的气运？她必然是知道的，否则不会让神书和尚寄生在我体内。先不管这个，再定一个长期目标，查明神秘术士窃取气运的原因。天古部的首领是为了窃取气运镇压古神，神秘术士可能另有目的。浮想联翩之际，魏渊问道：还有什么事？许七安摇头：没有了。他没有下决定告诉魏渊自己身怀气运的事，虽然监正和金莲道长知晓此事，但这是2位老银币自己发现的。许七安从未主动告诉别人，不告诉魏渊是因为许七安心里有一层顾虑，魏渊是国士，在他心里大凤王朝摆在第1位或第2位。许七安不认为自己在魏渊心里的分量高于大凤，若是被魏渊知道大凤国力衰退的原因是气运被窃取转嫁到自己身上，魏渊会怎么选择？他依旧是我最大的靠山，但我不能拿自己的身家性命做赌注。许七安心想，再想想还有没有别的事。魏渊凝视着他，没有了。许七安与他对视，摇头道。昏暗的房间里，一只白皙的手握着毛笔，书写密信。尊敬主人，近来大凤发生了很多事，随着经查的结束，
党争渐渐平息，魏渊和王首府开始联手整治虚吏弊病。我从小道消息得知，他们下一步的目标是彻查均田侵吞和减免赋税。呵，两人联手确实可以横扫朝堂，但只要元景帝一日不放弃修道，他就像一只不见底的饕餮，蚕食着大奉国力。减免赋税的政策必将受到阻碍。您放心，未来10年，大奉国力将衰落到谷底，佛国失去这位强有力的盟友，即使再强大，也是孤掌难鸣。若再掀起一次山海战役，战胜的必将是我们。对了，与您说一件好消息，司天监与佛门斗法过程中，银罗许七安提出了大乘佛法理念，令度恶罗汉醍醐灌顶。奴婢预计西方今年会有大动乱，这是我们的可乘之机。真是一个惊才绝艳的男子，他将来前途不可限量。奴婢斗胆问一句，您对他的安排是什么？白皙的手放下笔，望着密信，久久不语。司天监，通往地底的石门喳喳声里打开，一位9品白衣朝着幽深的地底高喊：“杨师兄，半旬已过，您可以出来了。”几秒后，一道白衣身影倒退着走上来，固执地用后脑勺对着世人：“我杨千唤终将重临世间，谁都不可能镇压我。”白衣身影缓缓道：“是。”9品术士随口应着，提醒道：“您下次可别再做蠢事了。监正老师说了，您要是再学许七安，就把你镇在地底，一辈子别想出来。”杨千唤呵了一声：“杨某需要学他，只不过是他做了我想做的事。”神经病！9品术士心里腹诽。我在地底闭关的这段时间，外界有什么事发生？杨千唤负手而立，语气淡然：“有啊，天人之争已经结束了。”白衣术士说道。他旋即看了眼幽深的地底，见五师姐没有上来，连忙拉下机关，缓缓关闭石门。观星楼的地底有监正亲手布置的阵法，钟师姐在里头可以屏蔽恶欲，但是结束终究是要度的，除非想一辈子待在地底。天人之争结束了。杨千唤有些惋惜的点头。楚元稹战力极为强悍，李妙真我虽没见过，但想来也不是弱手，没能见到两人交手，实在遗憾。他后脑勺动了动，问道：“谁赢了？”身为4品术士，天之骄子，他对天人之争的胜负颇为关心。两人都没赢。这位9品师弟说道：“平手。”这个结果让杨千唤感到意外。不，赢的人是许公子，他一人独斗道门天人两宗的杰出弟子，于众目睽睽之下打败两人，风头一时无两。白衣医者说道：“一人独斗道门杰出弟子，于众目睽睽之下打败两人。”杨千唤呼吸一滞，凭借多年人前险胜的经验，他能体会到其中玄而又玄的妙处。深吸一口气，杨千唤用低沉的、略带颤抖的嗓音说：“你把事情经过仔细与我说说。”我也是道听途说，当时没有现场观战。年轻的医者说道：“天人之争的地点是在京郊的渭水，据说当时许公子踏着小舟而来，伴随着铿锵悦耳的琴音。”脑海里有画面了。杨千唤闭着眼，想象着两岸人潮涌动，天人之争的两位主角紧张对峙中，突然穿金裂石的琴音响起，众人大吃一惊，纷纷指着船头傲立的人影说：“呀，是司天监的杨公子，据说许公子还念诵了一首诗呢。”年轻的医者击掌。杨千唤眼中金光一闪，呼吸变得粗重，后脑勺灼灼地盯着他，语气有些急促地追问：“什么诗？快说，快说！”年轻医者做回忆状道：“横刀踏周立为何？不为仇，仇不为恩。万战自称不提刃，生来双眼灭群雄。忍看小儿成新贵，怒上擂台再出手。一刀劈开生死路，两手压服天与人。”相比起许公子以前的诗，这首诗的水平只能说一般。他刚这么想，突然听到了粗重的呼吸声。年轻医者盯着杨千唤的后脑勺：“杨师兄，好诗，好诗啊！这首诗的精彩程度，不比他在当日赌注午门念出的半阙诗差是许宁念做过的诗里可以排前3的佳作呀。”杨千唤喃喃道：“不至于，不至于。”9品医者摆摆手，外头都说这首诗很一般。杨千唤嗤笑道：“那群乌合之众懂个屁，诗不能单看表面，要结合当时的处境来品味。你想，满京城都在关注天人之争，关注楚元稹和李妙真，可还有人在意曾经在斗法中一鸣惊人的许七安？没有了吧？所以就是在这个时候才要念出忍看小儿成新贵，怒上擂台再出手。”9品医者想了想，觉得很有道理，果然有些热血沸腾。虽然许宁燕只是6品武者，品级远不如楚元稹和李妙真，正因如此，那句一刀劈开生死路，两手压服天与人才显得格外的气势磅礴，充分体现出诗人不畏强敌的胆魄以及迎难而上的精神。杨千唤掷地有声：“妙啊！”白衣术士击掌道：“杨师兄博学多才，师弟佩服。”杨千唤叹息一声：“真正厉害的是许宁燕，他总能让自己成为旁观者的焦点，博取名声和声望，这一点
我是不如他的。既深谙和深患。自打认识许七安，杨千唤心里时常有此类的感慨。许七安总是有这样的机会，而我缺的就是机会。杨师兄感慨道：杨师兄，其实这次天人之争，陛下有派人来请你，想让你出关阻止两人，但监正老师以你被镇压在地底为由，拒绝了陛下。白衣医者说道。杨千唤宛如石化，半晌后，他仿佛受到了巨大的打击，几乎无法站稳，依着墙缓缓滑倒，双膝跪在地上。师弟，此言当真？他以颤抖的声音质问。自然是真，岂会骗师兄您？九品医者说，然后他看见杨千唤不停地抓脑袋。杨师兄，你怎么了？大脑感觉在颤抖。杨千唤哀鸣一声，一字一句道：监正老师诱误我。次日，许七安从教坊司回府，顺道接了钟离回家，径直返回卧室观想，平复元神最后的疲惫。这时，披头散发的钟离走到床边，伸出小手摇了摇他的肩膀，轻声说：杨师兄来了。杨千唤来找我作甚？许七安睁开眼，带着困惑的颔首。我知道了。他旋即出门，在后院的石桌边看见负手而立的杨千唤。小豆丁好奇地盯着杨千唤的背影，趁他不注意，突然跑到他面前去，只见光芒一闪，他返回了原位。小豆丁不泄气，虎视眈眈地盯着杨千唤的背影，时而绕左边，时而绕右边，时而一个滑铲从他胯下突破，但每次都会被传送回原位。不管小豆丁怎么努力，都无法看到杨千唤的正脸。大郎，这是你朋友吧？婶婶小步靠拢过来，碎碎念道。也不知道什么时候进的府，就一直站在那里一动不动，好奇怪一个人。这是司天监的杨师兄。许七安解释道，说完朝杨千唤的背影喊道：杨师兄，你来寻我，有何贵干？盯着你。杨千唤淡淡回应：盯着我？你屡次抢我风头，夺我机缘，以后我要时刻盯着你，一有类似的机缘，就从你手上夺回来。杨千唤沉声道：有朝一日，定叫监正老师知道，30年河东，30年河西，莫欺少年穷。婶婶立刻看向许七安，撇撇嘴：难怪你们是朋友呢，呵呵。婶婶的女神是呵呵。大郎这个倒霉侄儿，当年也说过类似的话，随你吧。许七安耸耸肩，然后看见门房老张进了内院，扬声道：大郎，你有几位好友拜访？随着老张来到外厅，看见金莲道长、6号恒远、4号楚元稹坐在厅里喝茶。金莲道长、楚兄、恒远大师。咦，金莲道长怎么不上猫了？许七安热情地打招呼，吩咐老张端来瓜果和糕点。许大人，劳烦叫李妙珍和丽娜出来，贫道与你们说些事儿。金莲道长微笑。许七安当即返回内院，喊来李妙珍和丽娜。丽娜是第一次见到楚元稹和恒远，上次重伤昏迷，一直没有苏醒。呀，除了1号，我们天地会成员都到齐了。南疆小黑皮开心地说。这句话听在众人耳里，并不觉得奇怪，因为这里是许府，3号许新年也在府上。对了，3号呢？楚元稹问道。李妙珍立刻瞥了许白嫖一样，丽娜也看向他，及时记起2人的约定，不能透露身份。哎呀，我刚才不小心说漏嘴了，怎么办？丽娜心里慌张地想。许七安脸色如常，回答道：和王家小姐约会去了。楚元稹一愣，约会？谈情说爱？哦，不愧是风流才子。楚元稹笑了起来。许新年确实和王家小姐约会去了，不过王家小姐单方面觉得是约会，许新年则认为是赴约。众人入座后，捧着茶杯小啜一口，唯独丽娜开始啃起瓜果和糕点，嘴巴一刻不停。这时许灵英找了过来，迈着小短腿插入聚会。丽娜把她抱起来放在大腿上，师徒俩一起吃瓜。金莲道长咳嗽一声道：贫道要离京了，就在这几天。对此众人并不意外，金莲道长当日躲入京城，逃避地宗妖道追杀，本就是权宜之计，在京城休养大半年，确实该离开了。如果只是为了宣布这件事，金莲道长不必把我们聚集在徐府。楚元稹喝了口茶，静等后续。老银币不知道又在打什么算盘，许七安保持沉默，看看金莲道长到底想说什么。阿弥陀佛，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恒远心里感慨，忍不住双手合十。臭道士指使许宁燕打搅我的决斗，我今天本来不想见他的。李妙珍心里还有怨气，不怎么待见金莲道长。丽娜，这个蜜瓜好甜，哈哈哈。许灵英，是呀，嘻嘻嘻。金莲道长感慨道：当日我之所以潜入地宗，是为了盗取一件宝贝，叫做九色莲花，可以点化万物，即使是石头也能让它产生灵智。地宗的妖道们一直在搜寻我的下落，欲夺回九色莲花。我一直藏在京城，其实是在迷惑他们，让他们以为九色莲花被我带到了京城。
其实我早就暗中将它转移到了隐秘之地。随着九色莲花渐渐成熟，它的气息无法再压制了，届时很可能引来地宗妖道的觊觎，因此我得回去看护莲花。九色莲花是什么东西？连石头都能点化。卧槽，道长，我上辈子的硅胶老婆需要你的帮助。许七安心头火热，如果连石头都能点化，许七安觉得自己将成为全世界宅男们羡慕嫉妒恨的对象。九色莲花，我似乎在哪本古籍看到过。楚元稹皱眉沉思。九色莲花，地宗第二至宝，九色莲花要成熟了。李妙真眼睛微亮。丽娜，许灵英，嘻嘻嘻。金莲道长对众人的表情很满意，笑呵呵道：届时必定会有地宗妖道循着气息找上门，贫道设局坑一下他们，希望诸位能出手相助。对于这个恳请，天地会众人的反应各不相同。许七安皱眉道：地宗道手会出手吗？金莲道长点头：会的，不过他状态极差，大部分时间都在沉睡，不得不沉睡，即使出手也是分身或一缕分魂，实力有限。众人闻言松了口气。李妙真道：可以，事后我要一枚莲子做报酬。其他人眼睛一亮。金莲道长颔首：这是自然，每人一枚莲子，许七安有2枚。闻言，李妙真精致的眉梢一挑，不服气道：为何他有2枚？许七安打了个响指道：因为我打赢了你和楚兄，这是金莲道长答应给我的报酬。金莲道长看向丽娜，皱眉道：5号，你的想法呢？丽娜嘴里塞满食物，歪着脑袋想了想，问：莲子好吃吗？金莲道长张了张嘴，看着他半晌，无奈道：它不是好不好吃的问题，它是那种很少见的宝贝，如果非要吃的，大概会很香甜。丽娜一听，拍着胸脯道：没问题的道长，我会帮忙的。见状，众人心里感慨，真是个无忧无虑的快活女娃。金莲道长欣慰道：九色莲花成熟之前，我会通过地书碎片联络你们。他谋划这么久，成立天地会，多年之后的今日，终于有所成效。其余2位成员暂时指望不上，但如今聚集在这里的成员，已经是一股不容小觑的力量。拥有4品战力的楚元稹，道门4品的李妙真，虽然是8品武僧，但真实战力极强的恒远，力大无穷的南疆少女丽娜。当然，最让他欣喜的，反而是最后加入天地会的许七安。这小子身怀大气运，做啥都成，自身又将金刚神功推到小成境界，能抗能打，在战斗中可以发挥极大的作用。金莲道长甚至觉得，再给这些孩子几年，将来组队去打他自己，或许并不是什么难事。2日后，御书房，元景帝私底下接见镇北王副将楚相龙。第一批粮草尚需几日才能筹备，楚将军不必着急。元景帝道：陛下，卑职此番回京，不仅仅是押运粮草，镇北王还交代卑职一个任务。楚相龙抱拳：什么任务？元景帝问。护送王妃去边关。楚相龙低声道。元景帝素来沉稳的脸色，此刻略有失态，不是忌惮或愤怒，而是惊喜。他很好的藏住了情绪，看了眼后在下方的老太监，沉声道：退下。老太监与其余宦官行了礼，无声退了出去。元景帝这才从龙椅上起身，疾步走到楚相龙身边，惊喜道：他快成了。是的，如今万事俱备，只差王妃了。楚相龙压低声音，用只有自己和元景帝能听到的声音说。老皇帝喜怒不形于色的脸庞难以自控地绽放喜色，深吸一口气，压住冲到喉咙的笑声，缓缓点头：很好，怀王没让朕失望，很好，很好。楚相龙继续道：卑职还有一个请求，卑职在练功时出了岔子，无法久战，全力而战，请陛下派人护送王妃去北边。老皇帝审视着他，目光略有锐利，质疑道：值此时刻，练功出了岔子？楚相龙连忙低头抱拳，惶恐道：陛下恕罪，陛下恕罪。他知道老皇帝生性多疑，不解释清楚这件事，即使他是镇北王的心腹，老皇帝也会怀疑。于是把自己图谋许七安金刚神功与曹国公联手借科举武弊案进行胁迫的过程，一五一十地交代出来。混账东西！元景帝听完大怒，一脚踹飞楚相龙，须发几张，压低声音怒喝：要不是还指望你办事，朕现在就斩了你的狗头！楚相龙伏地不起。元景帝在御书房来回踱步，沉吟道：派禁军护送太主墓了，不妥。粮草运送缓慢，且尚没筹备妥当，若是与粮草同行，到了北方差不多的暮春甚至初夏，朝堂各党一再上书，派人彻查写图3000里之事，这样就让王妃与北上查案的队伍同行，既能掩人耳目，又有高手护卫。说完，元景帝还是摇头，依旧不妥。王妃气象瑰丽，纵使有屏蔽气息的法术遮掩，但她的容貌……楚相龙眼睛一亮，道：这个好办，
陛下，王妃身上有法宝，不但能改变容貌，更能掩盖气息，化作寻常妇人。元景帝皱眉，他何来的法宝？楚相龙道，王妃说是国师赠予，他曾凭此物偷溜出府数次。元景帝默然片刻，道：此事暂且定下来，细节处过后再议。许七安步行来到观星楼，左边是钟离，右边是李妙珍，身后还跟着一票人。恒远、楚元稹、丽娜、苏苏等人。杨千唤不在队伍里，他提前一步返回司天监，如果跟在队伍里，他会很难办。跑在众人前头的话，观星楼的师弟们就能看见他的正脸；跑在众人后面的话，大街上的群众就能看见他的侧脸。杨千唤多年来观察魏渊和监正，得出一套道理：大人物是不出行的，比如监正这个糟老头子，只会坐在八卦台发呆喝酒；大人物出行都是坐马车的，这同样屏蔽了乌合之众观赏容颜的机会。因此听说许七安等人要来司天监，杨千唤就先一步闪现离开。主人，我马上就可以得到肉身了吗？苏苏兴奋的直脸通红。李妙真没回答，但眼里有着期待。如果能为苏苏重塑肉身，也算了结这位女仆多年来的夙愿。楚元稹等人则是纯粹对宋清的作品感兴趣。司天监宋清号称监正之下炼金术第一人，名声远播，他们早就慕名已久。而之所以排在监正之下，是因为监正靠一品术士强行压制，单论花里胡哨以及对炼金术的开发，恐怕监正都不如宋清。以前是没资格进司天监，如今有许七安带路，机会难得，自然要来参观一番，见识宋清的炼金术以及观星楼。临近观星楼，一楼大堂里忽然窜出黄裙身影，大眼睛鹅蛋脸，笑起来甜美动人的楚采薇出来迎接。丽娜开心地迎上去：我在桂月楼打包了一桌子的饭菜，就等你来了。楚采薇蹦了蹦：有没有我喜欢吃的酱猪蹄、松花鸭、鱼子羹？丽娜高兴地蹦了蹦：有啊有啊。咦，林一没来吗？被他娘亲留在府里了，哇哇大哭的。真可怜，他没来，吃的就都归我们，哈哈哈。我也这么认为，嘻嘻嘻。两个丫头牵着手抛下众人，扬长而去。许七安张了张嘴，回头对众人道：司天监我比较熟，我带你们参观也一样。他已经拜托杨千唤回来传信，告诉宋清他要带朋友来司天监参观。踏入大堂，药材的气味扑鼻而来，穿白衣的医者们低头忙碌，或切割药材，或熬煮药汁，或翻看医书。这时所有医者不约而同地停下手头的工作，目视大堂口，朗声招呼道：许公子。对于九品医者们恭敬的态度，众人也不觉得意外。以前一号在地书碎片里讲述铜锣许七安资料时，有提到过此人精通炼金术，与司天监的宋清关系极佳。而且术士虽然心高气傲，隐隐有儒家接班人的架势，但九品毕竟是九品，品级的差异不是体系的差别能弥补。许宁燕是监正的棋子，或许他根本不擅长炼金术，一切都是监正营造出来的假象，就是为了让他合理的与司天监亲近，掩人耳目。楚元稹想到了更深一层。许七安微微颔首：各位师弟辛苦了，师弟们继续忙。打完招呼，他带着楚元稹等人涉级而上，侃侃而谈。司天监有9层，一层大堂里是9品医者活动的区域，2层是8品旺气师活动的区域，以此类推，第9层又叫八卦台，是监正的地盘。我听说监正似乎在八卦台做了很多年。李妙真道：我明白你的意思，我也想知道监正他不拉屎的吗？许七安心里吐槽，表面一副恭敬的姿态。据说监正是要专心看人间。专心看人间，众人肃然起敬，只觉得监正的形象不知不觉间变得无比高大，格调一下子就上来了。监正应该能听见我对他的吹捧，许七安心说。继续往上走，沿途每一位遇到许七安的白衣术士都恭敬地打招呼，像是晚辈后学见到了师长，这让楚元稹等人慢慢意识到不对劲。如果只是关系好的话，何至于此？而且白衣术士们从不问候钟离，可钟离是监正的五弟子，地位本该很高才对。也许是他厄运缠身，旁人不敢沾染。楚元稹暗暗猜想，我只以为许大人和司天监术士关系好，可这些术士表现出的恭敬，绝不是关系好可以解释。6号恒远愣了愣，这小子在司天监很有威信。李妙真诧异的想，哇，许宁燕这个好色之徒真的没骗人，他在司天监这么有排面。可我听说6品炼金术师是司天监最高傲的团体，他们会不会卖许宁燕面子？苏苏既振奋又担忧。炼丹室在7楼，也是炼金术师们的大本营，平日研究炼金术，吃住都在这里。许七安道。机智的苏苏提出疑问，娇声道：你不是说楼层是随着品级而定的吗？炼金术是6品，应该在第4层才对。理论上是这样，但事实总会有差距，这个问题我想钟师姐能给你答案。许七安看向披头散发乖巧跟在身边一句话不说的钟离。钟离小声说：
司天监5品只有我一个，4品只有杨师兄一个，3品是二师兄。在众人凝视的目光里，他说话的声音很小，不敢大声开枪。明白了，高品术士凤毛麟角，一人占据一层，没意义也没必要。恒源感慨道：术士体系晋升真难啊。说到这里，他和楚元稹一起看向钟离，对这位姑娘的悲惨厄运记忆深刻。钟离难过的低下了头。苏苏用一种无比紧张的语气问道：宋清的人体炼成真的成功了吗？他真的愿意给赠予我吗？众人顿时看向许七安。我这么忙一个人，哪有时间关注宋清的鬼畜实验？许七安尴尬道：我也不太清楚。钟离细声道：宋师弟确实练出了一个人，据说当日6品的师弟们都沸腾了。最令人意外的是，就连监正老师都没有惩罚他。那段时间宋师弟可得意了。不过谁也没看过他的成品，除了当时参与炼制的师弟们。对宋师弟来说，这是他练金术生涯中一个意义巨大的跨步，视若珍宝，不给任何人看。就算是我，就算是杨师兄，宋师弟也不给看。他说好东西只给志同道合的朋友观赏，凡夫俗子不配看他的作品。当然杨师兄也不屑去看，因为在杨师兄眼里，宋师弟同样是俗不可耐的凡夫俗子。当下众人看向许七安的眼神充满了不信任。在他们看来，宋清是那种偏执狂，执着于炼金术，这样的人对于作品的重视程度可想而知。连同门师姐师兄都不给看，何况是许七安这个外人呢？虽然许七安和司天监关系极佳，可关系再好，能好过同门师兄弟？苏苏眼里亮光顿时暗淡。李妙真给了他一个安慰的眼神，传音道传到桥头自然直，我会想办法看一看宋清的作品。苏苏点点头，传音回复：还是主人靠得住。边说边走，众人进入炼丹室。宽阔的空间里，一伙炼金术师埋头捣鼓实验，每人一张桌案，案上摆着瓶瓶罐罐、器皿材料等。宋师兄，你这个新型火药不行啊，每次都炸，我都怀疑钟师姐在诅咒我们。有人说，我的皂角新配方也差一步，如果不能研制出超越现在的皂角，那这个配方就没有任何意义。我的炼丹就差一步了，这次再失败，我总共亏损的银子就超过1000两。这时宋清从岸上抬起头，看见了走入炼丹室的众人。他先是一愣，然后表情缓缓扭曲，渐渐狰狞，大吼一声：钟师姐来了！整个炼丹室为之一静，继而一片大乱。灭火，快灭火！我这炉丹又废了，天哪！快，都停下，都停下！炼丹室不能爆，这里全是作废的火药。炼金术师们脸色扭曲，像是在打仗，飞快地处理手头的活计。额请一切风平浪静。居然没炸，真的是武师姐吗？会不会是别人冒名顶替？炼金术师们欢呼声里，钟离低着头默默地走开了，背影孤单又可怜。突然他的胳膊被人拽住，钟离回过头，看见许七安不悦的表情，埋怨道：你要去哪儿？离开了我，你哪儿都去不成，乖乖待在我身边，有我在呢，没事儿。钟离定定地看着他半晌，藏在头发里的眸子似乎亮了亮，用力啄了啄脑袋，乖顺地说：另一边，炼金术师们收拾好杂物，中断实验，然后抬着下巴看向众人，那眼神里充满了审视。李妙真心里一沉，感觉这趟司天剑之行多半要吃闭门羹。不过有许七安和钟离在，多少能谈一谈。司天剑的术士果然高傲，众人刚这么想，就听见许七安皱着眉头，用一种颐指气使的语气说道：宋师兄，听说你练出了一个人，我朋友想去观赏观赏。蠢货，这是求人的语气吗？李妙真心里大骂。苏苏悄悄跺脚，焦急地皱眉头。突然大笑声响起，在炼丹室内回荡。宋清张开双臂迎上来，热情的就像看见失散多年的亲兄弟。许公子，你终于来了，回京数月，来过司天监无数次，却只知道和钟师姐鬼混，全然忘了伟大的炼金术事业。其他炼金术师惊喜地围上来，嘴里兴奋地嚷嚷：许公子，你终于来了！我们最近研发的很多炼金术都卡在瓶颈处，师兄弟们日夜讨论，没有头绪，翘首企盼等着您呢。许公子，求求你了，你能多抽出点时间来司天监吗？炼金术需要你啊！许公子，蓝皮书下一卷写出来了吗？我们等了足足半年。人潮涌动，李妙真被推搡得不停后退，只能把位置让出来。李妙真表情茫然，她端向着炼金术师们，高傲的表情不见了。这群白衣们脸庞洋溢着开心和激动，簇拥着许七安，七嘴八舌，喋喋不休。从他们的眼神中可以看出，许七安的地位似乎很高，每个人都是发自内心的崇敬，尤其提及什么蓝皮书的时候，姿态放得很低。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李妙真有种他们在等待施舍的错觉。太荒谬了，太荒谬了！天地会其余成员的惊讶程度不比李妙真弱。见到这一幕，纵使是曾经的读书人楚元稹也露出了愕然之色，
表情略有凝固。许宁燕是监正的棋子，但这应该是秘而不宣的事，司天监术士不该知道此等隐秘。也就是说，炼金术士们如此尊敬许宁燕，是他自身的原因。蓝皮书是什么？听他们话中之意，许宁燕的炼金术竟比宋清还强大。至少炼金术师们没有对宋清展现出这般谦卑好学的态度。楚元稹把握到了一丝丝关键，却怎么也不能接受这个理由。6号恒源早知道许宁燕与司天监交情匪浅，甚至能请动杨千唤来给那可怜的孩子治病，但他没想到许宁燕的面子有这么大。这不是交情匪浅，这是对炼金术师们召之即来挥之即去一般。苏苏都傻了，愣愣地看着被围在白衣中央的许七安。刚才从钟离口中得知宋清对自己作品的重视，他心里是万分沮丧的，认为这次司天监之行是竹篮打水一场空。许宁燕虽然和司天监有千丝万缕的关系，但宋清可是连同门师兄弟都不讲情面，未必会给他面子。可事实是，宋清和一干炼金术师竟对许七安热忱无比，甚至让苏苏觉得这不就是那些臭男人看到自己时的反应吗？许七安压了压手，炼金术师们顿时安静下来，咳嗽一声道：蓝皮书暂时没有，但我向诸位许诺，年底前绝对给诸位送过来。以后有时间我也会多来炼丹室逛逛，与大家讨论炼金术。太好了！白衣术士们欢呼，喜色浮动，满脸笑容。等众人安静下来，许七安看向宋清：宋师兄，你的作品。苏苏立刻看向宋清，抿了抿小嘴，双手不自觉地握成拳头。李妙真同步看过来，带着期许。宋清拍了拍胸脯，豪爽大笑：我炼制出这件作品后，最大的遗憾就是没有得到许公子的评价和指点，如今终于得偿所愿。竟然这么谦卑。苏苏松口气的同时，再次浮现难以置信的情绪。他反复地看了许七安好几遍。以后谁再说司天监的术士高傲，目中无人，我第一个人不相信。楚元稹心里嘀咕。在宋清的带领下，众人离开炼丹室，穿过曲折的廊道，来到一间密室。密室的门用纯钢打造，宋清敲了敲铁门，介绍道：这扇门就算是五品的武夫也别想破坏，我耗费1旬时间，用百炼钢铁铸造，最大的特点就是坚固，防盗一流闻言，楚元稹忍不住道：但你们观星楼的墙壁是正常墙壁吧？偷盗者根本没必要走门。李妙真点头补充道：而且哪能来观星楼偷东西？历史上也没出现过类似的例子，对吧？你铸一个防盗门的意义何在呢？宋清脸色一沉，淡淡道：还有事儿吗？没事的话，两位请回吧。楚元稹和李妙真顿时不说话了。李妙真传音楚状元：我怎么觉得监正的弟子都有些奇怪？和丽娜半斤八两的楚采薇，厄运缠身的钟离，以及眼前这位宋清，感觉只有杨千唤比较正常。楚元稹呵了一声，传音回复：你前面说的都对，最后一句过于草率，全京城的人都不同意你的看法。你只是不了解杨千唤而已，他和宋清是最奇葩的两个。楚采薇是碍于自身天赋不太聪颖，钟离则是长久累月的厄运缠身，导致性格胆怯自卑，唯独宋清和杨千唤是脑子有问题。楚元稹心里腹诽。李妙真没有反驳，转而问道：监正的二弟子呢？楚元稹摇头：我没有见过二弟子，似乎早已不在司天监。那两人想必是正常的。说完，觉得自己也过于草率，补了2个字：大概。宋清掏出钥匙，打开防盗门，领着众人进入密室。这是一间足够宽敞也非常杂乱的密室。宋清走向左边，那里的墙壁挂满了法器，有弩，有剑，有火铳等各式各样的兵器，也有还未锻造的铁胚。宋清语气骄傲地给众人介绍，这里的每一件兵器材质都是绝无仅有，世间罕见，只要阵法师帮忙刻录阵法，他们将成为世人追捧的法器。不过我不喜欢杨千唤那蠢货，他不配触碰我的作品，所以他们始终没有成为法器。在场除了苏苏和钟离，许七安、恒源、李妙真以及楚元稹都露出了垂涎欲滴的神色。这些都是凡器，不足以彰显我在炼金领域的成就。诸位随我来。宋清领着众人深入密室，来到一个3尺高的玻璃罐前，开心地说：看，这是我在生命炼金术领域里最初的作品。众人定睛看去，充满不知名液体的玻璃罐里浸泡着一只猫状的古怪生物，它的身体遍布着树木的年轮和纹路，却有着猫的身形和脑袋，胸腹微微起伏，似乎在呼吸。此外，尾巴是一根纤细的枝条，长着绿油油的叶子。它的名字叫树猫，顾名思义，是猫和树的结合体。我成功养活了它，但代价是只能泡在水里，不能在外界生存。宋清积极地给大家介绍他的生命炼金术。这个胚胎是人类和马杂交而成，我曾经想把成年男性与马身结合，但失败了，于是转换思路，制作了这个胚胎。很幸运，我成功研制出具备人类和马匹血脉的胚胎，但遗憾的是，它只存活了3天，我把它浸泡在酒里，保存了下来。这些器官是我从细胞开始培养，
一点点发育起来的。细胞这个称呼没有听说过吧？这是许公子创造的词。楚元稹、李妙贞等人原本兴致勃勃，抱着接触新事物、扩充眼界的心态，渐渐的，他们脸上笑容越来越少，脸色越来越凝重，频频看向宋清的眼神里充斥着对异类的警惕，像是在打量怪物。楚元稹说的没错，宋清的脑子不太正常，此人好危险。如果这里不是司天监，我现在就替天行道。李妙贞突然发现自己并不能接受这种事，虽然他就是为此而来。我错了，宋清才是监正弟子里最不正常的。相比起来，杨千唤只是有些自大。楚元稹心想，幸好当初我没有把那孩子送到司天监来救治，否则他可能被养在罐子里。恒远用看一端的眼神看宋清，苏苏心情格外复杂，既抵触又向往。宋清很满意大家的眼神，认为他们是在惊叹，在佩服，就像泥腿子进了皇城，被眼前的一幕深深震撼。他没有独占功劳，咳嗽一声宣布道，我之所以能在生命炼金术的领域走得这么远，一切都是许公子的功劳，是他教会了我这些知识，打开了我的思路。天地会成员们木然的扭头看着许七安，眼神里充满了不信任。原来罪魁祸首是你？难道许宁燕也是一个潜藏的疯子？我特么的，这关我什么事？我只是教了你一些生物学知识啊。许七安嘴角抽搐，可他偏偏无法反驳，因为确实是他打开宋清的思路，指明了方向。就如同大乘佛法，旁人听在耳里只是觉得有道理，可再度恶罗汉这种人物听来却如晴天霹雳。嗨，许七安咳嗽一声道，宋师兄，我们都等着观赏你的大变活人呢。他颇为幽默地说道。但众人表情一下变得沉重，因为他们看见了前方的简单支架上躺着一具人形，用白色的布帛盖着。宋清走过去掀开白布，众人看见一个男人躺在支架上，他胸腔微弱的跳动，身体干瘪枯瘦，五官平平无奇。众人齐齐松了口气，这个作品还算正常，他们还以为会看到什么怪物呢。他炼成之时身体状态与常人无异，但每日都在衰竭，我估计再过3天就会死亡，无法避免，药物无效。宋清说道。药物无效。许七安见到这具人形时内心翻江倒海，没想到宋清真的炼出了一个生命体，这简直是造物主才有的权柄。听了宋清的话，许七安忍不住展开联想，是身体无法吸收药力，还是对这个世界的药材有排斥，又或者这具身体还存在某些缺陷，来自基因方面的缺陷。在生命领域，遗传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人能在自然界中生存，能吸收药效，离不开遗传二字。他以前听说过一个说法，现代人类如果回到古代，会变成移动的传染源，导致世界毁灭。这种说法的核心意思是，古人没有抵抗现代病毒的抗体，而人类对大自然病毒的抗体是可以遗传给后代的。这具身体无法吸收药材，可能是类似的原因。李妙贞感应了一下，眼睛发亮，道：这具身体是干净的，没有灵智，没有魂魄，比活人的躯壳更好，最适合作为苏苏的肉身。这里涉及到一个知识点，正常人的魂魄与身体是契合的，鬼魂附体因为无法与肉身完全契合，会产生排斥。活人阳气衰弱，鬼魂阴气枯竭，是两败俱伤。一旦活人死亡，肉身不可避免的腐朽，根本无法作为恒久的寄托之所。但这具肉身没有魂魄，苏苏如果附身其中，肉身说不定能反哺魂魄，与活人无异。当下李妙贞看向苏苏道：进去试试。苏苏早就迫不及待，闻言立刻点头，从纸人身上脱离，钻进了男人体内。喂，你说过要给我做妾的，这和我想的不一样啊！我要的是玉龙抽水下生蚝，而不是当一根搅屎棍啊！见到这一幕，许七安张了张嘴，却无法将内心的话说出来，毕竟要脸，羞于出口。这时苏苏被弹了出来，回到了纸人身上。李妙贞精致的眉毛皱起，怎么回事？苏苏摇头，一脸失落。李妙贞沉吟许久，做出猜测：我明白了，这具肉身与正常躯壳不同，看似肉身，其实就像石头一样。苏苏这样的鬼魂是无法寄生在石头上的。宋清皱了皱眉道：所以我练了一具看起来是人，其实是石头的肉身。这个结果让他很失望，有些无法接受。李妙贞沉默了。苏苏咬着唇，明亮的眸子瞬间暗淡无光。原来只是空欢喜一场。楚元稹和恒远对视一眼，无奈摇头。许公子，你是炼金术领域的天才，你对生命炼金术的造诣无人能及。宋清作揖，90度弯腰，大声道：请许公子教我。苏苏暗淡的眸子重新燃起希望的火苗，眼巴巴地看着许七安。对啊，是许宁燕教会了宋清生命炼金术，他还写过什么蓝皮书，6品炼金术对他毕恭毕敬。李妙贞、恒远和楚元稹立刻看向许七安。这我他妈怎么知道啊？动动嘴皮子我是没问题，但这个题目已经超纲了。许七安沉吟道：
把你的生命炼金术笔记给我，我要先研究一下，研究怎么找借口忽悠你们。他心说。宋清急忙跑出密室，身法飞快，几息后握着一卷厚厚的蓝皮书进来，恭敬地递给许七安。如今司天监的术士们都习惯用蓝皮书来充当自己的手札，并希望能形成传统，相信几代人后，蓝皮书会和炼金术挂钩，画上等号。以后外界说起术士们的炼金术，都会用蓝皮书来代指蓝皮书第一代创始人。许七安接过宋清的炼金手札，翻开扫了一眼，太长不看，看也看不懂。他装模作样的阅读许久，时而点头，时而摇头。天地会众成员以及宋清一双眼睛就挂在他身上，等许七安和上书。宋清迫不及待地问道：许公子可有纰漏之处？李妙真等人摆出洗耳恭听姿态，目光专注地看着他。问题还是不少啊，宋师兄，此道漫漫，你需上下而求索，不可懈怠。许七安感慨一声，谆谆善诱。所以问题到底出在……宋清还没说完，许七安便打断了他，道：宋师兄，你要知道炼金术是有极限的，对于你的作品，我有一个思路可以供你参考。宋清眼睛顿时一亮，果然被转移了注意力，迫切地追问：许公子，我就知道你肯定有办法，如果当初我培育他时有你在场的话，肯定会比现在更好。不，到时候我只能在旁边喊666。许七安清了清嗓子，扫过众人，目光落回宋清身上，道：据我所知，世上有一种天才地宝，叫九色莲花，能点化万物，就算是石头也能产生灵智。你这具人体需要它的点化。九色莲花，九色莲花，宋清喃喃自语。世上竟有如此神奇之物。天地会众人豁然醒悟，认为许七安的办法可行。对啊，九色莲花能点化万物，自然能点化这具肉身。只要它开窍，苏苏就能附体。李妙真面露喜色，顿时有了目标，不再迷茫。苏苏则恨不得九色莲花立刻成熟，这样他就能收获一具全新的肉身。不，我要的女儿身，我要当男人。不过如果是男儿身的话，我就不用给许宁燕生孩子了。如果他依旧要我做他小妾怎么办？苏苏脑海里浮现收获一具男人身体的自己被许七安压在床上鞭挞索取的画面，他狠狠打了个冷战。九色莲花是地宗瑰宝，其实本质上也算炼金术的材料之一，毕竟万物皆可炼金术。许七安笑道：万物皆可炼金术。宋清心悦诚服，感慨道：许公子，你是真正让我佩服的炼金术奇才，我甚至有过愤怒你的二叔不曾将你送到司天监拜师学艺。别，我二叔已经够可怜了，放过他吧。这趟司天监之行对苏苏来说无异于打开了新篇章，对其他人来说感触就要复杂许多。一方面震撼于宋清在炼金术领的造诣，一方面则对他的生命炼金术感到身心不适。临别前，许七安把宋清拉到僻静无人处，低声道：宋师兄，我要拜托你一件事。你说。宋清对许七安的要求来者不拒。我需要你炼一具女体，供那位妹依附，到时候我会想办法弄来九色莲花。许七安道：好，我一定照办。宋清听说许七安能弄来九色莲花，一下子亢奋起来。不过我也有条件的。许七安声音愈发的低沉。首先，那具女体要漂亮，特别漂亮。然后这里，他虚托了一下胸口，鬼祟道：这里一定要大。宋清对女人不感兴趣，皱眉道：这个大的定义是？他需要一个参照物。许七安想了想，严谨回答：采薇的3次方。对许七安来说，这次司天监之行很有必要，算是兑现了当初的承诺。他是个很重视诺言的人，前世今生都是如此。离开司天监，楚元稹和恒远告辞而去，许七安带着李妙真、苏苏、丽娜往徐府方向走。大眼蒙昧楚采薇千里相送，送着送着就送到徐府里了，于是决定晚饭在徐府吃。吃完饭，楚采薇又决定在徐府歇下，与丽娜同床共枕，局势一片大好。散席后，许七安进了二郎的书房，见小老弟在书桌边挑灯看书，他笑盈盈地打趣道：今日与王小姐玩得可好？许二郎顿时露出古怪之色，沉声道：大哥，我觉得王家小姐垂涎我的美色。措辞不对，但意思是这个意思。许七安有些意外，许二郎居然反应过来了。许二郎又不是傻子，情商同样不低，只是缺乏与女性打交道的经验。前2次他没回过未来，沉浸在与王首府空气斗智斗勇的状态里。他常常夸我长得好看，行为举止间也表现出想与我亲近的意思。许新年眉头紧锁：那你的意思呢？许七安问。王首府与魏渊是政敌，大哥是魏渊的心腹，我岂能与王家小姐有纠葛？许新年表明态度：我一直不想二郎身上打上阉党的烙印，苦恼他在朝堂没有靠山。如果他能投靠王首府，可这种事儿并非儿戏，谁知道我这个想法会不会把二郎推入火坑？许七安思考许久，
措辞道：“你自己决定吧，未来的路要靠自己双脚走下去。”在朝堂上没有永远的敌人，魏公和王首府如今不也联手整治虚吏弊病了吗？而且，就算你将来和王小姐成了好事，也是她嫁到许家，而不是你入赘，这里有本质的区别。你依旧是自由身。许青年有些窘迫，脸色微红。大哥这话说的，好像我与王小姐真有什么苟且似的。他接着皱了皱眉，道：“而且，他是觉得好看才喜欢我。如果我长得吓人，他还会喜欢我吗？”许七安回答他：“这要看肠子怎么念了。他不觉得王小姐觊觎许二郎美色有什么不对。喜欢一个人，难道不应该从脸蛋开始吗？他喜欢林安，喜欢怀庆，喜欢采薇，喜欢李妙珍，喜欢苏苏，喜欢丽娜，甚至很喜欢国师，因为他们都很好看。像小母马这样的马中美人，他也很喜欢，一天不骑就想他的颈。而钟离这样披头散发不露真容的，许七安就保留对他喜欢的权利。”返回房间，他按照行脉论的记载的方法，在房间里打慢拳，感悟自身气机运转，感受血液流动，感受发力之间肌肉的舒展和收缩。半个时辰后结束，许七安坐在桌边，接过钟离递来的温茶，自言自语道：“太慢了，行脉论最多是辅助作用，能不能达到化境，还得看我个人。这样下去，年底别说是4品，就算是5品都很难。我必须想办法提升实力，气运渐渐苏醒，幕后黑手不会坐视不理的。哪怕有监正和神书护着，我也不是绝对安全。对方可是至少3品的术士，背后可能还有更强大的势力。欲速则不达，化境虽然难，可至少能缓慢精进。爵位的提升，权力的增加，对我来说才是最难的。以前他选择留在京城，是因为京城繁华，物质优渥，但心里也有大不了老子浪迹江湖的傲气。而现在，他想在朝廷里攫取更大的权力，自身实力和手里握着的权力相辅相成，将来面对债主也能有一战之力。所以，他现在缺机会，缺立功的机会。可惜啊，京察之年已经过去，而今的京城风平浪静，我立功的机会不多。许七安叹息一声，转而思考如何提升修为。他刚才脑海里闪过一个灵感，天地一刀斩是集全身气机于一招，而化境也是把气力凝成一股，不浪费分毫，以最小的代价爆发出最大的力量，两者是异曲同工。这个想法让他由衷惊喜，并迫不及待想要验证。许七安于房间里立定，深深呼吸，沉淀所有情绪，气息坍塌内敛。不对，我不是在施展天地一刀斩。他连忙结束蓄力，散去气机。他重新施展天地一刀斩法诀，但这次没有配合气机，而是以纯粹的身体力量来施展。啪！一拳击出，空气发出清脆的炸裂声。因为不掺杂气机，所以没有造成大面积破坏。手臂仍有颤动，但出拳的刹那，气力确实在往一处迸发，虽然过程中流失了许多。这个结果让许七安惊喜若狂，路子走对了，只要按照这个方式去练习，他晋升5品的时间将大幅缩减，比行脉论要强很多很多。嘿嘿，我真是天才！另辟蹊径，脸上喜色刚有浮现，突然又凝固了。因为天地一刀斩是司天监送来打更人的功夫，是监正暗中的馈赠。这一切都在你的预料之中吗？周周。皇宫御书房，卯时刚过，诸公们就被皇帝派遣的宦官传到了御书房。诸公齐聚之后，穿着道袍，两袖清风的袁景帝步伐轻盈地走至大案之后，坐在属于他的宝座上。诸位爱卿连日上奏，欲彻查血图3000里之事，朕深有同感。袁景帝俯视堂下诸公，语气不疾不徐：“朕欲见使团赴边关，彻查此事。爱卿们有什么合适人选？”王首府出列，作揖道：“陛下，此案事关重大，自当由3司协同打更人办理，这是多年来朝廷内部形成的良好默契。但凡遇到大案，基本都是3司与打更人衙门共同处理，既是合作，又是相互监督。”袁景帝等了片刻，见没有官员出面反对或补充，便顺势道：“主办官呢？诸爱卿有没有适合人选？多方协同办案，要么是各办各的，要么是组一个团队，团队自然就要有领袖，否则就是一盘散沙。通常来说，需要远赴外地的案子，基本是组团，而不是各自办案。”听到主办官3个字，诸公脑海里几乎本能的、惯性的浮现一个穿银罗刹服的嚣张年轻人。这既是对许七安能力的认可，也是因为这半年多里，许七安勘破一起大案要案，给人留下深刻印象。王首府沉吟一下，道：“可委任打更人银罗许七安为主办官。”他没有夸许七安如何如何，因为不需要。袁景帝颔首，目光扫过诸公，道：“诸爱卿觉得呢？”善。众官员齐声道：“好气楼查事。”什么？血图3000里的案子，我来当主办官？听到消息的许七安吃惊的瞪大眼睛，满脸愕然。这与上次云州案不同，云州案里
张巡抚是主办官，他是随行人员之一，而这次他是理论上的一把手，利弊都很明显。此案如果破了，他占首功；而血图3000里的案子如果真实存在，且由他查明真相，功劳之大难以想象。我正愁没有机会立功，想瞌睡就有人送枕头。许七安喜忧参半，因为如果破不了案，他会被降罪，这还是好的。倘若血图千里案真的是镇北王的过失，是镇北王谎报军情，那他就危险了。魏公，诸公们推举我做主办官，恐怕不安好心吧？陛下为何不委任巡抚，反而同意我一个银罗担任主办官？许七安看向对面的大青衣，继续说道：您得派一位金罗保护我呀。魏渊摩挲着茶杯，语气温和：不错，比以前更敏锐了。以前的你不会去揣摩朝堂诸公的用意以及陛下的想法。不，我只是觉得有你这个争斗王者在身边，懒得动脑子。许七安谦卑地说：请魏公教我。2个原因。魏渊放下手中的茶盏，为心腹银罗分析道：巡抚代表朝廷，权力之大，纵使是镇北王，最多也就平起平坐。陛下是不想找一个巡抚来钳制镇北王，或夹杂私心，或为战局考虑。委任一个银罗做主办官，就不存在这样的问题了。许七安皱了皱眉，这样一来，我查案岂不是束手束脚？魏渊笑道：好差事人人都争着抢着，不然朝堂诸公为何推举你？血图3000里，如果镇北王谎报军情，试图逃避责任，主办官查不出来还好，查出来的话就要遭杀人灭口。许七安心里一凛，这就是诸公推举你的第2个原因。魏渊悠然道：这群老淫婢，魏公似乎一点都不担心。许七安连忙问道：我该怎么处理？对于此事，他有自己的想法，但也很愿意听一听长者的意见，善于采纳谏言是一个好习惯。须臾委夷，暗中调查。魏渊给出8字真言，接着说道：你去了北边以后，记得行事不要冲动，尽量不要和镇北王的部下产生冲突。示敌以弱，能放松他们的警惕，能暗中调查就绝对不要光明正大。如果找到对镇北王不利的证据，藏好，回到京城再展示出来。倘若遇到刺杀，镇北王大概率不会亲自动手，我让杨艳随你一同前往。你本身实力不弱，金刚神功又已小成，这方面反而不担心。如果镇北王亲自动手，那派遣的金罗再多，恐怕也于事无补。我虽然不知道3品武夫到底有多强，但整个朝廷只有一位3品，而4品却茫茫多。许七安点点头道：卑职也是这么想的。其实他不怕被暗杀，他怕的是镇北王亲自下场，到时他只能豁出一切召唤神书和尚。对战3品武夫，神书和尚士必要疯狂摄取精血，难免残杀无辜之人，这是许七安不愿看到的。而且事后不得不远走江湖，不能再回朝廷，这样的话幕后黑手就乐开花了。魏渊接着说道：其中平衡你自己把握，如果形势不对，这个案子可以罢手。回京之后，你顶多是被问责。许七安欲言又止，血图3000里5个字突兀地在脑海里蹦出：如果此事当真，我不会罢手，不会视而不见。他低声道。说完，许七安又补充了一句：但我不会鲁莽，魏公放心。魏渊望着他半晌，眼里有欣赏，有无奈，最后化为欣慰，道：3日之后出发，你这段时间准备一下。怀王府后花园，百花齐放，蜜蜂嗡嗡振翅，忙碌于花丛之间，彩蝶翩翩起舞，追逐嬉戏。空气中弥漫着沁人的芬芳，戴着面纱的王妃手里挽着竹篮，拖曳着长长的裙摆，行于群花之中。竹篮里躺着一簇娇嫩欲滴的鲜花，她俯身折下一枝花，凑在鼻端清秀，眼儿弯起，流露出欣喜之色。时值仲春，穿着锦绣宫裙的王妃，背部曲线曼妙，丝带勾勒出盈盈一握的纤腰，肩膀与脖颈的比例恰当好处。挽起的青丝垂下丝丝缕缕，修长的脖颈若隐若现，晶莹雪白。仅看背影，体态就堪称绝色。这样的女子，即使五官不算绝美，也能被男人视作尤物。身穿青甲的楚相龙进入后花园，行走间鳞甲铿锵作响。他停下脚步，保持一个不远不近的距离，抱拳道：陛下有令，3日之后，王妃得随查案队伍前往北境，请王妃早做准备。王妃弯弯的眉眼渐渐平复，渐渐冷淡，袖拳握紧花枝，指节发白，冷漠道：还有事吗？没事就滚吧。楚相龙拱手转身离开。得知自己3日后要出发前往北境，许七安便离开衙门，骑乘小母马回到家中，找到盘坐吐纳的李妙珍，道能不能随我去一趟云路书院？不去。李妙珍铁石心肠的拒绝。嘿，你这女人一点都不娇柔软弱，个性太强。许七安拱了拱手，有要紧事。李妙珍一双幽潭般剔透的眼睛望来，静等后续。还记得你发现的那桩案子吗？血图3000里的大案。许七安走进屋子，
摘下佩刀放在桌上，给自己倒了杯水，解释道：“朝廷委任我为主办官，3日之后率使团前往北境彻查此案。”李妙贞瞬间来精神了，改盘作为正坐，道：“我随你一同前往。”哎，堂堂天宗圣女如此急公好义，真不知是不是造孽。许七安沉吟道：“朝廷有朝廷的规矩，你无官身，不能参与此案。这样吧，你可以先行一步，我们到北京碰头，递书联系。”他来找李妙贞说此事，便是为了请天宗圣女参与，甚至不用开口邀请，以李妙贞嫉恶如仇的性格，肯定会主动要求参与。有一位道门四品在暗中做帮手，破案的把握会大大增加。我还有一个要求。李妙贞道：“请说。你查案时，我要在你身旁，若是因其他事不在场，事后你要与我仔细说说过程以及破案思路。”李妙贞一本正经的表情，他想跟着我学破案。他以后肯定还要行侠仗义，过程中少不得铲奸除恶以及为冤屈者平反，所以渴望学一点推理知识和刑侦技巧。许七安同意了他的要求，脸色严肃道：“行，还有一件事。”李妙贞端正坐姿，摆出聆听姿态：“你用地书碎片联络我时，记得让金莲道长屏蔽其他人。”天宗圣女给了他一个白眼，两人当即出城，一人骑马驰骋，一人踏剑飞行。到了青云山，许七安拜见了3位大儒，他一脸尴尬地说：“哎呀，学子近日才思枯竭，怎么都想不出好诗，几位老师恕罪。”穿儒衫戴儒冠的3位大儒平静地看着他：“无妨，有事。”许七安咳嗽一声，厚着脸皮道：“李师和张师赠予我的法术书籍已经消耗大半，所以李慕白和张慎赠与他的魔法书大多都是一些低级法术，其中以司天剑的旺气术最多。这是因为大儒们存货不多，高等级法术他们自己要用，而且当时许七安只是练气境，给太强大的法术反而害了他。魔法书里最强大的技能是李慕白和张慎刻录的言出法随，儒家高级技能，其他体系的高级技能几乎没有。”3位大儒看着他，半晌，李慕白说道：“最近才思枯竭，张慎身体不适，陈泰心力交瘁。每一个甘愿被白嫖的人，上辈子都是折翼的天使，你们仨显然不是。”许七安道：“那我想请3位老师帮忙，帮我刻录道门的通灵法术。”可以。3位大儒颔首。李妙贞皱眉道：“通灵法术要布置法阵的张慎摆摆手道：‘你只管施展，剩下的交给我们。’”说话间，他取出一本无字的褐色封皮书籍，缓缓研磨。李妙贞见状，没有废话，从地书碎片里取出阴性材料，布置阵法，施展道门的法术。屋内阴风阵阵，仿佛一下子从仲春步入隆冬。张慎提笔在书籍刷刷刷书写，每次落笔都伴随阵阵清光。聚魂阵没有召唤来魂魄，这是理所应当的，鬼魅不可能在青云山存在。浩然正气之下，一切魑魅魍魉都将灰飞烟灭。张慎适时停笔道：“可以了，刻录了12章，够吗？”“够了，够了。”许七安一边点头，一边感慨：儒家体系真特么是开挂的，就像看书一样，看过的东西就能记下，记下来的东西就能通过笔写在纸上。我顺便给你写了几张儒家法术，后遗症相当可怕，你想必深有体会，不到万不得已不要使用。”张慎沉声道。许七安欣喜地接过书籍，问出了困扰自身许久的疑惑：“学生不明白，几位老师是如何规避反噬的？儒家法术的反噬这么可怕，如果大儒们无法规避这样的反噬，根本无法做持久战。”对于许七安的问题，张慎笑道：“儒家4品叫君子，君子养浩然正气，百邪不侵。百邪不侵，这意思是到了君子境就可以反弹或免疫法术反噬，这会不会太 bug 了？”许七安有些后悔自己走的是武夫体系，君子动口不动手，以嘴炮制敌才是他理想中的画风。李慕白补充道：“如果法术施加在某一方，那么被施加法术的那一方会代替承受反噬效果。”许七安瞳孔一缩，无比庆幸自己没有把理想付诸现实。我的貂蝉在腰上这句话带来的法术反噬，可能是缩阳入凤，也可能是铁丝缠腰，甚至掉爆了。如此一来，二郎在我心里地位直线下降，没有利用价值了。他内心调侃道。告别3位大儒，他带着李妙贞离开云麓书院，沿着台阶往山脚下走去。儒家体系确实神奇，除了言出法随之外，还有百邪不侵的浩然正气，与我们道门金丹类似，还能记录其他体系的法术。李妙贞啧称赞，感慨道：“我能想象当年儒家鼎盛时期是何等强大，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而今才算有所体会，可惜了，确实可惜了。”一个声音从前方传来，是一位不修边幅的老者，穿着陈旧的儒衫，花白头发凌乱，一双眼睛清澈明亮，却又蕴含沧桑。李妙贞一愣，这人开口之前
自己竟没发现他站在那里。学生见过院长。许七安连忙行礼。他就是云麓书院的院长，当世儒家第一人。李妙贞肃然起敬。赵守面带微笑，颔首示意道：你要去北境。云麓书院果然在朝堂安插了2、5载，当初我的戏言一语成谶。许七安嗯了一声。查案子不怕得罪镇北王赵守追问？怕，但想去看看是怎么回事。许七安沉声道。赵守盯着他，无声地看了几秒，抚须而笑。不算辱没你身上的大气运，许七安，你要记住，气运的根本是人这个字，至少你身上的气运是如此。是黎民百姓凝聚了气运，是苍生凝聚了气运。许七安连忙看向李妙贞，发现他脸色如常，审视着院长赵守，仿佛没有听到这一席话。院长屏蔽了他的听觉，心里想着，忽然看见赵守挥了挥袖子，一本书籍飞来，悬停在他面前。这是我年轻时游历天下记录的各大体系法术，如今我已不需要这些。许七安欣喜地接过，没有立刻打开，作揖道：多谢院长。等他直起身时，赵守已经不见。3日后，京城码头，北上的使团抵达码头，登上官船。本次使团人数200，带队的是许七安和杨艳，下属银罗4名，铜罗8名，刑部总捕头1名，捕快12名，督察院派了2名御史，10名护卫，大理寺派了4成1名护卫，随从共12名，以及1支100人禁军队。这是巡抚出行的配置，剩下的人全是楚相龙的人。直到刚才，许七安才知道楚相龙竟然也在使团之中，一同前往北境。衙门里本来春哥、宋霆锋和朱广孝也想北上与他同行，但被拒绝了。此次北行不一定会遭遇大危机，可一旦遇上，那就很危险。他不想3人涉险，毕竟打更人衙门里这3人与他情谊最深厚。码头上，许新年和许二叔代表全家来为许大郎送行，此外还有青山剑客楚元稹、6号恒远、天宗圣女李妙贞。安全回家。许二叔拍了拍侄儿的肩膀，这是他唯一的要求。楚元稹悄然递上一枚符剑，传音道：国师托我赠予你的。国师，我和国师不熟啊，他送我这个作甚？怀着疑惑，许七安接过符剑，传音道：替我谢过国师。恒远双手合十，念诵佛号：许大人一定要平安归来。李妙贞凝视着他，声音清亮：但行好事，莫问前程。暗中传音道：我会先行一步，在北境等你。许七安面带微笑：但行好事，莫问前程，说得真好。传音回复：北境见。他登上船，扬帆而去。许七安站在甲板上眺望，目光掠过人群，看见远处站着熟悉的3人，分别是用后脑勺盯着他的杨千奂，双手做喇叭娇声呼喊的楚采薇，以及默默挥手做告别的钟离。你来干什么？感觉你从码头回司天监的路上遇到的危机可能比我一路北上遭遇的危险还要多。许七安半担忧半感慨。